九州大陆南国幽暗阴森的水牢里，一个身形异常臃肿的少女被悬石铁链绑缚在刑架上，浊水没过少女的肩膀，至于头颈在外。啪啪，带着倒刺的长鞭不断地落在少女身上，每一下都带出血肉。四皇姐，求你别打了，嫣然真的好痛。少女哀求的声音渐渐变得微弱，最终消失。执鞭的少女一脸骄横，嗤笑着：痛？开什么玩笑，也不看看你都胖得没边儿了，有那一身膘挡着会痛。正要再挥鞭，站在他左侧的少年蹙眉道：飞月，南嫣然他好像没气了。不会吧，死了？这丑肥婆如此不经大。他在这水牢中关了5日，每日都被你的火月鞭照顾，再又水米未进，断气了也正常。哼，就这么死了，真是便宜他了。哥，那他的尸体怎么处理？这时他右侧一直未出声的少年淡淡的开口：飞扬，月儿，听说皇宫有一处禁地，我看不如就把他的尸体扔进禁地吧。好，就按子明哥哥你说的办。南飞扬看了苏子明一眼，笑了笑。皇宫最北边的那处禁地，没有一个人活着出来过。传说进入禁地者皆神形俱灭。苏子明这是要让南嫣然不得往生啊，够狠。南飞月迫不及待地唤来水牢外的侍卫，命他们将死去的少女扔去禁地。一想到那丑肥婆连来生都没有，他就浑身舒畅。南嫣然感觉自己正被人抬着移动，不由得一惊，我竟然还活着。他记得自己驾驶着太空飞船去给隔壁星球的病人看病，遇到星际风暴，飞船被风暴乱流吞噬，按理说他应该会被搅碎成灰。浑身剧痛无比，南嫣然连睁开眼睛都困难，抬着他的4个侍卫唏嘘不已。哎，这五公主也是个可怜人呐，竟落得个这般凄惨的下场。谁说不是呢？当初国主多宝贝五公主啊，护得跟眼珠子似的。3皇子和4公主哪敢动他一根汗毛啊？哎，也不知国主到底怎么了，竟突然厌弃了五公主，任她受尽欺凌，也不闻不问。五公主，我们也是奉命行事，身不由己，您可别怪我们啊！要怪就怪3皇子和4公主以及苏世子，是他们害死了你。禁忌到了，我们离入口远点，把尸体扔进去吧。我不敢靠近入口啊。听你的，我们也不敢靠近。南嫣然惊悚地听着几个人的对话，一个猜测在他心里浮现，还不待细想，他就感觉身体被人扔了出去，身体重重地砸在地上。南嫣然闷哼一声，喉间溢出一口血，还未来得及睁开眼睛就晕死过去。由于被大力的抛掷，一枚纯黑色圆形的玉佩自南嫣然的衣领内滑了出来，他口中溢出的血滴落在玉佩上，没有雕刻任何图案的玉佩立刻闪过一道耀眼的金芒，隐约可见其内一名俊美绝伦的男子正缓缓地睁开他那似蕴有万千风华的眼眸。沙沙沙，一根碧绿的藤蔓卷住了南嫣然的身体，将他拖向了浓雾弥漫的禁地深处。到了一口灵气氤氲的灵泉处，藤蔓将南嫣然放进了灵泉里。被那灵泉一泡，南嫣然身体一颤，醒了过来，垂眸一看，与他之前截然不同的身体，让南嫣然暗叹一声。他先前的猜测竟是真的。这时
南嫣然的脑海里涌入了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半晌后，他理清了那股记忆，明白了自己的处境。南嫣然眸光幽深，缓缓笑了。那些事情他会一件一件去解决。将身上又脏又破的衣服除去，在灵泉里泡了半个时辰之后，南嫣然惊奇地发现身上的鞭伤竟然痊愈了，连印子都没有留下。这泉水有点意思。南嫣然眯了眯眼睛，他得给这具身体解毒，若不然他这将近200斤的体重，走段路都累得够呛。原主并不是吃成这么胖，而是中了毒，一夕之间由南国第一美人变成了第一丑女。突然，一道悦耳至极却也冷到骨子里的声音响起：“胖丫头，做个交易吧。”啊！谁在说话？南嫣然警惕地扫视四周，却没看到丝毫人影。不用找了，本君在你身上。男人的声音毫无温度，像亘古不化的雪。南嫣然发现，男人的声音竟然是从他脖子上戴的玉佩里传出来的。他有些不可思议：“你是谁？怎么会在我的玉佩里？”无可奉告。至于为何会在你的玉佩里，本君也很好奇。黑域空间里，风姿绝世的男人看着自己身处的小世界，好看的眉头微微蹙起。南嫣然取下这块从小就戴着的玉佩，仔细端详着，却怎么都看不出特别之处来。他不动声色地问：“你想跟我做什么交易？”“你助本君离开玉佩，本君应允你任意一件事。”尽管看不到对方，南嫣然依然能感觉到这个男人很危险。“你的实力应该很强吧？你都无法离开玉佩，我又怎么能帮到你？”“这玉佩已认你为主，你既是其主，就必定会有办法。”“认主？玉佩成精了？这样吗？那我能进玉佩里的小世界吗？怎么进？”“你是他的主人，想进他的空间，只需动一下意念即可。”“这么简单？”南嫣然当即动念，想一探究竟，却一时忘了自己现在未着寸缕。于是南嫣然就这么赤果着出现在了黑域空间里。四目相对，彼此都愣住了。男人未曾想，这胖丫头居然会以如此形象出现。他面无表情地转过身去，因男人惊世的容貌一瞬恍神后，南嫣然立即反应过来自己此刻的窘态。大型社死现场！她堂堂24世纪星际女王，古一族少主，什么时候落入过这种尴尬的境地？南嫣然抓狂地正欲离开黑域空间，忽然想到出去以后她也是没衣服穿的，脱下的衣服在水牢里泡了5天，别提多脏臭了。看着背过身去的男人，南嫣然犹豫了一下，硬着头皮开口：“那个，你有多余的衣服借我吗？”男人指尖微动，南嫣然身上出现了一套白色长衫，长衫随着她的体型变化极为合身。南嫣然心中微讶，这男人出手如此大方，如果他没猜错的话，这身衣裳不仅能根据他的体型变化，而且还有防御作用。至于是什么级别的防御力，那就不得而知了。啊，多谢，交易我答应了。南嫣然想到离开禁地以后他要做的事儿，不得不说，这个男人出现的挺及时。男人转过身，幽深冷冽的眸光落在南嫣然的身上。“需要本君应允你何事？”眼前这张脸是南嫣然前世今生见过的最好看的脸，用任何言语去形容都显得匮乏，笔锋难以将他1/10的风采描绘出来。尤其是他的那双眼，似是两望冰川，魅惑瑰丽，摄人心魄。南嫣然定了定神：“我父皇被古兰国长公主兰陵妃囚禁，我要你帮我救回我父皇，覆灭古兰国。”就这么简单？他可知道，他破碎的丹田，我也是能修复的。见男人不语，南嫣然微微拧眉：“你办不到。”
本君答应你。男人掌心出现了一枚红色火焰纹玉牌。你拿着这枚玉牌去寻此地浮生楼楼主，将玉牌出示于他，跟他说你要见大长老，他会为你安排。大长老见到这枚玉牌会听你差遣。好。蓝嫣然接过玉牌，玉牌出手温凉，其内似有什么涌动着，底部刻有一个灵字。浮生楼大长老，看来这男人势力不小啊。你叫什么？蓝嫣然有种直觉，助他离开黑域空间应该不是一件容易的事。他们合作的时间估计不短，总不能一直不知道怎么称呼他。玉。话出口，男人也惊了一下，不明白自己为何对这个胖丫头说出了这个已经很久不曾提及过的名字。我知道了。蓝嫣然颔首，就欲闪身离开，男人却唤住了他。胖丫头，现在是九州历多少年？不准叫我胖丫头，叫我蓝嫣然，第1万年。男人眸色微变，他最后有意识的那一天是第9999年，他竟然在这丫头的空间里沉睡了整整1年。巧的是，1年前的那天他就在古兰国。而这丫头与古兰国有仇，难道那天她也在古兰国？男人正欲询问，却发现蓝嫣然的身影已经消失，他便作罢，今后有的是时间问他。出了黑域空间，蓝嫣然抬眼打量着这传说中的境地，阴森恐怖，有凶兽择人而噬，灵魂被神秘力量湮灭，不得往生。蓝嫣然摇了摇头，他怕是进了个假的境地吧？除了雾浓了些，这境地跟普通的森林没什么区别，连个鬼影都没有。他盘腿坐下，轻抚着右手大拇指，以意念唤道：混沌古剑，你还在吗？过了一会儿，右手大拇指微微一热，一道光圈浮现。蓝嫣然呼吸一紧，眼里浮现一抹期待之色。待光圈散去，他的右手大拇指上赫然出现了一枚灰色古朴的戒指。哼，太好了，你还在。蓝嫣然心中一喜，混沌古戒是他古一族世代相传的至宝，他还真担心随着24世纪他的生死，混沌古戒会不知道遗落到哪个犄角旮旯。没想到却是跟着他的灵魂来到了这个异世。心神一动，蓝嫣然进入了混沌古戒内的空间。他摸了摸脖子上的玉佩，现在他有2个随身空间了。至于玉佩除了可以当随身空间使用，还有没有其他作用，以后慢慢发掘就是了。蓝嫣然走到了一排丹药柜前，取下自己需要的丹药。除了研究各种疑难杂症外，他最喜欢的就是炼丹制药。这排丹药柜上摆着的全是他炼制的各种丹药，丹田破碎，身中奇毒，这对蓝嫣然来说压根儿不叫事儿，2颗丹药就能解决。他服下归元丹和去毒丹，盘腿打坐。修复丹田和去除毒素的过程是极为痛苦的。蓝嫣然的额头浮现细密的汗珠，身体微微痉挛着。一夜过去，密长的雨节轻产，蓝嫣然缓缓睁开眼睛，漂亮至极的桃花眸剔透璀璨如星辰。她起身，身体那股笨重的感觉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轻盈惬意。臃肿不复，四肢纤长，腰弱束素，那总是隐隐作痛的丹田也已经修复如初，被一股温和舒缓的力量包围着。蓝嫣然的去毒丹药效太好，不仅去除了毒素，还把这具身体的杂质给弄了出来，使得他现在身上的气味有些一言难尽。他捂着鼻子离开了混沌古界，扑通一声跳进了灵泉。灵泉将他身上的污垢冲刷一尽，看着泉水倒映出的容颜，蓝嫣然眉头微挑，没想到原主竟与我长得一模一样，名字一样就算了，连长相都一样，哼，这也太奇妙了。收敛心神，蓝嫣然不再想有的没的，他靠着灵泉壁
全神贯注地感应天地灵气，按照父皇南文天教他的引气口诀，引灵气入体，重新修炼。是的，重新修炼，而不是开始修炼。原主是天生痴傻，却不是废柴，他只是不懂修炼。但在南文天一遍遍不厌其烦、循循善诱的教导下，原主逐渐掌握了基础修炼法门，竟然展露了绝佳的修炼天赋。在1年前，也就是原主13岁半时，已经有了先天9阶的修为。先天9阶只差1步就能够迈入灵视境，正式成为一名修士。没到灵视境还不能称之为修士，只能说是灵者，所以先天境又叫灵者境。能在15岁前迈入灵视境的少年少女，都是各大势力争抢的天才。原主在痴傻的情况下，竟然离灵视境只有1线之隔。说他是个智力正常的人，又该是怎样的妖孽呀？原主之所以不幸，源头便是那古兰国长公主兰陵妃。南国作为古兰国的附属国，国主南文天每年都要去古兰国朝拜，因为不放心痴傻的妖女，所以每回都会带上原主。兰陵妃常年在外，不怎么待在古兰国，偏偏在1年前，几个附属国国主去古兰国朝拜时，回了古兰国。朝拜宴上，兰陵妃看上了南文天，她将人请到公主府，让南文天抛下南国，另立新君，余生留在公主府伺候她。南文天自然不从，严词拒绝。从未被人拒绝过的兰陵妃大怒，强行扣下了南文天，再让心腹易容成南文天的样子，蒙混世人。而深受南文天宠爱的原主必然难逃一劫，丹田被捣碎，中毒变得丑胖，几乎是奄奄一息的随着假南文天回到了南国。至于兰陵妃为何没有杀了原主，很简单，死才是解脱，又废又傻的活着才最痛苦。假货回到了南国之后，3天2头不上朝，只顾寻欢作乐，荒淫无度，搞得朝中上下一片怨声载道。不明白清正贤明的国主为何跟变了一个人一样。没了南文天的庇护，又傻又成了废物的原主自然落到了食物链的最底端，人人都能踩上一脚。以燕贵妃所出的3皇子南飞扬和4公主南飞月为甚，兄妹俩从小就对南文天宠爱原主胜于他们而记恨不已。南文天突然厌弃了原主，这无疑让他们大喜过望，多年来的怨气尽皆发泄在原主身上，包括以前对原主嘘寒问暖、关怀备至的定远侯世子苏子明，在原主境遇大变之后，也不再伪装自己。苏子明早就已经与南飞月勾搭成奸，却还故意诱使懵懂的原主对他心生好感，给予他信任，为的不过是原主体内的一生珠。国主不再庇护原主，这对苏子明来说无疑是下手的好时机，不用再陪这个傻子演戏，筹谋着等傻子嫁进苏家以后再动手。原主不知道益生珠是什么，他也不知道苏子明是怎么知道他体内有那东西的，只知道半年前苏子明将他秘密地带到苏家密室，一脸嫉妒地说他一个傻子凭什么运气这么好，之前之所以有先9天阶的实力，绝对离不开益生珠的帮助。苏子明将原主绑在刑架上，其父定远侯苏远划开他的肚子，取出了一个鸽子蛋大小的绿色珠子，为免让人看出异样，追查原主为何会被人剖腹，继而打探到益生珠的存在。苏家人让医师处理了他的伤口，原主也就顽强地活了下来。不过仅过了半年，原主最终还是于水牢被这几个禽兽断送了性命。禁地的灵气极为浓郁，有以南嫣然所在的灵泉为盛。随着引气入体口诀的召唤，灵气蜂涌而至，呼啸着往南嫣然的体内钻，再被他牵引着游走奇经八脉，然后汇入丹田，由丹田中的灵气储存室炼化为灵力，再输送到灵气储存室。从朝阳初升到星子密布，再到天光大亮，南天冉修炼了1天1夜。幸而他修炼前吃了饱腹丹，
不然肚子怕是早就要抗议了。直到感觉身体不能再承受灵气了，已经到现阶段所能承受的极限了，南嫣然才放任自己突破。身下一道光圈亮起，紧接着那些光尽数没入南嫣然的眉心。她缓缓地睁开眼睛，唇角微勾，一阶灵视境。她现在已经是一名修士了。南嫣然也有些意外，竟然直接跳过了先天境，迈入了灵视境。她以为最好的结果就是突破到先天9阶，回到这具身体丹田被毁前的修为。现在的结果，南嫣然自然欢喜。对于急需变强的他来说，修为越高越好。黑域空间里，玉分出了一缕神识，想看看胖丫头在做什么，却发现胖丫头已经变成了瘦丫头，并且已经成为了修士。这让玉对南嫣然的信心多了一点。这丫头还是有几分能耐的，或许能完成我们之间的交易。南嫣然从灵泉中起身，用灵力烘干衣服。第一次使用灵力，感觉有点新奇。看着眼前这口灵泉，还有这境地，南嫣然有些不舍。这里灵气如此浓郁，实在太适合修炼了，但她必须离开这里了。南嫣然刚迈出2步，一道欢快的童声响起：“仙女姐姐，你这么舍不得我的话，就把我带走啊！”什么？南嫣然嘴角抽了抽，是这口灵泉在说话。这年头泉水都成精了吗？仙女姐姐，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天灵泉，得天独厚的灵泉，你带上我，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啊？可是我要怎么带上你？哎呀，笨！仙女姐姐，你脖子上的玉佩可是能装万物的顶级神器啊！别说是装下我了，就算是把整个禁地都装进去，也不在话下。南嫣然摸索着玉佩，这小东西竟然是顶级神器。别说是南国这样的小国，就算是大陆那些顶级势力，多数都没有神器吧。等救回了父皇，他得问问他，这玉佩是怎么来的。仙女姐姐，你只需默念，你想让玉佩装下什么，它就会帮你装下啦。好，我试试。南嫣然刚想默念，忽然意识到玉佩里还有一个外来客，眉头微微蹙起。空间器物并不稀奇，虽然价格不菲，但却是有钱就能够买到的东西。只是它的黑域空间奇就奇在，不仅能装死物，还能装活物，这已经够骇人听闻了。现在天灵泉却告诉他，黑域空间还能够装下境地这一方小世界，这意味着什么？不言而喻。这片大陆幅员辽阔，各种遗迹古迹不要太多，黑域空间竟然能够容纳境地，自然也装得下他们。这样的宝贝若是传出去，南嫣然敢肯定，他绝对会遭到各路强者追杀。将境地移入黑域空间，势必瞒不过里头那个男人。南嫣然担心的是，玉知道他身怀如此巨宝，会不会在脱困之后第一时间杀人夺宝？天灵泉可不知道南嫣然在纠结什么。仙女姐姐，怎么了？没什么。南嫣然抿了抿唇，眼神一狠，还是不纠结了。这方境地他要定了，等把玉从黑域空间弄出来，再来收下这方境地，还不知道要到什么时候呢。既然黑域空间能够困住玉1次，困2次也未必不可能。如果到时玉敢打玉佩的主意，他不介意把他再困进黑域空间，然后想办法除掉他。南嫣然正要指挥黑域空间装下境地，突然一阵沙沙声响起，伴随着呜哇呜哇的仿似婴儿的叫声，声音越来越近。眨眼间，南嫣然就看到一根碧绿的藤蔓卷着一个毛茸茸的白色球状物体，正朝他冲过来。在距离南嫣然4、5米时，藤蔓将白色毛球抛向了南嫣然。南嫣然不知道那朝自己飞过来的是什么东西，下意识一掌拍出，
白色毛球被拍得又是一阵尖叫，在空中翻了几个跟头，然后稳稳地落在一根树枝上。他睁着乌溜溜的圆眼睛看着南嫣然。哎呀，好气呀！这个人类竟然敢嫌弃我。不过他长得也太美了吧，如果他当我的主人的话，也不是不可以。南嫣然也好奇地看着白色毛球，跟篮球一样大，全身毛发洁白，没有鼻子嘴巴耳朵，只有一双又大又圆黑葡萄似的眼睛。啊，这是什么？仙女姐姐，小团子是幻兽哦，千金魔藤刚才是要把它送给你当灵宠了。小团子，快下来，让仙女姐姐好好看看你。千金魔藤甩了甩长身，蠢蠢欲动，似是白团子不下来，他就要去抽他。幻兽，南文天陪原主看过万兽集，南嫣然在脑海里搜罗了一遍，没找到关于幻兽的记载。听名字，这个白团子莫不是会幻术什么的？仙女姐姐，幻兽极其罕有，万年才出一只。九州大陆有历史记载以来，总共也只有1万年历史，没人知道幻兽的存在，再正常不过了。总之，幻兽非常非常厉害。仙女姐姐，你别看小团子长得萌萌哒，它绝对会对你很有用的。你快把它契约了吧，我保证你不会后悔的。可是他好像不太愿意耶。南嫣然话还没有说完，白团子就飞到了他的面前，大眼睛不停地眨呀眨，看上去很着急。我太小了，还不会说话，只能像人类婴儿一样发出呜呜哇哇的声音。南嫣然伸手戳了戳白团子，毛好软，手感真不错。你想说你愿意跟我契约？白团子眨了眨眼，又蹭了蹭南嫣然的脸。仙女姐姐，小团子他愿意。天灵泉尽职尽责地当翻译，白团子飞快地弄出了自己的一滴血，悬浮在南嫣然的面前。既然小东西如此主动，南嫣然也确实有些中意他，便不磨蹭，划破手指，一滴血流出来。他念出了主宠平等契约的口诀以后，一道光阵将他和白团子笼罩其中，2滴血在光阵中相融，最后一分为2，随着光阵没入了他和白团子的眉心。契约成。契约后，即便白团子不会说话也没有关系，南嫣然可以和他用意念交流。主人，白团子看上去无比软萌，南嫣然抱着他撸毛。以后我就跟天灵泉一样，叫你小团子。主人，你想叫什么就叫什么。乖，你是想待在灵兽空间，还是待在这里跟天灵泉还有那个绿藤一起玩？南嫣然指了指自己脖子上的黑玉。主人，我要把这个地方移到空间里去了。主人，我也去空间里。好。话落，南嫣然便让黑玉空间装下了这片净地。一阵天旋地转以后，净地里的一切，包括南嫣然，都出现在了黑玉空间里。南嫣然立刻看向正在打坐的玉，以为会看到他震惊的神情。不过玉只抬眼往他和净地这边看了一眼，又垂下眼，像是对他搞出的动静毫不关心。南嫣然眨了眨眼，他看得出男人是真的不感兴趣，而不是强装不在意。啊，这厮也太淡定了，换个人他是要疯了。这个玉到底什么来头啊？你们乖乖的，我出去办事了。对小团子他们交代了一声，南嫣然出了黑玉空间。原来的净地已不复存在，他的脚下是一片空旷的土地。好在净地周围几里都不会有人靠近，没人发现这里的变化。南嫣然蒙上面纱离开皇宫，向路人询问了福生楼的地址后，他直奔目的地。到了福生楼门口，南嫣然迈步往里走，里面恰好有个人出来，两人撞上。走路不长眼吗？连本公主也敢冲撞，找死是吧？尖锐的话音一落，
对面那个人扬手扇向南嫣然，南嫣然一把抓住挥向自己的手，看向手的主人，面纱下的红唇缓缓地绽放了一抹邪恶的笑。还真是冤家路窄，竟然在这里碰到了南飞月，还有他旁边的苏子明。南飞月没想到自己的手会被对方抓住，而他却挣脱不了，对方的手就像铁钳似的牢牢地钳制住他的手。贱人，放开！南嫣然松开了南飞月的手，那只手软软的垂下，他则掏出手帕，慢条斯理地擦拭着碰过南飞月的那只手，仿佛沾染了令人难以忍受的脏东西。一切都发生得太快，苏子明仍有些没反应过来。他看着南飞月那呈诡异形状扭曲的手腕，眼里渐渐漫上了一层冷意。这位姑娘，你未免太过狠毒。狠毒？哼！南嫣然目露嘲讽，苏子明是不是忘了他和南飞月对原主所做的事了？论狠毒，他远不及这对狗男女。扭断南飞月的手腕，只是先讨点利息，后面有的是大餐等着他们。让开，好狗不挡道！苏子明觉得眼前这蒙面女子给他一种熟悉之感，尤其是露在外面的那双屹立灼人的桃花眸，好像在哪里见过。还不等他细细思量，便听到南嫣然的呵斥，面色顿时黑如锅底。子明哥哥，杀了他！我要这贱人的命！南飞月死死地瞪着南嫣然，他还从未吃过这么大的亏，他要这贱人死无葬身之地。苏子明目光冰冷地看着南嫣然，他看不出他的修为境界，不知道是因为他的修为在他之上呢，还是他身上有掩盖修为的法宝。无论是哪种情况，这女子今天必须死。苏子明刚要招呼随行的护卫拿下南嫣然，福生楼里的管事走了过来。还请几位移步去别处解决恩怨，将我福生楼门口让出来。言下之意，他们挡着福生楼的生意了。福生楼经营丹药、灵药、灵器、功法、武器等生意，有专门的拍卖场，拍卖天材地宝，门楼遍布大陆各地，那些东西都是修炼者必不可少的，可见福生楼幕后之主财力惊人。而无人敢在福生楼滋事，也可看出幕后之主不仅有才，还有势，不然如何镇得住那些眼馋福生楼里宝贝的魑魅魍魉呢？苏子明和南飞月自然也不敢得罪福生楼。我们这就走。两人理所当然的以为南嫣然也会走，他不可能不听管事的话。谁知南嫣然连眼角余光都没有施舍给他们，直接抬步进了福生楼。管事自然不会驱赶客人，并没有阻拦。南飞月肺都要气炸了。这贱人定是知道福生楼内不许闹事，才躲了进去，怕我们找他算账。苏子明拉着他将门口让出来。躲得了一时，躲不了一世，他总有出来的时候。就让护卫在这附近守着。月儿，你的手需要治疗，我们先去找医师。子明哥哥，你真好。福生楼，南嫣然取出预给他的玉牌，递给管事，带我见你们的楼主。管事惊愕地看着眼前的玉牌，面上的淡然之色尽数消失，心潮起伏。待心绪稍稍平复以后，他恭敬地做了一个请的手势。姑娘，请跟我来。南嫣然跟着管事上楼，看到这一幕的人纷纷愕然，好奇于那蒙面女子是谁，竟能让管事如此礼待。及至4楼，管事在最靠里的房间门口停下，抬手敲门。楼主，是我，有位姑娘找你，她持有火焰文玉牌。进来吧。管事推开门，却没有自己先进去，而是对南嫣然道：姑娘，您请。南嫣然看了他一眼，抬步入内。管事将门关上，并没有进去。南嫣然笑了笑，
这浮生楼的人倒是极守规矩，可见其主御下极严。他抬眼看向桌案后的楼主，约摸30左右，面容古板，看上去不苟言笑。楼主冷风也在打量眼前的蒙面女子。姑娘找在下何事？南嫣然将玉牌放在冷风面前的桌案上，传话给大长老，让他尽快来见我。冷风紧紧地盯着面前的玉牌，豁然起身。玉牌当然是有级别的，眼前这枚竟然是最高级别的红色，只有那位才持有。别说是把大长老找来了，这枚玉牌可以号令他做任何事。冷风震惊地看着南嫣然，这女子跟那位是什么关系？姑娘放心，您的要求在下会照办。除此之外，您还有什么需要的吗？暂时没有。之所以说暂时，是因为他心里有了跟浮生楼合作的念头，不过现在没时间，得等他料理完那些渣渣再来忙那事儿。那您请在此稍后，在下这就去联系大长老。好。冷风匆匆离开。1刻钟后，冷风折返带来消息。姑娘，大长老最迟明天傍晚抵达此地，您可以在浮生楼等大长老，在下为您安排了上等雅间，饮食起居一律不用您操心。如此便麻烦楼主了。姑娘客气了，不麻烦。您请移步，随在下去5楼，看看喜欢哪间雅间。冷风领着南嫣然上到5楼。浮生楼一共5楼，1到3楼售卖物品，4楼是楼主和管事日常处理楼内事务、小憩以及招待贵客之用。5楼的雅间则仅供贵人住宿休息。贵人自然是指浮生楼幕后之主、大长老等，以及南嫣然这种特殊来客。以浮生楼奢华却不失格调的装潢，雅间再怎样也不会差到哪里去。南嫣然随便挑了一间，冷风召来了2个婢女伺候南嫣然。那在下便不打扰姑娘了，您有事尽管吩咐他们。吩咐婢女上了壶茶，南嫣然便让他们退了下去。他本来打算进黑域空间修炼，度过等大长老来这里的1天多时间。不过在望见靠墙的那一排书架之后，遂改了主意。由于原主天生痴傻，所知有限，因而接收了原主记忆的南嫣然对这个意识也知之甚少。他想他需要快速了解一下这个以实力为尊的大陆，尽快的融入进去，以全新的身份活出不输于24世纪星际时代的自己的精彩。走到书架前，南嫣然目光快速扫过那一排排的书，抬手选了几本。九州通史、灵药大全、植物集都是巨厚的大部头。第一本书让南嫣然了解现在身处的这片大陆，它的历史变迁、地域划分、文化习俗等。第二本书让南嫣然认识这个世界的灵药，他要炼丹制药，肯定不能对这里的灵药不熟悉。第三本书让南嫣然熟悉这个世界的植物，排除了普通植物，主要是看哪些植物有毒、有无攻击性等。明天那位大长老来到之前，我刚好能消化完这3本书。至于还有没有其他遗漏的点，便留待以后补充了。坐在靠窗的桌子边，南嫣然眉眼认真专注地看着手中的书。如果有人看到他翻页的速度，怕是惊得下巴都要掉下来，太快了，让人不禁怀疑南嫣然这到底是在看书还是纯粹在翻书。南嫣然当然是在看书，得益于他过目不忘的本领，那些看过的内容已经烙印在他的脑海里了。除了吃饭和如厕，南嫣然的眼睛就没有从书上离开过。一直到翌日午时，那3本大部头被他全部看完和记住。南嫣然发现很多灵药和植物24世纪的星际也有，只是名字不同而已，倒是让他在这陌生的意识有了些难得的熟悉感。用了午膳以后，南嫣然打坐修炼。他才刚迈入1阶灵视境，短时间内应该不会再晋级。1个时辰后，伴随着敲门声响起的还有一道隐含急迫的声音。
姑娘，我是你要找的大长老。人终于到了。南嫣然睁开眼睛，起身去开门。他不动声色地打量着眼前的灰袍男子，他看上去40岁左右，面容普通。尽管他没有散发出一丝气势来，可光是站在那儿就给人无形的压力。当然了，在修行者的世界，光凭视觉是不能断定一个人的年龄的，因为修为越高的人寿命越长，衰老的速度越慢。有些看上去芳华正好的人，谁知道活了多少岁啊！恭候多时，大长老请。南嫣然侧开身，让人进屋。冷风识趣的没有进来，这两人显然是有事要谈，不是他该知道的。一坐下，大长老就迫不及待地开口：姑娘，你为何会有那玉牌？给你玉牌的人现在在何处？天知道他收到冷风消息时，心都要从嗓子眼跳出来了。少主已经失踪整整1年了，就像是人间蒸发了一样，找不到他存在的痕迹，他急得头都要秃了。好容易收到跟少主有关的线索，大长老简直激动死了。南嫣然取下面纱，毕竟跟大长老要共事一段时间，总不能一直不以真面目示人。敢问大长老，你跟玉是什么关系？他现在在哪儿？不方便告诉你。总之他是平安的，你可以放心。我与他达成合作，我帮他一个忙，他帮我做一件事儿，所以他给了我玉牌，让我找到你，助我办成我想做的事儿。大长老一震，少主竟然连他的本名都告诉了这位姑娘，看来这姑娘在少主的心里不一般呐。大长老仔细地打量南嫣然，看根骨才14岁半，容色就已经如此惊人，再过2年又该是怎样的风华绝代。这丫头是第一个在容貌上能与他家少主相媲美的女子，再看修为，1阶灵视境，在她这个年纪相当不错了，可以说天赋绝佳。大长老目露满意之色，未来女主人嘛，少主喜欢就行。他举双手双脚支持。南嫣然的心里有点发毛，不明白大长老看着他的表情为什么这么怪。原来如此，我是他的下属，我名月石，姑娘可以叫我月长老。你有什么需要我做的，尽管吩咐便是。既然少主平安，大长老就放心了。这位姑娘很可能是他的未来女主人，他可得好生表现。南嫣然懒得探究这位岳长老的态度为何如此恭敬，直言道：岳长老，我是云州南国五公主南嫣然。他将南国与古兰国的恩怨说出，末了平静地看向岳长老：我要你助我覆灭古兰国。闻言，岳石既气愤又震惊，气愤古兰国的无耻，震惊南嫣然的变态。就算这丫头1年前出世修为尽废，然后立马就好了，重新修炼，可也才短短1年呐，竟然就迈入了灵视境，更别说丹田破碎岂是立马就能治好的。这丫头重新修炼的时间1年都没有，变态程度越是平生所见，可以跟他家少主一较高下了。不过少主答应人姑娘的事儿，就是他月食的事儿。让姑娘放心，我定会竭尽全力助你达成所愿。一个古兰国而已，对付他，对我们崇灵宫来说不在话下。好，我这就通知我的人，以最快速度赶往南国。岳师取出传讯石，联系他的直系下属，让对方带一队人马速速来南国浮生楼听候差遣。南嫣然不动声色地看着岳长老手上的白色方形小石头，这玩意儿是跟手机一样，可以1对多通讯，还是只能1对1联系呢？改天我也搞几个玩玩。岳长老，现在就随我去皇宫吧，你在暗处跟着我，你的下属们到这里以后，你再通知他们悄悄潜入皇宫。不知为何，南嫣然有些不安，好像有什么不好的事情要发生，因此他等不及岳师的手下到了再回宫。
月氏自然没有异议，一路暗中保护着南嫣然，随他入了宫。南嫣然是抄小道进宫的，没有引起任何人的注意。这条小道只有他和父皇知道。一进宫，南嫣然就直奔自己的寝殿，一个又破又烂，供犯错的嫔妃居住的冷宫。她原来的公主殿早就已经被南妃月霸占了，她则被赶到了偏僻的冷宫住。南妃月的公主殿也不差，可由于南文天对南嫣然的偏宠，他就是觉得南嫣然的东西都是好的，他都要抢过来。冷宫，一具棺材正停放在外殿里，棺材前一个宫女装扮的小丫头嗓子都快哭哑了。公主，我不相信你会误入禁地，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是不是三皇子和四公主害了你？都是清河不好，没有时时刻刻守着你，才会把公主你弄丢了。清河满脸泪水，眼睛又红又肿，表情自责愧疚，还有一丝怀疑和恨意。3天前，三皇子和四公主向国主禀报，五公主误入了禁地。禁地那是什么地方？凡是进去的，不论人或兽，都没有一个活着出来的，那是真正的绝命之地啊！五公主进了那种地方，焉有命在？可是，禁地在皇宫的最北边，而冷宫在最南边，如此遥远的距离，五公主又痴又傻，是如何走过去的？而且以五公主将近200斤的体型，走小小一段路都费劲，怎么可能去到那么远的境地？想也知道，五公主出事绝对跟三皇子和四公主脱不了干系。这两人好狠呐！不会有人敢进去禁地找人，因为那不是找人，而是找死。况且国主也不会派人入禁地找五公主，他对五公主早就没了父女情分。国主甚至连个像样一点的葬礼也没有给五公主办，只是命人送来一具棺材，在棺材里放几身五公主的衣服，全当是衣冠冢。停灵3日，3日后便葬入皇家陵园。而今天正是第3天，清河不舍地抚摸着棺材，很快他的公主就要彻底离他而去了。他不明白国主为什么像变了一个人一样，以前的国主对公主疼到了骨子里，现在的国主凉薄如斯，不仅不是一个好父亲，还不是一个好君王，整日寻欢作乐，不关心民生民意。这时殿门砰的一声被人暴力踹开，南飞扬和南飞月走了进来，后面跟着几个侍卫。清河身子瑟缩了一下，迟疑地问：三皇子，四公主，你们这是？南飞月抬了抬下巴，从鼻孔里哼道：哼，贱婢，问的什么废话？我们当然是来送你主子最后一程。他的右手手腕缠着厚厚的白布，即便用了上好的灵药，可要彻底恢复，少说也要半个月。对造成自己受伤的罪魁祸首，南飞月可谓是恨得牙痒痒。可惜那贱人一直龟缩在浮生楼，叫他不好下手。而浮生楼除了正门，自然还有别的出入通道，因此那些蹲守南嫣然的人不知道他已经离开了浮生楼。清河目露不解，送他家公主最后一程，是他理解的那样吗？他们要亲自送公主去皇陵下葬，可是三皇子和四公主怎么可能会这么好心？他们可是最恨五公主的人呢。看着清河眼里的怀疑之色，南飞扬目光微凉，好整以暇地问：清河，我问你，你觉得我那五妹她有资格葬入皇陵吗？三皇子这是什么意思？五公主身为皇室血脉，自然有资格葬入皇陵。哼，你这贱婢真是大言不惭。正常的皇室血脉当然有资格，但像南嫣然那种给皇室蒙羞的痴傻丑陋废物，不配葬入皇陵，别玷污了先祖们的宝地。
四妹说的有理，所以我们过来是来把五妹的棺木抬去乱葬岗的。只有乱葬岗那种地儿，才与五妹相配。你们……清河气得浑身发抖，死死地瞪着这对兄妹，只恨自己没有撕了他们的能力。他张开双臂挡在棺木前。三皇子、四公主，你们不能这么做，国主可是说了，把五公主葬入皇陵。国主现在再不待见五公主，可表面功夫还是会做一下的。反了天了！贱婢，你以为你能阻拦得了我们吗？南飞月眸光狠厉，左手取下缠在腰间的火月鞭，狠狠地甩向清河。死丫头，跟你的废物主子一起死在本公主的鞭下吧！鞭上有刀刺，不用时收起，用时长出来。清河被打到的地方皮开肉绽，倒在地上痛得快晕过去。南飞月看着就心中畅快，若不是左手力道不如右手，这贱婢已经晕过去了。他正要再挥鞭，被南飞扬抬手阻止。哥，你干什么？难不成怜香惜玉了？胡说什么？你哥我有这么不挑吗？我只是突然想到，父皇身边的刘公公好像对这丫头有几分意思，不如就把她送给刘公公对食好了，也是美事一桩呢。刘公公是父皇跟前的红人，送个人情给他，总归是没有坏处。想到刘公公那些恐怖的癖好，南飞月唇角勾起了不怀好意的笑。还是哥你人好，为这贱婢找了个那么好的去处。地上的清河浑身血液都好似被冻结了，牙关颤抖，落到刘公公手里，下场简直生不如死。南飞月兴奋地指挥着带来的侍卫：“还愣着干嘛？你们两个把这贱婢送去刘公公的住处，其他人把棺材抬去乱葬岗。”是。清河绝望地闭了闭眼，若要落在刘公公手里，他宁可死。不好，他要咬舌自尽。想死？没那么容易。南飞月迅速掐住清河的下巴，正要使力卸了他，突然一柄闪烁着森冷寒光的匕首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射入了他的手腕。与此同时，一道清冷却不掩担忧的女声传来：“清河，别做傻事！”清河一怔，这声音……疼痛使得南飞月被迫松开了钳制清河的手，他怒目圆睁：“啊！我的手！是谁？到底是谁？竟敢伤本公主！”他愤怒的几乎无法自抑。昨天右手出事，今天左手出事，怎么会这样？店门口响起了脚步声，南飞扬和几名侍卫顿时严阵以待。他们只看到了一道白色身影，下一刻就见那白色身影如风一般的越过他们，去到了清河面前。南嫣然一眼就看出来，清河身上的伤是南飞月的火月鞭造成的，眸色暗了暗，看着眼前仙子般的人儿，清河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公主！南飞月看到南嫣然的容颜，顾不得找他算账，吓得躲到了南飞扬的身后。哥，你看他，南嫣然她变成鬼回来找我们了。已经死了的人，却恢复了昔日的容颜和身段，出现在他们面前，不是鬼是什么？南飞扬面色惊疑不定，突然冷笑一声：“哼，管你是人是鬼，做人是斗不过我们兄妹，做鬼照样也不能。”话落，他运起灵力，持剑刺向了南嫣然。然而剑尖在距离南嫣然心口不足1尺时，再也无法向前。
2根纤细的手指牢牢地夹住了剑尖，无论南飞扬如何使力，都无法撼动。南飞扬震惊不已，额头冒出冷汗，但让他震惊的还在后头。只见南嫣然唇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意，下一瞬，他的剑寸寸断裂。南飞扬握着剩下的剑柄，踉跄着后退了几步，整个人宛如石化了。我的剑是黄阶灵气啊！南嫣然她一个废物怎么会？难道变成鬼之后，南嫣然不仅恢复了容貌身段，实力也恢复了？南嫣然却懒得管他在想什么，劈手夺过了南飞月的火血鞭，鞭影如织，狠狠地落在这对兄妹的身上。兄妹俩惨叫着运起灵力抵挡，被南嫣然轻松抹去。他的声音又冷又狠，无论我是人是鬼，你们2个今后注定被我踩在脚下。南飞月痛得在地上打滚，却怎么也躲不开那密集的鞭影。原来他的火月鞭打在身上这么疼吗？南飞扬边躲边看着那几个惊呆了的侍卫怒吼：你们是死了吗？还不快把这贱人给本皇子拿下！侍卫们齐齐咽了咽口水。3皇子先天5阶，4公主先天4阶，被料理得这么惨，他们几个的修为也没有比这2位主好到哪里去啊。即便心里害怕，但南飞扬的命令侍卫们不敢不从，他们咬着牙持剑冲向了南嫣然。几根银针从南嫣然的手中射出，侍卫们顿时软软的倒了下去。南飞扬，你好像还没有搞清楚状况，凭这几个乌合之众拿下我，痴人说梦！哼！南嫣然嗤笑一声，挥鞭的速度更快，力道更狠。别打了，求你了，五妹，我们是你的哥哥姐姐呀！你不是鬼是不是？南嫣然，你居然没死！你这么对我们兄妹，就不怕父皇和我们母妃知道了，饶不了你！兄妹俩的惨叫声不绝于耳，贱货夹杂着求饶和威胁。南嫣然半点不为所动，直到兄妹俩彻底晕死过去，方才扔了火月鞭。就算那位父皇以及这对兄妹的生母燕贵妃不找他麻烦，他也会去找他们的。有其母必有其子，与这对兄妹一样，这1年里燕贵妃可没有少折腾折磨原主。烈日炎炎下，让原主去给他请安，他则故意晾着原主几个时辰，导致原主中暑，这都算是轻的了。南嫣然的虐渣名单中是绝对不会漏掉这位燕贵妃的。这场面让一旁的清河目瞪口呆。公主她好像不傻了，说话口齿清晰，充满着自信，不像以前说话有些囫囵，软糯糯的，没什么气势，而且实力看上去也比还没失去修为那会儿更强了。这冷宫终年不见日光，幽冷凄清，可这一刻应那倾城少女在此，清河只觉得满堂生辉，华彩熠熠。南嫣然趁着转身之际，从混沌古戒中取出了一瓶疗伤药粉，再去到清河跟前，将药粉撒在他的伤口处，伤口迅速愈合结痂。看着一动不动，只愣愣地盯着自己的清河，南嫣然叹了口气：唉，傻了。公主，你还活着，彼此不是在做梦吧？清河扑进南嫣然的怀里，感受到南嫣然的体温和心跳，彻底放下心来。真的不是梦，公主，你真的没死，还恢复了以前的模样，实力也回来了。太好了！南嫣然莞尔，这丫头从小在原主身边伺候，可以说是除了南文天外第2个全心全意对原主好的人了。来，清河，我们走。公主，去哪儿啊？还有，就这么把他们扔在这儿，真的没事吗？烟雨殿，至于他们，不必担心。
烟雨殿，那不是公主您的？清河的声音小了下去，面上出现一抹悲愤。南嫣然点了一下他的额头，别气，你家公主我现在就去夺回属于我的寝殿。他的语气透着令人信服的力量。清河的担心和悲愤消失，点点头。对了，公主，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三皇子和四公主说您误入了禁地。误入禁地？哼！南嫣然眸内闪过一丝冷意，不过他也不可能把原主已死，自己是位穿越人士的事儿说出来。在浮生楼时，南嫣然就已经想好了说辞。我确实进了禁地，不过不是误入，而是被南飞扬兄妹以及苏子明虐打了一通之后扔进禁地的。他们以为我被打死了，其实我只是一时岔了气，出现了假死状况。禁地有一位大能，他救了我，为我解毒和修复丹田损伤，我这才恢复了原来的模样，实力也更进一步。那位大能已经收我为徒，所以清河，收拾那些渣渣，咱们不需要有所顾虑。清河听得惊心动魄，既痛恨南飞扬兄妹的狠毒，又为自家公主因祸得福而感到高兴。Looking for you。 烟雨殿，看到南嫣然主仆走进来，正在各做各事的宫女们神色不一。宫女们里有多年的老人，是认得南嫣然以前的容颜的，也有新来的，对自认为闯进来的不速之客呵斥道：大胆！你们是什么人？这里是四公主的寝殿，岂容你们擅闯？还不快滚出去！南嫣然挑眉，还真是有什么样的主子，就有什么样的下人。小小宫女嘴脸竟也与那嚣张跋扈的南飞月一般无二。清河眼一瞪，上去就啪啪甩了那个开口的宫女2耳光。放肆！谁给你的胆子，对着五公主大呼小叫？那宫女懵了，那位美若天仙的女子，是臃肿肥硕、貌丑无颜的五公主，她的耳朵该不会是出问题了吧？而且五公主不是死了吗？南嫣然目光扫视了一圈，口气不容置疑：给你们1炷香的时间，立即拾掇好南飞月的东西，带着他们滚出本公主的烟雨殿。记住了，属于南飞月的东西一件也不许落下，而烟雨殿原来就有的东西，你们若想变成没有手的残废的话，尽管拿走好了。他面上带笑，出口的话却让众宫女齐齐打了个哆嗦。哟，我当是谁呢？竟敢在这烟雨殿放肆！原来是你这个贱蹄子呀！尖酸刻薄的话音一落，内殿里走出来一名中年女子。李嬷嬷！一众被南嫣然的气势所震慑住的宫女，顿时像是找到了主心骨。李嬷嬷是不信鬼神之说的，所以并不觉得南嫣然是鬼。虽然不知道南嫣然为何没死，还恢复了以前的模样，但害怕那是不存在的。不过是个失了圣宠、空有公主头衔，实则名存实亡、被他家四公主踩在脚下的废物罢了。看着这鼻孔朝天的李嬷嬷，南嫣然歪头一笑：李嬷嬷是吗？既然你主子没教你规矩，让你胆敢以下犯上，那本公主不介意教教你。就凭你这个废……李嬷嬷话到一半，就看到南嫣然以灵力凝结出一块小木板，未出口的话彻底堵在了喉咙里。这废物身上怎么会有灵力？去吧。南嫣然操控着小木板飞向李嬷嬷，然后掌嘴。于是接下来啪啪啪的掌嘴声不绝于耳。李嬷嬷痛呼着满殿跑，却怎么也躲不开那犹如复古之躯的木板。她捂着嘴唇，木板就痛击她的额头；她又捂额头，木板就痛拍她的左脸；她捂左脸，右脸又无法幸免。宫婢们几乎是天赋差劲，出身穷苦人家，实力遍布在先天1到3阶，但凡资质稍微能看一点，谁会进宫伺候人呢？所以殿内的一众宫女和李嬷嬷对于南嫣然的惩戒是毫无办法。
面对追着自己打的木板，李嬷嬷简直是要崩溃了，最后不得不跪地求饶。哎呀，我错了，吴公主，婢子是真的知错了。吴公主，婢子再也不敢对您不敬了，您大人有大量，就饶过婢子这一回吧。南嫣然轻飘飘地看向李嬷嬷，那眼神像是在看一个死人。李嬷嬷心头一寒，难道自己今天真的小命休矣？但下一瞬，南嫣然收起了灵力，木板消失。她似笑非笑道：很好，希望你是真的懂规矩了，若不然下次拍在你身上的可就不是小小的木板了。是，婢子谨遵吴公主教诲。李嬷嬷垂下眼，将眼底浓烈的憎恨与怨毒掩去。现在我示弱，且先让你这贱蹄子嚣张一会儿，等四公主和燕贵妃知道了你大闹烟雨殿的事，有你好果子吃。哼，一炷香的时间可不多了，本公主方才的命令你们没忘吧？没忘。宫女们一个机灵，立刻开始收拾南飞月的东西，生怕晚了一步就会步李嬷嬷的后尘。清河满眼崇拜地看着自家公主，公主威武。宫女们火急火燎地赶在一炷香的时间过去前，将南飞月的东西全都收拾好了，麻利地离开了烟雨殿。南嫣然伸了个懒腰，看着自己的烟雨殿再无南飞月的痕迹，目露满意。唉，清河，我去睡会儿，你先自个儿玩。话落，南嫣然进了内殿。清河哭笑不得，他一个人还真不知道玩什么，还是在这外殿守着吧。内殿，南嫣然当然不是要睡觉，他轻唤了一声：岳长老。下一瞬，月石的身影出现在他面前。南姑娘有何吩咐？我死而复生，重伤南飞扬兄妹，夺回烟雨殿，消息很快就会传到燕贵妃和那个假货耳中，相信他们最迟今晚就会找上门来，到时你帮我。凤鸾宫，听名字就知道它是属于皇后的寝宫，然而它的主人却并不是皇后，而是燕贵妃高燕。南文天并未册封过皇后，甚至她的后宫是极其凋零的，在子嗣上，皇子公主加一起也只有5个。对于皇室来说，这个子嗣数量可以说是比较少的。大皇子南叶灵被立为太子，生母德妃在生他的时候难产去世。二公主南雨荣，生母是一位身份低微的宫女，与醉酒的南文天有了一夜露水情缘，怀上了她，被封为玉嫔。玉嫔在南雨荣8岁那年突然生了一场怪病，撒手而去，诞下3皇子南飞扬和4公主南飞月的燕贵妃，整个后宫只有她，可不就是她独大吗？仗着南文天几乎不管后宫的事儿，燕贵妃自行搬进了凤鸾宫，一住就是这么多年。此时李嬷嬷急匆匆地赶到凤鸾宫，她找不到4公主，只能来求燕贵妃。燕贵妃的贴身侍婢荷香震惊地看着鼻青脸肿的李嬷嬷。李嬷嬷，你这是怎么了？一言难尽啊！我要见贵妃娘娘，烦请荷香姑娘去通传一声。荷香面上浮现出犹豫之色，娘娘和国主正在……给她100个胆子，她也不敢在这种时候去打扰啊。见荷香犹豫，李嬷嬷急了，正要催促，突然内殿传来一道娇媚入骨的声音。李嬷嬷面皮抽动了2下，知道荷香为何犹豫了，原来国主在呀。这下李嬷嬷再急也不敢催了，要知道现在的国主可不似以前那般人善，他若是敢坏了国主的好事，喜怒无常、暴力狠辣的国主绝对当场让他脑袋和脖子分家。内殿的声音
仍在继续。何香和李嬷嬷你看看我，我看看你，相对无言。内殿，云霄雨歇以后，燕贵妃趴在国主怀里，媚眼如丝，缓缓平复着起伏的心潮。国主勾起燕贵妃的一缕青丝，在指尖缠绕把玩。突然，男人冷不丁开口：燕儿，你觉得我和南文天谁更厉害？这话仿如一记重锤，狠狠地砸在了燕贵妃心间。她本来布满红潮的脸霎时白了几分。国主，您在说什么呀？燕儿怎么听不懂呢？不，你懂。你早就看出来了，我不是真的南文天，不是吗？燕贵妃浑身僵硬，扬起脸，怯怯地看着男人，心乱如麻。是的，她早就看出来了，这个顶着南文天脸的人并不是南文天。在她第一次碰他时，她就知道了，南文天后腰处有一颗米粒大小的红痣，这个男人却没有。而南文天是从古兰国朝拜回来，才跟变了一个人一样，包括南嫣然那个傻子，也是在那会儿出事，成了肥硕丑陋的废物。所以燕贵妃断定，真正的南文天很可能已经死在了古兰国，而这个假冒南文天的男人是古兰国的人。他没有将自己的发现说出来，而是当什么都不知道，并且使出了浑身解数讨好这个男人，以求能够保全自己和一双儿女的地位。不过他的一双儿女毕竟不是这个男人的亲生骨肉，燕贵妃很担心哪天男人一个不高兴就杀了他的儿女，导致他老无所依。所以他在考虑给男人生个孩子，最好是男孩，那样的话这南国以后不就是他孩儿的了吗？到时他就是太后了。可现在这个男人却将事情捅破了，燕贵妃万分惊恐。他到底是怎么知道我发现他不是南文天的？他该不会是要杀了我吧？毕竟只有死人才能守住秘密。男人看着燕贵妃犹如惊弓之鸟的样子，拍了拍她的背。燕儿不必担心，你如此听话懂事，知情识趣，我疼你还来不及，怎么会怪你呢？你既早已知道我不是南文天，却没有捅出去，我就已经明白你的心意了。闻言，燕贵妃紧绷的身子慢慢的放松下来，着实松了口气。国主您尽管放心，此事燕儿一定烂在肚子里，绝不会往外说。就算你不说，我的身份很快也无需隐瞒了。国主这是何意？意思很简单，半年后南国和古兰国签订的为期5年的和平条约期限结束，到那时古兰国将会对南国发动战争。你说那时候我还用得着假扮南文天吗？若非因为南国是古兰国的附属国，两国签订了和平条约，若是违约，将会为大陆所不容。长公主又何须派他来假扮南文天？早就灭了南国了。一个小国国主而已，长公主看上他，那是他的福气，竟然还肯不从，简直找死。原来如此，那燕儿就提前恭贺古兰国旗开得胜了。燕贵妃面上含笑，心头却发苦。她的太后梦看来是碎了。南国并入古兰国版图之后，哪还有她什么事儿？识时务者为俊杰，那南文天就是不识时务，才自讨苦吃。男人很满意燕贵妃的懂事，手指在她滑腻的肌肤上留连。我叫王红，没有外人在的时候，燕儿你可以叫我红哥，不必一口一个国主。燕儿知道了，
红哥，我们起来用晚膳吧。难道我方才没把燕儿你喂饱？红哥，你就别打趣燕儿了。还害羞呢？好好好，听你的，起来用膳。待二人从内殿中出来，燕贵妃一眼就看到满脸焦急的李嬷嬷。李嬷嬷，你不在月儿身边伺候，来我这做甚？另外，你的脸是怎么回事？李嬷嬷对二人行了礼后，立刻急声道：娘娘，燕雨殿出事了。接着她将事情添油加醋地说了一通，引下自己和女对南嫣然的不敬之处，只说南嫣然如何嚣张跋扈，目中无人。什么？竟有这等事？王弘也难以置信，事情怎么听起来如此魔幻呢？燕贵妃心中有股不好的预感。四公主去哪儿了？还有三皇子呢？婢子也不知道两位主子在哪儿，两位主子好像是一同离开的。燕贵妃深吸口气，歉意地对王弘行了一礼。国主，请恕臣妾不能陪你用晚膳，臣妾得去趟燕雨殿，看看嫣然的孩子到底是怎么了。无妨，朕也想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走吧。有外人在，王弘通常都是摆足了国主的架势。别说，长公主当真是给他找了个美差。这南国虽然是小国，可他是一国之主，别提有多享受了。一行人移步燕雨殿。国主到，燕贵妃娘娘到。刘公公唱毕，王弘一行人等到南嫣然出来行礼。然而等了半天，别说南嫣然人了，连只鸟都没有。王弘的面色难看不已。小杂种，竟敢如此不把我放在眼里！见贵妃看在眼里，心中冷笑。臭丫头越嚣张越好，没看见王弘脸色有多黑吗？待会儿臭丫头的下场肯定很惨。一行人继续往里走，到了殿内，看到眼前的一幕，几人差点气了个倒仰。只见一名身段纤细窈窕的白衣女子正翘着腿躺在贵妃椅上，脸上盖着本书。女子身后站着一个宫女模样的丫鬟，正在为她打扇，一派悠哉惬意。刘公公目光阴寒地盯着清河，他这几日正盘算着要把这丫头弄来跟他对食呢。清河看都没有看刘公公一眼，直接无视了他。刘公公面色一沉：大胆！你们两个还不速速拜见国主和燕贵妃娘娘，一点规矩都没有，成何体统？对于现在喜怒无常的国主，清河自然是有些畏惧的。他极力克制着，不露一丝惬意。公主说了，今晚要请他看一出好戏，他相信公主不会没有把握，就跟国主和燕贵妃杠上了。南嫣然慢吞吞地抬手拿开附在脸上的书，精致完美的容颜暴露在众人眼前，几道抽泣声响起。王弘满眼惊艳，虽事先听李嬷嬷说这丫头恢复了以前的模样，可亲眼见到，无论是视觉还是心神皆受到了极大的冲击。不得不承认，如此仙姿异貌，就连他心中最美的女人古兰国长公主兰陵妃也远远所不及。燕贵妃则咬紧了牙关，心头暗恨，这个贱种也不知道是哪个虎妹子生下的，看着竟比没出事之前美上了数倍。以前美则美矣，但是个傻子，没有灵魂，现在却给人一种截然不同的感觉。南嫣然的目光轻飘飘地扫了一眼王弘和燕贵妃，漫不经心地开口：不知二位驾临我这烟雨殿，所谓何事啊？他轻慢的态度顿时使得王弘眼中的惊艳褪去，怒火重新攀上心头。
这死丫头坐着，不对，是躺着，而我站着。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国主，我们一行人是来拜见他的呢。燕贵妃则看向李嬷嬷，眼里的意思很明显。你不是说这剑种不傻了吗？不疯不傻的话，他敢挑衅国主？看来五公主连最基本的规矩都不懂。李嬷嬷，你去教她规矩。是，国主。李嬷嬷一脸得意地朝南嫣然走去，满心都是即将为自己报仇的激动。她打不过这贱蹄子又如何？国主和燕贵妃在此，难不成这贱蹄子还敢把她怎么样？好你个贱婢，竟敢如此放肆！国主，您看，婢子怕是教不了五公主规矩了。好，好得很呐，那就朕亲自来教。你们怎么可能没事？这么快就沉不住手动气了？哎，不陪你们玩了，没意思。岳长老。什么岳长老？你是什么人？南嫣然，你们想干什么？哼，干什么？你们马上就知道了。三界流王，为什么小小的南国会出现灵王强者？这不可能！你们给国主服下了什么？来人，快来人呐！这里有奸人谋害国主！别白费力气了，我已在这布下结界，保证传不出一丝声音。冉姑娘，除了这个无耻之徒外，其他人怎么处置？杀！饶命！公主，饶命！饶命！哼，你们不配活着！刘公公残害那么多无辜宫女，燕贵妃他们更是以欺凌折磨原主为乐，放过他们，笑话！不，你不能杀本宫，你不能！我能，你放心，过不了多久，我就让那个冒牌货下去陪你，成全你们这一对亡命鸳鸯。你怎么知道他是？所以你也知道那家伙是假货，很好。主人，冉姑娘，他怎么看着不太像傀儡呀？神态动作都和常人无异，没有傀儡的机械僵硬无神感呢。当然不像，要不然不就被人一眼看出来他被人控制了吗？那我还怎么利用他办事？你去杀了他们。遵命。别过来！救过来！眼见王弘杀了李嬷嬷等人，燕贵妃怨毒地瞪着南嫣然。小贱种，你得意不了多久的。半年后，南国与古兰国的和平条约5年期限结束，到时古兰国将会踏平南国，你一定会比我死的。他的声音戛然而止。王弘扭断了他的脖子。半年后，九州大陆将不复存在古兰国这个国家，坟头草都估计2米高了。南嫣然取出了化尸水，除了燕贵妃之外，其他3人的尸体都被化尸水化掉了。冉姑娘啊，这个什么妃的尸体怎么还留着呀？自然是有用，还有2个渣子需要解决呢。那冉姑娘啊，这傀儡丹能不能也给我1颗？抱歉，不能，因为我也只剩4颗，且再也炼制不出来了。有几样炼这丹所需的材料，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了，所以你懂的。唉，好吧。公主，怎么了？这出戏可还精彩？
很精彩。只是3天后，古兰国特使就要来咱们南国视察了，他们会不会看出那个假货被公主你弄成了傀儡？这也是我暂时没杀这个假货的原因之一。放心，没人会看出来他是受人控制的傀儡，他会与平时一样行事，我也可以通过意念掌控他。那就好。你召定远侯苏远父子进宫，然后这样。接收完南嫣然的命令，王弘提起燕贵妃的尸体，避过巡逻的侍卫的耳目，去到了处理政务、接见朝臣的明正殿。藏好燕贵妃的尸体后，他便差人去苏府通知苏家父子进宫。清河，你在这里待着，我和岳长老有事要去办。好，公主你去吧。参见国主。苏远是定远侯，不需要行跪拜大礼，只需要拱手躬身一拜就行了。苏子明则不同，他既身无一官半职，也不是天赋出众的天才少年，因此是需要行大礼的。只是两个人等了半天，也没等到国主那声免礼，只得保持着行礼的姿势。父子俩心中怨怼，不知道自己哪里得罪了国主。半晌后，王弘才冷冷开口：苏远、苏子明，你们2人可知罪？国主，不知臣和犬子所犯何罪呀？不知。你确定要在朕面前装糊涂？臣恳请国主明示。五公主出生体内自带益生珠，你父子做下剖腹取珠的残忍行径，居然还有脸说不知所犯何罪？苏远和苏子明浑身一震，事情都过去半年了，国主怎么会知道？别管朕是如何知晓此事的，交出益生珠，朕可以就此接过这件事。你苏远依然是我南国定远侯。新明，把益生珠交还给国主。苏子明依依不舍地从空间袋里取出一个小巧精致的宝盒，一脸如丧考妣地向着王弘走去。他将盒盖打开，宝盒中躺着一颗鹌鹑蛋大小、散发着莹莹绿光的碧绿色珠子。王弘接过宝盒，淡淡地瞥了一眼苏子明。看来益生珠没有认你为主。倘若益生珠认主，那便待在主人体内了，而不是只能放在空间袋里。不是国主，难道是国主请来了强者？益生珠是献给那位强者的。国主，您这是什么意思？您刚刚明明说了，我们父子交出益生珠，此事便作罢，君无戏言呐。难道您想反悔吗？君无戏言是不假，可若他不是君呢？南嫣然不紧不慢地从暗处走出，岳氏落后一步跟着他。主人，你要的东西。王弘将装着益生珠的宝盒递给南嫣然。看到本公主还活着，你们父子惊不惊喜，意不意外？你对国主做了什么？你身后的人又是谁？你们想对我和我儿做什么？冉冉，你恢复了以前的模样，真是太好了！我是你明哥哥，冉冉，你快让你身后的强者收起威压好不好？狗屁明哥哥，这苏子明居然还把我当傻子货！南嫣然抬步朝苏子明走去。苏子明不可置信地看着南嫣然，似是不敢相信他会对他动手。明儿，住手！小畜生，你有什么冲我来？放过明儿！急什么？你以为本公主会放过你这条老狗？南嫣然握着匕首，在苏子明丹田重重搅动一拳，加上匕首上灌注了灵力，既废了他的修为，又让他痛不欲生。明儿，小畜生，我要杀了你！哼，想通过自爆同归于尽，没门儿！他一抬手，手中出现一柄通体血红的剑，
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刺入了苏远的丹田，中断了他的自爆。苏远将要攀升到顶峰的气势顿时消散，吞出一口血，栽倒在地上。最后凝固在脸上的表情是无尽的不甘心。来人，快来人！殿外的侍卫们听到了呼喊，连忙冲进来，看到殿内的情形，大惊失色。国主，发生了什么事？靖远侯苏远与其子苏子明对燕贵妃欲行不轨，燕贵妃拼死反抗，被他们杀死。罪徒欲逃离时，被朕撞见并处死。你们将这2个罪徒的尸身送去苏府，并传朕旨意，苏家一族全部逐出南国，永世不得踏入南国领土。是，国主。侍卫们领命而去。王弘又招来了宫中女官，让其负责燕贵妃的下葬事宜。南嫣然回到了烟雨殿，端详着手上碧绿色的珠子。还好这小东西是需要认主的，若是谁得了都能用。人家是干净的，干净的，才没有脏。就苏子明那种渣子也配让我认主？呸！看着浓郁的绿芒，南嫣然眼里闪过一抹笑意。哟，你还生气了？这小东西还挺有脾气的。一生猪如果有眼睛的话，此刻一定会翻白眼。看在他把我找回来了的份上，我不跟他计较。咦，他的丹田竟然完好无损了！一生猪大喜，噌的一下子飞了起来，快速的旋转了几圈，然后像扎猛子似的对着南嫣然的丹田处冲了过去。喂，你想……南嫣然话还没有说完，绿芒就已经消失，一生猪没入了他的丹田。一旁的月氏目瞪口呆，还能这样？古书上不是说吸纳一生猪入体的方式特别复杂吗？为什么他看着如此简单？哎，仙女姐姐，主人你终于来了。你们在这里待得怎么样啊？挺好的。小丫头，过来。什么小丫头？这家伙看着也比我大不了几岁啊！难道他其实是活了个千百岁的老妖怪？有事？你1年前去过古兰国，具体是什么时候？12月15日。你问这个干嘛？果然如此。玉垂下眼，浓密的雨结在眼睑处投下一片阴影。那天他正好也在古兰国，而且什么果然如此？有什么问题吗？玉却不说话了，摄人心魄的双眸也已合上。南嫣然磨了磨牙，这个大冰块，我就不信没有任何人或事物能让它变色。走着瞧。岳长老很担心你。扔下这句话，南嫣然便出了黑雨空间。男人的长睫动了动。凤鸾宫。什么？母妃她死了？南飞扬和南飞月在冷宫醒来以后，相互搀扶着来到凤鸾宫，欲找燕贵妃告状，却不想一来就看到殿外挂满缟素，接着被女官告知这个晴天霹雳的噩耗。是南嫣然干的，对不对？是不是他杀了母妃？四公主，燕贵妃娘娘出事，与五公主无关。凶手是定远侯苏远与其子苏子明，此2人已被国主处决。怎么可能？他们无缘无故，为何会杀母妃？你胡说什么？子明哥哥不可能是凶手，小心我撕了你的嘴！苏家父子对燕贵妃娘娘欲行不轨，此乃国主亲眼所见。三皇子与四公主若是不信的话，可以去问国主。走，去找父皇。哥，他说父皇已经处决了子明哥哥和苏伯父，这个处决是我想的那样吗？先别哭，待会儿就知道了。2人去到养心殿，
然而王红却依照南嫣然的吩咐，压根儿不见他们。怎么是月影殿？本公主的寝殿是阴雨殿，你们是脑子进水了吗？四公主，烟雨殿已经被五公主住进去了，您的东西也被五公主命我们全部带走，我们也迫不得已，只好把您的东西暂时放到你以前住的月影殿。什么？那个贱人竟然还霸占了我的阴雨殿！我要去找岳长老。岳长老唰的一下出现。冉姑娘有何吩咐？吩咐倒没有，而且我们是合作关系，不是上下级关系，什么吩咐不吩咐的，您尽可随意一点。我只是想到你的手下今天应该就到南国了，你用不用去接应一下他们？岳长老嘴角抽了抽，这位主很可能是未来的少主夫人，他可不敢随意。他们用不着我接应，直接传讯时联系就行。那好，你们怎么方便怎么来，别让宫中侍卫发现就行。接下来就等着古兰国特使送上门来了。主人，南飞扬兄妹又吵着闹着要见我，说燕贵妃是你杀的，要我给他们母子仨做主。我要如何处理他们，请主人指示。先晾着他们，我现在过去你那儿。意念传音给王红后，南嫣然抬步去往养心殿。养心殿外，南飞扬和南飞月鬼哭狼嚎的声音不断响起。蹊跷哎，儿臣还有重要的事要说呀，关于南嫣然那个妖女。是啊，父皇，您不能不管那个妖女啊！她现在就如此心狠手辣，将我兄妹俩打得遍体鳞伤，以后还得了？还不得爬到父皇？兄妹俩正挑拨构陷的起劲，突然一阵啪啪啪的鼓掌声响起。南嫣然缓步而来，啧了一声：“说的不错，接着说。”哪用得着以后？他已经爬到那个冒牌货头上了呀！竟然是你搞的鬼是不是？无非绝对是被你害死的。子明哥哥和苏伯父是被你嫁祸的，因为你嫉妒子明哥哥喜欢我。既然你对你的子明哥哥如此情深意重，那要不要我送你下去陪他？父皇，您听到了吗？南嫣然他要杀儿臣，您快出来呀！养心殿的殿门缓缓打开，王红冷着脸出现在殿门口。王红按照南嫣然的意念行事，森冷的目光逼视于南飞扬兄妹。你们母妃为苏远父子所杀，乃朕亲眼所见。你们是在质疑朕吗？污蔑五公主，罪加一等。来人！兄妹俩目瞪口呆，父皇竟然维护南嫣然，他不是压根不管他们了吗？父皇，就算母妃的死与南嫣然无关，可他鞭打我和飞月却是事实啊！我们没有污蔑他。是啊，父皇，您看我和四哥这一身的伤，都是南嫣然弄的。你们俩是咎由自取，忘了你们把嫣然关进水牢的事吗？两人一噎，表情像吞了苍蝇似的，纷纷疑惑父皇到底怎么了？难道他对南嫣然又生出了父女之情？南嫣然轻笑一声，怎么办？我觉得打得有点少，才会让你们还有力气跑到这儿来恶人先告状。我看兄妹俩哪里不明白他的意思，顿时犹如惊弓之鸟，他们绝对不要再落到南嫣然的手里，会很惨。父皇，是儿臣误会了，儿臣现在就回去给母妃守灵。父皇，母妃那里离不得儿臣，儿臣告退。跟你们五妹道完歉再走。什么？道歉？怎么不愿意？那就让他……不，愿意，我们愿意，我们愿意，我们愿意。南嫣然，对不起。你们说什么？听不清，大声点儿。
南嫣然，对不起。话音刚落，兄妹俩便灰溜溜的跑了。南嫣然悠悠的盯着两人落荒而逃的背影，这对兄妹绝对会自个儿把自个儿作死的。交代了王红古兰国特使到来以后一些注意事项，南嫣然便回了烟雨殿。他拿了只小玉瓶，进黑玉空间装了一瓶天灵泉水。出了空间后，他看向清河：“清河，你想变强吗？还是想在宫里安稳过日子？”清河一怔，眼神有些茫然。公主问这个是何意啊？如果你想变强，走上惊奇冒险的修炼之途，我可以帮你。如果你想过普通人岁月静好的生活，无论你是想待在宫中还是出宫，我也可以保你安稳无忧。你好好考虑一下自己的人生想怎样度过。公主，清河想变强。即便这条路很艰难，时常伴随着危险，也不后悔，不退缩吗？公主，能够变强，是清河以前渴望却不敢奢想的。如今有这样的机会，又怎会不抓住呢？就算死，亦无悔。看着清河坦然的神色，南嫣然微微一笑。她取出装着天灵泉水的小玉瓶，递给清河：“想变强，先从洗髓开始吧，喝了它。”啊，公主，这是洗髓灵液。那婢子是现在就服用吗？随时都可以，不过你先给自己备好洗澡水。哦，那婢子下去准备了。差点忘了这一点，洗髓后身体里的杂质会被排出来，恶臭难闻。去吧。与此同时，太子南叶灵也已经到了南国的皇城门口，他身旁还有一名着一身烟霞色罗裙、面容艳丽的少女。少女便是那病逝的玉萍所出的二公主，16岁的南雨容。入宫后，两人也没有回自己的寝宫去梳洗，而是先去拜见了国主。父皇他有些不对劲。这时，凤鸾宫的方向隐隐传来哀乐声。是谁出事了？南叶灵顿时抬脚往哀乐传来的地方走去，南雨容见状也跟了过去。南叶灵在凤鸾宫前停下，看着门口挂着的缟素，听着耳边的哀乐，眼神惊诧。凤鸾宫是燕贵妃的住处，燕贵妃竟然死了，而且我一路走来竟然看到不少宫装女子，可父皇他并不耽于女色，那些女子是怎么回事？在联想到方才父亲给自己的不对劲感，南叶灵心头浮现出一股不好的感觉，这皇宫透着一股诡异感。这时南雨容走上前：“太子哥哥，我问了一个宫女，燕贵妃竟然是被定远侯苏远父子杀的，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只有他自己知道此刻他的心里有多痛快。高燕这个恶毒的女人，居然没等我动手就死透了。母妃，你终于可以安息了。南叶灵没说什么，心中那股异样感更重了。他朝自己的东宫快步走去，准备盘问一番自己宫里的人，他不在的这一年发生了什么事。只是南叶灵刚踏进东宫，便看到一个意想不到的人。五妹，你怎么在这儿？又乱跑迷路了？看着那正打量着他这东宫的美丽少女，南叶灵目光柔和下来。太子哥哥，你回来了。南叶灵微讶，这丫头眼神灵动，光彩照人，浑身的精气神与记忆中的她截然不同。看来不只是父皇，他这五妹身上也发生了他所不知道的事儿。五妹，你……太子哥哥，我有话要与你说。五妹，你要与我说什么事？还有，你神志清醒了？运气好，得了一场机缘，结束了我蒙昧混沌的人生。
接着，南嫣然将父皇被古兰国调包以及冒牌货被他弄成傀儡的事儿说了出来。事情就是这样，相信太子哥哥你应该多少也感觉到了这宫里的诡异之处。南叶灵惊愕不已，心绪久久难以平复。他离宫求学的这一年，竟然发生了如此匪夷所思的事儿。古兰国，他怎么敢？古兰国皇室早已将我们南国当成了他们的囊中之物，若不是碍于和平条约，早就开战了。父皇现在怕是受尽了苦楚和折磨。五妹，古兰国之所以是咱们云州唯二的大国之一，除了国土辽阔、人口众多之外，他们的军队中灵士和灵师占比很多，将领更都是灵宗。更重要的一点是，古兰国皇宫有灵王强者坐镇。太子哥哥，你不会是想接受某个大势力或大家族的招揽，毕业以后为对方效力，以此为条件让对方出手灭杀古兰国那个灵王吧？南叶灵没想到南嫣然竟然猜出了他的打算。五妹，这是唯一的办法。他既恨自己不够强，又庆幸自己还算是有价值的，不至于无能为力的看着父皇被杀，南国被灭。谁说这是唯一的办法？他古兰国有灵王强者，我也有啊。南嫣然扶额，怪他方才下意识隐瞒了岳长老的存在，只说自己在那场让他不傻了的机缘中获得了傀儡丹，想办法让冒牌货吃下了。你说什么？我的师尊便是一位灵王强者，他已经答应助我覆灭古兰国，他还有很多修为不俗的下属，都会一起出手。暗处的月石默然不语，他倒是想当冉姑娘的师尊，但又觉得自己有些不够格。他莫名有种预感，冉姑娘会有师尊，并且是位地位超然的恐怖存在。五妹，此话当真？你的师尊如何称呼？可否现身一见？南叶灵没有被这个消息冲昏头脑，觉得应该见见人，怕南嫣然被人给骗了，收个徒而已，难道还带人帮忙解决家事的？而且还不是普通的小事。反正是同一条船上的人，南嫣然决定彻底打消这位太子哥哥心里的疑虑。他瞥了某个地方一眼，师尊，太子哥哥想见您，您老人家能否露个面？被南嫣然点名的月石惊讶又心酸。冉姑娘刚刚的一眼，她是怎么知道我藏身的具体位置的？还有，虽然我岁数不小，可驻颜有方啊，实力高强，外表看上去哪里老了？老人家是什么鬼呢？一阵浓雾出现，月石背着手自雾中走出。我这个出场挺不错的吧，应该很像世外高人吧。南嫣然朝他眨了眨眼，师尊。徒儿。月石点了一下头，淡淡的看向南叶灵。你们的话本座都听到了。小子，你是怀疑本座图谋不轨？说话间，月石指尖浮现一道灵力，南叶灵一瞬不瞬地看着那灵力波动，3阶灵王，比古兰国那位灵王还高出了2个小境界。晚辈只是有些疑惑，仅只是因为师徒关系，前辈您就愿意相助南国吗？另外，不知前辈如何称呼？师徒关系还不够，本座就这么一个宝贝徒弟，他求到本座面前，难不成本座还能置之不理？收拾那个什么古兰国，就当是给他的拜师礼了。本座名唤月石，小子，你可还有疑虑？如此，晚辈在此谢过月石上人。南叶灵拱手一礼，他看了一眼南嫣然，多亏这个丫头拜了个好师尊，不然他是真的要将自己的未来献给某个大势力了。月石摆了摆手，没说什么，噌的一下子消失了。月石上人这是？师尊他在暗中保护我，若不然他方才怎会出现得如此迅速？
南叶林无语望苍天，这是什么绝世好师尊呐，竟暗中保护徒弟。五妹，想必那冒牌货应该定期向他主子兰陵妃汇报南国的动态，你可以利用他，诱使兰陵妃带着父皇来南国。比如兰陵妃有没有什么苦苦寻找的东西，如果有，便让冒牌货通知他。南国皇宫密库有那东西，但密库只有父皇才能开启。兰陵妃以为皇宫尽在冒牌货掌控中，必不设防，等他把父皇带来，我们便可以救下父皇，顺便拿下他。我这就盘问那冒牌货。太子哥哥，兰陵妃果真有寻找多年岌岌可望得到的东西，那女人极为珍视自己的容貌，有一种名为最芳华的灵药，据说可以让人的容颜维持100年不变。他听说以后，便一直派人在各地寻找最芳华。这灵药对他的吸引力太大了，若是知道南国有，他必坐不住。古兰国特使明天到，未免兰陵妃向他们求证最芳华的事，就先把他们控制住，不给他们向外界传递消息的机会，然后再让冒牌货知会兰陵妃，南国有最芳华。好，就这么办。南嫣然心里已经有收拾古兰国特使的办法，嘴角勾起一抹邪恶的笑。事情商量完，南嫣然便告辞。一回到烟雨殿，便见清河朝他飞扑过来。公主，我突破了，吸髓一结束，我身体里灵气暴涨，然后我就曾待了好几年的先天2阶突破到3阶了。天知道这有多不容易，你身体里杂质太多，加上经脉太过于细小，不利于灵气游走，才会吸收灵气困难。灵气喜欢纯净的身体以及宽阔坚韧的经脉，而刚洗髓，身体正可谓是最纯净的时候，自然受灵气青睐，突破也是意料之中。原来如此，公主，多亏了你给我的吸髓灵液。听，感谢的话就不必说了，我不爱听。你先好好修炼吧，之后我留意一下有没有适合你练的功法技能。清河双目含泪，公主真好，她也要努力变强，不拖公主的后腿。翌日，3名古兰国特使以及他们的护卫一行10多人浩浩荡荡地进入王宫。知道坐在龙椅上的是他们古兰国之人，长公主的心腹。王弘依照南嫣然的吩咐设宴款待那3名特使，所有王公大臣、皇子公主都会出席晚宴。就这样的阿猫阿狗也是皇子公主？哼，往年如此，今年还是这副上不得台面的样子，毫无长进。哼，怪不得这南国被我们古兰国踩在脚下，不能让此子成长起来，将来威胁到古兰国，干脆趁此机会除掉他好了。罗乾旁边的罗坤似乎看出了自家大哥的想法，暗中传音：大哥，不可轻举妄动，中州学院极为护短，若是那南叶林不明不白的死了，学院绝对会派人追查他的死因的，到时候查到我们头上，那可就糟了。罗乾那一双戾气极重的眼睛更阴鸷了，不甘在心头翻滚，他郁闷地端起酒杯，仰头一饮而尽。哼，实在可恨！南国竟有这等犹如9天仙子般的女子，此女我要定了！贱人，竟敢用那种眼神看我，莫非是在挑衅我不成？本来还想怜香惜玉一下，现在可是你自找的。南王，只有乐声，没有美人表演，着实无趣了些。以本使看，不如就让五公主跳支舞，为我等助助兴吧。南王，只有乐声，没有美人表演，着实无趣了些。以本使看，不如就让五公主跳支舞，为我等助助兴吧。三弟所言极是，本使也这么觉得。想必五公主一定才貌俱佳，我等有幸一饱眼福了。
动不了南叶灵，他们还折腾不了一个女人吗？那3个好色的特使绝对是看上了南嫣然。南嫣然很快就在劫难逃了。看那贱人被特使们玩成了残花败柳，以后还怎么在我面前狂？就依3位特使所言，五公主为远道而来的客人奉上一支舞。王红自然是遵照南嫣然的吩咐说的。罗乾3人并不意外，南王是他们古兰国的人，当然会向着他们。南叶灵不可置信，猛地看向南嫣然。南嫣然给了他一个稍安勿躁的眼神，表示自己心里有数。他离开自己的坐席，去到大殿中央。才貌俱佳，本公主不敢当，平日也只爱好舞剑，今日便在此奉上一支剑舞。话落，南嫣然以灵力凝成一柄晶莹剔透的剑，开始舞动。少女眉眼凌厉，身姿翩跹，随着她足尖腾挪转移，出剑收剑，一股肃杀之气缭绕在她周身。她就像是一柄出鞘的宝剑，锋锐凛然不可挡。南叶灵默眸幽邃，这支剑舞她感觉到浓烈的嗜血杀伐之意，一招一式尽皆致命。这南国五公主的剑舞竟让他们打从心底生出了一股惧意。是的，惧意，连反抗的心都生不出来，只得匍匐在对方脚下求饶的惧意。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剑舞缓缓地到了尾声，南嫣然挽了一个漂亮的剑花，再以一个云淡风轻的收剑动作结束了这场精彩的剑舞。众人仍沉浸在剑舞里，心潮澎湃，难以回神。南嫣然要的就是这种效果，让在场的人知道南国是将崛起，拦路者死。南嫣然并不觉得跳支舞是被羞辱了，甚至还感谢那3个古兰国人如此提议，是时候动员一下压抑已久的朝臣们了。而且借着舞剑的机会，他已经让那3人中招了，敢打他的主意，找死！重重的鼓掌声响起，出自南燕灵之手。妩媚英姿飒飒，好！五公主的剑舞当真是不同凡响，本使敬你一杯。南嫣然眯了眯眼，唇角勾起冰冷的弧度。如果之前对方还只是觊觎她的美色的话，现在就是想杀了她了。他们眼底的杀意几乎要冲将出来。特使客气了，想杀我，你们先活过今晚再说吧。想杀我，你们先活过今晚再说吧。晚宴尚未结束，罗乾3人就径自离去，连招呼都没打一声。对于那勾起他们惧意的臭丫头，死期将至罢了。杀了她，这个污点就抹除了。罗乾3人回到他们和护卫住的行宫，看着空荡荡的宫殿，大怒：怎么一个伺候的宫婢都没有？人呢？莫说美人了，连端茶倒水的婢子都没有一个。3位大人，属下这就去质问那南王。不必了，你们去找几个美人过来，越漂亮越好。不知为何，他感觉身体有些躁动，急需缓解一下，应该是好多天没有触碰过温香软玉的原因。大哥，咱们真是想到一块儿去了，我也有些想得紧呢。我要那个五公主，你们听到了没？把那个南国五公主给我抓过来。老三，那样的绝色美人，你想一个人独吞呢？啊？哪能啊，等我玩腻了，就让大哥二哥也尝尝鲜儿。护卫们领命而去。晚宴刚结束，南飞扬就拉着南飞月去到一处僻静无人的地方。哥，你干嘛呢？有什么隐秘的话，值得跑这么远说？妹妹，现在母妃已死，咱们俩没了依靠，是不是该给自己找个靠山？这1年来，父皇对南嫣然不管不问，可对我们也没好到哪里去，比以前差远了。要不是有母妃在，我们的处境
不会比南嫣然好多少。可是，哥，靠山哪里那么好找啊？我们的天赋又不出众。你傻呀，县城的靠山不就在这宫里头吗？哥，你说的该不会是古兰国特使吧？没错，你想啊，连父皇都要看特使们脸色，如果我们有他们庇护，在这宫里头还不是横着走？南飞月想到那3个人就一阵惊惧，本能的害怕。哥，你糊涂了吧？那3人都是不好相遇的狠角色，凭什么给我们当靠山啊？说你傻你还真傻，以前是不可能，现在不是有南嫣然这个契机吗？我们把南嫣然送给他们，他们玩高兴了，可不得念着我们的好。只要他们在父皇面前替我们美言几句，之后父皇还会对我们摆脸色吗？还不得捧着我们？可那3人太可怕了，我不敢跟他们接触。我们一起去，怕什么？有我在。那好吧。该去处理他们的尸身了。刚踏出烟雨殿，就碰上了迎面而来的南叶灵。太子哥哥，五妹，我陪你去行宫，你把化尸水给我，我进去处理他们的尸身。昨日晚宴结束以后，南嫣然告知他，那3个古兰国特使中了他的狱毒，知道那狱毒的作用。好吧，有人代劳，南嫣然乐得轻松。若不是不想罗前3人已死的消息走漏，他也不会亲自去处理。毕竟那个场面想想就知道，辣眼睛的很。到了行宫外，南嫣然将1小瓶化尸水递给了南叶灵，自己在外面等着。只是南叶灵进去之后，却久久未出来。南嫣然心中奇怪，便走了进去，就看到南叶灵正怔怔地看着他面前的地上，那里是2具附着警备的尸身。南嫣然定睛一看，黛眉微蹙，他们怎么会在这儿？这2具尸身是南飞扬和南飞月。南嫣然目光一扫，殿内没有罗前3人的尸身，应该是被南叶灵用化尸水处理了。南叶灵目光落在南嫣然的身上，迟疑的开口：五妹，你……他听东宫的侍卫说，南飞扬兄妹这1年欺负南嫣然，就和家常便饭似的。南嫣然眉头一挑，眼里看不出什么情绪。太子哥哥是怀疑是我把这对兄妹抓来，让他们遭受罗前3兄弟的折磨致死。我看着少女清亮坦荡的眼眸，南叶灵那一瞬间的怀疑散去。他不应该怀疑他的，杀人不过头点地，他要杀南飞扬兄妹易如反掌，何必如此残酷？南叶灵也不喜欢南飞扬兄妹的品行，只是他们到底是父皇的孩子，他的弟妹，所以看到他们如此凄惨的死状，他心中不可能一丝触动都没有。五妹，对不起，是我狭隘了。南嫣然并没有受伤的感觉，或者愤怒什么的，他其实是无所谓的，并不在乎别人怎么看他，合则聚，不合则散，就这么简单。看来这人还是能聚的。误会我了，道歉可不够。处理好这2人的尸身后，你再为我解答一个问题吧。好。不是我阴谋论，这对兄妹绝对是抱着不可告人的目的来找罗前他们，结果撞上，反倒害了自己。南叶灵沉默了一下，他也是这么想的。所以说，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不可无。因为古兰国特使一贯恶劣的行径，这行宫也不会有人靠近的，暂时不会有人知道他们已死的事。我这就通知冒牌货，让他把兰陵妃诱来。王弘得了命令，立即联系兰陵妃。王弘得了命令，立即联系兰陵妃。王弘，你说的是真的？南国皇宫密库当真有醉芳华？长公主，属下岂敢骗你？千真万确。
密库中的所有宝贝全都登记在册，属下也是最近才在南文天床底下的暗格里找到了这本册子。方才属下在册子上翻到最芳华，就立刻告知长公主您。好，太好了！那密库你不能打开吗？一定得要南文天才能打开。属下无能，用尽了办法都无法打开密库。这密库只有每一代南国国主才能打开。哼，麻烦，还得带上那个废人。他对南文天的兴趣只维持了3个月，这之后他便把人给关到了地牢。这么久过去，那个不识趣的男人应该早就成废人了吧？行吧，本公主今日就出发去南国，以赤烈马的速度，5日后便能到南国王都。你做好接待本公主的准备。话落，兰陵妃切断传讯时的凌厉鹰芙蓉殿。南雨荣从自己的侍婢口中得知南飞扬兄妹的死讯，愣了一下。那对兄妹死了？死得好！我那五妹倒是贴心，我想杀的人她都给我料理干净了。这回我可以向老师交代了。南叶灵从皇陵出来，想到南嫣然说的让他帮他解答一个问题，便去到了烟雨殿。他对这个五妹想问的问题也很好奇。太子哥哥，你知道人为什么会被困在一个空间里无法离开吗？南叶灵嘴角抽了抽，这是什么问题？五妹，你说具体一点，你这问的我都没法回答。就是一个人，他被迫进到了一个空间里，那个空间不让他出去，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那人对空间有着独特的吸引力。五妹啊，为何问这种奇奇怪怪的问题？没事儿，就是看了几个话本，思维泛滥，好奇。那你知道要如何让空间对那人的兴趣消失吗？兴趣应该一时消失不了吧？把那人的存在屏蔽掉，让空间感应不到他的存在。屏蔽，抹除存在，要怎么屏蔽抹除呢？这我就没办法了。要不你去藏书阁看看，可能会有古籍记载空间与人的关系。藏书阁？好，我这就去。等等，你得带上象征你公主身份的腰牌去，守阁长老会查验的。腰牌？还有这东西？腰牌？还有这东西？公主，您的腰牌婢子保管着，这就去取来。以前公主还傻时，弄丢过几次，她索性好生保管起来了。待清河取来腰牌，南嫣然拿着它朝记忆中的藏书阁走去，眼珠子一转，南嫣然坏坏一笑，不能就我一个人看，黑域空间里那位跟个大爷似的主也得看，2个人努力总比1个人快。想着，南嫣然一挥手，就将古籍区一整排书架上的古籍全都扫荡进了黑域空间。下一秒，他的身影也出现在了空间里。预看着出现在眼前的一堆堆书，妖孽漠然的脸上缓缓浮现了一个问号。他并不是时时留意南嫣然的一举一动，大部分时间他都在专注自身的修炼，研究如何破解这个空间，只偶尔才会分出一丝心神，看看那丫头在做什么。看着男人脸上的不解，南嫣然拿起一本书抛给他，那快跟我一起看，说不定古籍上会有记载空间与载体的联系。欲接过书却没动，南嫣然见状翻了个白眼，你不想出去吗？这么多书我一个人怎么看得完？反正你很闲，帮我分担分担呗。哎，话说你到底对我这空间有啥吸引力啊？希望这些古籍里能有办法切断你对空间的吸引，或者有办法把你的存在屏蔽掉，让它感应不到你。闻言，
玉眉梢动了动，漆黑的眸底掠过一抹深思。吸引力吗？考虑到自己如果不看这些书，那小丫头就要扑过来的架势，玉薄唇微抿，翻开了手中的书。南嫣然这才满意，开始看书之旅。天灵泉和小团子乖巧得很，见他有正事也没来打扰。俊美妖孽的男子与绝色倾城的少女被一堆堆书包围着，将两人隔绝在里面，画面既唯美又怪异。南嫣然当然不指王玉看书能有自己快，可当他不经意的抬眸一看，却怔了一下。只见玉手上的那本书已经翻了一半多，跟他的进度差不多。这厮到底是真的全看进去了，还是随便翻翻？不过看他也不像是会随便敷衍的人，既然决定做了，应该就会做好，毕竟这可是事关他的事儿，难不成他还会不上心？南嫣然敛去杂绪，继续沉浸在书中。3天过去了，两个人就像扫书狂魔，一堆堆的书就像秋风扫落叶一般被他们扫完，可依然没看到他们想要的结果。南嫣然虽然有点失望，却也没有气馁，他相信一定会有办法。这些还没有看完的书就留给你慢慢看，我得出去了，有事要办。明天兰陵妃就到了。玉依旧惜字如金。南嫣然伸了个懒腰。你可不准趁着我不在偷懒不看了。嘿，仙女姐姐，你放心吧，我和小团子会看着他的。看着他。玉淡淡的瞥了一拳一兽一眼，两个家伙顿时不吭声了。嘤，这个大哥哥虽然什么都没做，可就是感觉好凶啊。南嫣然走出藏书阁，天已擦黑，回到烟雨殿，他用了晚膳泡了澡，再睡上一觉，养足精神。4日，一对神秘车驾不算低调的进了宫。因国主吩咐过，来人是他邀请的贵客，是以车驾畅通无阻，无人敢拦。各级守卫甚至连车驾中的人面都不曾见到，也就更不知道来人的身份了。王弘早已屏退养心殿内外的人，等着兰陵妃的到来。南嫣然和月石以及南叶灵藏身在暗处。清脆悦耳的铃铛声由远及近，一行人步入养心殿。为首的女子容貌美艳，身段婀娜，衣着清凉惹火，外罩的薄纱使得她走动间肌肤若隐若现，撩人至极。她未穿鞋，一双白皙玉足就这么行走在地，却并无丝毫脏污或伤痕。2条玉腿笔直修长，白得耀目，纤细的脚踝上有2串精致繁复的脚链，那叮铃当啷的铃铛声便是女子脚上的脚链发出来的。女子如众星拱月般的被一众护卫拥护在前，她便是古兰国长公主，如今古兰国国主的亲姐姐兰陵妃。王弘，快带本公主去密库。长公主，那南文天呢？您没带他来吗？他在次牢中呢，让人把次牢搬去密库，那不就行了？次牢？那是什么东西？这时兰陵妃拍了拍手，一个护卫提着一个罩着黑布的圆形东西走过来，浓郁的血腥气顿时充斥着养心殿。南嫣然和南叶灵面色紧绷，心瞬间揪紧。那黑布下，南文天就在这里面，属下看看。王弘边说边伸手接过那圆形东西最上方的金属铁环。提着次牢的护卫自然不会防备他，既然王弘愿意提着，他乐得轻松。哪成想王弘一接过次牢，身形就飞速暴退。兰陵妃面色一变，她感觉到一股极其危险的气息逼近，顾不得找王弘麻烦，兰陵妃急声大喝：快走！想走没门儿！伴随着这道声音，殿门轰然合上，属于灵王的强大威压笼罩住这方空间。兰陵妃和她的一众护卫面色骇然，拼尽全力想要抵抗这股威压，却被反噬吐血。
兰陵妃是一阶灵师，以她30岁的年纪来说，在女修中还算不错。她的护卫除了一个1阶灵宗，2个2、3阶灵士，其他的都是7、8、9阶灵士，还不够月食塞牙缝的。兰陵妃又惊又怒又怕。哪位尊驾在此？还请先生一见。不知小女子何处得罪了尊驾？月食没忍住翻了个白眼，看着女人的根骨就比她小20岁，她都被人家叫老人家了，她还小女子呢。月食懒得搭理兰陵妃，将她的一众护卫灭杀，如此威压便落到了兰陵妃一个人的身上。她的毛孔已经开始渗血，七窍也溢出了血，双腿打颤，终于承受不住，扑通跪地，浑身疼得像是要炸开。别弄死了，其他随月长老你。此牢里面看不到外面的情形，外面却能看到里面。这东西怎么打开？需要钥匙才能打开，钥匙应该在兰陵妃身上。南叶灵当即将已经昏死过去的兰陵妃拎过来，王红将兰陵妃身上翻遍了，也没找到钥匙，目光落在她腰间的空间带上。主人，钥匙应该在她的空间带里，空间带上有她的神识烙印，我打不开。把父皇平放。五妹，父皇他……父皇修为被废，全身经脉尽断，身体里碎骨无数。更重要的是，父皇的灵识被击溃了。他说的是最严重的几项，还有很多大大小小的伤，以及得不到医治导致的并发症。灵识是掌管一个人思维意识之地，灵识被击溃，人就成了傻子。岳长老，灵识能修复吗？其他伤虽然治起来麻烦了点，恢复时间也不短，但总归是能治愈的。冉姑娘，修复灵识绝无可能。灵识别说是全部被击溃了，就算是有一丝丝受损，记忆都会混乱，思维方式也会发生变化，药石无医呀。从古至今，没有一个灵识受损或被毁的人能修复好灵识，就算是岳氏声音一顿，不知想到了什么，沉默了一下。反正医术再高明的灵医都是毫无办法的。不可能吗？你去准备一个干净的浴桶，灵石的事儿以后再想办法，当务之急先治好父皇的其他伤。待王红扛来一个大浴桶放在屏风后，南嫣然独自去到屏风后，将天灵泉注入浴桶，再让南叶灵抱着父皇过来。南叶灵知道南嫣然有秘密，他不愿意让他知道，他也不会窥探。泡半个时辰，记得给父皇换衣服。交代完，南嫣然便暂时离开了。这到底是什么水，竟有疗伤功效？冉姑娘，你给他吃了什么呀？毒药吗？你就这么放过他呀？一下子毒死了，多便宜他呀！你想多了，我看着如此好心吗？岳氏果断闭嘴。这段时间的相处，他暂时没法把好心2个字与冉姑娘联系在一起。那你是？你很快就知道了。南嫣然话音刚落，地上的兰陵妃忽然发出一道击遇仙坡屋顶的惨叫，岳氏立刻设了一道结界，防止被人察觉到这里的异样。他怎么可能这么快就醒过来？受了他那么猛烈的威压摧残，起码得躺上好几天才能醒。兰陵妃撕心裂肺的惨叫声还在继续，她是被活活痛醒的。求求你，放过我！太疼了，这世间所有极致的疼痛都好似全都聚集到他身上来了。放过你？都到这时候了，你好像还没有搞清楚自己的处境啊！好好享受这幻痛丹吧，会持续3天呢。兰陵妃惊恐地瞪大了眼睛，3天？她现在就受不了了，痛得想死了，要如何挨过这3天？岳长老，
你封住他的丹田，免得他受不了自我了结了。好嘞。月氏迅速出手，封住了兰陵妃的丹田，让她无法使用灵力。你们，你加诸在我父皇身上的，我会让你一一体验。这还只是开胃菜而已，你可要挺住了。王红，把他扔进次牢，这3天你就守在他身边。月氏咂摸出幻痛丹3个字，顾名思义就是幻痛，而不是真的受到了创伤疼痛。冉姑娘，为何不真的把他弄个半死，而是让他体验极致的痛苦呢？他若半死或残了，还怎么去杀人？杀人？南嫣然没再开口，往内殿而去。月氏看着他的背影，一拍脑袋：哎呀，我知道了。内殿龙榻上已经换上了全新的床褥和锦被。南叶灵数着时间，半个时辰过后，便将南文天从浴桶中抱了出来，放置在龙榻上，为他套上里衣。外表的皮肉伤是全数痊愈了，可内伤，经脉尽断，数百处骨折、骨裂、骨碎，以及陈年枯井般的丹田。南叶灵心中忐忑，如此重的伤，就算是中州最好的灵医，怕是也束手无策。五妹她真的能治吗？南嫣然一进来，便看到他那位太子哥哥一脸愁容，不用想也知道他在担心什么。太子哥哥，我先修复好父皇的丹田。五妹，这重塑丹田的痛苦不比父皇经受的那些折磨轻，忍过去了如获新生，熬不过去，他没有说，南叶灵却明白，父皇他会挺过去的。五妹，父皇什么时候能醒过来？那些断掉的经脉真的能连接起来吗？我正要跟你说，最快也至少要10天左右。经脉能续接上，需要30枚续脉丹，每日服用1颗，连续服用30天，也就是1个月便能解决。续脉丹不太好炼制，并且我也没有炼制过，估计会花不少时间。这是古医传承传达给他的治疗方案。续脉丹。南叶灵沉吟，怎么五妹拿出来的丹药他就没有一个听说过呢？看出了他的疑惑，南嫣然摸了摸鼻子，续脉丹是他取的名字，这片大陆根本没有这种丹药。不止续脉丹，他的其他丹药这个世界也没有，就算作用类似的丹药，功效也不如他的好。我要出宫去购买炼制续脉丹所需的灵药，太子哥哥给钱。看着伸到自己面前的白皙玉手，南叶灵默然，这丫头还真直接。我真的身无分文。这里面有100万金币，不够再找我。100万金币？南叶灵嘴角抽了抽，她发现自己这五妹是个小财迷。你以后会比我有钱的。这丫头可是炼丹师，大陆最富有的职业之一。借你吉言，我走了。想到他有个灵王师尊保护着，南叶灵倒也不担心他的安危。王都最大的灵药售卖店，自然非浮生楼莫属。南嫣然第一时间便想到了这个地方，同时玉那张妖孽的脸在他脑海里浮现。他撇了撇嘴，内司竟然如此有钱，光一处浮生楼就赚得盆满钵满了，更别说内司还将浮生楼开满了全大陆，简直就是躺在金山银山上了。我也要当富婆。不远处有个自南嫣然踏进浮生楼时就一直盯着他的油腻胖公子，似乎看出了南嫣然的窘迫。他顿时唰地打开手中的折扇，自以为很潇洒风流的边摇着扇子边朝南嫣然走去。在南嫣然面前站定以后，油腻胖公子用折扇朝着整个灵药区一指。嘿嘿嘿，这位美人儿，本公子有了日钱，你看上什么了尽管拿就是，通通记在本公子账下。而美人你嘛，去本公子家做堂客如何呀？不如何。哎，美人儿，别这么急着拒绝嘛，不妨告诉你，本公子家大业大，可以说是住在金窝里的。
你若是跟了本公子，保证……是谁？方才是谁对我家公子出手？是你是不是？是你击飞了我家公子？南嫣然跟看白痴似的看着小厮，他方才手指都没动一下，如何击飞了他主子？他确实是想动手，只是有人快他一步罢了。小厮还在叫嚣：福生楼的守楼者呢？此女在福生楼里闹事，对身为福生楼常客的我家公子动手，守楼者不出来惩罚他吗？总之，这个少女必须受到惩罚，别敢在她面前狂吠诬陷她。他决定自己先舒服了再说。于是继油腻胖公子倒飞出福生楼以后，他的小厮也步了他的后尘，并且就砸在油腻胖公子身上。可这回就躲不过去了，他是实实在在的动了腿。果然，下一瞬，一道强大的威压降临南嫣然的头顶。只是南嫣然还没有取出玉给他的那块红色火焰纹玉牌，头顶的威压就被人拂去了。月石沉着脸出现在南嫣然身后，他冷眼看向某个方向。东冉姑娘，找死！被他盯着的守楼者差点栽倒下来。大长老，大长老那样的大忙人怎会出现在这里，还维护那个在福生楼动腿的少女？这福生楼的规矩可是您老定下的呀。但守楼者就算吃了雄心豹子胆，也不敢跟大长老刚啊。他朝月石做了一揖后，便身影一闪，消失在那个观察整个福生楼动向之处。算你小子识相，跑得快。叶长老，那个胖家伙是你丢出去的？他太烦人了，竟敢骚扰我家少主的未来媳妇，只是丢出去已经便宜他了。做得好，我要这5种灵药各1份，帮我包起来吧。哎，好，共85万金币。话音一落，他却浑身一僵，感觉自己被凶手锁定了。他说错了吗？月石狠狠地瞪了伙计。没眼色的东西，居然要收未来少主夫人的钱，还想不想混了？就在南嫣然拿出南叶灵给他的空间袋欲结账的时候，楼主冷风和管事匆匆赶到。冉姑娘，大长老，早知道你们今天会来，我和管事今天也就不会出去了。还是守楼者找到他们这才知道2人来了福生楼，顾不得手头的事儿，急忙赶了回来。冷楼主，上去说话。冉姑娘，你持有我们主上的玉牌，福生楼里所有东西都对你免费，只要是你所需，可尽皆带走。不只是我这处福生楼，其他各地的福生楼都一样。这是天上掉馅饼了。玉的手下可供我驱使就算了，他的产业我还可以不花1分钱随便取用。多谢冷楼主的好意，但我不能接受。他和玉的交易只有借他之势覆灭古兰国这一条，因此即便男人的玉牌能给他带来莫大的好处，他也不会去拿交易之外的东西，这是原则问题。冉姑娘，你……叶长老无需再言，此事不必再提。不过我倒是有意与福生楼合作。不知冉姑娘指的合作是？福生楼是有拍卖场的吧？这是自然，拍卖场就在1楼地下。此乃极品吸水灵液，洗净法髓的效果是市面上吸水丹的100倍。冷楼主可以找拍卖场的丹师鉴定，鉴定无误之后，帮我拍卖这2瓶吸水灵液。100倍？100倍，童叟无欺。市面上吸水丹的价格是30万金币，所以我这极品吸水灵液的起拍价便定为30万金币，所得收益按照拍卖场的规矩抽成。冷风惊地接过2个小玉瓶，满脑子都是100倍。他看了一眼月石，见对方老神在在，似乎一点都不吃惊，不由心头一动。好，我这便将极品洗髓灵液的消息放出去，造势一番。比吸水丹效果好100倍的吸水灵液，绝对会引起全城轰动。我与福山楼的合作不会仅止于此，先说声合作愉快。
灵药那么贵，没钱可不行。合作愉快。他能不愉快吗？不管极品吸髓灵液是冉姑娘自己炼制的，还是她背后有丹药大师，总之与对方交好，对浮生楼百利而无一害。那冷楼主先忙，我就不打扰了。冷风取出他的传讯石，递给南嫣然。洗髓灵液拍卖出去后，我会知会冉姑娘你。好。南嫣然接过传讯石，离开雅间。南叶灵见他回来，还是不放心的问了一句：五妹，钱可够？5株灵药只够各买1份，如果我炼丹顺利没失败的话，一炉应该长丹5颗，5颗丹药里还不确定会不会有败丹。怪我，是我考虑不周了，需要30颗须买丹，炼丹材料肯定不止1份，我竟一时想差了，只给了你炼1份丹药所需要的金币。五妹，你把那5株灵药的名字告诉我，以及还缺多少份，我现在就去买回来。也好，南嫣然一言告知。南叶灵走后，这也太快了吧！冉姑娘真乃神人也呀！1个时辰以后回来的南叶灵，心路历程跟月氏一模一样。神秘的小丫头，玉意味不明的低语了一声。月氏敏锐地捕捉到了那缕神识，浑身一震。如此熟悉，是我家少主。少主竟然在这儿，既然在，为何不现身见我一面？难道少主他没法现身？正当月氏心绪万千时，玉也注意到了自己这位大长老。月氏激动了。少主看我，看我了。此刻的月氏就像迷弟遇到了自己的偶像一样。玉默然了一瞬，这老头依然跟以前一样，一点也没变。保护好那小丫头，别让她把小命给丢了。他玩完了，他也就再别想出去的事儿了。对月氏交代了一声，玉便收回了那缕神识，再度陷入了两耳不闻窗外事的状态中。哎呀，时隔1年，我终于又听到自家少主的声音了。哎呀，真好听啊！月氏眼珠子转个不停，激动地抖了抖。少主让我保护好冉姑娘。哎呀，果然我没猜错，冉姑娘是未来少主夫人。哎，少主终于铁树开花了，对未来媳妇儿如此上心呐。南嫣然的全部心神都放在处理南文天的伤势上，并没有注意到玉的动静，直至翌日朝阳初升，他才完成了手头的大工程。最后从混沌古戒里取出了1枚升级玉骨丸，为南文天服下。叶灵将买了的灵药交给南嫣然。五妹，你忙了一下午和一夜，快去休息下，父皇这里有我。看着堆积成小山般的灵药，南嫣然怀疑南叶灵是把福山楼里所有那5株灵药全部买回来了吧。嘴角抽了抽，他暗暗感叹，不愧是太子殿下，就是豪横。好，有事叫我。应该成功了吧？一道巨响声竟然重演了，太丢人了！到底哪里出错了呢？明明每个步骤都对了呀，难道是方才那个丹炉有问题，不适合炼制须麦丹？还差29枚，不全部炼制成功，我就不出混沌古戒了。南叶灵看到南嫣然拿出的30枚须麦丹，表情已经有些麻木了。向来稳重的他，这几天已经不知道被南嫣然震惊到几次了。才过去不到2天时间，这个妩媚居然就已经炼制成了这么多丹药，有个天才妹妹是什么样的体验？南嫣然为南文天服下1枚须麦丹，转头就看到南叶灵依然一动不动。太子哥哥，发什么呆呢？还不快把丹药收起来，记得给父皇1天1枚。我当然记得，只是你这话……
南叶灵想说，这怎么像是离开前交代一下重要事情的感觉呢？南嫣然笑了笑，太子哥哥，你没猜错，明日我便和师尊以及师尊的人马出发去古兰国，血洗古兰国皇宫。我也去。不行，你得留下来照顾父皇。除了你，我不放心任何人靠近父皇。这里面有10颗升级玉骨丸，每过3天便让父皇服用1颗。可是，太子哥哥真的不必担心，此行绝无意外，只会有一个结果，那便是我们南国的旗帜飘荡在新王城的城墙上。你放心，我会照顾好父皇，预祝你们此行顺利。多余的话就不说了，我现在去处理南陵妃那个女人。小小南国贱婢，竟敢如此遮辱我！还有王红那个杂碎，竟也有胆子背叛我，把我骗到这里来。好，当真是好得很。等我回到古兰国，便是那个小贱婢和南国的末日。我要血洗整个南国，所有南国人一个不留。然而兰陵妃终究只能想想罢了。这时兰陵妃听到脚步声响起，由远及近，她顿时心头一抖，下一瞬无比悦耳动听的声音响起：王红，把刺牢打开。小贱婢想干嘛？他是要杀了我吗？你放过我，只要你放过我，你什么条件我都答应。放过你？哼，1年前你怎么不放过我父皇和我？对不起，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放过我，我保证不会找南国麻烦，我还可以让我皇帝解除南国与古兰国的附属关系。可是怎么办呢？我想要的只有你们古兰国皇室成员的命。王红，你真的要看着这个小贱婢如此对我吗？你别忘了，没有我就没有你的今天。若不是我当年看上了你，就凭你的垃圾资质，能有现在9阶领事的修为，能被派来这南国当国主，肆意享乐。你吃着我的软饭不报答也就算了，竟还伙同外人来害我吗？别叫了，很快你也会跟王红一样认我为主的。什么意思？你对王红做了什么？兰陵妃简直要疯了，认这个小贱婢为主，那怎么可以？南嫣然懒得理他，将傀儡丹递给王红，把这丹药给他喂下去。遵命，主人。别过来，你别过来，不要！片刻后，成为傀儡的兰陵妃朝南嫣然单膝下跪。主人。南嫣然面无表情地看着他。古兰国高高在上，权势滔天的长公主，已经是过去式了。处理好兰陵妃，南嫣然去到皇宫西边的宗祠，南国唯一的皇室护国长老便驻守于宗祠，没有大事是不会出动的。来到宗祠外，南嫣然朗声道：目光长老，五公主南嫣然有要事求见，事关南国命运。进来吧。无意扰穆长老清静，只是事情重大，必须告知您。南嫣然将古兰国所做的事儿全数说出，不但目光长老消化完，他直接说出此番前来的目的。明日我便和我师尊他们前去古兰国复仇，不知穆长老可愿与我同往？竟有这等事！一个冒牌货，竟然在我南国作威作福了1年。古兰国竟如此卑鄙无耻，欺人太甚。冒牌货和兰陵妃已被我弄成傀儡，他们的结局只会比父皇惨100倍。穆长老可要去看看父皇？去，当然要去。文天重情重义，品行上佳，却然遭此大难。唉，大难不死，必有后福。五公主，我跟你去古兰国，这口气不出，
难消老夫心头之恨。好，两人一同去南文天的寝殿，对上南叶林惊讶的眼神，南嫣然简短的解释了一下，目光留下陪南文天。南嫣然回烟雨殿做最后的准备。公主，你一定要小心啊，可不许受伤。放心，不会受伤的。而且凭你家公主的医术，鲜少有解决不了的伤。我先去修炼，你也不许怠慢哦，好好修炼，知道吗？话落，南嫣然便进了内殿，身影一闪，出现在黑域空间。这绿藤是怎么了？仙女姐姐，千金魔藤他想跟你出去玩，他在这里面待得太无聊了。主人，我也要出去玩。仙女姐姐，腾腾说他想和你契约，这样你们就能无障碍交流了。腾腾很厉害的哦，绝对会是仙女姐姐你收拾那些渣渣的好帮手。你想跟我契约吗？植物系灵宠吗？有意思，我现在还没有一件趁手的武器，这根绿藤倒是挺适合作为武器的。千骑魔藤剧烈地摇摆着藤身。愿意，我想战斗，一直闲着太无聊了。于是继小团子以后，南嫣然迎来了他的第二个灵宠。啊，主人，你身上有一生珠啊！哎呀，太舒服了。哼，腾腾，你能变小吗？能的。话落，绿光一闪，千骑魔藤长长的藤身猛地缩小，最后缩成了一个绿色手环，戴在南嫣然的右手手腕上。南嫣然看了一眼，白皙手腕上一抹绿，交相辉映，不仔细看就跟一只碧绿的手镯似的，谁会知道那是植物系灵宠呢？小团子，身为幻兽，你有什么技能？主人我至今还没有见你施展过呢。主人，人家还是个宝宝呢。哈，这小家伙不会是害羞了吧？主人，虽然我们幻兽一族，在我这个年纪还是宝宝，但我也不是完全不会一点技能的。我会。没事，主人不会笑话你的，也不会觉得你没用。你既是我的兽兽了，那无论你……顿了一下，南嫣然坚定的道：“无论你有没有用，主人我都不会抛弃你的。”主人，你真好。白圆球，你还没告诉主人，目前你掌握了什么技能呢？什么圆球？我是团子，白白的小团子。你这么圆滚滚的，不是圆球是什么？眼看两个灵宠要吵起来了，南嫣然连忙制止：“啊，好了，不许吵架，你们可是要相亲相爱、并肩作战的。”哼，谁跟他相亲相爱？南嫣然扶额，感觉以后的生活有的热闹了。小团子决定不理那根藤。主人，只要是还不到灵宗修为的人或兽，我可以将他们幻化为任何东西。什么？幻化为任何东西？是他理解的那样吗？就是比如在战斗中，我可以把主人你的对手幻化成你想让对方成为的东西，猫、狗、鸡、鸭、鹅什么的都可以，只要对方是灵宗境一下就行。对方成了一只鸡或一只鸭，是不具有丝毫战斗力的，任主人你收拾。哼，小团子，你有这么逆天的技能，居然还不好意思，还害羞，搞什么？主人，我还没有说完。小团子的声音有点郁闷，是不是被你幻化以后的状态有时间限制？时间一到，对方就可以恢复原样？不仅有时间限制，时间还很短，以我现在的能力，只能维持对方变异状态一息时间。在战斗中，很多时候一息之间就能够决定对战双方的结局了。小团子这个技能对他来说绝对是开挂了。可是主人，不仅维持时间有限，在实施对象上也有数量限制，一次最多只能对付5个人，还无法连续使用。用一次以后，我得休息大概1周时间才能恢复力量。
可以再次使用。主人，我是不是很没用？胡说什么呀？给主人我自信起来，你很有用的，超级有用。你看啊，你还这么小，还是一只幼兽，就会这么厉害的技能了。很多成年的兽兽都比不上你好吗？真的吗，主人？我现在也很厉害。很厉害，而且随你渐渐长大，实力提升，你会越来越厉害。什么时间限制、数量限制的都不成问题。你终会做到不受任何限制，随意使用自己的所有天赋技能。谁还没有个成长期呢？南嫣然相信小团子成长起来以后绝对非常恐怖强大，难逢对手。哦，主人真好，还超级美。主人，我一定会努力修炼，快快长大，好好保护你。主人，我也一样。我相信你们，我也会保护好你们。灵宠和主人的实力是息息相关的，主人强大，自然会反哺灵宠，反之亦然。呀，差点忘了这个，嘀咕了一声，南嫣然朝那个跟大爷似的男人走去了。玉大爷，这些书你都看完了？闻言，玉眉心机不可察的蹙了一下。大爷，我，小丫头，不许叫我大爷。这家伙莫不是以为我叫他大爷是说他老？我分明是在说他通身的派头和气势，以及跟我说话的姿态，跟个大爷似的。死大爷非彼大爷。南嫣然脚下一笑，决定逗一逗这个冰雕一样的男人。这称呼怎么了？不好吗？如果你想我叫你大妈的话，可以继续那样称呼我。冷不防听到这话，南嫣然愣了一下，随后眼角一抽，这厮真是算他狠。神他妈大妈，我妥妥的风华正茂的少女一枚，好吧。哼！南嫣然转身就离开了黑域空间，真是个嚣张至极的家伙，在他的地盘居然还如此不加收敛，姑且先晾晾他。次日，南嫣然和月石、目光长老等一行人动身前往古兰国。月石手一扬，一枚形状小小的飞行灵器出现在众人眼前。眼前一晃，小小的飞行灵器瞬间变成巨大的飞船。月石带着南嫣然飞上飞船，目光长老、王红、蓝灵飞等人陆续上船，最后便是月石的人，足有300人，200位灵师，100位灵宗，并且7、8、9阶的高阶居多。叶长老，多久能到古兰国？灵州1日千里，入夜便可降临古兰国皇宫。入夜吗？哼，挺好的，在那帮人熟睡之时，打他们个措手不及。叶长老可有短时间内提升实力的丹药？冉姑娘，你不会是想……你可千万别那么做呀！我们的人手收拾古兰国那帮人绰绰有余了。那种丹药其实就是透支修炼者未来的修炼运道，引爆身体潜能，短时间实力是得到提升了，可药效过后实力倒退不说，根基也会受损，以后几乎不可能进阶了。叶长老莫急，我像是那么傻的人吗？我问你这个不是要给我自己用？南嫣然哭笑不得，不过这老头的关心倒是让他心头微暖。月石松了口气，他就说嘛，冉姑娘这么聪明的人，怎么会做那种糊涂事？那冉姑娘你是？南嫣然瞥了王红和蓝灵飞一眼，于是月石便明白了，得是给那2个傀儡用的。冉姑娘果然物尽其用，要将那2个傀儡的价值发挥到极致。此为禁丹，在各大学院门派势力中是明令禁止服用的。我也是偶然得到，一直放着没管。若不是冉姑娘你今儿提起，我都要忘了它的存在了。多谢月长老。等到了古兰国，南嫣然便让那2个傀儡服下。夜幕笼罩大地，宣布这一天将要结束。飞船也临近古兰国王城，目光长老眼神凌厉，
浑身气势摄入，蓄势待发。子夜时分，载着数百人的飞船降临在古兰国皇宫上空。南嫣然睁开屹立惑人的桃花眸，眸内锋锐一闪而逝。要开始了，去途径古兰国皇室成员，若遇不敌者，便自爆丹田，誓死诛杀对方。遵命。遵命，主人。两人领命，岳氏看得目瞪口呆。感情以进丹提升实力还没完，自爆丹田才是那两人的结局啊！冉姑娘真是，高啊！公主，老夫保护你。岳氏本想说他来保护，随即想到这古兰国的3位护国长老中有1位是1阶灵王，他得收拾那个灵王，便没吭声了。惨叫声与兵革声交织，灵力波动不曾停止，浓重的血腥味弥漫在整座皇宫。王红和兰陵妃很快就解决掉了所有的皇子公主，两人朝着古兰国君的寝殿掠去。而古兰国君被宫里的动静惊醒，在发现宫里的侍卫都快死完了后，顿时想要逃出皇宫，连质问究竟是何人在皇宫撒野的勇气都没有。先保住命再说，命没了，一切都没了。他不管不顾地冲向宫外，却撞到了一道金光壁上，被狠狠地弹飞，重重地砸在地上。古兰国君咽下喉间涌上来的腥甜，使尽了各种招数，都没能将金光壁破开。金光壁纹丝不动。国君3道身影落在古兰国君身后。国君，我们3个已经试过了，没用。这法宝我们是破不开的。您跟我们一起去杀敌吧，岂能有那帮人如此嚣张？古兰国君双目赤红，5阶灵宗的威压尽数释放出来，袍袖无风自动。他们究竟是什么人？为何要与我古兰国作对？100位灵宗，200位灵师，这不是云州能有的势力呀！我古兰国何时得罪了这等庞然大物？现在不是探究对方身份的时候。国君，我和大哥、二哥留下来拖住那帮凶徒，你快从密道离开皇宫。你们快护送国君从密道离开，誓死保护国主安危。是。密道，3位长老，朕会记住你们为朕、为古兰国做出的贡献。深深地看了3位护国长老一眼，古兰国君就是和隐卫们奔向密道入口，只是一行人才掠出1米，就被阻拦住了去路。兰陵妃和王红各自手持自己的武器，一身煞气立于古兰国君等人前方。两人身上的衣服已经被鲜血浸透，分不出是别人的还是他们自己的。古兰国君还不知道自己的皇子公主被2人尽数诛杀的事儿，见兰陵妃血染衣衫，以为他是跟入侵皇宫的凶徒搏杀受的伤，心疼不已。他连忙冲上去拉住兰陵妃的手。王姐，这皇宫是保不住了，你快跟皇帝我从密道离开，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只要我们还活着，未必就没有东山再起的时候。兰陵妃面无表情地看着古兰国君，忽然诡异一笑。一旁的大长老感觉到不对劲，立即示警：国君小心！然而已经晚了。利刃刺入肉体的声音响起。王姐，你……生机散尽，他死不瞑目地倒下。孽畜，你竟杀了国君！他可是你亲弟弟呀！大长老咆哮着，浑身灵力震荡，空气都被震出了一圈圈涟漪。给老夫死！蕴含着强大灵力的杀招猛地向兰陵妃轰去。2长老和3长老也一样，悲痛使得他们红了眼，只想将兰陵妃碎尸万段。一众影卫则朝着杀了国君的兰陵妃的同党王红出手。兰陵妃和王红知道眼前的人他们解决不了，那些影卫还好说，全是灵师境的，不是吃了净丹以后实力大增的他们的对手。但那3个护国长老，1个灵王，2个高阶灵宗，是能碾死他们的。是时候自爆丹田了。
当即两傀儡开始燃烧丹田，当丹田燃烧到极致以后，丹田和肉身将会爆裂，威力无穷。察觉到两人竟然在自爆，大长老等人立即就要退开，可还是晚了一步。巨大的响声似要将夜空撕裂，狂猛的爆炸波使得附近的宫殿轰然倒塌，夷为平地。大长老从地上爬起来，看着两个弟弟的惨状，怒滋欲裂。二弟，三弟，大哥，你别管我们了，快逃，快去密道。是啊，大哥，我们为了抵御那两个孽畜的自爆威力，耗尽了灵力，现在丹田灵力枯竭，已经是没有战斗力了。我们不能拖累你。别说了，我是不可能扔下你们的，要走一起走。哈哈，还真是兄弟情深呢。是你，今夜进访我古兰国皇宫的是你南国。那个南国国主每年来古兰国朝拜，都会带着他的痴傻妖女，以那妖女出众的容姿，他想不记得都难。可他不是被兰陵妃整得凄惨无比吗？怎么会？哼，难为你个古兰狗贼，还记得我这么个小角色。你们三个想好怎么死了吗？臭丫头，好大的口气！看来你还没有认清形势啊！这里也是我南国领地，明白吗？卑贱弱小的南国，明明是我们古兰国的附属国，怎么会有反抗的能力？你们怎么敢？大长老双眸充血，当即就运起稍稍恢复了一点的灵力，朝南国的旗帜打去。南嫣然却是半点不慌，眉头都没有动一下。一个身影突然闪现，于半空中截下了大长老的那一击，并力道十足的将那一击返还了回去。大长老看着自己发出去的攻击，惊得突然出现的人之手强盛了10倍，朝自己袭来，面色大变。大哥，快躲开！大哥，可躲得开吗？月石表示，他发出去的攻击还没有落空过。大哥，大哥！妖女，你到底对长公主用了什么妖法，使得她反过来对国君和我们动手？你们去九幽地狱问他不就知道了。目光长老，你去送他们上路吧。是，公主。目光长老心中畅快，他身为南国护国长老，由他首任古兰国护国长老，再合适不过了。身影一闪，目光长老自半空降落，手中凝聚着2团灵力光球，砸向了缺胳膊少腿的古兰国2长老和3长老。那2人灵力枯竭，压根没有反抗能力，于绝望中被灵力光球震碎了心脉，两命呜呼。不！大长老挣扎着从地上爬起来，惊痛不已。二弟，三弟，到你了，你该庆幸老夫没有虐杀人的爱好，不然必叫你们3个尝尽我们国主受的苦。你们也不用想着自爆，古兰国覆灭已成定局，就算你自爆又有什么用呢？只会断了自己往生的路。大长老心中一颤，极度的愤恨让他本来想不管不顾的自爆，能带走一个是一个，但他到底还是迟疑了。他自爆的心并没有那么坚决，他也并不能完全接受自爆的后果，他不想没有来世。不用你动手，我自己来。大长老绝望地闭上眼睛，抬掌击向自己的天灵盖。古兰国唯一的灵王强者就此陨。冉姑娘，所有反抗者都已被我的人诛杀，剩下的都是愿意归顺南国的嫔妃和宫女居多，以及一部分侍卫，他们都已被我的人交到一处空旷的地方，你要不要去看看？南嫣然没有嗜杀的爱好，
除了古兰国皇室成员以及他们的拥护者之外，只要愿意归顺投降的，他对他们的命就没有兴趣。南嫣然去了那片空旷之地，那里已经密密麻麻站满了人，每个人都神色惊恐，瑟瑟发抖，显然还没有从这场惊变中回神，同时也担忧自己未来的处境。看着那被一众强者拱卫而来的绝色少女，众人不由得低下了头，不敢直视少女的面容，四周鸦雀无声。诸位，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南国五公主南嫣然。从今天起，古兰国彻底覆灭，不复存在。这里是我南国，愿意归顺南国者，便是我南国的子民，我不会动你们。但是，若有不愿意归顺者，要么立刻滚出我南国国土，永世不得踏入；要么死。表面归顺，实则心里怨怼我南国者，最好祈祷别被我抓到，下场不是你能承受的。公主，我们愿意归顺。从此刻起，我们就是南国子民。我们真的诚心归顺，请公主明鉴。很好，既然你们都愿意归顺，我也不为难你们。除了宫中嫔妃是必须得离开皇宫的，其余人等愿意继续留在宫中做事的，站到左边；不愿意留下，想出宫自谋生路的，站到右边。明日我便让你们离宫，给你们1炷香的时间，好好考虑一下。不多时，人群移动，分左右而战，中间则是没有选择的嫔妃。南嫣然目光一扫，总体而言，愿意留下的居多，想离开皇宫的约莫有100多个。既然你们愿意留下做事，现在便去将整个皇宫打扫一遍吧，所有的尸身都找个地方堆放在一起，由我处理。是，公主。众人恭敬地领命而去。南嫣然看向右边和中间的人，你们便在此度过一晚，明日我会让人将你们这个月的月俸发放给你们，到时你们收拾好自己的东西，就可以离开皇宫了。南嫣然和月石以及目光长老随便进了一间宫殿休整，商量之后的事。公主，古兰国皇室全员覆灭，他们的文官武将没有了效忠对象，对新主的到来应该不会抵触吧？那可未必。冉姑娘不必担心，谁若不服，我倒没担心，那些人不是问题，就算他们想留下继续为官，我还未必都要呢。在他眼里，那些原古兰国的文官武将已经是俘虏了，既是俘虏，归顺南国者昌，逆南国者亡，能者留下，不者滚蛋。而最大的问题其实还是南国军事的实力，实力强大了，谁敢不服？南嫣然眸色渐渐地转为幽深，他得尽快地提高南国军事的实力。天将亮时，月食撤掉了惊波，王城中熟睡的人一觉醒来，将会发现变天了。朝堂上，一众大臣等着他们的国君来上朝，谁知道没等来他们的国君，却等来一个约摸14、15岁的绝色少女。在众人惊骇的目光中，少女施施然在龙椅上落座，她左右两边各立着一名老者，老者身上隐隐散发出的气势令人心惊。目光在底下众人的脸上扫过，南嫣然笑盈盈的开口：“人都到齐了吧？”放肆！你们是什么人，竟敢闯入这金銮殿？国君的龙椅也是你个黄毛丫头能坐的，还不快滚下来！威武将军，跟这3个狂徒废什么话？还不速与本将一起将他们拿下！上朝不能带武器，他们运气凌厉，赤手空拳朝南嫣然3人扑了过去。目光长老是5阶灵宗，知道自己不是那2人的对手，便全心护着自家公主，其他的交给公主的那位灵王师尊吧。越是压根儿懒得动手，威压释放，狠狠地朝那扑过来的2人压下去，直压的2人重重地砸在地上。威武将军吐出一口血。灵王，这出现在他们古兰国的灵王强者，究竟是从哪儿冒出来的？难道是从别的州来的？见那2人不敢再轻举妄动了，月石这才收起了威压，
这时，一个大臣抖着手指指着南嫣然：“我想起来了，你是南国的一个公主。”一时激起千层浪。什么？她是南国公主？我也想起来了，就是南国公主。她跟南国国主来我们这儿朝拜过。确实是南国公主，这模样我不会记错的。既然诸位已经认出来了本公主，倒也省去了本公主自我介绍的时间。你们的国君和他的子嗣，以及3位护国长老，于昨夜已被我的人尽数铲除，尸骨无存，古兰国覆灭，九州大陆不再有古兰国这个国家。郑国元帅和威武将军已经从地上爬起来，闻言大惊：怎么可能？你们南国怎么会有这种实力？但看到南嫣然身旁的月石，两人面皮抽动了2下，脸色瞬间灰败下去。此人是3阶灵王，他们的护国大长老是1阶灵王，确实不是此人的对手。此刻除水云国以外，云州另一个大国便是我南国，而你们……他故意停顿了一下，果不其然，不少大臣脸上泛起了恐慌之色，生怕自己会殒命于此。南嫣然微微一笑：你们这些前朝朝臣，愿意归顺我南国者站到左边，不愿意归顺者站到右边。不要搞表面归顺，实则心中不忿，想法子搞事的小把戏哦。被本公主揪出来，可就不是一个死字那么简单了。时间宝贵，可别考虑太久了，否则本公主来替你们做出抉择。一众大臣都不是傻子，不愿归顺的后果是什么，他们心如明镜。自古以来，朝代交替，那些不肯归顺投降的人都只有一个结局，那便是死。这位南国公主提出来的是生死抉择，能活着谁愿意去死呢？这个抉择并不难做，古兰国覆灭已成定局，他们无法改变，只能顺应局势，保全自己和家人。很快，左边便站满了人，而右边也不是完全没人，有3个人站在右边。3人脸上的表情或视死如归，或愤恨不平，或固执倔强。左边队伍里的郑国元帅看着右边的一人，惊呼一声：威武将军，你……郑国元帅不必劝我，国君对我有知遇提拔之恩，我不可能背叛他，去效忠杀死他的人。我没有能力为国君报仇，便只能如此，全了我与国君的君臣之情。话落，威武将军抬手抹掉嘴角的血迹，一脸平静。郑国元帅知道劝不了他，不再开口。南嫣然冷眼看着，心里半点波动都没有。成王败寇，立场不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倘若不是他穿越而来，半年后和平条约结束，这个威武将军就会领兵踏平南国。现在这些人的处境可比本来南国会遭受的好多了，至少他们还有抉择的余地。有人看着右边的另外2人：曹太傅、李丞相，你们……曹太傅一甩衣袖，老脸固执又古板：一臣不是二君，老夫生是古兰国的人，死是古兰国的鬼。众人叹气，曹太傅性格固执刻板，认定的事情10头牛都拉不回来，倔得要命。小贱人，让本相归顺你南国，我呸！你那狗屁南国也配？不过是我古兰国的附属国，竟还妄想本相归顺你们，做梦！小丫头片子还不知道吧？本相告诉你，你南国与我古兰国是签订了和平条约的，你杀我古兰国君，灭其子嗣，已然违反了和平条约。你南国将会为大陆所不容，很快就会受到惩罚。妄想踩着我们古兰国成为云州2大国之一，痴人说梦。闻言，左边队伍的那些人这才想起和平条约的事儿，方才太过紧张，受惊过度，他们竟是忘了这一茬。顿时10几个站在左边的人眼睛一亮，立即走到了右边去，神色也不再畏惧，而是与李丞相一样得意，
竟是当场反水，还有7、8个面色犹豫，想走到左边去，却又怕南嫣然一怒之下把他们都杀了。郑国元帅眯了眯眼，看着龙椅上始终淡然自若的少女，以及他左右两边一脸老神在在的月石和目光长老，心头一动，这少女好生淡定，她到底有何倚仗呢？剩下2、3个和郑国元帅一样，人精中的人精，并未轻举妄动。他们觉得这位南国公主来势汹汹，一夜之间就颠覆了一个大国的命运，手段如此凌厉凶猛，应该不会那般大意，来打没把握的仗。威武将军看到这一幕，本来平静的面容霎时变得灰白，他抖着唇对来到右边的人厉喝：你们快回左边，别犯蠢！威武将军，你怎么回事？亏我们还敬你是条好汉，誓死不屈，你却让我们回去驱逐那个触犯了大陆律法的黄毛丫头。就是啊，威武将军，你脑子里哪根筋搭错了吗？一个即将受到大陆司法部制裁的罪人，我们若是与他同流合污，少不得会被牵连呢。你要去左边随意，我不拦着，反正我是绝对不会回去的。郑国元帅，你们几个是疯了吗？还待在左边干嘛？快过来呀！你们可别跟那妖女同流合污啊！到时大陆司法部的使者过来，你们能把自己摘干净吗？看着底下闹哄哄的场面，南嫣然不怒反笑，他是真的开心，倒是要感谢那个李丞相了。若不是他，怎会测出如此多的墙头草，省了他不少功夫。一直留意着南嫣然的郑国元帅看到他脸上愉悦的笑意，越发肯定了心中的猜测。这少女果然有备而来，不惧和平条约的规则。他同情地看了右边处于狂欢状态的那些人一眼，叹了口气。那些人的结局已经注定，本来能活，却被自己蠢死了。威武将军是吧？你既出言劝阻他们，看来你也是知道内情的人喽。可惜啊，好言难劝该死的鬼，你的一片好心注定是要白费了。妖女，大祸临头，居然还在大放厥词！你敢动我们，就不怕大陆司法部的使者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吗？哼！李丞相，大祸临头的是我们，为了自己能留个全尸，嘴巴还是闭紧点为好。先违反和平条约的是我们古兰国，所以南国出于自保和反击，覆灭古兰国是没有触犯大陆律法的。你胡说八道些什么？我们古兰国何时违反条约了？我怎么不知道？就是，你想讨好那南国妖女，也用不着如此睁眼说瞎话吧？国君和长公主将南国国主囚禁折磨了1年，这事儿你们当然不知道。若叫你们知道了，消息难保不会走漏，被大陆司法部知道，古兰国岂有好果子吃？什么？这不是真的吧？威武将军，你可不能骗我们呐！怎么会这样？完了，全都完了。我也希望是假的，但很可惜，国君和长公主在和平条约期间对南国国主下手的事千真万确。以那南国国主的伤势，想必是活不成的。李丞相再也承受不住这个打击，后退了几步，瘫软在地上。天啊，他到底做了件什么样的蠢事啊？明明可以有活下来的机会，可他却自作聪明，硬生生的将那机会推了出去。不仅如此，还误导了那么多人，连累他们跟他一起受死。都怪你，你可害死我们了！要死，你自己去死行吗？什么仇什么怨呢？你要拉着我们下水？你实在可恨，我真的不该相信你的鬼话。顷刻间，感激李丞相的人都变得对他怨怼不已，场面分外滑稽。公主，都怪李丞相误导我，我是真的愿意归顺南国，还请您别生气，对我网开一面呢。南嫣然侧手看了一眼目光长老，后者会意，身影一闪，就已去到了说话的那名大臣面前，抬手扼住了他的脖子。
筋骨断裂的声音响起，那大臣连惨叫声都没有发出，人就倒了下去。看到这一幕，右边的人简直要吓晕过去了。刚刚还在说话的人，眨眼间就成了一具尸体。左边的人则庆幸不已，还好他们赌对了，没有贸然跟着跑去右边，不然李承夏的下场就是他们的结局。此毒服下立刻发作，你们会连痛苦都来不及感受就已毙命。你们是选择自己了结，还是让我的毒药帮你们一把呢？给我毒药吧。你们快点选，别让老夫我动手。愿意归顺我南国是可以活命的第一要素，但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墙头草，下场只能跟方才那些人一样，成为一滩血。你们几个是愿意留下来继续为官，效忠南国，还是辞官离开，另谋出路？不想继续留下为官的，现在就可以领了这月俸离开了。想留下的呢，也不代表你的官位就稳了。若被发现无才无德，在其位不谋其事，那抱歉，你的官不仅当到了头，还得按律惩处。穆长老，那些想辞官离开的人，这个月的月俸便麻烦你先垫付一下。他心中暗暗叹了口气，谁让他现在身上没几个钱呢？介绍一下你们自己吧。微臣是镇国元帅崔哲。诸位暂且回府，待本公主和太子殿下整顿好朝堂，便会通知你们来上朝。是。几人退下，但有一个例外，崔元帅为何还不走？公主，微臣斗胆问一句，国君他……父皇他在养伤，一时半会儿无法上朝处理各地政务。太子殿下监国，朝中事务暂时交由他代为处理。微臣定当全力辅佐太子殿下。待崔哲走后，南嫣然问穆光长老：“穆长老，那威武将军的兵权肯定是要掌握在我们南国的将领手中，你觉得哪位将领可以接任？”公主啊，你这可把老夫问住了，老夫也不知道啊。没什么大事，穆光长老几乎不会踏出宗祠一步，对朝中的文官武将还真不熟悉。好吧，那让太子哥哥拿主意。穆长老，走，又到了你要花钱的时候了。不过你放心，古兰国的国库都归我们了，待我回头打开国库，必定补上你的损失。穆长老想说，公主，老夫的钱你随便花，老的给小的花钱怎么了？五妹，事情可还顺利？他昨晚一夜未睡，就怕出现意外，不敢想五妹若是被擒，会遭受到的种种恐怖对待。一切顺利，整个皇宫都是我的人了。那些古兰国的朝臣们不愿归顺的，我都处理了。太子哥哥，父皇如何？顺利就好。五妹，辛苦你和你师尊他们了。父皇的脸色看上去好了些。还好，不辛苦。南嫣然略有些心虚，这场对古兰国的反击纯属单方面碾压，他甚至都没怎么活络一下筋骨。最辛苦的莫过于那两个傀儡了。太子哥哥，迁都吧，这前朝的王城灵气比我们的王都要多很多呢。父皇一时半会儿无法恢复如初，那些新君登基以后该处理的一系列事务，需要你来代为处理。好，迁都之事确实刻不容缓，我这就召集群臣，将古兰国覆灭之事告知于他们。你挑选好可堪大任、赤胆忠心的将才，前朝威武将军的兵权等着人来接任，以及冒牌货祸害南国1年，朝中肯定多了不少蛀虫，趁此机会将他们一一拔除。五妹，这样吧，我监国，你摄政，如何？我觉得你很适合。听出南叶灵语气中没有半点开玩笑的意思，南嫣然嘴角抽了抽。摄政？是让他当摄政王的意思吗？等你处理好了那边的事，和诸位大臣过来到这边了再说吧。好。
太子哥哥为何叹气啊？没事，只是希望父皇尽快好起来。好吧，那你处理好那边的事儿，跟我说一声，我和师尊去接你和父皇过来。父皇现在的身子骨也只有师尊的飞行法器灵舟才适合转移他。南叶灵拒绝的话咽了回去，本不想麻烦妩媚的师尊，可关系到父皇，他就不得不慎重对待。最多3日，3日内我定当与诸位大臣安排好迁都一事。好，那暂且就这么说定了。结束联络，南嫣然收起了传讯石。南嫣然一脸兴致勃勃：“穆长老，师尊，走。”徒儿，去哪儿啊？当然是去国库。古兰国确实有大国的牌面，很好，国库很充实。目光长老，之前你花了多少钱，尽管去拿。还有师尊，我也不知道你赠予我和太子哥哥的传讯石是什么价格，你就在这国库里挑你看得上眼的等价物品吧。公主，老夫真的不缺钱。是啊是啊，徒儿啊，你跟我客气啥？2个传讯石而已，不必放在心上。南嫣然若有所思地看着这俩老头，半晌点点头。那好吧，既然国库里的东西不能够让他们动心，以后他再找机会把人情还了。南嫣然拿了个空间袋，在灵药区挑选自己需要的灵药。南叶灵和那些朝臣们很快就要迁都过来了，到时也会带领一批士兵来驻守王都。他要炼制一大批供士兵们提升实力的聚气丹和破世丹。这个计划早就在南嫣然的脑子里生根了，只是一没时间，二没有炼丹所需的灵药。现在倒是解决了，这国库里他所需的灵药库存丰富，够他炼制大量的聚气丹和破世丹。知道南嫣然的打算以后，月石和目光长老都惊呆了，看着南嫣然的眼神要多怪异有多怪异。怎么了？干嘛这么看我？公主，咱别异想天开行吗？聚灵丹和破世丹的丹方早在1000年前就随着九地的陨落也一同消失了。就算丹方没有消失，但这2种丹药也只有九地能炼制，你怎么可能？是啊，徒儿，世上是没有能提升修为境界的丹药的。就如那金丹，也只是短时间让人实力暴涨，可付出的代价你也知道。修炼一途，只能靠自己稳扎稳打的修炼，才能获得实力。丹药是不可能做到的。唯一的办法是让一个人把自身的修为渡给另一个人。只是修为来之不易，有谁愿意把自己辛苦修炼得来的修为送给别人呢？你们2个说法都不统一，一个说我炼不成丹，一个说世上没有提升实力的丹药。成不成的，你们就等着最后看结果吧。我炼丹去了，这几天就劳烦你们2位多看着点皇宫内外了。算了，年轻人呐，就是不撞南墙不回头。等公主炼丹失败了，就会知道要听老人言了。看冉姑娘如此自信，莫非世上当真有能提升实力的丹药？南嫣然溜回自己住的宫殿，吩咐门口的宫壁不允许任何人来打扰以后，他便进了混沌古界空间。想着目光长老的话，南嫣然眸光微闪，他的确所言非虚。聚气丹和破世丹在这片大陆已经近1000年不曾出现过了。不只是这2种丹药，还有很多丹药的丹方都失传了，丹道也逐渐没落。炼丹师本就稀少，现在更是极为罕见，出现一个，各大势力都要抢破头拉拢。看着悬浮在空中的巨大典籍，南嫣然冉冉，多亏了我有古医传承，你这么个逆天的宝贝，也不知道是谁创造出来的。感叹完，接下来的3天，
南嫣然都在炼丹中度过。好在聚气丹和破世丹比续脉丹容易炼制一点，倒没有出现炸炉或者坏丹的情况，并且品质全都是上品。直到传讯时有了动静，南嫣然才停止炼丹。南叶灵的声音从传讯石中传来：“五妹，我这边准备的差不多了，你可以来接父皇和我了。”好，我现在就过去。南嫣然找到月石，不好意思地说出自己的请求：“岳长老，有件事儿我得麻烦你一下了。”冉姑娘不必跟我客气，借用下灵舟而已，小事一桩。除了有自家少主的因素之外，月石自己也很欣赏这个灵动狡黠的小丫头。南嫣然弯了弯唇，没说什么，默默地记下了又一个人情。目光长老和月石的人留下镇守皇宫，南嫣然则和月石乘坐灵舟去往南国王都。不，迁都以后就是南国的前王都了。一天很快过去，灵舟在王都皇宫降落。南嫣然第一时间便去看望南文天，他肯定是不会连夜启程的，休息一晚，明日再走。南文天的气色比南嫣然离开时又好了一些，断掉的经脉也在逐一续上，那些断骨和骨折的恢复情况也不错。即便在预料之中，南嫣然还是难掩欢喜。再过几天，父皇应该就能醒过来了。太好了！次日一早，南嫣然让千机魔藤卷着南文天的床榻送上灵舟。灵舟很大，能容纳500个人乘坐，放区区一张床榻自然不在话下。南叶灵惊奇地看着这一幕，灵植一般都很脆弱，是没什么战斗力的，眼前这根绿藤给他的感觉却很不一般，他看不出它的品种。五妹，这是你的灵宠？千机魔藤不愿意搭理主人之外的人，嗖地窜回了南嫣然的手腕上。挺特别的。我们上去吧。话落，南嫣然带着清河上了灵舟。南叶灵在中州学院也是见过灵舟这种飞行法器的，只有院长和长老那种级别的高层才有。他不由得暗叹，五妹的师尊身份来历绝对不一般。灵舟载着几人飞入云端，朝南国新王都驶去。至于那些王公大臣们，自然是自行前往新王都。公主，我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我猜啊，你要说的是你晋级了？啊，公主，你怎么知道啊？你傻呀，当然是看出来的，你又没有带掩饰修为的法宝。我忘了，修炼者是能看出修为比自己低的人的实力的。修为比自己高的人的实力也能看出来，只要他们没有隐藏修为，并且散出了灵力波动。这个我知道。公主，真的没想到我竟然这么快就突破先天4阶了，感觉跟做梦似的。你的资质不差的，好好努力，走出一条自己的路来。而且你离突破先天5阶也不远了。啊，公主，您在跟婢子开玩笑吧？我从不开玩笑，等着吧，你很快就知道了。公主勾起了她巨大的好奇心，居然没下文了。越是没想探听别人说话，奈何她耳力太好，所以南嫣然主仆的对话都进了她的耳中。冉姑娘说那个小丫鬟很快就要突破先天5阶。月石立刻就联想到几天前南嫣然要炼制让人提升实力的丹药。她真的成功了？乖乖呀，冉姑娘还能更变态点吗？公主，怎么了？我把二皇姐给落下了。公主，二公主她3天前就回云州学院了，她估计还不知道古兰国被您的师尊覆灭了的事。哦不，她家公主有个灵王师尊的事儿，没几个人知道，二公主也还不知道。这样啊，清河，你想去学院吗？或是拜入某个宗门？公主，我不必有所顾虑，只要你愿意，我就能为你达成所愿。我愿意。公主，对清河来说，这不亚于再造之恩。
清河定当竭尽全力提升自己，追随你的脚步，不浪费这个机会，不辜负这份恩情。希望你不负初心，另外以后不许以婢子自称。南嫣然当然不是在做慈善，在没有强大到无所不能、无坚不摧之前，人始终是独木难支的。他需要培养自己的势力。清河是自小照顾原主的人，培养他自然好过另找陌生人。婢，我谨记于心。云州最好的学院就是云州学院，最好的宗门是凌霄宗，你中意哪个？天才的想法就是与他们凡人不同。云州学院吧。清河不知道宗门是什么样的，想象都想象不出来。学院2个字，总归还有几分想象余地。好，那便这么定了。灵舟降落兴王都皇宫时，夜色已深，安置好南文天，南叶灵便让南嫣然去休息了。虽然南文天不需要人守夜，不过他还是想留下。南嫣然一夜好眠，用过早膳，他将一枚聚气丹给了清河。此为聚气丹，可助灵王境之下的灵修提升1个小境界。怪不得公主你说我很快会突破先天5阶呢，原来是因为这个呀。南嫣然有些好笑，这丫头倒是对她的话深信不疑，换个人肯定各种质疑她这丹药的真实性和作用。清河服下聚气丹，当即他的体内就充斥着一股极为浓郁的灵气，灵气游走在他的4肢百骸、奇经8脉之中，最后汇入丹田。但他们没有进入灵气储存室，而是全部的涌入了灵力储存室。那些涌入灵力储存室的灵气，无需炼化就已经成为了灵力。清河还来不及震惊，怎么会这样？丹田就猛地一热，突破的信号已至，他连忙收敛心神，专注突破。见状，南嫣然勾了勾唇，很满意聚气丹的效果。片刻后，代表着进阶的光圈在清河脚下出现，随着光圈没入他的眉心，他周身散发出先天5阶的灵力波动。清河睁开眼睛，别提有多兴奋了。公主，我突破了，您炼制的聚气丹也太神奇了吧。而且他感觉得到自己的修为是实打实的，没有一点由于短时间从3阶到5阶因而根基不稳的虚浮感。先天境9个小境界，对于资质不差的灵修来说，1到6阶的修炼晋级过程并不会太困难，所以花时间也不会太漫长。7到9阶的高阶阶段才开始真正有了难度，修炼过程越来越不易，晋级的速度也会慢下来。所以你要有个心理准备，之后到了先天高阶的时候，不要有落差感。谢公主提点，我记下了。对了，公主，你服用聚气丹了吗？现在是不是2阶灵士了？我已经到了1阶灵士境巅峰了，只差一个契机就能够突破2阶。我打算等突破2阶以后，再服用聚气丹，一举进阶到3阶灵士境。清河瞪大了眼睛，已经不知道说什么了。公主从修为尽废到跨过先天境，晋级1阶灵士境，再到现在1阶灵士境巅峰，也才半个月呀！这晋升速度也太变态、太妖孽了。清河笃定，未来九州大陆的风云人物中，必有自家公主一席之地。卧龙殿是南文天现在的寝殿。南嫣然过来的时候，南叶灵和目光长老正在外殿下棋，打了声招呼，他便进内殿查探南文天的身体情况。等南叶灵和目光长老结束一盘棋局，南嫣然才走过去。他手一扶，两人面前出现了一个小玉瓶。南叶灵目露疑惑：“五妹，这是？”目光长老则想到了南嫣然几天前说的话，意识到了什么，面色一变。聚气丹，灵王境之下的修士服用以后，可以突破1个小境界。你们快试试，不用怀疑，清河已经突破先天5阶了。这……目光长老心头巨震，公主竟真的炼制出来了，她究竟是怎么做到的呀？丹方明明失传了呀！南叶灵虽然也震惊，但比目光长老好点，他好像渐渐习惯了这个妩媚的种种惊人之举。
目光长老还是有点不信邪，当即打开小玉瓶，将里面的聚气丹倒入口中，丹药入腹，药效立即发挥，跟千和一样，炸开的灵气涌入了灵力储存室以后，立时成为灵力，助目光长老进阶。感受到自己身上的灵力波动，目光长老心头大喜。6阶灵松，恭喜目长老晋级。话落，南叶灵也倒出自己那枚聚气丹送入口中，结果当然没有意外，他由2阶灵视境进阶为3阶灵视境。公主，老夫不该质疑你，天才炼丹师非你莫属啊！哈哈哈哈！老天有眼呐，我南国皇室竟能出一位炼丹师。五妹，多谢了。这里面有50枚聚气丹，50枚破世丹。太子哥哥，等我们的将士们到了，你把他们分给资质不错的将士。我暂时也只炼制了这么点儿，只能暂时优先资质好的将士，接下来还会多炼制点的。这里面的丹药可是会遭天下灵修疯抢的。五妹，破世丹也是助灵修提升实力的丹药，与聚气丹有何不同？破世，顾名思义，当然就是突破灵视境了。破世丹能让先天9阶的灵修无障碍晋级1阶灵视境，完成从灵者到修士的转变。先天境的实力虽然很弱，但它是灵修踏上修炼之途打基础的初始大境界。基础若是没打好，影响的是灵修的一辈子。先天9阶作为先天境最后一个小境界，重要程度不言而喻，无数人一辈子都卡在这里，无论如何都没法晋级迈入灵视境，成为修士。五妹，你是将士们的福星啊！这样的丹药绝对会卖出天价，而将士们无需花钱就能得到，他们不幸运谁幸运啊？包括他这个太子也是无比幸运的。煽情的话就不用说了，只要他们好好的效忠南国，永不背叛，聚气丹和破世丹就仅仅只是个开始而已。公主，那原属古兰国的将士，他们还得考察一段时间，真心归属南国，为南国效力尽忠的，我自然不会厚此薄彼。我也是这么想的，如此甚好。五妹，到时将士们问起丹药的来历，就说是一位与南国交好的仙医炼制的，盖因国君曾有恩于那位仙医，在实力还没有足够强大前，南嫣然不准备让他炼丹师的马甲人尽皆知。好，五妹考虑的很是周到啊。南叶灵也正是与南嫣然想到了一处，才有此疑问。他呢喃着仙医2个字，不由失笑，不愧是五妹，别人至多自称神医，他直接仙医，够自信够狂。这时岳氏自殿外踏步而来。徒儿，为师有事找你。南嫣然朝南叶灵和目光长老挥了挥手，便跟岳氏往殿外走去。岳长老，什么事？冉姑娘，就是你南国旧王都的浮生楼楼主冷风，他找不到你，便联系我了。他说你的2瓶极品洗髓灵液已经拍卖出去了，2个竞拍得主，一个经脉堵塞严重，修为多年停滞不前，一个修炼进度缓慢，吸收灵气困难。他们喝下洗髓灵液后，堵塞的经脉被疏通开，身体轻盈，修炼过程加快很多，不再像之前那么困难了。最重要的是2人都进阶了。事情传出去，在王都及周边地区引起巨大轰动，每天都有大批人冲进拍卖场，将拍卖场挤得水泄不通，只为见你，向你求购洗髓灵液。说到这儿，岳氏将一张黑金卡塞到了南嫣然的手里。你那2瓶洗髓灵液一共拍出了300万金币，拍卖场抽成10%，这张黑金卡里有270万。
你应该没时间再去冷风那里，所以我替他把钱付给你。别推辞，我身为所有地区的福生楼的高层，有义务这么做。太子哥哥，怎么了？五妹，我得回学院了。本来前2日就该启程了，但是他想看到父皇醒来，所以还是拖延了2日。这在南嫣然的意料之中。确实，你那边不能再耽搁了。今日父皇会醒来，你明日就启程吧。就是这朝中事务都得压在五妹你的身上。我封你为摄政王，你意下如何？不如何。太子哥哥，不瞒你说，王都我都不会久留，待父皇伤势大好，我就会离宫。一是送清河去云州学院，二是去寻找修复父皇灵石的办法，三是历练。修炼者是不能闭门造车的，必须要有所历练。太子哥哥，摄政王的人选有1个人就很合适啊。你是说穆长老？穆长老现在已经是6阶灵宗修为，那魏武将军已死，除了郑国元帅崔哲，南国再没有人是他的对手。而我师尊和他的人短时间不会离开王都，所以崔哲是不敢生出别的心思的。而且我观他应该不会有2心。好，那便封穆长老为摄政王，暂代朝中事务。哎呀，太子殿下，这如何使得呀？摄政王这般重要的职位和头衔，老夫我怕是担不起呀。穆长老何必对自己没有信心呢？你可以的。是啊，我和五妹都没法久留王都，国不可一日无君。试问除了穆长老你，还有谁能暂代国君处理朝政呢？太子殿下和五公主放心，老夫必定不负你们的所托和信任。好，我这就拟旨传令下去。很快，穆光长老被封为摄政王一事就传遍了整座皇宫，所有王公大臣也收到了消息。南文天是在傍晚时分醒过来的，他刚缓缓睁开眼睛，南嫣然就注意到了，他绝美的面容露出一抹笑意。父皇，你醒了。语气很轻柔，像是怕吓到如今记忆全无的南文天。南叶灵和目光长老正在下棋，棋局正厮杀到激烈之时。听到南嫣然的话，两人哪还顾得上这盘棋，迅速起身冲过来。国君！南文天瞳眸极为澄澈，犹如赤瞳的眼眸，只是他的眼神比赤瞳还多了一分蒙昧。他愣愣地看着眼前的3人，有些无措，沉默不语。即便知道南文天因为灵石被毁，已经不认得他们，也不知道他自己是谁，可看着这样安静懵懂的他，南嫣然3人的心头还是发堵，觉得兰陵妃等人死的还是太便宜了。父皇，别怕，我们是你的家人，不会伤害你。是的，我们是父皇您最亲的家人呐。国君，是我呀，我是目光。家人。目光长老刚想说什么，就见南文天合上了双眼。公主，国君这……没事，父皇他只是睡过去了，他现在的精神还不足以支撑他清醒太久，慢慢就好了，之后醒来的时间会逐渐加长的。翌日，在南叶灵临行前，南嫣然给了他一份小包裹，包裹里有各种疗伤药剂、药粉、去蛇虫兽蚁的药粉，以及一瓶洗髓灵液、5枚聚气丹。南叶灵知道自己这5枚出手必定不同凡响，他的这些药剂药粉效果绝对比市面上的同类型的药剂药粉要好上太多。南叶灵没有推辞，有个仙衣妹妹是我之幸，只是这聚气丹就不必给我浪费了。聚气丹再逆天，对每个灵王境之下的灵修也只起1次作用，若是次次服用，次次都能提升修为，那大家干脆就别修炼了，躺着等聚气丹带飞。拿着，谁说让你浪费了？你就没有交好的人品给力的朋友吗？反正你看着办吧，总会有用的。
可惜时间来不及，不然我还可以炼一些补灵丹给你。补灵丹是什么丹药啊？补充灵力，在对敌时，若灵力耗费过大，甚至快枯竭时，补灵丹就可以派上用场了。不过一枚补灵丹补充的灵力有限，所以补灵丹通常都是大量服用的。原来如此，五妹，你的实力已经达到中州学院的招生标准，我也相信你肯定能通过入学考核。你要不要说吧？在父皇的临时问题没有得到解决前，我不能被学院或宗门等地方绊住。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规矩，进去了哪能随心所欲的来去。南叶灵沉默，临时被毁几乎是无解的。五妹她真的能找到解决之法吗？不，五妹她如此坚定执着，她也不能气馁。但回到学院之后，她便想办法探寻了解一切关于灵石的事儿。无论如何，我尊重五妹你的决定，你多保重。穆长老，父皇就拜托你多加照顾了。他和五妹走后，照顾父皇的担子就落在穆长老一人身上了。太子殿下言重了，老夫定当竭尽全力照料好国君，您尽可放心。我走了，不必相送。南叶灵压下心中不舍，跨上赤烈马，策马远去。目光长老望着南叶灵远去的背影叹息：太子殿下这一去，肯定得1年后才有时间回来呀。有归期能再见面也是很好，我怕是永远也见不到我的父母以及古一族的族人了，不知他们可还安好，是否因我的离去日夜伤心难过呢？公主，你怎么了？目光长老第一次见少女露出这样的神情，见惯了少女灵动洒脱、自信狡黠的模样，他还真有点不习惯。没什么。我确实没时间过去那边。月氏为自己的贴心举动点了个赞。其实所有福生楼拍卖场的抽成比例是20%，不过冉姑娘嘛，自然与其他人不同。冉姑娘，有没有兴趣当我们福生楼的名誉长老啊？名誉长老，这是干嘛？你不用干嘛，只需挂个名就行，与其他长老享受的待遇和权益是一样的，甚至更好。有这么好的事儿？有。好，岳长老，今后我炼制的丹药有出售和拍卖意向的，都会交由福生楼代理。这名誉长老嘛，我姑且就当着玩玩吧。冉姑娘，这是代表福生楼名誉长老身份的令牌，你收好。今后你交由福生楼拍卖的拍品所得收益，只需抽成5%，在福生楼购买东西，则全部只需半价。好，我知道了。这回我和福生楼是真的长期合作了。福生楼定会让冉姑娘你满意。福生楼不能暴露我的身份，洗髓灵液都能引起巨大的轰动，若是聚气丹和破尸丹问世，必定引起无数人打探他的身份。这是自然，冉姑娘请放心，没得到你的许可，福生楼不会向任何人透露你的身份。他们又不傻，透露给别人，让别人挖己方的墙角吗？而且还会为冉姑娘带来危险，那少主绝对会饶不了他们。那就好。并且在冉姑娘你彻底稳定住南国的局势前，我和我的人都不会离开。不得不说，月食这句话让南嫣然心头一松。多谢，我会为你们的人每人提供1枚聚气丹。聚气丹对已是灵王的月食不起作用，但他那些灵师和灵宗下属肯定需要。月氏眼睛一亮，好，他们有福喽。那可是能提升实力的聚气丹呢。在强者为尊的世界，什么最重要？实力。这一趟他带来的人是稳赚不赔的，亏的是没有被他带来的人。可以想象，回去以后其他人看到这一批全都提升了一个小境界的人，该是何等的震惊。几个
10来个人修为提升了不稀奇，可若是每个人都提升了，不引起轰动才怪。因此南嫣然心头的一块大石落地，但还有2块大石悬着，那便是南文天的灵石和答应玉的事儿。这2件事南嫣然真的一点头绪都没有。唉，到底要怎么办才好呢？南嫣然一脸愁容地去到国库，塞了一大批炼丹需要的灵药进混沌古界空间。回到寝殿以后，交代清河不允许任何人来打扰，他便进入混沌古界空间炼丹去了。毕竟任务量又多，除了给将士们的，还有月食的300名下属。好在南嫣然越来越熟练，每一炉丹药的成丹时间都越来越短，成丹量逐渐增加，由一开始的一炉3、4枚到后来的一炉20、30枚，所以南嫣然这回炼出的丹药数量非常可观。他估计好南文天醒来的时间，时间到了，他便结束炼丹，离开混沌古界空间。几天时间悄然而逝，这几天南国覆灭古兰国，取而代之，成为云州2大国之一的消息迅速传遍了整个云州，惊呆了一干等人。在得知南国有灵王强者坐镇以后，一些人刚活络起来的心思顿时歇了下去。南叶灵身为太子，在国君无法出面时实施其监国的权利，召集群臣上朝，共商国事。尽管南叶灵年少，在有些事情上不够老练，但光是他中州学院学子的身份，就没有人敢小瞧他。哼，赚钱是如此容易，怪不得说炼丹师是大陆上最有钱的职业之一呢。事实的确如此。钱已收到，南文天也身体大好，南嫣然准备启程。临行前一天，他什么都没做，一直在卧龙殿陪伴南文天，顺便和目光长老商量一些事。南嫣然将1000枚聚气丹和500枚破世丹交给目光长老，让他有计划地分发给从旧王都来此的将士，优先资质好、实力高、品行好、爱国的。1500枚丹药，加上还炼制了一批补灵丹，这是他这1个多月来努力炼丹的极限了。南嫣然当然知道，这对那么多将士来说不够，只是他也不是炼丹机器，没法短时间里全员满足，只能今后有时间多炼制点，囤着，等回来以后再满足一批人。况且在质和量之间，南嫣然显然更重质，他需要以1敌100的将士，而不是实力微弱靠数量多去对敌，那样只能当炮灰。所以他优先培养资质好、修为也还过得去的。优胜劣汰是自古以来的生存法则。目光长老看着空间袋里满满的丹药，手都有点抖。谁会知道外面无数灵修抢破头求购的聚气丹和破世丹，公主随手就甩给他1000多枚呢。身为他们南国的将士，也忒幸运了。直到天色不早，南嫣然才离开了卧龙殿。卧龙殿四周都有月食的人把守，目光长老晚上也在殿内歇息，没人敢不长眼的过来送死。月食也想跟着南嫣然离开，不过想到南国需要一位灵王坐镇，便歇了心思。不仅是要防着原属古兰国的将士生出2心，更因为云州还有另一个大国云水国，若是被云水国得知南国没有灵王的消息，那么云水国绝对会有所行动。月食带来的人对留在南国皇宫更是乐意至极，他们中不是灵师就是灵宗，往上突破本就困难，一个小境界往往要修炼几年才有可能突破，现在他们却如此轻松地提升了一个小境界，这让他们怎能不激动？别说是镇守皇宫这么简单的事了，就算让他们上战场杀敌也没问题啊。翌日朝阳初升，清河早已收拾好自己的行囊，放在南嫣然给他的空间指环里。他怀着激动的心情，等着跟自家公主一起出发。脚步声响起，清河看着迎面而来的紫衣妖孽少年，满脸惊艳，目光直勾勾的，竟是看呆了。见清河这般模样，南嫣然展颜一笑，朝他做了个 wink。 清河顿时倒吸了口气，小心脏扑通扑通的跳个不停。世间怎会有如此俊美非凡
妖孽绝伦的少年啊！哼，清河，淡定，小心流鼻血。南嫣然不得不善意的提醒。听到熟悉的声音，清河瞪大眼睛，不可思议的惊呼：“公主，是你？不然你以为是谁？”连清河都一时没认出来。南嫣然颇为满意自己的男装打扮，想到自己方才的窘态，清河的脸红了红。他竟然被同性给迷得七荤八素。他知道公主倾城绝色，可没想到公主的男装打扮竟也丝毫不逊色于女装。可是，公主，你为何要打扮成男子啊？男装行走江湖方便很多，你记得在外面别喊我公主，喊公子。哦，我记住了。清河点头，在心里试着喊了几声公子。陪南文天用了早膳，南嫣然辞别目光长老，和清河骑上了赤烈马，飞驰而去。公主，我好开心啊！因为第一次策马奔腾，自由自在的感觉，也因为他在奔向全新的人生，而这是他家公主带给他的。开心就好。南嫣然一袭紫衣，被风吹得猎猎作响，日光洒在他身上，说不出的金贵优雅，神秘迷人。看着这样的公主，清河暗忖，若他家公主真的是男儿身，绝对引得万千少女芳心遗落在他身上。云州学院在南国与云水国的一处交界之地，那个地方名为云城，凌霄宗也坐落于云城。云城独立成城，不受两国管辖，云州两大势力都处于云城内，因而没人敢打云城的主意。即便赤烈马速度很快，南嫣然和清河也要花半个月的时间才能到云城。天一黑，两人并不继续赶路，而是进客栈歇息。如果刚好是在山路上，周围一座房屋都没有，便栖身在树上。南嫣然将驱逐药粉装在香包里，和清河佩戴在身上。蛇虫鼠蚁也不敢靠近两人。不过蛇虫鼠蚁不敢，不代表灵兽不敢。赤烈马感觉到危险，叫得震天响，马蹄不停地踢踏着地面，想跑，奈何绳拴在树上，跑不掉。缰绳是特制的，不可能挣脱断。十几只烈焰狼将南嫣然和清河栖身的大树围住，绿油油的眼眸散发着嗜血的光，望着树上的两个猎物。南嫣然懒洋洋地睁开眼睛，眼神锋锐。早在烈焰狼还在300米开外时，他就察觉到了他们的靠近。之所以没有叫醒清河跑路，当然是因为送上门来的实战经验，不收白不收。烈焰狼是2阶灵兽，大部分实力跟南嫣然的1阶灵视境差不多，有几只要好上1-2分。这样的对手是南嫣然目前最需要的。烈焰狼对着南嫣然和清河溜哈喇子，奈何他们不能上树，愤怒的目光便射向了树下的2匹赤烈马。虽然这2匹马不如树上的2个猎物闻着鲜美诱人，但先打打牙祭还是可以的。群狼亮出爪牙，扑向赤烈马。赤烈马发出绝望的悲鸣：“马命休也！”就在这时，一根碧绿藤蔓闪电般的横扫过来，将扑向赤烈马的群狼重重扫开。藤蔓看似柔软，实则刚硬无比，其上不规则地分布着钢针一般的绿色利刺。刚刚的一个横扫，利刺扎入群狼的腹部，抽出来的时候，一片鲜血飞溅。群狼震惊，小小的藤蔓怎么可能穿透他们腹部的防御？然而不等他们回神，一个紫衣身影已从树上跃下，开始他的杀戮。南嫣然将千机魔藤换到左手，右手则从空间中取出一把匕首，灵力灌注其上。他左右手同时开弓，身影快速的在战圈中掠动，腾挪转移，收割着烈焰狼的命。不多时，15只烈焰狼就只剩下5只了。一个念头生出，跑！南嫣然怎么可能会让他们跑掉呢？来都来了，那就把寿丹留下吧，算是他的战利品。5只烈焰狼一听更惊恐了，他们对视一眼，竟分散朝不同的方向逃跑。
小团子变鱼。下一秒，待在南嫣然袖子里的小团子，黑葡萄般的大眼睛里闪过一抹奇异的幽光，5道肉眼不可见的幻光射入那5只烈焰狼的身上。夺命狂奔的烈焰狼压根无法反应，就猝不及防地变成了鱼，吧唧摔倒在地上。而千机魔藤早已蓄势待发，不用南嫣然指示，就一分为5，卷起那5只鱼，搅碎。这整个过程也就3秒。南嫣然对自己配合默契的2只灵宠非常满意。5条鱼被搅碎的那一刻，小团子的幻化技能时间也结束了。5只被肢解的烈焰狼尸体掉在地上，疼痛好凶残啊！才不是，主人，我其实很斯文的。好好好，你是斯文淑女。你斯文个鬼，就是个好战分子，暴力狂。臭袁球，你又皮痒了吗？千机魔藤藤身刚收起的钢刺顿时冒了出来，南嫣然连忙将它收回手腕上，无奈地摇了摇头。这2小只现在一见面就斗嘴，以前在禁地待了那么多年，也是这么吵过来的吗？将烈焰狼的兽丹挖出收起来，南嫣然一抬头就接收到了清河崇拜的目光。公主，不，公子，你刚才太厉害，太帅了。不要太崇拜我，我和你是不可能的。清河嘴角抽了抽，这话他无法反驳。不过说到这个，他有些郁闷，公主以后也不知道会便宜哪个臭男人。那男人上辈子一定拯救了世界，这辈子才有幸得到公主的青睐吧。南嫣然不知道清河在想什么，他瞥了惊魂未定的赤烈马一眼，抬手轻轻拍了拍他们的背。吓坏了吧？2匹赤烈马瞪圆了眼睛看着他，弱弱地叫唤了一声。这模样，南嫣然莫名地看出了几分委屈的意思。哼哼，2马对视一眼，更委屈了。笑这么开心，几个意思啊？还想不想被我们继续载着跑了？不过南嫣然已经去处理烈焰狼的尸体和血迹了，免得血腥味引来其他灵兽。处理好以后，正要和清河继续上树休息，丹田突然开始发热。就进阶了。南嫣然心中一喜，这次进阶的契机竟是一场实战。清河见状也开心不已，他希望自家公主越来越强，强到无人敢与之争锋。进阶光圈也没于眉心，南嫣然已是2阶灵士。公子现在要服用聚气丹突破3阶灵士吗？当然了，聚气丹没有任何副作用，带来的是实打实的进阶实力，短时间内连续进阶不会根基不稳。这也是为何聚气丹和破世丹那般备受追捧，排出天价的原因之一。话落，南嫣然取出一枚聚气丹服下，属于3阶灵士的灵力波动在他周身荡漾开去，实力越来越强的感觉真好。2人上树休息，天一亮便继续出发。某个巨大的山洞中，2名风情美艳的女子一左一右守在一间地下洞府的门口。这时，洞府沉重的石门缓缓打开，里面走出一个媚态万千、目光高傲的女子。2名美艳女子同时躬身拜下，恭喜宗主出关。然而却半晌没得到回应，气氛莫名有些压抑。左边的美艳女子壮着胆子问道：宗主，怎么了？关宗主散出的灵力波动跟之前一样，还是1阶灵宗。难道宗主是因为这次闭关没能突破，心情不好？就在2名美艳女子以为宗主不会回答时，那媚态万千的宗主开口了，他的声音无比阴沉，夹杂着无尽的怒火。圣女陨落了。怎么会？圣女她可是古兰国的长公主，要风得风，要雨得雨，谁能伤得了她？是啊，本尊也不敢相信，竟然有人敢杀我合欢宗的圣女。去年灵妃生辰，本尊送了她一对脚链，
他极爱美，那铰链长期戴着有保养肌肤之功效，但除此之外，铰链上还有本尊的一缕感知，让本尊知道灵妃是否安好。但就在方才，本尊从闭关中醒来，发现那缕感知消失了，这说明灵妃已经身陨。圣女可是我们合欢宗下一任继承人，杀她不就等于对我们的传承延续吗？可恨！圣女绝不能白白枉死，此仇必须要报。宗主看了看自己的左右护法一眼，目中有些许的欣慰。他合欢宗的弟子就该如此同仇敌忾。接着，宗主重重的一掌拍在了一处山壁上，山壁轰然碎裂。灵妃古兰国长公主的身份只有我们三人知道。红鸾、天喜，你二人立刻前去古兰国调查灵妃的死因，抓到凶手后留活口，带回来。是，宗主。左右护法，也就是红鸾、天喜，领命而去。半个月后，望着眼前刻着云城2个字的城门，南嫣然和清河俱露出了一抹笑意。终于到了。南嫣然一手牵着赤烈马的缰绳，一手附在身后，姿态说不出的潇洒从容，更别说他那张脸可谓妖孽无双。周围女子们的目光粘在他身上，拔都拔不下来。一旁的清河都有些受不住那些热切的眼神了，却见自家公主竟是完全不受影响，闲适淡定，就像没发现自己正备受瞩目一样。公主的境界就是不一般。看到哥的实力了吗？你行吗？走，入城，先在这城中逛逛，然后找家客栈好好歇息一晚，明日再送你去云州学院。等清河安顿好，他也能放心离开。清河听公子安排。两人进入云城，不多时就走到一条繁华的街道上，路上行人往来颇多，沿街商贩叫卖，茶楼酒肆客栈林立。不一会儿，南嫣然在一家颇为豪华的酒楼前驻足。清河，你饿了没？该祭武藏庙了。我还好，公子饿了，那我们赶快进去用餐吧。自从修为从先天2阶突破到5阶，清河已经没那么容易感到饿了。他现在能撑住3天不吃饭。门口招呼的小二见南嫣然2人有意进酒楼用餐，连忙殷勤的过来，帮着把赤烈马牵到后院，暂时照看。南嫣然要了一间雅间，不理会大堂众人各异的目光，和清河上了楼。一处靠窗的坐席上坐着3男1女，4人穿着一样的衣服，可想而知他们来自同一个门派势力。其中一个国字脸男子见自己的师妹一脸痴迷地盯着那紫衣小白脸，人都看不见了，仍舍不得收回目光，脸色当即阴沉下来，手中的筷子差点被掰断。另外2个男子面面相觑，大气不敢出。狼焰独绝，世无其二，陌上人如玉，公子世无双。少女不自觉地轻盈着，娇美的面容浮现一丝丝红晕。国字脸男子听见以后咔嚓一声，筷子终究是没有逃过被掰断的命运。他强忍着心头的不快和杀意，愣是挤出了一抹笑。师妹，快点吃吧，吃完我们早点回宗门了。少女的思绪被打断，柳眉蹙了蹙，却也没说什么，轻点琴手，想着那风姿俊秀的紫衣少年，心中涌起了一股不舍来。面前是美味可口的佳肴，他却半点提不起胃口来。看着魂不守舍的少女，国字脸男子的眼底彻底被阴霾覆盖，过于薄而显得无情的嘴角勾起阴恻恻的笑。雅间，南嫣然还不知道自己莫名被人恨上了。他点了几道酒楼的招牌菜，清河则没点，他不挑，觉得都行。2位客官稍等，菜很快上齐。话落，小二恭敬地退了出去。上菜的速度确实很快，没多久菜就上齐了，香味扑鼻，令人食指大动。一尝，
味道虽然比不上宫里的御厨，但也很不错。南嫣然和清河美美的饱餐一顿，结了账，两人去后院牵赤烈马。然而映入眼帘的却是两匹赤烈马倒在地上的身影。南嫣然面色瞬间沉了下来，上前查看。这一检查，目光一冷：“公子，他们怎么样？有没有事啊？是不是太累晕倒了？”虽然赤烈马只是低阶灵兽，除了载人也没有别的用处，数量繁多也不稀奇，可一路相伴，多少也有几分感情，他实在不希望他们出事。他们中了毒，已经没气息了。什么？中毒？怎么会这样？究竟是什么人如此狠毒，居然对两匹马下此毒手？可怜的马儿一路奔波还没歇下来，过几天安生日子就没命了。水碗里的毒会是谁下的？小二不见南嫣然二人从后院出来，便进去查看，看到倒在地上的马，吓了一跳。这清河气愤地揪着小二的领子质问：“你们酒楼就是这样待客的，把客人的马给看死了？”“冤枉啊，这真的不关我们酒楼的事。”“有谁来过这里？”“这我哪记得住啊？客人那么多，我们这后院就是为了客人暂放一下坐骑零售什么的，也不多收钱。”小二想了一下，实在想不起来，又不是谁都像眼前这位公子似的，看一眼就难以忘记。那你知道一般什么人会用试验毒吗？试验毒？好像凌霄宗弟子基本人手必备吧。凌霄宗的后山上经常有炎兽出没，试验毒能让炎兽喷出的火威力大大降低。南嫣然咀嚼着凌霄宗三个字，再问：“那自我们二人进入酒楼开始，酒楼里可有凌霄宗弟子？”小儿身体一颤，下意识想摇头，然而他的反应已经告诉南嫣然答案了。看来是有啊。公子，我看还是算了吧。那4人中有2个不仅是凌霄宗内门弟子，好像还与封主级人物关系匪浅。你为了2匹赤烈马得罪他们，不值当啊。你觉得只是2匹马的事吗？试问，好端端的你会看2匹马不顺眼？哼，不过是看马的主人不顺眼，借杀马来打主人的脸罢了。南嫣然面色冰冷，怒气在心头翻滚。他只是吃个饭而已，什么都没做，怎么就招来那凌霄宗弟子的恨了？只不过对方也只是个废物点心，上不得台面，居然把气撒在马身上，好歹也是大宗门的弟子，居然这么个德行。小二被问得说不出话来，不由得苦笑。道理他当然知道，可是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弱者就是有各种各样的无奈和心酸。不过观着紫衣公子的穿着打扮，气质谈吐，虽不知道他是什么修为，但应当也不是什么小门小户出身，说不定他并不惧怕那凌霄宗呢。南嫣然冷笑：“他们走了是吧？”“是的，早走了。”“说出那几个人的体貌特征，这10枚金币就是你的了。”话落，南嫣然掌心出现了10枚金币。小儿呼吸一紧，10枚金币，他累死累活1年也才挣10枚金币啊！这小公子出手如此阔绰，绝对出身不凡。这么想着，小二便也没了顾忌。那4人是我们酒楼的常客，3男1女，女的长得挺漂亮的，就是看上去弱不禁风，身体不太好的样子，手腕上系着一根红绳。那3个男的都长相平平，一个国字脸，嘴唇很薄，抿起来就是一条直线，嘴角有颗痣；一个左撇子，后脖梗上有一小块红色胎记；有一些胖，右手小拇指缺了一截。那他们是你的了。南嫣然略点了一下头，10枚金币落在小二手中，将赤烈马的尸体用化尸水化掉以后，他转身和清河离去，眉梢微扬。没想到那小二观察还挺仔细的，大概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点，
清河动了动唇。公子，你真的要去凌霄宗找那几个人算账吗？会不会很危险啊？我像是那么冲动无脑的人吗？那你是要……小二不是说那4个人是酒楼的常客吗？总会逮到他们的。哦，这样啊。现在去找家客栈落脚。两人都没了逛街的心情，进了一家看上去不错的客栈，要了2间上等包房。夜近天明，出了客栈，往云州学院的方向走去。云州学院位于城中心地带，1个时辰后，南嫣然和清河到达了云州学院附近。距云州学院的大门也就几百米，南嫣然刻意放慢步伐，为的就是让清河熟悉周边地形。在他们的不远处，南雨荣作为负责迎接新生的学姐之一，正带着几个新生学妹出来采买生活必需品。一名新生忽然兴奋道：哇，雨荣学姐，哎，你快看，右前方那位紫衣公子，我的天哪，有生以来我还没见过长得如此好看的人呢。其他人循声望去，面上立即布满惊艳之色。我觉得用好看2个字，连那位公子1/10的风华都没有描述出来。他是我们学院的学子吗？啊，好希望他是啊。我也这么希望啊，多养眼呐！看一眼，我学习的动力肯定就加满了。南雨荣却被另一道身影牵住了视线，神色一凝。我没看错吧？我那妩媚的丫鬟清河怎么会在这里？既然清河在这儿，那是不是说明南嫣然也在这里？南雨荣移开目光，落在清河旁边的紫色身影上，顿时轻抽了口气。怪不得这几个新生一个个激动不已。那紫衣公子无论是姿容还是气度，都不像是凡常能有的。只是为什么他觉得有点眼熟呢？南雨荣一寸寸仔细地观察着紫衣公子的面容，半晌后，恍如一道惊雷在脑海炸响。那紫衣公子竟是南嫣然。尽管南嫣然画了男子的眉形，语态举止也跟男子无异，没有一丝女子的感觉，可南雨荣细细看那张脸，分明能与南嫣然的脸重合上。南雨荣的心顿时狂跳起来。上次他想把南嫣然送给何老师时，何老师出门办事了，昨天才回来。在听他说了南嫣然的事后，何老师决定休息几天后就去找南嫣然。没想到何老师还没有来得及行动，这猎物就自动送上门来了。呵呵，真是天助他和老师啊！南雨荣毫不犹豫的迈步朝南嫣然走去。五公子，你和清河来云城，怎的不说一声？他没有喊妩媚，从而没有暴露南嫣然女扮男装的事儿。但南雨荣并不是为南嫣然着想，因着他之后要做的事，他可不想被人知道他和南嫣然的真实关系，所以南嫣然女扮男装正合他心意。南嫣然言简意赅，临时起意，倒是挺巧的，居然这么快就遇到了南雨荣。清河朝南雨荣扶了扶身。二公主，是我要进云州学院上学，公子是送我过来的。闻言，不止南雨荣，他身后的几个新生都惊呆了。南雨荣扯了扯唇角，皮笑肉不笑的颔首。原来如此。南嫣然还是以前那个傻子，居然送一个丫鬟进云州最好的学院上学，就清河那样低贱的身份，怎配与他成为同学？五公子，我带你们去学院新生报名登记处吧。南嫣然略微思量，也笑着颔首。好，有人带路，确实能省不少时间。南雨荣想到云州学院招生标准是20岁以下的先天4阶至40岁以下的临时9阶的灵修，他暗暗打量清河，吃了一惊。他方才没注意，现在才发现这丫头居然是先天5阶。1个多月前才见过清河，不才先天2阶吗？这才多久，居然窜到了5阶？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心里疑惑不已，南雨荣面上却不显。他对跟在后面的几个新生柔声道：
你们回自己的宿舍吧，我这儿还要招呼熟人，先失陪了。他们一直跟着的话，他还怎么办事？对南雨荣、南嫣然说不上来什么感觉，总觉得哪里怪怪的。南叶岭给他的感觉就与南雨荣不同，未免气氛尴尬。清河没话找话。二公主，你应该知道我们南国覆灭了古兰国的事吧？当然，这么大的事早就传遍整个云州了，我又怎么可能不知道呢？对这件事儿，南雨荣也是相当震惊的，伴随而来的还有狂喜。她不再是一个小小附属国的公主，而是大国公主。学院里原来对她不冷不热的人都开始捧着她，示好的异性也越来越多，这种滋味简直太美妙了。为了南国，太子哥哥真的，他付出的太多了。南雨荣的语气难过又惋惜，面色也有些不忍。清河眨巴眨巴眼睛，为什么他听不懂二公主在说什么？南嫣然看了南雨荣一眼，若有所思。她这二姐应该是以为是南叶岭将自己卖身给了某个大势力，换取对方助南国覆灭古兰国。很多人应该也是这么认为的吧，不然南国那些覆灭古兰国的强者从何而来？还有更好的说法吗？辛苦太子哥哥了。南嫣然一本正经的附和。清河扶额，公主又调皮了。自己的猜测在南嫣然的口中得到了证实。南雨荣是真的有点佩服自己那位太子哥哥了，换做他是绝对不会做出那么大的牺牲的。他假意叹了口气，唉，希望太子哥哥在中州学院一切安好。提到中州学院，南雨荣的眼底有着深深的向往，他也想去那个地方，做梦都想。20岁之前，他一定要晋级灵视境，不然过了20岁，他即便到了灵视境，中州学院也不会收了。说话间，三人来到了报名登记处，负责登记的老师让清河释放灵力，清河依言照做。我系先天5阶领袖，合格。登记老师点了点头，递给清河一张表格，填下你的个人信息。清河很快填好。登记老师在表格上写上了清河的修为等级和灵力属性，然后盖章，再让清河按了个手印。接着他为清河安排了班级和宿舍，给了他代表云州学院学子的身份牌，叮嘱他收好，不能弄丢。最后登记老师在表格上写上清河的班级和宿舍，将表格存档，入学报名流程就结束了。我知道清河你的宿舍在哪儿，我带你和五公子去吧。多谢二公主，麻烦你了。二公主人也太热心了吧。班级叫初级5班，宿舍叫初5园。这个初级是以实力划分的吗？先天4到6阶视为初级，7到9阶视为中级，灵视境1到9阶视为高级。初级阶段有9个班，清河分到了5班，宿舍名对应班级。与班上的女学子住初5园女园区，男学子则住男园区。划分的还挺细致。听着南嫣然和南雨荣的话，清河也终于弄懂了。果然，考生带着就是方便。起居的，除此之外，不是很适合。为了让南嫣然彻底信任自己，这个机会那天我在怀中，也陪着他这般主导的服陪着你等候。宿舍是连去的梦，一定会洒下眼睛。爱情剧。他每次回眸最初最后，看着你还下来，不知你等候花。
悲欢皆似梦不忍劝，宿命迢迢。节垂下，遮住眼里的情绪。有机会我会来看你的。进入室，两人告别为借口，留在了屋外。他之所以这么做，当然是因为要通风报信。南雨荣迅速撤出了腾讯室，走远几步。老师，我刚刚提过的那个真假的装修。梦里跌落在怀中。因为它下时。悲欢皆似梦不忍劝，宿命迢迢不休。南嫣然刚想取出2枚丹药来给南雨荣，天空突然暗沉下来。墨色云层间闪电噼啪，南雨荣心中大喜，看来连老天都在帮他。他亲昵地挽上南嫣然的胳膊。五妹，要下雨了，快去我那儿躲躲雨，你可别冒雨离开，咱们女孩子要爱惜自己的身体。南嫣然看着天色微微拧眉，好吧，以他现在的实力，还无法做到穿行在雨幕中不湿一片衣角。我们加快速度吧，免得半路雨就下来了。好。一盏茶后，看着南雨荣停下的地方，南嫣然眉头微挑。二姐，这是你住的地方，你怎么会住在洞府，而不是宿舍？洞府灵气丰沛，一般都是给老师住的。我无意中帮了院长一个大忙，这是院长奖励给我的。是吗？二姐运气还真不错。还好啦，我们进去吧。南雨荣挽住南嫣然的手，另一只手在石门上某个地方一敲一按，接着石门自中间向左右两边缓缓打开。在石门打开到可容一个人通过时，南雨荣眸光一厉，牵着南嫣然的那只手猛地将南嫣然往石门内推去。与此同时，另一只始终搁在石门上没放下的手快速敲击几下，原本正在打开的石门猛地合上。紧接着，让人头皮发麻、牙酸齿冷的凄厉惨叫声响彻这方天地。啊！我的手！断臂之痛让南雨荣痛不欲生，一瞬间大汗淋漓，面色惨白。南嫣然竟然在南雨荣推他的那一刹那，反手拽住了他的胳膊。石门合上的力道重若千钧，生生将他被南嫣然往里拽的胳膊碾压成了齑粉。这一切发生在电光火石间，南雨荣压根来不及让石门再打开，救下胳膊，痛到极致，南雨荣反而狂笑起来。南嫣然，你废我一条胳膊又怎样？还不是被我推进去了？你就等着毫无尊严、生不如死、炼狱般的摧残吧！石门内，石门合上的刹那，南嫣然心头一沉，他终究还是大意了。阴恻恻的声音自前方传来：“厉害呀，你竟然废了蓉儿一条胳膊！”南嫣然冷冷地看向声音的主人，出乎意料，那人的长相却是与他阴冷莫测的声音截然相反。他身着一袭黑色长袍，面皮白净，五官端正硬朗，目光清然，看上去约莫40岁左右。阁下让南雨荣骗我来此，意欲何为？南嫣然冷声问了一句，同时目光快速扫视着这洞府内部，非常整洁，东西摆放有序，井井有条。
当然是让你成为我的女人呢。男人，也就是和山，轻笑着朝南嫣然缓步走去。这次南雨荣真的太让他惊喜了，竟然给他送来一个不到15岁，修为就已经是3阶灵士的炉鼎。此女不仅是天赋绝佳，容貌还如此倾城绝美，当真是极品。感受到对方释放出来的威压，南嫣然面色微变。1阶灵宗，整整高出他2个大境界，这还怎么打？随着和山的步步逼近，他释放出来的威压也越来越重。他饶有兴味地看着这一袭男装的美人儿，想从他脸上看到惊恐之色，想听他的哭喊求饶，那一定是美极了的画面。南嫣然在和山的威压笼罩下，全身已经开始发疼，额头渗出了细密的汗珠。若是这人高他2个小境界，他还有一拼之力，但2个大境界的差距，只有被碾压的份儿。打不过，那就跑。南嫣然咬牙，竟是顶着那压迫着他的汹涌澎湃的威压，抬起双手，凝出一个灵力球，朝和山砸去。和山眉目不动，脸上的腥味越来越浓。都到这份上，居然还能调动灵力对我发动攻击，有意思。那我就陪着小美人儿好好玩玩。和山一手伸出，接住飞向自己的灵力球。小美人儿，你可要接住了我。然而刹那间，他的表情瞬间冷了下来。刚刚还在他眼前苦苦抵挡着他威压的小美人儿不见了。和山立即探出神识，探查着自己的洞府，一寸寸地搜索着，每个角落都没放过。但是没有，这洞府除了他，再没有第2个人的气息。和山面上终于露出诧异的表情。一个大活人区3阶灵士是如何凭空消失的？难道那丫头身上有传送法宝？那法宝将她从此地传送走了？可恶！和山怒吼一声，一掌轰向一面石壁。到嘴的鸭子就这么飞了，这叫他如何甘心？那丫头可是极品，他还没有碰到过比他还适合自己练功的炉鼎。南嫣然当然没有传送法宝，但是他有随身空间呢。朝和山砸出灵力球后，他趁他分神之际，火速躲进了黑域空间里。南嫣然不知道躲在黑域空间里还会不会被探查到气息，但除此之外，他也没有更好的办法了。南嫣然没敢探出神识去看和山发现他消失后是个怎么样的反应，怕被和山捕捉到他的神识，从而知道他还在洞府中，那他有随身空间的秘密就暴露了。云州学院的老师由灵师和灵宗担任，1阶灵宗就住洞府，南嫣然不难猜测到男人的身份。堂堂云州学院居然有练采阴补阳这种邪功的老师，如此败类，竟也为人师表。而南雨荣竟和这种人为伍，为他物色资质不错的女修。南嫣然心头之火熊熊燃烧，他服下一枚定神丹，缓解身上被河山的威压造成的疼痛，然后开始调息。闭目打坐的玉第一时间便知道南嫣然进空间了，本不欲理会，却察觉到他气息颇为凌乱，状况有些不好。玉眉头机不可见地蹙了一下，睁开墨黑狭长的眼眸。你受伤了？听见那清冷如玉石相击的声音，南嫣然微怔，迎着玉看不出什么情绪的眸光，他摇了摇头：“没事儿，小伤。”你进空间是在躲伤你的人，他就在外面。话落，玉分出一缕神识到空间外，而和山此时正在练功，只一眼，玉便看出这人的一身修为都是靠吸取他人的灵力得来的。他就想将你当作……玉眼里闪过一抹厌恶，后面的话他没有说出口，似是觉得会脏了自己的唇，也污了那丫头的耳朵。南嫣然表示理解，他也觉得那恶心的字眼不该从谪仙般的玉口中吐出。也不知道有多少女修被他残害了。他没发现你的神识吗？
除非他修为在我之上。哦，这样啊，也对，连月氏这个灵王都要听玉的号令，这家伙的修为到底有多高啊？南嫣然叹了口气，他总不能一直躲在黑域空间里，可是一出去就会被那个禽兽抓到，就算那个禽兽不在洞府里，他也破不开洞府的石门。石门上有禽兽布下的禁制，只有实力在禽兽之上才能破开。南雨柔能随意进出，自然是禽兽教给了他开门关门的法子。南嫣然捏了捏眉心，觉得甚是愁人。玉魅惑瑰丽的眼眸似能看透一切，包括眼前的少女在想什么。你想让那人怎么死？玉的语气没有半点温度，就像是在说一件极其不值一提的事儿，而不是裁决一个人的命，随意到了极点。冷不防的听到这话，南嫣然差点以为是幻听，可那确实是玉的声音没错。这家伙说这话随意拿捏的姿态，妥妥的大佬一枚啊！你要帮我收拾他，可是你没法出去啊。可以出去。怎么出去啊？这样。玉话音一落，身体顿时陷入了沉寂状态。南嫣然眼睁睁地看着一个与玉一模一样的人自他的身躯中走出来。不，那不是人，而是魂体。你这样的一幕着实让南嫣然感到惊奇，毕竟灵魂出窍他也只在影视剧里看过。吓到了？那倒没有。你的魂体可以离开空间吗？玉以实际行动给了他答案。南嫣然只见魂体玉瞬间消失在他眼前，他连忙将神识探出空间外，果然看到魂体玉出现在洞府中。于是南嫣然身影一闪，离开了黑域空间。正闭目练功的何山感觉到了南嫣然的气息，唰地睁开眼睛。小美人儿，你居然还敢怪不得你敢回来，感情是带了帮手啊。何山看着南嫣然身旁的玉，一脸不以为然。不过是个魂体。小美人儿，难道你不知道魂体的实力只有肉身的1/10吗？南嫣然冷冷地看着他，不语。他相信玉。魂体玉眉头微蹙，不知为何这人看小丫头的眼神让他有种不悦的感觉，他眼里的杀意重了几分。区区蝼蚁，杀你还用不着本君1/10的实力。好大的口气！何山当即怒不可遏，他堂堂灵宗强者是蝼蚁。自从他偶然得到了采阴补阳功法，练成之后再通过功法得到那些女修的灵力，实力飞速增长，就再也没有人敢小看他了。区区一介魂体也敢羞辱他。今日我何山非得让这个龙徒魂飞魄死不可。南嫣然抬手在鼻前挥了挥，一脸嫌弃。他可没有口气，你的口气倒是几米远外都闻得到呢。死丫头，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何山朝南嫣然拍出一掌，玉一挥袖，那道裹挟着强劲凌厉的掌风顿时被他拂散。怎么可能？何山猛地一惊，只轻飘飘的抬手间就将他使出了70%实力的掌风挥散了。玉没有了耐心，正要了结何山，衣袖被一只白嫩的小手拉住。男人的视线在那只手上停留片刻，再看向南嫣然。简短到极点的询问。南嫣然撇了撇嘴，这家伙就不能多说几个字吗？废了他的修为即可，就这么弄死了，岂不是便宜他了？他要将这个败类的所作所为公之于众，包括与他同流合污的南雨荣也休想置身事外。行。何山气得浑身发抖，这两人竟然当着他的面谈论怎么对付他。何山是火系灵修，他一抬手，手中出现一把大刀。我延斩！刀身顿时燃起了熊熊烈焰，洞府内的温度不断攀升。何山凌空而起，
用尽全力挥刀朝玉和南嫣然劈砍下去。玉眼神如看死人，双手没见怎么动作，一个不大不小的金色废子凭空出现，悬浮在他身前。去！淡漠的话音一落，金色废子直冲向挥刀而下的河山。河山目光一凝，这是什么功法武技？简直闻所未闻！来不及思考，河山迅速改变攻击对象，将火焰大刀砍向金色废子。然而刀身刚一触及金色废子，就寸寸崩裂。河山大惊，这可是他的全力一击啊！金色废子去势不浅，是要解决他的目标。河山立即在身前设下一道防御壁，他源源不断地往防御壁上输送灵力。如此固若金汤的壁障，那邪门的金子应该出。不过来几个字还没从脑海里冒出，砰的一声巨响，防御壁被金色废子击破。不！河山瞳孔震颤，心脏被一股恐惧的感觉攫取住。他施展出平生最快的速度，左躲右闪，发出的攻击也没有章法，像是将自己会的功法武技一股脑的全使出来了。河山心中有一个清醒的认知，那就是绝不能被这金子碰到，不然他的下场恐怕会很惨。但随着灵力的消耗，河山的速度总有慢下来的时候。他动作一慢，金色废子就强势冲进了他的丹田，迸发出强大的摧毁之力。那一刹那，河山面目狰狞。不！我的修为！清晰地感受到修为飞速离自己而去，这简直是比死还可怕的折磨。很快，修为被废的河山气息萎靡下去，黑发寸寸变白，双目浑浊，露出的皮肤干枯褶皱如老树皮。没有修为的维持，现出了他真实年龄会有的体貌。不，这不是我不要变成这个鬼样子！河山浑身哆嗦，无法接受自己苍老的模样。南嫣然眨了眨眼，侧手看向身旁面色漠然的玉，一个金色的字就废了灵宗的修为，这到底是什么灵技？感觉到南嫣然的目光，玉手指一顿，我去破那石门。玉没意识到他已经没在南嫣然面前自称本君了。哦，南嫣然应了一声，随后看向还在鬼哭狼嚎的河山，目光瞬间变冷。接受事实，你就是这么个丑东西，散去的修为本就不属于你，而是被你摧毁的那些女修的。他上前取下了河山的空间戒指，抹除了他的神识烙印，这里面应该有他修炼采阴补阳邪功的证据。越过钱财丹药等东西，南嫣然却是找到了一本名为《无上炉鼎》的古籍，用脚趾头想也知道，这便是河山修炼的邪功。只是在看到古籍旁边的那些东西时，南嫣然嫌恶的出声：变态！衣服、首饰、腰带、配件等这些东西都有一个共同点，全都是女款。这个禽兽竟然每次残害一个女修后就留下一件女修的东西，他当是集邮呢？是不是时常看着这些东西回味，享受那种主宰别人命运的感觉？南嫣然目光落在一面精美的镜子上，他下意识地将其从空间指环中取出。这是什么？看上去不像是普通梳妆用的镜子。画影镜。南嫣然转身就看到石门不见了，门口的地上只剩下一堆粉末以及南雨蓉的血。他方才心神都在那些女修的东西上，没注意身后的动静，好像是有一道不大不小的声音响起。大佬就是大佬，一出手就不同凡响，石门竟然被轰成了渣渣。画影镜是干嘛的？保留正在进行的画面场景。玉觉得自己的耐心好像比以前多了点。闻言，南嫣然脱口而出：录像机？没想到这玄幻的世界还挺发达的。南嫣然很快反应过来，摇头：没什么，这幻影镜怎么用啊？玉盯着他屹立的桃花眸，不语。小丫头真没什么吗？桃花眸眨了眨，像是在问他怎么不说话。
玉移开目光，还是满足了南嫣然的求知欲。在他顶端输入一丝灵力，他便开始记录画面场景，在底部输入一丝灵力，则结束记录。那我在镜面输入一丝灵力，是不是就可以查看他记录下的画面了？玉的眼底笑意一闪而逝，小丫头还挺机灵，她却不直接回答。你试试就知道了。好吧，那我试试。南嫣然在幻影镜的镜面输入了一丝灵力，顿时镜面散发出白光，紧接着一方大大的虚木自幻影镜内投射出来，悬浮在南嫣然的面前。虚木上分布着众多小方格，每个方格上都定格着不同女子的脸，女子们的表情或愤怒，或惊恐，或绝望，或乞求。南嫣然面容瞬间冰冷，飞起一脚将面如死灰的何山踹飞。何山的身体砰的一声撞到石壁上，再砸落到地上。苍老的他根本承受不住这一踢，顿时昏死过去。南嫣然捏着幻影镜的手攥紧，骨节泛白，彰显着他此刻的心情很差。不用点开小方格看，也知道那里面是怎样的画面。禽兽不如的老狗，不仅收藏每个女修的一件东西，居然还把自己摧残女修的过程给记录了下来，简直变态扭曲到了极点。别看，在镜背输入灵力，就可以将虚木收起，或者直接毁了这画影镜。玉下意识觉得小丫头的桃花眸很美，不应该看到那样肮脏丑陋的画面。南嫣然轻轻点头，她也不想看。将虚木收起，南嫣然刚想毁了画影镜，想到什么，动作一顿。尽管很残忍，却也只有这画影镜能100%锤死那老狗。其他东西，老狗都有狡辩的余地，的确可以直接杀了那老东西。可如果老东西的罪行不被人所知，那些受害的女修又如何彻底安息呢？那你回空间吧，我去向云州学院所有人揭露这变态的真面目。当然了，南嫣然不是要向所有人公布画影镜的画面，只让学院最高领导院长一人看到便已足矣。玉眸光一凝，想说什么，却还是作罢。算了，我可以在空间里看着这丫头，出不了什么事。那忘了跟他道谢了，这次还真多亏了有他出手相救。欠债越来越多了。南嫣然收敛心神，朝昏死的何山走过去，然后如同拎死狗一般的拎起他的后衣领，拖着他离开这间洞府。云州学院的学子们看到了让他们感到不可思议的一幕：一名紫衣妖孽少年拖着一个白发苍苍的老人，大摇大摆地穿行在学院里。哪儿来的狂徒，居然在他们学院撒野，欺负老人家，以为自己长得好看就可以肆无忌惮吗？臭小子，立刻放开老人家！虐待老人，你还是人吗？学院圣地，容不得你再次行凶！哼！一众学子当即气炸了。靠！这小子居然还笑，他这是在挑衅我们！太嚣张了！快去通知执法院的人，让他们速来收拾这臭小子！我实在等不到执法院的人来了。那老人太可怜了，都晕过去了，那小子还不放过他。这名微胖学子话落，就冲到南嫣然的面前，厉喝道：“给我把人放下！”本以为紫衣少年会拒绝，然而对方却是冲他一笑：“哦，你……”这紫衣少年竟然像扔垃圾一样将那老人扔下，老人的后脑勺重重地磕在地上，听着就疼。火气别这么大，我这不是把他放下了吗？这群正义的少年少女还是怪可爱的。微胖学子面色铁青，他的意思明明是想让他把老人交给自己，而不是扔垃圾一样扔下。这时一道充满威严的声音响起：“何人在我云州学院闹事？”是执法院的何执事，总算是有人来了。何执事最是铁面无私，再小的错也追究到底。臭小子当众欺负老人，挑衅学院权威，看他这下还怎么嚣张？哼，或许这就是装逼不过一时，
悲惨结局就来了吧。那被称为何执事的中年男子自学子们让出来的道上走来，他身后还跟着几个与他衣着一样的人，显然也是执法院的人。总算来人了吗？他不知道怎么找这学院的高层，便闹了这一出。何执事名为何海，他森冷的目光落在南嫣然的身上，嗓音冷沉：你不是我们学院的人，又或者是最近来报道的新生。南嫣然看着何海，总觉得他面相有点眼熟，可他确定自己没见过这个人。而地上的河山被几名学子搀扶了起来，并检查着他的身体情况。这一检查，学子们惊呆了。我的天哪，他的修为被废了！太残忍了，废人修为比要人的命还可怕。这多大的仇啊，要做的这么绝。如果一开始就无法修炼那就算了，可能修炼却被废了修为，成为废物，那滋味当真是生不如死。我不是你们学院的学子，你让院长出来见我，我和那老狗的事儿你还不够资格处理。何海面色一沉，目中似有什么在涌动。众人错愕不已，这小子居然敢跟何执事这么说话。何海身后的一名男子冷笑道：哼，你以为你是谁啊？院长大人是你想见就能见的？就是，这小子失心疯了吧？当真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吗？什么人都能见院长的话，那院长啥也别干了，光顾着见人了。小子，你这是在刻意为难何某。既然你非学院之人，那他是否是学院之人？何海指着何山，待确定这两人身份之后，他再按规矩行事，非是刻意为难阁下，而是此事确然只有院长才可以处理。至于他，哼，他是你们学院的老师。寂静，绝对的寂静，之后便如沸水入了滚油，气氛沸腾不休。开玩笑吧，我们的老师不是灵师就是灵宗，而这小子只是3阶灵士，怎么可能废得了老师的修为啊？我看他呀是彻底疯了，有没有人带他去治治脑子？何海见何山醒了，便问：你是学院的老师吗？海弟救我，我是你大哥呀，你救救我，我不想死啊！这一出将众人吓得不轻。这个人是何执事的亲大哥，1阶灵宗的何山老师。那紫衣少年说的居然是真的。南嫣然总算知道为什么自己觉得何海有点眼熟了，原来他是何山的亲弟弟呀！大哥，海弟救我，你一定要救我！这老狗是知道自己的恶行瞒不住了，寄希望于他弟弟身上了。哼，想得到没？去执法院把事情交代清楚。你如果真废了学院老师的修为，院长势必会露面。那好吧，几人去往执法院。学子们纵然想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却也没忘了规矩。执法院不是他们能进去的，只能抓心挠肺的等结果。正从医师那儿出来的南雨荣远远的看到这一幕，心脏霎时跳到了嗓子眼儿。南嫣然竟然还活着，反倒是何老师被他废了修为，下场凄惨，这怎么可能？没有一丝犹豫，他立即朝学院后门奔逃。后门比学院正大门进出的人要少很多，能大大减少别人的注意。此时不逃更待何时？等南嫣然把他与何老师干的勾当抖落出来，他焉有命在？那臭丫头的运气怎能如此好？我不能被抓到，必须马上离开云城。一出学院后门，南雨荣就去马贩那里买了匹赤烈马，然后策马朝城门口飞奔而去。然而他却是不知道，在城门口还有更大的惊喜等着他。执法院，南嫣然不欲与何海等人浪费时间，他从何山的空间指环里取出了一枚象征他学院老师的身份牌。喏，这是那老东西的老师身份牌，这下你们相信本公子没有说假话吧？何海一把夺过南嫣然手中的身份牌，满脸惊愕。他在这身份牌上感受到了熟悉的气息，那是他大哥的气息。何海转眸看向抓着自己手臂的何山。大哥，你怎么会？
海蒂，你快替大哥报仇，杀了他！在场的几个执法院的人全都震撼不已，那惨遭毒手的人竟真的是何执事的大哥。你就废了我大哥的修为！何海双眸通红，手中出现一柄长剑，全身威压节节攀升。其他人也拔剑对准了南嫣然，将他团团围住。南嫣然的眉头都没动一下，依然气定神闲。你们可悠着点，也不想想我身为3阶灵士，如何废得了老东西的修为？我不行，大佬行啊！不想落得跟老东西一样下场的话，就别贸然对我动手。大佬，这小子的意思是，他要大佬暗中保护。而黑域空间中的玉看着这一幕，忍不住勾了勾唇，不但不反感，反而觉得小丫头仗他之势的模样怪可爱的。南嫣然见他们没再轻举妄动，便再将河山修炼的无上炉鼎取出，扔向了河海。看看你的好大哥，正人君子的皮囊下，究竟在做着怎样卑劣丑恶的勾当。河山见状，眼前一黑，干脆装晕。河海接过书籍，看到封面上的4个字时，面色黑如锅底。这不可能，大哥绝不可能练这种邪功。你不信也没用，你大哥就是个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人，不堪又丑陋。听说你对所有犯错的人都铁面无情，不知这所有人里包不包括你的亲属呢？这只是你的一面之词，焉知这本邪功不是你故意弄来栽赃我大哥的？证据当然不止这本邪功，你大哥他可是留下了把他自己锤得死死的证据。你身为他的亲属，现在就该避嫌，赶紧把院长叫过来。南嫣然有点燥了，他还急着解决南雨荣呢。这小子从始至终都如此笃定，莫非若大哥真走上歧途，残害女修，那我也只能大义灭亲。这时，一道宛若洪钟的声音在执法院上方响起：“小娃娃，本座来了，还有何证据？拿出来吧。”话音一落，一名白衣老者闪现在几人眼前。老者面容慈和，眸光炯亮，一手置于身前，一手负在身后。见过院长。南嫣然瞅着老者，感叹一声：“你就是院长啊，可算是来了，见你一面真不容易。”这小子竟然这么跟院长说话。是，本座便是院长。小娃娃别抱怨了，本座这不是来了吗？院长名为云木河，是云州屈指可数的灵王强者之一。院长，证据只能给你一个人看，你让他们都出去。你是不是想要耍什么花招？什么证据？我执法院的人不能看。每多一个人看到，就是对那些死去的女修多一份伤害。这么说你明白了吗？若是可以，南嫣然不愿意任何人看到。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只要不傻，就知道南嫣然的话是什么意思。河海看着地上的河山，身体踉跄了一下，他的眼神像是从来没有认识过这个大哥，不明白大哥什么时候变得如此面目全非。其他人则面露嫌恶，若非顾及院长在，变态2字就要脱口而出了。我们出去。河海语气颓然，他想起学院这几年确实每年都有女学子失踪，奈何查不到一点蛛丝马迹，就像是人间蒸发了似的。原来他们都已然惨遭他大哥的毒手。河山彻底装不下去了，睁开眼从地上爬起来，没命地朝外面冲。明知道是徒劳，但求生是人的本能，本能驱使着他这么做。已走到门口的河海一脚将河山踹了回去。你该留下接受院长的审判。不，海蒂，你怎么能这么对我？我可是你亲大哥呀！你忘了吗？爹娘早逝，是我一手把你拉扯大的。你能有今天，离不开我的付出。我修炼邪功，弄死那么多人，也不完全是为了自己。
更多的是希望我们兄弟俩能在这强者为尊的世界站稳脚跟呐。我强大了，你也跟着受益，难道不是吗？我如此全心待你，你却要现在弃我于不顾。徒留他一个冷漠的背影。何海，你这忘恩负义、丢亲仆人的畜生，你会有报应的。南嫣然挑了挑眉，对那何海倒是改观了一些，果然不负学子们口中的铁面无私。他嫌吵，便将河山打晕了。女娃娃，把河山的画影镜给本座吧。过去的画面也只有画影镜能保留了。南嫣然却是一惊，这老头竟看破了他的女子身份。不必惊讶，到了本座的修为境界，是能看出修为在自己之下的人的根骨年龄的。男女根骨不同，你的根骨表明你是个女娃娃。原来如此，南嫣然颔首，这老头没在刚才那些人面前点明他的真实性别，还算够意思。至于河山为什么没有说出来，他也不知道。南嫣然将画影镜递给了云木河，院长看过后就将这镜子毁了吧。这是自然。云木河语气沉重，他接过画影镜，只看了虚幕上一个小方格里的画面几息，便再无法看下去。无需全部看完，河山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孽，已是铁一般的事实。云木河心头闷痛，他也不是日日都在学院中的，只要离开，他的神识自然会从学院中撤离。河山这个败类，绝对是趁着他不再是作恶。今天他也是才回来不久，不然怕是就得错过第一时间得知这事儿了。云木河的掌心涌现了强大的灵力，画影镜在他手上湮灭，连渣都不剩。南嫣然抿了抿唇，将河山的空间指唤给他。这里面还有每个被害女子的一样东西，你可以让每个班的学子们看看，有没有认得东西的主人的。确定身份后，再将东西给他们的家人，好歹给家人一个交代。是学院和我这个院长的失职，才让他们遭遇不测。学院定会好好补偿他们的家人。女娃娃，你是被河山抓住才发现了他的恶行吗？而你之所以安然无恙，是像你说的，有大佬暗中保护。让云木河感到奇怪的是，并没有感觉到学院有强者气息。难不成对方修为在我之上？院长，我正要跟你说这个，河山不是一个人作恶，他还有帮手，为他物色资质不错的女修。他的帮手叫南雨荣，先天8阶，不知道是你们学院中班级里的几班学子。我便是一时大意，被他骗至河山的洞府，确实有大佬帮我，这一点院长就不必探究了。闻言，云木河立刻唤来河海，命他速去将名叫南雨荣的中级班学子带过来。至于大佬什么的，人家摆明了不想说，他也懒得再问。女娃娃，此次你帮我云州学院救出了这么一个毒瘤，功不可没，我便赠你一件你现在肯定很需要的东西，以作答谢。话落，云木河从乾坤袋中取出了一枚紫色的宝石耳钉，不由分说，直接塞到了南嫣然的手上。你戴上这枚耳钉，它可以帮你掩盖真实性别。男儿戴上了这耳钉，在他人眼中就是货真价实的女娃。还有这种宝贝，这也太神奇了吧！既然是院长的心意，我便不客气收下了。这份答谢确实是他需要的。原主是有耳洞的，南嫣然当即将遮盖耳洞的白粉抹开，戴上耳钉。云木和嘴角抽了抽，这何止是不客气啊，都给戴上了。南嫣然看着老头颇为顺眼，便决定好心一回。院长多年前可是受过重伤，自那之后每次大动灵力时，丹田就会隐隐作痛。你怎会知晓？看出来的，院长，你这痼疾我可以治愈，看在你人还算厚道的份上，我才决定出手的。
不过不是免费的哦，端看你拿什么宝贝来当枕巾。你真的可以治好老夫这毛病？岂能有假？而且自那次重伤之后，你便再也不曾进阶过吧？是。女娃娃，你会医术？略懂一点，至少治好你是毫无疑问的。对了，你别叫我女娃娃，鸡皮疙瘩都要起来了。我姓南。好吧，那老夫便叫你南小友。这些年，老夫好几次都感觉到了进阶的边缘，可就是跨不过最后那一步。原因竟是出自我那顾及吗？正是，想要进阶，丹田必须完好无损，而你的丹田有一处小到几乎可以忽略不计的伤口。正因如此，你平时感觉不到什么不适，只有大动凌厉的时候，丹田才会提出抗议。既然南小友能治，老夫便在此谢过了。只是，老夫已经赠给你那能掩盖真实性别的耳钉，还要另外支付诊金。那不一样，耳钉是我替你们云州学院揪出恶魔老师的报答，不能跟替你治病的报酬混为一谈。云木鹤无法反驳。我父，他还有别的选择吗？修为无法进阶，对修炼者来说简直是巨大的打击。南嫣然微笑地看着云木鹤，这老头身为灵王，又是一院之长，身上肯定有不少宝贝。触及南嫣然的眼神，云木鹤手指一抖，这丫头的脸可真是明晃晃地写着快给我宝贝。他活了这么多年，这还是第一次有小辈敢在他面前如此自在随意。此女绝非池中之物，必将大有作为。南嫣然就见到云木鹤从他的空间袋里掏啊掏，不多时掏出来一个红色珠子。此为隐灵珠，能隐藏你的真实修为，帮你显示你想展示在人前的任意修为境界。当然不能超过你的真实修为，比如你现在是3阶灵士，那隐灵珠只能帮你显示3阶灵士之下的境界，不能凭空显现灵师、灵宗这些你还没有达到的境界。南嫣然盯着红色珠子，若有所思，生怕南嫣然不喜欢隐灵珠。云木鹤连忙接着道：南小友，你想啊，隐藏真实修为的好处是什么？必然是能扮猪吃虎，坑蒙拐骗。不对，后4个字你当老夫没说啊？这隐灵珠我收下了，怎么用？南嫣然觉得应该有用得到这东西的时候。你若不想让人知道你的修为境界，只需要随身携带着它。若需要显露非你真实修为的某一境界，便滴一滴你的血上去，再输入一些灵力，即可命令他帮你做到。想到什么，虽觉得无甚关系，云木鹤还是尽责的提醒：无论是紫色宝石耳钉还是隐灵珠，都只对灵尊境之下的修士起作用，瞒不过灵尊级以上的大能的眼睛。不过你不必介怀这一点，就算是在强者云集的中州，灵尊强者也是少之又少的，且没大事不会露面，你碰见他们的可能微乎其微，更别说灵尊之上那传说中的灵圣和灵帝了，几乎没人能修炼到那个境界。好，我记下了。他收起隐灵珠，取出一枚复原丹，递给云木鹤。此为复原丹，能修复丹田任何损伤，你服下它，很快就能搞定那道微不可察的伤口。复原丹？怎么从来没听说过呀？那是我还没有穿越时自己研究出来的丹方，成功炼制的丹药，当然无人知晓了。你这几年已经到了进阶的边缘，吃完复原丹就做好稍后进阶的准备吧。云木鹤心中一喜，
迫不及待地接过复原丹吞下，立刻打坐调息。南嫣然则朝门外望了一眼，蹙了蹙眉。河海等执法院的人怎么还没把南雨荣带过来？这办事效率有点慢呢。与此同时，策马奔腾的南雨荣望着离自己越来越近的云城城门，提起的心终于稍稍放下了点。出了这云城，天大地大，南嫣然和云州学院那些人还能找得到他吗？而此时2名风情美艳的女子突然没有任何征兆地出现在城门口，显然是通过传送法宝从别的地方传送过来的。这2名女子正是合欢宗的左护法红鸾和右护法天喜，2人都是灵师，一个8阶，一个7阶。天喜，你看那骑马飞奔来的女人，是不是在云州学院上学的南国2公主？就是她。哼，这女人竟然自动送到我们面前来了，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啊！南雨荣浑然不知，自己此刻已经成为即将落入陷阱的猎物。他心里弥漫着即将逃出升天的喜悦。在南雨荣纵马经过红鸾和天喜身边的那一刹那，红鸾看似不经意地拂了拂衣袖，一股香风透出，弥漫在南雨荣的鼻端。南雨荣瞬间眼前一黑，从马背上栽倒下来，周围的人一片惊呼：呀，那姑娘是怎么了？怎么会掉下来呀？她只有一只胳膊。姐姐，这姑娘好可怜，我们送她去医馆吧。好，我也正有此意。这2位姑娘真是人美心善。是啊，在这弱肉强食的世界，这样的人可不多了。希望善良的他们能有好报啊！哼，真是一群蠢货。一入城，红鸾和天喜便寻了一处僻静之地，然后从空间袋里取出一个黑色麻袋，将南雨荣装进麻袋中后，2个人马不停蹄地奔向城西，他们合欢宗的大本营。执法院正在南嫣然耐心鉴尸时，河海等人回来了，没看到南雨荣的身影。南嫣然目光一冷，河海心头一抖，竟有些不敢接触他的目光。我们找遍了整个学院，都不见那名叫南雨荣的学子的身影，他的宿舍也只有他的舍友在。医师院的人说他不知为何断了一臂，他治疗和包扎好伤口，离开医师院后，便没人知道他的去向了。说完话，河海才反应过来，他明明该向院长汇报，结果怎么跟着紫衣少年汇报了？他看向院长，见对方正在闭目打坐调息，不由有些不明所以。院长这是……南嫣然垂下眼帘，遮住眼里的冷意。该死，竟是让南雨荣给跑了。想也知道，南雨荣此时必然已经离开了云城。虽有些不甘，但南嫣然还是很快平静了心绪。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他觉得这次不会是与南雨荣最后一次见面。这时风云突变，方圆10几里的灵气都迅速地朝执法院汇聚而来。云木和身上的衣袍无风自动，周身散发出的气势越来越重，空气中的灵力波动也越来越强。河海诧异地看着云木河，院长要进阶了，难怪引起这么大的动静。修为越往上，除了进阶的难度越来越大之外，还有进阶时的阵仗也随之增大。待这一方天地的灵气动静变小，回到之前的浓度。云木河成功由3阶灵王进阶4阶灵王，他睁开眼眸，其内有华光一闪而逝。恭喜院长，恭喜院长进阶成功！还得多谢南小友，幸亏你来了我云州学院呢。院长不必客气，谢礼你已经付过了。南雨荣已经逃走，现在便先处置河山吧。不知院长要如何处置他？你们把这恶徒押去引擂台，召集全院师生前去观刑。河海，你毕竟与他兄弟一场，本座可允你不去。多谢院长。他知道自己大哥罪孽深重，断无活命的可能，自己可以不管他的死活，
可却无法做到亲手了结了他的性命，亦或亲眼看着他身死魂消的一幕。南嫣然正想着影擂台是什么，冷不防身体一轻，只一眨眼，他就被云木河拎着出现在了一座四四方方的高台上。南嫣然额头划下几排黑线，磨了磨牙：“老家伙，你就不能事先打个招呼吗？”“什么老家伙，不礼貌！小丫头要尊老爱幼，懂不？”这是你说的影擂台？不错，这就是影擂台，专门用来处置学院罪大恶极之徒。怎么样，南小友，你怕不怕？我怕什么？我一没罪大恶极，而非你云州学院之人。云木河一噎，本来想逗逗这丫头，毕竟就连他这个灵王，在那雷光石散发出的能量下，都忍不住有心惊之感。他觉得这丫头肯定也会不可避免地产生惧意，谁知这丫头依旧淡定如斯，就很气。老头儿，送我下去！你要在这处置河山，把我带上来干什么？你不想近距离看到河山在天雷下身形俱灭吗？而且你作为揭露河山罪行的功臣，老夫有必要在所有师生面前对你表达感谢。这就不必了，我在下面找个没人的地方看就行。至于感谢，南嫣然指了指自己右耳上的紫色耳钉，谢礼我都带上了，其他无用的形式就免了吧。这老头可是召集了全院师生前来观刑，他站在这上面，不得被那一双双眼睛注目啊！他可不想在这里出名。行吧，既然南小友你想低调行事，老夫尊重你的想法。不过送你下去可以，你得答应我，不许再叫我老家伙。我名云木河，你可以叫我云老。这有什么区别吗？这老头以为没有他带着，我就下不去这高台了是吧？哈哈哈哈哈！老家伙，你的威胁好像对我没有用呢。一众刚来到影擂台下的师生们看到这一幕，下巴掉了一地。那小子不要命了，他还不能御空飞行，就这么跳下来，那根床真的不会断吗？他自己找死，又能怪得了谁呀？我还是先闭上眼睛吧，免得看到他摔成一团肉酱的样子，晚上做噩梦。然而事情又怎么可能如他们所认为的那样呢？那抹轻盈的身影在空中划下一道潋滟的紫光，稳稳地落在大树枝干上。少年转身，慵懒地仰靠在树身上，双手环胸，唇畔牵起了一丝邪肆不羁的笑意。他的周身似萦绕着万千风华。这侥幸罢了。老师们则面面相觑，不明白这一出到底是怎么回事。看到南嫣然平安无事，云木河猛地松了口气，擦了擦额上不存在的汗珠。这丫头要是有个好歹，她不得愧疚死。这时人昏迷着的河山被执法院的人押上影擂台，云木河抬手往下一压，底下的人顿时噤声，四周安静下来。他以灵力扩大了声音，确保能传进每个人的耳中。召集大家来此，为的是向诸位公布一桩性质极其恶劣之事，以及当众惩处叛徒，以示警戒。众人那叫一个好奇啊！这次到底是什么人和事，能让院长动用许多年都不见得用上一次的影擂台？凡是被处以雷罚之刑的，无不是罪大恶极之徒。只有围观过南嫣然欺负老人的人，隐隐察觉到了什么，面色变得严肃起来。接着云木河开始述说河山这些年的所作所为，一时间众人由难以置信到群情激愤。这是人能干出的事吗？别侮辱人啊！他河山只是连个禽兽都不如的东西罢了。原来我们错怪那紫衣少年了。唉，以后不该看到一方示弱就急着站队啊。因为南嫣然说要低调，所以云木河就没提他在这件事情上发挥的作用。但这不妨碍不少学子猜到河山是谁抓到并揭露罪行的。众人瞪着河山，
恨不得冲上引雷台剐了他。如果眼神能杀人，此时的河山已经死了千百次。云木河当然不愿河山在晕着的情况下受刑，朝他眉心打入一道灵力，河山当即醒了过来。他连查看自己在哪儿的时间都没有，就被云木鹤拂袖一挥，送入了雷光石笼罩下的光柱中。雷光触及肉身的一瞬间，凄厉的惨叫声惊得停落在周围树上的鸟儿纷纷飞走。紧接着，引雷台上的这片天空迅速暗沉下来，乌云间雷电轰鸣，一道天雷由雷光石引下来，继而落在河山身上。修为最废的他，一丝抵抗之力都没有，肉身就被天雷湮灭。他的神魂想从光柱中逃出去，然后夺舍重生，这厮还没死心呢，真是想屁吃。就在南烟染话音落下之时，第二道天雷竟由雷光石落下，击在河山的灵魂上。不！伴随着河山不甘的嘶吼，他的灵魂寸寸瓦解溃散，再无来世。底下众人都有一种惊心动魄之感。这就是雷伐之刑吗？云木鹤再说了一些训诫的话，便让众人散了。南烟染从树上跃下，此间事了，他也该拂衣而去了。云木鹤闪现在他面前，笑呵呵的道：南小友，接下来你要去哪儿啊？如果还没有什么想法的话，不如留在我云州学院上学。虽觉得南烟染大概率不会留下，他还是试图挽留一下。不试试怎么知道成不成？万一呢？虽然院长大人勇于尝试的精神值得嘉奖，不过这回没有万一。云老，你的好意我心领了，但我还有事要办，不能在一个地方久留。想到南文天的灵石，他心情沉重了几分，想了想，还是问了出来：云老，您知道灵石被毁后如何修复吗？被毁的灵石是没法修复的，从来没有人做到过，甚至压根不知道从哪儿着手。果然，意料之中的答案，南嫣然也没失望。他转身朝学院门口走去，挥了挥手：云老，就此别过，江湖再见。看着那透着尊贵优雅气质的紫色背影，云木河叹了口气：这丫头口中的有事要办，如果指的是寻修复灵石之法，那她注定要失望了。这根本是不可能办到的事，大陆从未有过先例。南嫣然出了云州学院之后，便在上回与清河用餐的酒楼的对面一家客栈订了2楼一间上等包房。坐在这间包房临窗的椅子上，可以看到对面酒楼门口的情形。南嫣然边品茶边等着那毒杀他和清河的赤练马的人出现。等到以后杀了对方，那倒也不会，只是教训一下是必须的。这个闷亏，南嫣然一开始就没打算吞。和欢宗、红鸾和天喜将装着南雨荣的黑色麻袋重重地扔在地上，然后去向宗主复命。南雨荣闷哼一声醒了过来，发现自己躺在麻袋里，他顿时惊呆了。怎么回事？我不是出了云城吗？难道被南嫣然和云州学院执法院的人抓住了？定是那香味搞的鬼。南雨荣动了动手指，却惊觉自己浑身无力，连灵力也无法调动。他猛地睁大了眼睛，眸内浮现出惊恐之色。用不了灵力，我跟砧板上一块待宰的肉有何区别？暗算我的人究竟是谁？宗主，我们回来了。宗主目光微动，坐直了身子。进来吧。圣女遇害之事，你们俩查得如何？回宗主，已经查清楚了。属下无能，无法斩尽所有南国皇室，只抓到了一个南国公主。不怪你们，我们的战力的确远不如南国，又何必白白去送死？不过千娇万贵的公主嘛，人在哪儿？带本尊去瞧瞧。宗主从石床上起身，眼中狠厉之色一闪而逝。
红鸾、天喜连忙一左一右为宗主引路。就在禁室外。听到脚步声，南雨荣心慌不已，索性闭上眼睛装晕。天喜一把撕开麻袋，揪着南雨荣的头发，抬手就是一巴掌。贱人，别装了，当我们不知道你已经醒了吗？呼吸声那么沉重，哪里是晕着的人该有的？南雨荣被迫睁开眼睛，颤抖着开口：你们是谁？为什么要抓我？他扫了一眼自己身处的地方，发现是一间巨大的山洞。红鸾恶狠狠地掌掴在南雨荣另一边脸上。你南国杀了我们圣女，你居然还敢问我们是谁？断臂和脸上的疼痛以及对未知的恐惧让南雨荣有些崩溃。你们在说什么？什么圣女？我不认识啊！还敢狡辩！古兰国长公主是我们宗门的圣女，你南国覆灭了古兰国，杀了圣女，岂能不付出代价？可惜只抓到了你一个，另外2个不是不能动，就是找不到人，真是便宜了他们。想到眼前这2个美艳女子的话，南雨荣还有什么不明白的？这场祸端竟是死去的古兰国长公主带来的。求求你们放过我，不关我的事啊！我没有杀过古兰国一个人，是太子哥哥依附的势力的强者杀的。你们要报仇，该去找他们呢。南雨荣觉得自己冤枉极了，他怎么这么倒霉呢？天喜一脚踹在南雨荣的心窝，谁管你杀没杀过人？只要你是南国皇室，你就罪该万死。而且让他们去找他口中的强者报仇，这不是坑他们吗？若他们能对付那些强者，早就动手了。只要是南国皇族，就罪该万死啊！南雨荣心都凉了，他真的没有生还的可能了吗？既然如此，他眸内充斥着浓烈的恨意，却不是对面前3人的，而是对那让他断了一臂、仓皇出逃的南嫣然的。贱人，你这是什么眼神？你们不是说有一个我南国皇族找不到人吗？我知道他在哪儿。南嫣然，我不好过，你也休想逍遥自在，一起下九幽地府吧。说，人在哪儿？你们不是在云城城门口抓到我的吗？我那五妹，她也在云城。一直未曾出声，倚着石壁看好戏的宗主这时冷冷的道：你会告诉我们自己妹妹的下落？不会是想耍什么花招吧？妹妹？哼，一个不知道哪个女人生的小贱人，哪里配当我的妹妹？我这断臂以及在云州学院身败名裂待不下去，被迫出逃，都是拜她所赐。放心，我比你们更想她死，怎么可能耍花招？哦，有意思。我说的是真的，我那五妹她是女扮男装出来的，所以你们就算与她擦肩而过，估计也发现不了她就是你们要找的人。我画工还不错，可以把她现在的样子画给你们。好了，她今天去了云州学院，现在不知道离开没，但一时半会儿她是不可能出城的。如此风华绝代的美少年，竟是女子所扮。现在天色已晚，你二人休整一晚，明日再带上画像去找人。是宗主。宗主，这女人如何处置？看在她如此识相的份上，本尊便让她免于成为人质。鬼老不是需要处子之血吗？就暂且把她送给鬼老吧，让她留口气，别弄死了就行。圣女尸骨未寒，一定不愿仇人死得太轻松。不要！哭也没用，我们合欢宗可是女多男少的宗门，没人会对你怜香惜玉。就是忍忍吧，还不如想想怎么哄得鬼老开心。合欢宗，那不是邪宗吗？我竟是落到了邪修手中。南雨中死死地咬着唇瓣，
不明白自己为何与邪修如此有缘。河山练采阴补阳邪功，合欢宗则是练采阳补阴邪功。总之，所谓邪修，修为都不是自己正经修炼得来的，而是利用邪功窃取别人的修为。看着山洞里那些衣着暴露的女子和少数面色青黑的男子，南雨荣双骨战战，既恶心又害怕。这时，4名女子自洞口进来，走在前面的2女一左一右挟持着一个昏迷的少年。洞中的女子们纷纷上前围观。哟，好一个俊俏可爱的少年郎！啊，青妹，你们几个不是喜欢阳刚强壮的男修吗？这回怎么掳来一个细皮嫩肉的小正太呀？这是换口味了。这回不一样，你们别看这小郎君年纪不大，才10几岁，他呀，修为可是到了3阶灵师。怎么，你们不信？看，这些伤，正是这小郎君弄出来的。为了抓到他，我们4个可是使出了9牛2虎之力，差一点就被他给逃走了。幸好我们宗门的独门秘药实在霸道，最终还是将他的灵力给耗尽了。这小郎君天赋如此妖孽，难道不值得我们换下口味吗？良宵苦短，你们快去享受吧。啊，跟小郎君大战一场，太累了，还受伤了，暂时无甚力气，先休息一晚，明天再享受。连3阶灵师都即将沦为这些邪修的境乱，我一个小小的先天8阶，只会比那少年更悲惨。鬼老，这名字听着就可怕。翌日，南嫣然没想到他等待的目标这么快就进入了自己的视线中。那店小二没说谎，这几人果真是他们酒楼的常客。不过只有3个男子，小二口中身体不好的女子并不在，年纪看上去都不大，18到20岁左右。他们的体貌特征都与店小二的描述对得上。在国字脸3人酒足饭饱出了酒楼后，南嫣然跟了上去。没多久，他就看到了国字脸3人找了个无人之处，确定没人看到他们后，各自取出面具戴上，然后一路朝城西方向过去。南嫣然挑了挑眉，啊，这3人行迹可疑，他们有什么秘密？又是要去做什么？南嫣然收敛气息，远远地跟在国字脸3人身后，隐约听到3人的说话声。南嫣然邻居双耳，以便听得清楚些。后脖梗上有一小块红色胎记的男子问：茂哥，我们这样偷跑出宗门真的没事吗？能有什么事儿？又不是第一次这么干了。国字脸男，也就是周茂，一脸不以为然。王豹，不是我说你，你这胆子也忒小了。左手小拇指缺了一截的微胖男子斜睨着自己弟弟。阿豹，你这瞻前顾后的性子实在得改改了。王虎说的对，王豹，你多向你哥哥学学。话说红鸾天喜把我们叫来干嘛？谁知道呢？这2个老妖婆经常抽风。以至一座巨大的山门前，也就是合欢宗地界，3人再无顾忌，取下脸上的面具。他们正要往山洞里走去，突然一个白衣少年从山洞中窜了出来。少年速度极快，就像一阵风一般，自周茂3人眼前刮过去。紧接着气急败坏的声音响起，4名女子追了出来。臭小子，给老娘站住，你跑不掉的！该死，秘药怎么会这么快就对他失效？明明至少也得3天呢。看到周茂他们，青妹等人一怔，然后急声道：周茂，你们怎么来了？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帮我们把刚跑过去的那小子抓回来！周茂3人想到方才那小子很可能看到了他们的脸，脸色一沉。他们可是正派凌霄宗弟子，绝不能被人知道他们和合欢宗有来往，否则下场会很惨。
一念划过，周茂三人毫不犹豫地跟着青美他们追了过去。红鸾天喜听到动静，也从山洞中走了出来。天喜，我们要不要也去追啊？如果我们把人追到并拿下，那他不就是我们俩的了？青妹他们就算不服也没用啊。可是宗主不是让我们去找那女扮男装的南国五公主吗？事情也不急在这一时，况且我们把周茂三个叫来，不就是让他们帮忙找人吗？那好，我们也去追。兜兜转转，那个小郎君竟然是我们俩的，哈哈！两人提气，朝少年逃跑的方向飞掠过去。南嫣然在看到那巨大的山门时，就决定赶紧离开此地。那洞里面有很多人的气息，他感觉得到不少人修为在他之上。只是还没等南嫣然转身，就见一个白衣少年从山洞里窜了出来，并且对方是直直朝着他所在的方向跑过来。看着少年身后的追兵，南嫣然低咒一声，压下想骂人的冲动，换了个方向狂奔。哈，不与那少年同路，我应该不会。一念还未结束，身后就传来动静，南嫣然心头浮现出了不妙的感觉，回头一看，就见那白衣少年竟也跟了过来。少年，你是死也要找个人陪葬吗？南嫣然真准备离开，却发现这家伙速度奇快无比，只一息间，他与他的距离就拉近了不少。后头的红鸾天喜以及周茂三人看到回头的南嫣然，顿时双目圆瞪。是他！是他！南嫣然没注意红鸾几人的反应，他将灵力灌注双足，再度提升了速度。白衣少年的声音自身后传来：兄台，你别怕，我带你一起跑。话落，他的速度提升到了极致，猛地冲到了南嫣然身边，一把拽住他的手臂，几乎是拖着他跑。南嫣然真的很想暴揍这小子一顿，但时机不允许啊。若非灵力还无法完全恢复，我又怎会无法御空飞行？还好他的空间指环里有一双师尊赠送的神行靴，你不用跟我解释，我只知道我被你坑了。什么？我明明是在救你啊！那些女子可是采阳补阴的邪修，你又生了一副好皮相，你以为他们会放过你？我都差点清白不保了。邪修？看来我误会这小子了，这都叫什么事儿啊？除了那三个男的，那些女的全都能御空飞行，跑得再快终究比不上飞，我们迟早会被追上。那就拼死一搏。无论如何，我绝不允许自己被那些邪修亵渎。只是若师尊和师兄们得知我身孕，一定会很难过。不远处的一座山谷上，立着一名双目微合、衣袂飘飘的老者。快了，就快找到了。突然，老者感应到一股熟悉的气息。天亲那小崽子怎么会在这附近呢？算了，不管他。老者正要继续测算，就听到一道张狂得意的女声自山谷下传来。被我们追上了吧？你们俩倒是继续跑啊！真以为两条腿能跑过天上飞的呢？妖女，今天即便是死，小爷也不会让你们如愿。这是那小崽子的声音，也太惨了吧！他竟被人逼入绝境。不过，感动我的弟子，活得不耐烦了吧？老者瞬间出现在山谷下面，剑拔弩张的气氛因他的到来崩开了一个口子。看着那挡在那两人面前的不速之客，性格冲动的红鸾当即怒喝：糟老头子，不想死就赶紧给本姑娘让开！天喜和青妹则面色微凝，一时不敢轻举妄动。老者像听到了什么笑话似的，冷睨着红鸾：你都90高寿了，怎好意思叫本座糟老头子，却自称姑娘？你……红鸾面上的血色顿时就退了一半。这老头竟能精准地说出我的年纪，他是如何知晓的？若是从我的根骨看出来的，那岂不是说明
他的修为在我之上。极力憋笑的白衣少年终于忍不住笑出声来。南嫣然收回打量老者的目光，看向身侧的少年：“你认识他？”少年点头：“他的师尊能不认识吗？”南嫣然微舒了口气，既是认识的人，老者看样子也有相互之意，这场危机算是解除了。老者那炯亮的双眼何其毒辣，已经看出了红鸾他们的不同之处。竟然还是邪修！身为邪修，不夹着尾巴做人，居然欺负到本座的弟子头上来，你们该死！快跑！本座欲灭杀之人，从未有一个活下来。老者轻轻挥了一下拂尘，红鸾等人瞬间化为血雾，连惨叫都没能发出，就已经消散在天地间。刚赶来的周茂三人看到这恐怖的一幕，吓得一屁股坐倒在地上，脸色煞白，浑身哆嗦。见到抬手间就杀了6个灵士的老者，似要望过来，周茂肝胆俱颤，立刻捏碎了腰间的玉牌，那是他祖父给他的保命底牌。一道白光自碎掉的玉牌里出现。不，茂哥，你不能丢下我们兄弟不管啊！楚天钦，你可真给本座长脸呢！弟子见过师尊。师尊，您怎么会在这儿啊？还不是因为那司空进失踪了1年多，帝君那家伙彻底坐不住了，托本座寻人。本座又欠他一个人情，只得答应了，满大陆寻人。谁知寻到此处，竟见你如此狼狈。哎，原来如此。哎，这次多亏师尊你了，不然弟子和这位兄台就惨了。司空镜失踪1年多，该不会是我想的那样吧？这时老者掐诀的手顿住。我终于找到了，臭小子，什么兄台？这是你小师妹啊！小师妹。他震惊的目光在南嫣然身上流连，这是个姑娘，而且师尊是什么时候给他和师兄们找了个小师妹？南嫣然下意识摸向右耳上的紫色耳钉，前脚云老才说他能碰到看出他女儿身的大能，可能微乎其微，后脚就给碰上了，这运气也是绝了。既然被看穿，南嫣然也索性不装了，不过他可没有办事的打算。前辈莫要胡说。哎，丫头啊，你先别急着拒绝。当本座的弟子可是好处多多，你绝不会吃亏的。这不是吃不吃亏的问题啊。你想要什么功法武技、灵气法宝，本座都给你弄来，在本座的悉心教导下，保管你修为蹭蹭蹭的长。第一次收徒不如以往顺利，老者绞尽脑汁的想着，怎么才能打动这小丫头？听上去是很心动，但是，抱歉前辈，我只想当一个无拘无束的散修。丫头，拜本座为师，也依然可以无拘无束，谁敢拘束你？天钦，快告诉你小师妹，你和你的师兄们是不是无拘无束？是，小师妹，师兄们都很自由的，没什么约束的地方。丫头啊，你对本座不感兴趣没关系，但本座的5个弟子，你的师兄们，你肯定会感兴趣的。他们都是各有千秋的美男子。本座的大弟子是个风度翩翩的玉面书生，2弟子冷酷寡言，3弟子腹黑如虎，4弟子风流倜傥，5弟子……说到这儿，正卖力推销自己弟子的老者语气一顿，看向楚天清。楚天清正满怀期待地看着他。哎，说啊，师尊，你怎么不说了？哎，为什么我好像看到师尊眼里飘过一丝嫌弃呢？
丫头啊，五弟子就是天庆这小子。你也看到了，他属于可爱正派型的美少年，缺点就是个话痨。大师兄们都受不了他这一点。不过，如果你喜欢他这一款的，那也行。这是在对我用美男计吗？楚天青则委屈地看着老者。我真的话很多吗？楚天青今天也算是大开眼界了，一向仙风道骨、世外高人一般的师尊，为了收徒竟然如此没节操。更让楚天青震惊的是，竟然有人会拒绝拜他师尊为师。要知道，无数人可是绞尽脑汁想被师尊看上收徒，成为他们仙炉的一员呐。黑域空间中，玉看着这一幕，冷冷的吐字：不着调的老家伙。但玉也承认，如果小丫头要拜师的话，这片大陆也的确只有这老家伙够了。怎么样啊，小丫头？本座的5个弟子里，你对哪一款感兴趣？他们肯定也会喜欢你。还有啊，小丫头，你是本座看中的最后一位弟子，这之后本座不会再收弟子。南嫣然感觉到了一丝头疼，这前辈可真是难缠呐。忽然他想到了一个让老者知难而退的法子。前辈，你若能解答我2个问题，我便拜你为师。丫头，你问。第一个问题是，一个人的灵石若是被摧毁了，前辈你知道如何修复吗？好家伙，一上来就是重磅问题。虽然师尊他好像无所不知，可这个问题他能解答吗？修复灵石。小丫头，你算是问对人了。整个九州大陆，除了本座，再无人能给出你这个问题的答复。前辈此话当真？本座从未说过假话。只是小丫头，你如果只是单纯好奇还好，若是真要帮人修复灵石，那就难办了。无妨，还请前辈告知。修复灵石需要集齐红霄花、冰云草、沁灵果、9瓣莲这4样灵药，且最少也得超过1000年份。再将他们用一口会说话的灵泉的泉水浸泡3天，最后用5根之火将4株千年灵药炼成丹药，那丹药名为还灵的。那4株灵药虽珍稀，却也不是灭绝了，还是能找到的。主要还是灵泉水和5根之火，这2样传说中的东西如何寻得到？多谢前辈告知。不必客气。丫头，这第2个问题是什么？前辈知道有什么东西能让人在任何地方都不被困住吗？比如结界、阵法什么的。也不知道这小丫头何时进来许这5根之火。师尊，你可要给力呀！弟子和师兄们能不能有一个小师妹，就在此一问了。丫头，怎么你问的问题都只有本座一人能解答呢？看来呀，你和本座注定能有成为师徒的缘分呢。师尊，什么东西那么逆天啊？蚕类中有一种灵蚕，名为金明天蚕，穿上它吐出的丝织成的衣服，除天道封印外，任何空间壁垒、结界屏障等都能自如来去。或许正是因为太逆天了，因而金明天蚕数量极其稀少，繁育艰难。
且一只金明天蚕吐出的丝只够织一件衣服，丝吐完后，一生便也到了尽头。丫头，这金明天蚕就和那灵泉水和无根之火一样，无处可寻呢。金银天蚕吗？既有目标，无论如何都要试上一试，怕的是对自己想做的事儿毫无头绪。好，此刻起，丫头，你便是本座的六弟子了。为师今后定会帮你留意这3样东西。弟子见过师尊。哎，乖徒儿。嘿，小师妹，五师兄，我终于不是仙炉中最小的了。就是师尊依然没节操，对我和师兄们就本座，对小师们就为师。徒儿啊，你叫什么名字？南嫣然。师尊您呢？哎，小师妹这话问的，这世上没几个人知道师尊的名字，就连我们当弟子的也只知道师尊姓什么，全名貌似只有大师兄知道吧。师尊是不会。然，为师姓卢，字不停，步履不停的不停。然呢，这是为师给你的拜师礼。谢师尊。师尊，您是看中了弟子哪一点才想收徒呢？大陆至强者，破九州，冲九霄。师妹啊，原因就这一个，师尊他对师兄们都是这么说的。就你话多。然呐，你的未来无可限量。师尊，那几个女学修还有个大本营，您可否前去端掉他？抛开是邪修不谈，竟敢动到本座2个弟子头上，确实没有存在的必要了。这绝对是个强大的法器。然，要不要摸一下？哦，不用了。师尊，在去端大本营之前，我去盘问一下那2个人一些事情。去吧。南嫣然朝依然瘫软在地上的王虎王豹走去。楚天青好奇地跟了上去。哎，师妹好像认识那2个人。看着走近了南嫣然，王虎王豹吓得魂飞魄散。或许是人有极致，2个人突然想到什么，立刻目露希冀道：别杀我们！我好像听到你们说杏灵果，你们是不是需要它？对，我知道哪里有青灵果，只要你放过我们兄弟俩，我可以告诉你他的下落。哎，师妹，无需受这2人危险，师尊可以搜魂，搜魂之下看着2人如何隐瞒。不要搜我的魂！我说就是了，我们兄弟是凌霄宗的外门弟子，青灵果生长在我们宗门的秘境内，秘境只对内门核心弟子开放。我的赤烈马可是你们2人和逃走的那人毒杀的。不是我们，不关我们的事儿啊，是逃走的周茂师兄干的。他是内门弟子，他行事我们哪里敢智慧啊？好，他为何要这么做？我和你们明明素不相识。因为周师兄爱慕水师姐，水师姐身体不太好，极少出宗门。那天周师兄软磨硬泡，好不容易才请动了水师姐出宗，想着好好培养一下感情。一路上，水师姐对周师兄的献殷勤始终不为所动，但在酒楼用餐时，水师姐却对您极为关注，好似对您动心了。周师兄自然大动肝火，却又不好在众目睽睽下对您动手，给宗门添上一笔黑点，也怕水师姐恼了他，只好拿您的马出气。师妹魅力无边啊！师兄就别打趣我了，被妹子看上，这，哎，你们既是凌霄宗弟子，又为何与那邪修混在一起？都到这份上了，你们还不老实交代？那些女邪修是合欢宗的弟子，我们兄弟和周师兄也是在一次执行宗门任务的时候碰到他们的，为了不被他们抓去练功，只好答应了他们提出的交易。每次出去执行难度比较大的宗门任务前，将任务地点告知他们，
到时候他们暗中帮我们完成任务，拿到宗门奖励的凌霄石，代价就是他们从我们的同伴中挑选最满意的1-2个带走。弟子出任务意外伤亡是难免的，所以也不会引起怀疑。回宗门后只说是被妖兽吃了，或被恶徒杀了。南嫣然目露嫌恶，又是一个南羽绒，不对，是3个。卢不停不需要刻意去听，那些话也会落入他的耳中。他缓步走过去。看来冉冉是要去那什么凌霄宗了。这2个人倒是恰好为你和天亲提供了身份，你们师兄妹就用他们的身份去那个宗门吧。哎，师尊，我也能去。楚天剑正愁师尊会不会让他回仙炉呢，不想这么快就跟师妹说拜拜。卢不停淡淡的瞥了他一眼。你去给你师妹当保镖，协助她拿到沁灵果。好嘞。可是师尊，长相好易容，但身形……王红能伪装成他父皇，除了绝佳的易容术，身形可是与父皇一样的，而他与五师兄却是与眼前这俩兄弟不甚相符。冉冉不必担心这一点。卢不停轻笑一声，随后拂尘一挥，一道圆形红色光柱出现，将南嫣然和楚天清以及王虎兄弟笼罩其中。不多时，红色光柱消失，王虎2人震撼地看着眼前跟他们一模一样的2个人，失声惊呼：老天，你们怎么会？这怎么可能？见这俩兄弟一脸见了鬼的样子，南嫣然侧手看向身旁的楚天清，他顿时微微地睁大了眼睛。你师兄竟跟那个兄弟俩中微胖的那个一模一样，而从师兄的眼瞳中，他看到了自己的模样，与俩兄弟中另一个一样。楚天清倒是淡定很多，他面露纠结。师妹啊，对着你现在的模样叫师妹，师兄的心好痛。冉冉，此为障目神通，你2人并非真的变成了他们，而是在别人眼前，你们是那2人的模样，你可以理解为障眼法。放心，此神通是为师自创的，除了为师，没人能看得出你们的真容。这也太神奇了。障目神通有时间限制，3个月后就会失效，为师不会在此地久留，不能在失效前帮你们再次施展神通。所以冉冉，3个月内你得拿到沁灵果，不然就得在他人眼里显现真容了。好，我记住了。3个月吗？足够了。王虎、王豹吓疯了，身份被顶替，那身为正主的他们岂不是要被灭口？南嫣然淡淡的看向兄弟俩，把你们2个个人信息，平时在宗门做什么，人际关系等统统说出来，我们可以不杀你们。真的假的？你们还有的选吗？我们说。是，他们没得选，只能赌一把。接着2人将自己的宗门生活事无巨细地说了出来。南嫣然和楚天清记下，楚天清现在是哥哥王虎，南嫣然是弟弟王豹。正派王虎小心翼翼的道：我们兄弟可以走了吗？我们保证不会去宗门揭穿你们的。不能。话落，南嫣然将兄弟俩打晕。他是不会杀这2人，他们应该还有点用，得找个地方把他们关押起来。思量了一下，南嫣然想到了一个关押这2人的好去处。云城浮生楼，他身为浮生楼的名誉长老，自然能命令楼里的管事者帮他看守2个人。师尊，我和师妹虽然模样已经跟他们一样，可修为却变不了啊。他们2个都是先天7阶的。我有引灵珠，可以调整修为。没想到这东西居然这么快就派上用场。刚掏出一把引灵珠的卢不停手一顿，原来冉冉已经有了呀。我也是不久前才得到它的。
楚天晴目光发亮的朝着那一把影灵柱扑去。哇，师尊，你也太豪横了吧！南嫣然深以为然的点点头，一出手就是一把，这就是大能吧？卢不停抬手一点，楚天晴扑过去的动作就顿住了。你有一个就行了，剩下的给你师妹。话落，一颗影灵柱飞到了楚天青的手上，剩下的10来个落到了南嫣然的手上。南嫣然眨了眨眼，师尊，我用不到这么多。用不着没事，那就拿着玩。这东西是为师在极北之地的一处古遗迹中得到的，为师留着也没用。那好吧，多谢师尊。拿着玩？师尊还能更丧心病狂一点吗？那个什么合欢宗的大本营在哪儿？我知道方向。说着，楚天青活络了一下筋骨。他发现自己的灵力全部恢复了。卢不停斜睨了他一眼，当他方才那一点是白点的吗？你带着那2个人，本座带着你师妹。话落，卢不停已经带着南嫣然飞上半空。楚天青看着晕死的王虎王豹，心中一阵凄凉。他认命地拎起2人，御空而起，在前带路。与此同时，盘腿打坐状的南雨荣缓缓睁开双眼，眸内闪过一抹鬼煞之气。他动了动有些僵硬的脖子，目光落在尸床另一边，那里躺着一个奇丑无比的老男人，此刻已经死得透透的。看着鬼老的尸体，南雨荣冷笑一声，回想起昨晚的事儿，他仍觉得不可思议极了。时间回到昨晚，南雨荣被红鸾天喜带到鬼老的洞府，一进去，里面浓重的阴气让他忍不住直打寒战，隐约还能听到不似人能发出的尖笑声。南雨荣战战兢兢地看向朝自己走来的老者，这就是鬼老，果然人如其名，丑的鬼看到都要吓死。他从来没见过如此丑的人，更可怕的是，这鬼老全身黑气缭绕，双眼宛如2个黑洞，眼白极少。望过来时，南雨荣当即腿一软。鬼煞之体吗？虽不知道鬼煞之体是什么，但感受着源源不断涌入体内的陌生能量，南雨荣的心却是活络了起来。鬼老让我推开他，他处于无法动弹中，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修为被我吸收。这可真是太好了。老东西，你说的没错，我誓不相死。鬼老顾不得计较他的称呼，语气带着诱惑。那就推开我，推开我，你就不会有事了。你放心，我已决定收你为弟子。我决定赌一把，赌输了我死，赌赢了你死我活，且你的修为都归我，收我为弟子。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我若是推开了你，才是100%会死。我为什么不选有1半几率活下来的那个？瘫软在地，鬼老虽嫌弃南雨荣没了一臂，但看在他容貌还算不俗，又还是处子的份上，决定勉强用用。在鬼老面前，南雨荣没有一丝反抗之力，也生不出反抗之心。就在他强忍着作呕的感觉，承受着鬼老的侵犯时，身上的人突然惨叫一声，全身血管暴突，似乎要冲破皮肤爆裂开来。紧接着就听到鬼老气急败坏的怒吼：该死，我的修为，快停下，你快给我停下，你怎么可能会是鬼煞之体？快，小美人儿，你快推开我，你才先天8阶，一下子吸收我太多的修为，会爆体而亡的，你也不想死对吧？南雨荣被这一变故弄得有些反应不过来，看着鬼老脸上的震惊、恐惧、焦急，还有咽不去的嫉妒。他嫉妒什么？
话落，南雨荣手脚并用，缠紧了鬼佬。贱人，你敢这么对我？鬼佬惊怒到了极点，却又无法拿身下的人怎么样。威胁、恐吓、好言哀求等使了个遍，依然改变不了自己被吸干的结局，死不瞑目。感觉到鬼佬断气，南雨荣一把将人推开，开始打坐调息，平复体内庞大动乱的能量。直到一夜过去，他才彻底平复了那股能量，为自己所用。只是南雨荣眉头皱起，面露不满。怎么才到一阶灵师？那鬼佬可是一阶灵宗。难道是我本身的实力太弱，身体还承受不了鬼佬的全部修为，所以吸过来的一部分修为散掉了？算了，不管怎么说，也算是因祸得福。靠我自己修炼到一阶灵师，那得猴年马月才能做到。南雨荣连忙夺过他的空间袋，想看看能不能找到解答，以及有没有什么宝贝。而且他觉得老鬼既不是灵修，也不是合欢宗那样的邪修，他给他的感觉很奇怪。南雨荣用河山教他的方法，抹除了空间袋上的神识烙印，几卷竹简引起了他的注意，他一卷卷打开看过去。半晌后，南雨荣的眸内浮现炙热的光。踏鬼路，修鬼道，成鬼王。原来鬼佬是鬼修，而鬼煞之体是修鬼道的绝佳体质。他天赋平平，未来一眼都能望到头，可修鬼道却不同，他必定能够成为叱咤风云的一代强者，完全不用考虑。南雨荣已经决定从灵修改修鬼道，成为鬼修。他收起空间袋，打量着这阴气森森的洞府，目光落在角落处的一杆旗幡上。那是招魂幡。南雨荣快步走过去，一把拿起招魂幡，这可是所有鬼修梦寐以求的好东西。旁边的地上有一个卷轴，南雨荣现在看什么都是宝贝，立刻将卷轴捡起，展开卷轴，他不由一惊，这竟然是传送轴。这份传送轴的目的地在哪儿呢？无疑，这东西解了南雨荣的燃眉之急。鬼老是死了，可外面还有合欢宗的人，不乏修为在他之上的，他很难逃离这里。传送轴可以让他不惊动任何人逃走，唯一让他担心的是，这份传送轴的另一边会不会有危险。既然鬼佬两边来回都没事，我也应该不会有事。南雨荣不再犹豫，裹紧了身上的衣服，启动传送轴。下一瞬，他的身影消失在原地。同时，南嫣然几人降落在合欢宗山门前。师尊，这座山就是那合欢宗的大本营，山体里面被他们掏空，用来筑巢。卢不停拂尘一扫，强大的气流呼啸而去，击在山体上。山体伴随着巨响声，对半裂开，山洞里的情形显露了出来。即便青天白日，仍有不少合欢宗弟子在练功。楚天青连忙捂住南嫣然的眼睛。少儿不宜，少儿不宜，师妹别看，小心长针眼。南嫣然嘴角一抽，心里想着该不该告诉师兄，他看过不少片呢。卢不停很满意楚天青的举动，难得给了他一个赞赏的眼神。宗主腾空而起，厉声怒喝：何方宵小，竟敢回我合欢宗驻地！卢不停的眼神如看死人。此地马上就是你们的埋骨之地，回与不回，对你们又有何区别？闻言，宗主愤怒的低头朝着声音的来源看去。这一看，他的心不自觉的一抖，一丝恐惧弥漫在心间。明明的老者在地面，而他凌空而立，可宗主就是莫名的觉得被俯视的人实则是他。直觉告诉他大敌当前，下一秒宗主转身就逃，竟是连他的那些弟子都不顾了。一众弟子惊呆了，宗主竟然丢下他们跑了。然而逃得掉吗？卢不停抬手点出一指，一个以灵力凝聚而成的囚笼出现。囚笼以闪电般的速度追上宗主，将其笼罩其中，碾为血灰。
眨眼间，宗主就已毙命，众女吓得尖叫着四散而逃。卢不停的浮尘根根立起，像有自己的意识一般，朝四散而逃的众女发出一道道凌厉攻击，一个都没落下。至此，合欢宗覆灭。师尊灭敌真是轻松啊，甚至脚步都不需要动一下。冉冉，事情已了，咱们师徒也到了告别的时候。为师的仙炉可是等着你的到来，你办完你的事后，可一定要去。言罢，卢不停的身影彻底消失。南嫣然默默点头，楚天青瞪了瞪眼。师妹，师尊就没什么对我说的吗？应该没有吧。楚天青心脏中箭。师妹也太执女了吧，都不安慰我一下的吗？虎哥，从现在起我是你胞弟，你得改口了，可别喊漏嘴了。胞弟。楚天青哭笑不得，他拎起正牌的王虎王豹。师妹，你得找个东西把这两人装起来，再送去你说的能关押他们的地方。不然提着两个长得跟自己一样的人走在路上，回头率100%。我们也得伪装一下。啊？为什么？因为我们要去的是福生楼，我是福生楼名誉长老，但我还不想让人知道我的真实身份，即便现在是王豹的模样也不行。而且我们顶着这两个人的模样把他们送过去，傻子都知道我们要干什么了。啊？你是福生楼名誉长老？师妹，胞弟，你怎么做到的？以后你会知道的。楚天青眨了眨眼，看来师妹不简单呐。两个人离开这荒郊野外，进入城中街道以后，买了面具和黑袍，将自己裹得严严实实，然后去往附近的福生楼。看到眼前的紫色令牌，管事豁然起身。名誉长老。管事擦了擦自己的双眼，没看错，这是他们福生楼的紫色令牌，令牌上涌动的气息是做不了假的。不知长老驾临云城福生楼，有失远迎。南嫣然变身为老者的声音。停，客气的话就不用说了，我来是有件事要交代你们。您请说。管事连忙将人请到了招待贵客的雅间，以及南嫣然身后的楚天青，他也丝毫不敢怠慢。楼主也匆匆赶来，南嫣然指了指地上两个隆起的黑色麻袋，说出了自己的来意。楼主一口应下。长老放心，此事尽管交给我们，必不负所托。对他来说，实在是再简单不过的小事。另外，帮我通知各地福生楼，发布一则消息：凡有1000年份以上的红消花、冰云草、9瓣莲、沁灵果者，任意一株灵药，可以换取破尸丹和聚气丹各1枚。若不只拥有一株，或全部都有，换取的丹药数量叠加。虽说青灵果已有下落，但南嫣然还是添了上去。若有人有，并拿来兑换，他自然能省下不少功夫。好，我记下了，稍后我便去办此事。仙医要这几株灵药干什么？莫非又有神丹妙药即将面世？我便不叨扰了，告辞。我送长老。师妹举手投足间，上位者的气势尽显，犹如久居高位、发号施令惯了的人。不，怕是那些大世家的家主，气势也不及师妹浑然天成的那股范儿啊！才这般年纪就出具王者之相，难怪师尊不要节操，要将师妹视为弟子，而且还是关门弟子，亦非凡呐！出了福生楼，南嫣然和楚天青朝凌霄宗的方向过去。
虎哥，你在想什么？我在想，暴弟你无形中树敌很多。啥意思啊？师尊早已放话，此生只收6位弟子，我和师兄们占据前5，第6个关门弟子的位置自然是虎视眈眈，备受瞩目。各大势力想尽了办法，想把自家的天骄子弟送上这个位置，全都以失败告终。那些一路顺风顺水的天骄，怕是第一次受挫。你说他们会不会对你有诸多想法呢？无妨，别人的想法我管不了，只要不来招惹我，一切好说。暴弟好心性啊！落日时分，两人到达凌霄宗的山脚下。凌霄宗如其名，就建在这巍峨高耸入云霄的山顶上。宗门弟子自然不用爬山上去。南嫣然和楚天青从王虎王豹的空间袋里取出了他们的外门弟子身份牌，在一旁刻着凌霄宗的石碑上贴了一下。下一刻，一股无形的力量将两人送上了外门之地。双足一触地，南嫣然和楚天青还没有来得及打量四周，一道阴沉的声音传入了两人耳中：你们2个还知道回来？南嫣然和楚天青看向说话的人，根据王虎王豹的描述判断出了对方的身份。外门灵水院的执法执事钱多多，内外门都是以水火木雷风5系划分弟子在宗门的修行归属地，由灵字打头。内门分灵水火木雷风5峰，宗主所在的凌霄峰为主峰，还有一个药峰。外门则分灵水火木雷风5院以及一个药院。一字之差，所有外门弟子都想由院踏入峰。王虎王豹是水系灵修，在灵水院修行。执法执事钱多多负责一院弟子的纪律问题。南嫣然清了清嗓子，老老实实的认错。钱执事，我和我大哥保证，这是最后一次偷跑出宗，没有下次了。是啊，钱执事，我们兄弟一定痛改前非，洗心革面，重新做人。初来乍到，人生地不熟，还是老实认错，免生事端为好。钱执事目瞪口呆，太阳打西边出来了，这俩刺头竟然也会知错。钱执事目露怀疑，警惕地眯起眼睛。哼，你们2个又在耍什么花样？真没耍花样，我们就是突然悟了，决定不再辜负光阴，今后好好修炼，早日踏入内门，成为核心弟子，为宗门争光。暴弟说的就是我想说的。钱执事风中凌乱，半晌才找回了自己的声音。你们能有这样的觉悟，自然是好事。但是，这不代表你们这次偷跑出宗就可以免罚了。按照宗门规矩，你们被罚当3天灵水院杂役弟子。记住，这3天里不可找人帮忙或代替你们干活，否则惩罚加重。话落，钱执事转身离开。虎哥，什么是杂役弟子？杂役弟子负责宗门公共区域和内外门弟子、长老执事的住处的日常洒扫、洗衣、烧饭等活计，是宗门地位最低的一群人。他们实力低微，资质奇差，此生几乎没有进阶的可能。整个灵水院将近400号人，就算有其他杂役弟子一起分担，我们怕是至少也得负责几10号人。只能忍3天了。说实话，这种体验还挺新奇的。暴弟，到时候你扫扫地就行了，那些弟子的衣服交给我来洗。杂役弟子普遍是男的，女弟子自然不会把衣服给他们洗，宁愿自己洗，所以要洗的都是男弟子的衣服。想到师妹的纤纤玉手，去碰那些男弟子换下来的衣服，楚天青就头皮发麻，受不了。而且若是师尊和师兄们知道他没帮师妹洗，一定会削了他，这怎么行？没事的，我可不娇气。听我的，就这么说定了。我们回宿舍吧。见改变不了楚天青的想法，南嫣然只好作罢。2个人找了好一会儿，
才摸到了他们的宿舍。刚要推门进去，却闻到里面传来烧东西的气味，断断续续的声音从门内传来：“你们兄弟俩别怪我，那种情况下，传送玉牌这只有一枚，我也只能保住自己。你们变成鬼，不要来找我。”南嫣然和楚天青相视一眼，两个人都猜到了里面的人是谁。除了王虎王豹口中的周师兄周茂，还能有谁？周茂正坐在地上，一手往火炉里塞纸钱，一手拿着个酒葫芦仰头喝酒。忽听到门被砰的推开，他醉眼朦胧地望过去，这一看，周茂的醉意顿时被吓清醒了一半，手中的酒葫芦啪嗒掉在地上。鬼啊！他惊恐的双手撑在身后的地上，双足踢踏着往后退。别过来！你们别过来！南嫣然似笑非笑的看着周茂。周师兄，再好好看看，我们到底是人是鬼？闻言，南嫣然取出王豹的白色金卡，700多。南嫣然的脑海里想起王虎二人的对话：1个月后是外门弟子大比，参加比试需要缴纳1000凌霄石，比试排名前100位者进而参加最终的内门考核，内门考核排行前10位者获得晋升内门弟子的机会，而参加内门考核需要缴纳3000凌霄石。嘿嘿，看来当完3天杂役弟子后，我们便得去接任务了。他们俩都还差几千凌霄石。虎哥，天色不早了，沐浴歇息吧，明天还得干活呢。好。楚天青从自己的空间指环里取出一床被褥，往南嫣然的怀里塞。全新的，不用拒绝，我自己也有。南嫣然失笑，他本来也没打算睡王豹的床，2个随身空间在哪里睡都行，不过师兄的好意还是收下吧。2人各自回房，南嫣然扯下王豹的被褥，铺上新被褥。想起师尊给他的拜师礼，他将那2样东西取出来，一打开条形长盒的盒盖，雪亮的寒光自里面迸射而出。南嫣然立即闭上眼睛，待感觉寒光没那么强烈了，他缓缓睁开眼睛。长盒内躺着一柄薄如蝉翼的软剑，剑身剔透，寒芒飒飒，一看就知不是凡品。南嫣然拿起软剑，剑身嗡鸣颤动了几下，随即乖了下来。他耍了几招，很趁手，颇为喜欢。寒光飒飒似水柔，便为你取名寒水剑。软剑缠在腰间的腰带内，最适合不过了。南嫣然再打开小方盒的盒盖，这回倒是没什么光出现，盒内静静地躺着一颗像是植物种子的东西。正疑惑这小东西是什么，丹田里的益生珠突然亢奋起来，急速旋转着。南嫣然没好气道：“哈，你激动上火！”他惊住了，那颗类似种子的东西竟然飞进了他的口中，进入了他的丹田，而益生珠已经和那种子欢快的手拉手跳舞了。如果他们有手的话，然后相融一体，种子直接进到益生珠内部，懒懒地躺着不动了。惊愕过后，南嫣然立即给自己把脉，没探出身体有什么异样。想了想，他渐渐淡定下来，既然是师尊给的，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等下次见到师尊再问他。而现在还有一件事得问问黑域空间里的某位大佬。身影一闪，南嫣然出现在黑域空间中，近距离看着南嫣然现在的模样，玉波澜不惊的眸光一凝，心情忽的有一丝烦躁。这丫头怎能顶着那般庸俗之人的模样？南嫣然自然对某人微妙的心情浑然不觉，他在他对面席地而坐。喂，你是不是对我报了假名字？我师尊找的人是你吧？你姓司空，名静。不是，
不是，南嫣然有些不相信。若是个失踪的普通人，又怎么能劳动他师尊亲自寻人？而这家伙显然不普通。不是假名字。你倒是一次性把话说完啊！后面2问是。我就觉得你很符合，看来另一个名字是你的马甲了。马甲？就是身份的意思，各种各样的身份。欲若有所思，这样的话，那他也算是有几个马甲的。你要的无根之火。玉指间窜出一缕红黑相间的火焰，对着眼前的脸，丫头2个字他还是没能说出来。这是无根之火，与混沌古界中的圣火不一样。那圣火是什么火？等我找齐了那4样灵药，再来找你借用一下。玉长长的羽阶垂下，他本意是想让南嫣然直接取走的，不过既然他要来，便来吧。犹豫了一下，南嫣然缓声道：“你的魂体既然可以离开空间，那你怎么没……”声音顿住，他有些后悔问这个话了。人家就是不屑做那种事呗。没舍弃肉身，继而夺舍他人。我的肉身可不能丢。夺舍他不喜，也没有人的躯壳能承载他的魂体。哦，没什么事了，我闪人了。话落，他消失在黑域空间。另一边，周茂是水系先天9阶灵修，他怒气冲冲地回到内门临水峰。他并不与其他内门弟子住宿舍，而是跟他的祖父临水峰大长老周雄住一起。见孙儿如此大动肝火，周雄不解：“茂儿，怎么了？谁给你气受了？还不是平日巴结我的那2个外门的废物。”周茂恼怒地将事情吐出，包括合欢宗覆灭一事。祖父早知道他和合欢宗的交易，无需隐瞒。2个蝼蚁而已，因他们生气，不值当的，碾死他们与碾死一只蚂蚁无异。他们让你一时不痛快，祖父便让他们这辈子都痛快不起来。祖父，您有办法收拾他们？办法有的是，老夫蛰伏的也够久了，是时候行动了。这凌霄宗，周茂觉得自己的祖父这话有些怪异，正欲询问，周雄已经在他之前开口了：“茂儿，去，把你刘坚师兄叫来。”祖父，您找他干嘛？周茂对刘坚是有一种微妙的吃味嫉妒心理的，无他，只因刘坚是周雄座下最得意的大弟子。茂儿，你不必同你刘坚师兄比较，他再出色，以后还不是要为你服务。倒是那与你从小争到大的吴浩泽，祖父这次帮你把他一并除掉。我没同刘师兄比较。至于吴浩泽，这厮仗着比我先迈入灵世境，没少嘲笑挤兑我。祖父，您尽管去安排，帮我拔掉这颗眼中钉肉中刺，不止他，还有他那2个外门的跟班赵成和杨威，这2人也要除掉。他们今年有99%的几率能通过内门考核，绝不能让他们进内门，帮着吴浩泽挤兑我。好，我这就去把刘师兄叫来。不多时，一名穿着核心弟子服饰的青年赶过来。弟子见过师尊。简儿，为师找你来是有一件事要交代你。师尊尽管吩咐。此次运送灵石的队伍，你让邓执事再添5个人进去。好，师尊您请说，那5人分别是谁？邓执事是他们的人，想要添人减人不过是小事一桩。外门灵水院的王虎、王豹，灵火院的赵成、杨威，内门灵火峰的吴浩泽。弟子记下了，这便去寻邓执事。去吧。翌日，南嫣然和楚天青换上了杂役弟子的粗布麻衣，
去往前执事分配给他们的干活区域。两人发现路上遇见的女弟子看到他们俩纷纷闪避，像是躲避洪水猛兽似的。楚天青有些不解，哎，这是怎么回事？感觉像把我们当作猥琐男似的。恐怕那对兄弟隐瞒了一些事儿，比如爱调戏骚扰女弟子，在外门风评极差。南嫣然和楚天青来到他们要打扫的临水院的某偏宿舍区，赵成和杨威很快得到消息，连忙赶来看笑话。王虎王霸，你们也有今天呢！居然沦落到当杂役弟子，丢人，实在太丢人了。哎，这不是内门临水峰的核心弟子刘坚师兄吗？他怎么会来这里？没看错吧？那样的天骄人物，怎会踏足我们外门之地啊？绝对没看错，就是刘师兄。很久前有幸远远见过他一面。你们4个都在，倒也省得我一个个去通知了。准备一下，随后便随我去执行宗门任务吧。怎么，你们是高兴傻了？既然没什么要准备的，现在就随我走吧。敢问师兄是执行什么任务呢？任务完成后能分得多少凌霄石啊？任务你们待会儿就知道了。至于凌霄石，数额肯定让你们满意。如果你们有命拿的话，走吧。宗门指派任务不可拒绝，除非你们不把自己当成宗门的一份子。话落，刘坚转身就走，四人相望无言。有再多的疑问也只能暂时按捺下去，跟了上去。南嫣然4人跟着刘坚踏入内门，去到一处空旷之地，那里站了6个人，4男2女。杨威，你看浩泽哥也在。看到了，有浩泽哥在，我这心里总算踏实多了。杨威说着，转而看向南嫣然和楚天青。哟，你们的茂哥不在啊？南嫣然看杨威2人跟看熊孩子似的。我们兄弟已经与周茂决裂，所以你们2个不必再用那厮来挤兑人了，没用。决裂了？此次任务是护送一批灵石去宗门下属的北山庄园。北山庄园在云州与隔壁江州的交界处，路途遥远，你们做好准备了吗？准备好了。那便出发吧。紧接着，一头巨大的金雕飞了过来，停在众人眼前。上去吧。邓明轩当先坐上金雕的背部，接着是刘坚等内门弟子，最后是南嫣然4人。金雕呼啸一声，朱恒修与杨威2人低声闲聊着。刘坚和邓明轩交换了一个眼神，便闭目养神。剩余内门弟子，有对来了4个外门弟子不满的，也有漠不关心的。南嫣然和楚天青相视一眼，总觉得怪怪的。杨威的那句话倒是提醒了他们，周茂不在，与他不对付的反倒一个不落。思及此，南嫣然和楚天青心下警惕起来。金雕毕竟是普通飞行灵禽，飞了1天后体力便不支了，在夜幕降临时停落在一处树林中休息。刘坚微笑着站起来，我去拾些树枝来生火。见身为核心弟子的刘坚居然愿意做那等杂事，吴浩泽等人不由有些敬佩。2个女弟子中的朱云本就有些仰慕刘坚，见此顿时心疼了，但她的心疼不是跟过去帮忙，而是怒视向南嫣然和楚天青。你们2个还不快去把刘师兄换回来？赵成、杨威显然跟吴浩泽关系好，吴浩泽是灵火峰大长老的孙子，朱云不敢得罪，便柿子挑软的捏了。况且他不觉得这有什么不对，若遇到危险，实力不济的外门弟子不得需要他们内门弟子保护吗？让他们做点事怎么了？赵成、杨威同情地看着南嫣然2人，这也太惨了，幸好他们有大腿抱。吴浩泽英挺的剑眉皱了皱，他已经从赵成2人那得知，那兄弟俩已经跟周茂那个心胸狭窄的小人决裂了，也算是浪子回头了。他正要开口解个围，就听到：“你有什么资格命令我们兄弟？”几人看向出声的楚天青，都有些惊讶。
他是疯了不成？居然敢和内门弟子强生！南嫣然嗤笑一声：“你心疼刘师兄就自己上啊，让我们兄弟上去算怎么回事啊？”几人绝倒，又疯了一个。朱云额角青筋跳动了几下，面色无比难看，特别是被指出了对刘坚的心思，羞恼极了。放肆！你们竟敢这么跟我说话！你是什么了不得的人物吗？你什么态度，我们就什么态度。南嫣然递给楚天青一包肉干。虎哥，别搭理奇葩了。你们是想找死吗？朱云面容扭曲，身上灵力外泄，显然气得想动手了。行了，都少说两句。邓明轩不耐烦地开口：“几个将死之人，要吵去地府吵吧。”邓执事，朱云委屈地看着邓明轩，他受了这么大的委屈，邓执事却不为他做主。这是怎么了？刘坚的声音响起：“朱师妹的眼睛进灰了吗？”朱云面色一僵。另一个女弟子林弯弯忍不住笑出声：“刘师兄，我没事。”朱云语气别提有多憋屈了。刘坚点点头，放下树枝点燃，几乎是那堆树枝燃起来的那一刻，居然把迷魂膏抹在树枝上，借着火焰燃烧催发药力，迷倒他们。多谢夸奖，这几个人不过是开胃小菜罢了，好戏还在后头。好，他们就交给你料理了。至于这批灵石，那北山庄园都快自身难保了，还想要灵石？哼，痴人说梦。刘坚点点头，随即放出自己的灵唇，一头四阶烈焰狼。他笑着摸了摸烈焰狼的头。你不是饿了吗？主人呢？这就让你饱餐一顿，去吃了他们。烈焰狼嗷呜一声，绿油油的狼眼里散发出嗜血的凶光。他朝离自己最近的南嫣然走去。南嫣然眼神一沉，他不着痕迹地从混沌古界空间中取出2枚药丸，塞了1枚到楚天青的手上。两人迅速交换了眼神，借着吃肉干的动作服下药丸。楚天青想了想，悄悄地从空间指环里取出了一面画影镜，启动留存画面之后，再藏在一旁睡觉的金雕身上。怎么回事？感觉好困啊！赵成、杨威最先撑不住，眼皮直打架，没过几息就咚的倒地。吴昊则拧眉：“喂，你……”然而这时他也眼前一黑，身体晃了晃，倒了下去。接着是朱云以及2个男弟子丁凡和于青淼。林弯弯意识到不对劲，却已无力做什么。晕倒前的最后一眼，恰好看到邓明轩和刘坚脸上露出诡异的笑容。南嫣然和楚天青自然也配合的晕了过去。刘坚，真有你的！就在烈焰狼张开血盆大口，抬起利爪，欲将自己的食物撕成2半的时候，陡然对上了一双锋锐的眼眸。烈焰狼狼躯一颤，下意识的向后退，反应过来以后，顿时无比恼怒，怒吼一声，利爪挥下，南嫣然出手如电，抽出腰间的软剑，刺入了烈焰狼的心脏。烈焰狼当场毙命。南嫣然一跃而起，拔出寒水剑，剑身上不染一丝鲜血。他不由暗忖：啊，这剑莫非还有洁癖不成？刘坚震惊地看着这个其貌不扬的外门弟子，嘴角溢出一丝鲜血。灵虫与主人神魂相系，烈焰狼死了，他自然不会毫发无损。刘坚只庆幸他与烈焰狼签订的不是平等契约，不然就不可能只是受伤，而是下去陪烈焰狼了。邓明轩反应过来之后，手中出现了一把弯刀，运转灵力，满脸狠辣地朝南嫣然劈砍而去。你的对手是我。楚天青闪跃而来，飞起一脚踢在了邓明轩握刀的手上。邓明轩吃痛，手一松，弯刀掉在地上，他后退几步，与刘坚背靠背站在一起，呈防御姿势。迷魂膏连灵宗都抵挡不了，你们2个怎么会没事？南嫣然轻抚着寒水剑，语气漫不经心：
叶三，哼，2个小小的先天7阶，以为逃过了迷魂膏，就能从我们手下逃过去吗？别说这些废话，你们2个残害同宗弟子，意欲何为？同宗？谁跟你们是同宗啊？邓执事。井上惯了的刘坚不满地低喝一声，就算那2个外门弟子不过是蝼蚁，不可能逃出他们的手掌心，也不该就这么说出来。事情彻底成了定局之前，一刻都不能疏忽。南嫣然和楚天青相视一眼，眼里都浮现了一抹了然。眼前这2个人竟然不是凌霄宗的弟子和执事。2人默契地对视一眼。留活口。如能为凌霄宗揪出叛徒害虫，或许不用参加外门大比和内门考核，就能被破格提升为内门弟子。邓明轩和刘坚一脸不可思议，没听错吧？留他们活口？大言不惭！楚天青抬手一招，藏在金雕身上的画影镜飞到了他手上。他结束录影，毕竟接下来的画面不方便录下。刘坚面色一变，画影镜。意识到自己方才的话被录了进去，邓明轩眼里凶光大盛，杀意凝结成了实质。他朝楚天青冲过去，欲杀人毁镜。南嫣然抬起冰冷的剑尖，直指刘坚。刘坚拭掉嘴角的血迹。你以为成功偷袭了我的灵宠，就能动得了我？就算他因为灵宠死亡，暂时只能发挥5阶灵士的实力，也不代表什么人都能在他头上撒野。动不动得了，试试不就知道了。话落，南嫣然杀向刘坚。刘坚立刻将自己的威压尽数释放出来。哼，不用动手，光凭威压他就能碾死。念头才浮起，刘坚面色就僵住了。这怎么可能？为什么这个外门弟子依然行动自如？来不及思考，刘坚立刻祭出了一道灵力屏障挡在身前，旋即看向邓明轩那边。这一看，他顿时大惊失色。邓明轩竟然在那小子手上毫无还手之力，他可是2阶灵士啊！灵力屏障被寒水剑击破，发现原本7阶灵士的刘坚，目前只有5阶灵士的实力。南嫣然决定不用小团子的技能对付他，他是3阶灵士，与刘坚只差2个小境界，未尝不能越级击败他。刘坚顾不得邓明轩那边，全部心神都在自己的战局上，边打边怒吼：你们不是王虎王豹，哪个师弟派你们卧底凌霄宗的？先天7阶的王虎王豹是不可能有这样的战力，难道这2个人也跟他们是一样的目的？废话真多。南嫣然一手操控着千机魔藤，藤身分裂出数十条，不断干扰刘坚的出招。另一手寒冰剑挥出道道剑影，剑气交织在刘坚周身，令他防不胜防。刘坚轰出了一阵又一阵强大的灵力波，心惊不已。这该死的藤怎么那么短？还有那剑，仅仅只是剑气就能透过他的防御，令他的身体有一种生疼的感觉。若是真被那剑身触及肉身，那还得了？这时邓明轩发出了急切的求救声：刘坚，救我！他要废了我的修为！我自己都自顾不暇，你别被留活口。刘坚这话显然是让邓明轩去死了，只有死人才不会说话。而刘坚此时也不想恋战了，等那假王虎收拾掉邓明轩，腾出手来，他就惨了。他准备发起自己最强的一招，拖住或者是最好重伤对面的敌人，如此他便有逃跑的时机。水龙吟！伴随着一声大吼，刘坚的身后缓缓出现了一条以水形成的龙，那水龙口中隐隐地发出龙吟声。南嫣然哪能看不出刘坚的心思，眯了眯眼。水龙吟，我还狂风卷呢。下一刻，林间的风都朝他汇聚而来，渐渐形成一股飓风。飓风发出怒啸声，与那冲过来的水龙对撞上。丹田中的灵力急速消耗着，南嫣然立刻取出一瓶补灵丹服下，疲惫的身体舒缓了不少。他加强灵力，操控着飓风吞噬水龙。刘坚灵力也所剩无几，面色有些苍白，
补灵丹他也有，但只有1枚，对他此刻的状态压根无济于事。感觉到水龙的气势变弱，有溃散的迹象，刘坚面色大变，心知灵力即将耗尽了，自己是逃不掉了，眼里划过浓浓的不甘。师尊，你可知你做了一个大错特错的决定，招惹了这2个煞星啊！水龙彻底溃散的那一刻，刘坚咬破了藏在齿间的剧毒，瞬间毙命。至于邓明轩，在听到刘坚警告他的那句话之后，就与刘坚一样的方式结束了自己的命。4日，众人把朱云送出树林，看着他买了匹赤练马，策马往凌霄宗的方向远去后，再坐上金雕去往北山庄园。5日后，金雕降落在北山庄园外。金雕显然不是第一次来这儿，落点无比准确。所谓北山庄园，又称灵田庄园，拥有100亩灵田。众所周知，灵药、灵花、灵草在普通的田地是无法存活的，它们的生长地必须要有浓郁的灵气，而北山庄园恰是一处灵气充沛之地。经年累月下来，竟然自动形成了100亩灵田，这让庄主又喜又忧。喜的是家族众人今后的灵药能够自给自足了，不必花重金去购买；忧的是家族实力一般，这样的宝地若是被强者盯上，绝对护不住。思来想去，庄主还是决定给庄园找个依靠。风评不错的凌霄宗进入了他的视线，而凌霄宗当然不会拒绝。拥有100亩灵田的庄园是好，这种庄园远比其他依附自己家族好太多了。双方一拍即合，一方将庄园纳入自己的领地，断绝不轨之徒的窥视，并为其每年提供一定数量的灵石；一方则为宗门每年提供一定数量的灵药等。两边的合作已经持续了几十年。此时庄园的议事厅坐着几个人，每个人脸上都是一片愁云。庄主，凌霄宗弟子很快就要送灵石来了，可我们却拿不出多少灵药草花，这可如何是好啊？这到底是造的什么孽呀？所有灵田里的灵药草花竟然一夜之间全部枯萎了。一个蓄着络腮胡子的中年男子目光闪了闪。庄主，不如我想办法找几个可靠的神医来看看吧。闻言，两个老者相视一眼。神医是治人的，还能治植物？也只能死马当成活马医了。主位上的庄主神色压抑，面容憔悴，正欲采纳络腮胡男子的提议。这时，一名姿容清丽的女子自殿外疾步而来。父亲，凌霄宗弟子到了。人在哪儿？刘管家正带着他们去往招待贵客的大殿。庄主略微点头，大步离开议事厅。两个老者连忙跟上。络腮胡男子眼里划过一抹不甘，连带着对清丽女子有些不满。庄主明明就同意他的提议了。庄园大殿，南嫣然几人各自落座，刘管家迅速着人端来上好的茶水。不知是不是错觉，南嫣然觉得这庄园上下弥漫着一股愁云惨淡的气息。庄主大步踏入大殿，拱手道：诸位远道而来，辛苦了。林弯弯带着南嫣然几人起身回以一礼。沈庄主客气了。林弯弯拿出昨晚楚天青给他的空间指环。沈庄主，这里面有1万块灵石，你清点一下。沈庄主名为沈木，他看着空间指环，迟疑着不知要不要解。见状，林弯弯不解。沈庄主，这些灵石沈某不能收。不瞒诸位，庄园今年无法为宗门提供足量的灵药、灵草、灵花了。这是为何？林婉婉脸色一变，其他人也十分诧异。他们都做好了庄园里或许有危险的准备，却不曾想竟会听到这么始料未及的话。难道这庄园投靠了别的势力？沈木苦笑。事情发生的太突然了。几天前，所有灵田里的花草药一夜之间尽数枯萎，培育师们束手无策，
不知道为何会发生这种事。竟有此事！林婉婉等人心往下一沉，如果林田的事儿得不到解决，那宗门的损失不可谓不大呀。南嫣然品着茶，若有所思。刘坚二人背后的人是打着先杀人后救人的谋算吗？庄主肯定不可能看着百亩林田毁于一旦。如果这时有人跳出来证明自己有办法解决问题，条件就是庄园必须脱离凌霄宗，加入他的势力。庄主无奈之下未必不会答应。抱歉，让诸位白跑一趟了。不知庄主可否带我们去看看灵田？当然可以。沈木诧异地看了南嫣然一眼，只以为他是不相信自己的话，想要亲眼见到灵田的情况。林婉婉等人当然不会觉得南嫣然多此一举，尽管庄主的模样不似作假，但事情还是得亲眼确认的。众人起身前往灵田，络腮胡男子远远地看着他们的身影，面上露出一个嘲讽的笑。虽然不知道这几个凌霄宗弟子是怎么活下来的，还来到了庄园，但终究也只能是无功而返罢了。越临近灵田，灵气越浓郁，众人只觉得心旷神怡，每个毛孔都在诉说着舒适。然而来到灵田处，看到里面的大片大片枯萎的灵药草花，仿佛末日灾变般的景象，让他们的心情无比沉重。沈木别过脸，不忍再看。林嫣然蹲下身，轻抚着一朵枯萎的灵花，启动古医传承之力。不多时，他眼里划过一丝冷意。原来如此。林师姐。南嫣然走到林婉婉身边，压低声音问他：若是我和大哥能解决庄园此事，不知宗门会有何奖励？比如将我和大哥破格提升为内门弟子。毕竟他若是解决了这件事儿，等于是为宗门保下了往后不知道多少年的灵药草花供应，惠及全宗上下呀。林婉婉定定地看着眼前相貌平平的人，心情不似表情那般平静。一路上他暗暗留意过这对兄弟，两人的言谈举止待人处事丝毫不输那些世家大族培养出来的子弟。他们真的是普通外门弟子吗？好半晌，林婉婉点头：你们兄弟若真能解决此间之事，于宗门便是大功一件，破格提升为内门弟子也不是没有可能。对于宗门做出巨大贡献的人，宗门是绝对不会亏待的。有林师姐这话，我便放心了。看出南嫣然的意图，楚天青将他拉到一边：宝弟，你真有办法？虎哥，你去帮我把这几样东西买回来。楚天青记下，迅速离开。他们拿起从邓明轩手上取下的空间戒指，这里面有一批灵石，目测1万块左右，想必就是宗门拨给北山庄园的。那邓执事说北山庄园自身难保，看来也被他们的人找麻烦了。这件事须得通知宗门。北山庄园依附于凌霄宗，宗门有义务为其解决大麻烦。南嫣然瞥了一眼晕着的吴浩宗等人：我把他们弄醒，看谁愿意回宗报信吧。这送灵石的任务还是要继续的，来都来了，不能白来。完成任务后的凌霄石一定要拿到。南嫣然也是这么想的，他取出一个小香瓶，打开木塞，将瓶口在那几个弟子的鼻下晃了晃。不多时，几人醒了过来。朱云揉着额头喃喃：发生什么事了？好端端的，我怎么会睡过去啊？想起晕过去前的那一幕，林婉婉眼中寒芒一闪，目光如电扫向四周，看到邓明轩和刘坚的尸体，怔住。吴浩泽他们也意识到了不对劲，他们绝不是困了睡过去的。刘师兄！朱云惊呼一声，扑向刘坚的尸体，眼泪溢出。是谁害的你？是谁？丁凡等人连忙看了过去，瞳孔一缩。刘师兄和邓执事死了？你们不是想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吗？这里面有。楚天青拿出了画影镜，很快画影镜内射出了一片虚幕，画面从邓明轩夸刘坚迷晕大家的方法开始，到他说谁与你是同宗结束，楚天青解释了一句。
他们发现我钻幻影镜录影，想毁了镜子，所以后面的就没录上。众人一片震惊，时间就像是凝滞了。即便是有所预感的林弯弯也有些错愕，朱云的脸上还挂着泪，眸内满是不敢置信。刘师兄竟然要杀我！你们兄弟怎会没有被迷晕？又是怎么从他们手下活下来的？杨威的问题也是其他人所好奇的。南嫣然早已想好说辞。我懂些医术，而医毒不分家，毒术自然也有所涉猎。区区迷魂膏还迷不倒我。我和大哥能活下来，是因为他们中了我的毒。众人看到那2具尸体，确实是毒发身亡的模样。不等他们细想，南嫣然连忙转移他们的注意力。宗门有其他势力的人潜伏，这件事情你们谁回宗门报信呢？我和大哥想继续完成任务。我肯定要去北山庄园。林弯弯身为内门核心弟子，出过许许多多的任务，并不会知道北山庄园有意，就心生退缩。这趟任务并不是空穴来风的，而是宗门上头确确实实指派下来的。外务执事不止邓明轩一个，只不过恰好落到了心怀不轨的他手上。吴厚则也点点头。我要继续完成任务。大哥都表态了，赵成、杨威自然歌唱递随，丁凡和于青淼也表示要继续任务。最后便剩朱云了。见大家都看着自己，朱云面色涨红，只觉得他们在心里嘲笑他倾慕于要杀自己的人。他垂下眼，看着地面。总要有人回宗门报信，既然你们都选择继续完成任务，那我就回去报信吧。林弯弯颔首，行，就这么定了。明日一早我们就各自启程吧。几个人处理掉邓明轩2人的尸体，在商量下轮番守夜的事儿，便各自寻了棵树栖身。至于到底还睡不睡得着，那就只有个人心里知道，实则对他包容心软的模样。简而言之就是偏爱。谁能抵挡明目张胆的偏爱？玉深深地注视着女孩潋滟灵动的桃花眸，声线低沉撩人。灵玉，以未来夫君的名字。南嫣然眨巴了一下眼睛，哪个灵？至于未来夫君神马的，他自动忽略。万物有灵之灵。玉不觉得未来夫君4个字被媳妇儿忽略了，而是以为他接受良好，心中愉悦。指尖溢出了一丝纯白色的灵力，他继续道：亘古以来，光系天赋独属于灵族。灵域，灵族，灵族是什么样的种族？万物有灵，而灵族乃万灵之首。族中人可依个人能力感知、收服、驱策不同种族之灵，包括天地灵气。南嫣然暗暗心惊，这也太牛叉了吧！顿了一下，玉眼神一暗，族长一脉，甚至可助未开灵智者开启灵智。南嫣然抬手轻抚着他的眉眼，而你就是族长一脉，灵族少主。岳长老口中的少主，玉微微颔首。只有族长一脉姓灵。其他种族会害怕你们这样的能力吧？虽是问句，南嫣然的语气却是笃定的。毕竟有几个人愿受人驱策呀？你怕吗？玉的声音不自觉的有一丝紧张。怕什么？虽为万物之灵，但我想灵族肯定不会主动的去征伐其他种族吧。他这话倒不是因为玉就对灵族带上了800层的滤镜，而是这种能力逆天的种族，若大行不人道之事，那不用其他种族群起而攻之，天道首先就得灭了他们吧。闻言，玉对媳妇儿本就万层厚的滤镜疯狂的激增，他忍不住亲了亲她的唇角。冉冉，你真好。他懂他，灵族的确不曾主动征伐过其他种族，一直在自己的领地安居乐业。其他种族却觊觎灵族的光系天赋，让人重焕生机的治愈系灵力。南嫣然心中无奈，他就是正常推测而已。这家伙就觉得他好上天了，滤镜已经是厚的不能再厚了。等我。玉望了望天空，眼底暗藏锋芒，语气沉沉。等我带你回灵族。
南嫣然知道他还有事儿没说，那一定是现在说了也没用，太过遥远的事儿。反正迟早会知道。他轻轻点头，你家在何方？9天。除了在灵。南嫣然看了被钉在地上的斗篷人一眼。招木，取回你的剑吧。招木动了动手指，那重剑飞回到他手上。我现在有事情要处理，下回再聊啊。成功的问到少年的名字，南嫣然功成身退。这反正不会是他和他最后一次见面。看着转身就走的小姐姐，小白猫都惊了。不是，就这样，问了个名字就没了，这跟我想的不一样啊。小白猫耷拉着脑袋，一副惨遭抛弃、生无可恋的模样。张木神色看上去没什么变化，但微微下陷的双肩到底还是暴露了他的失落以及一丝丝委屈。就这么走了？我还不知道他的名字呢。魏冕和楚天青相视一眼，莫名有些同情那小子是怎么回事。南嫣然走到斗篷人的跟前，眸色一凝，被一剑穿心，竟然不见一滴血。他用寒水剑挑开黑色斗篷，入眼所见令他一惊，这斗篷之下竟是一具干尸。至于干尸眼眶里的红芒，早在他被招募的重剑斩杀的那一刻就已消失。这是什么东西啊？干尸复活，掳走大宝，又是想做什么？像是魔魁。魏冕眼神微冷，南嫣然也发现干尸上残留着淡淡的魔气。魔魁？异魔族的诸多异魔拥有侵蚀人族心智和神魂的能力，被侵蚀之人若无法抵挡，便会沦为异魔的傀儡。异魔就是变异魔族，不同异魔的魔魁特征不一样。这只魔魁生前被吸干了全身血液，成为干尸，那操控他的异魔极有可能是血魔。血魔是异魔族里最为嗜血的异魔，难怪掳掠大宝，血魔尤为偏爱男童女童的血液。只是异魔族在数千年前就已经被人族倾尽全力覆灭，难道有漏网之鱼不成？未必没有可能。魏冕想起来多年前他还没有随师尊离开天鹰时，就对各地男童女童失踪事件频发有所耳闻，原以为是人牙子猖獗，现在看来竟是异魔作祟。师妹，你和天青先送大宝回去，我把这具魔魁送去城守那儿，让他加强城中安保力度。魏冕给干尸重新裹上斗篷，这事儿肯定要告知他老爹，让老爹禀告给凤帝，但他也不可能一路带着干尸回帝都，只能送去城守那儿，让对方按律处理。好，南嫣然和楚天青跃上飘云飞毯，返回庄子。大宝中的是普通迷药，身子没什么大碍。一回屋，南嫣然就对上了一双幽暗的黑眸，男人也不说话，就这么静静地看着他，看得他一阵阵的心虚。果然不高兴了，得哄。南嫣然知道自己对招募的关注的确超乎寻常，某人吃味再正常不过。换位思考，若是玉频频关注别的女孩，她也会很不爽。他能忍耐到现在，已经很包容她了。南嫣然也顾不得矜持了，直接飞扑进了玉的怀里。他丝毫不担心穿过他的魂体扑个空，因为男人绝对会接住他。事实也的确如此，媳妇儿难得的投怀送抱，玉哪里舍得拒绝？对他压根生不出真正的气。再多的玉洁，在他示好的那一刻，也都烟消云散了。只是玉暂时不打算开口，面色也没有和缓下来。他想看看小丫头打算怎么哄他。南嫣然如树袋熊一样柔弱无骨地挂在玉的身上，边用脸颊轻轻地在他脖梗处蹭着，边软声说道：男神，不生气了好不好？我的男神只有你，你是我有生以来唯一的男神。密长的羽结垂下，遮住南嫣然眼底的角下。不说话是吧？我就不信这妖孽的高冷不破功能忍得住不出声询问。玉耳边一遍遍回荡着南嫣然娇软的话音，他垂眸看着怀里的人儿，叶面展笑，眉眼如画，令他无法不心荡神摇。不破功是不可能的。
男神。玉轻轻挑起怀中人精致小巧的下巴。何意？南嫣然的唇角微微上扬，这一妖孽果然绷不住了，这么快就出声了。玉是想保持沉默久一点的，奈何小丫头手段了得，一开口就挑起了他的好奇心，让他败下阵来。眼前之人俊美如天神，真是百看不厌。细细欣赏了一会儿，南嫣然神色认真，红唇轻启。我所倾心之人，我认定的终身伴侣，既是我的男神。别人不知道，他自己对男神的定义就是这样。终身伴侣4个字重重地砸在玉的心头，霎时间他眉眼的清冷褪去，取而代之的是春风化雨般的柔情，浓烈的愉悦和满足溢满了心间。冉冉，记住你的话。玉单手将南嫣然抱起，另一只手轻抚着她微红的面颊，一双瑰丽狭长的眼眸燃起赤火，如清晰基石的嗓音含着几分前所未有的霸道和偏执。今生今世，永生永世，你的男神，你的终身伴侣，只能是我。我唯一的终身伴侣，亦只能是你。南嫣然坐在玉的臂弯，双手搂着他的脖颈，闻言挑眉一笑：你不变，我亦不变。我和你会一直是彼此的唯一。那你不错了吧？是不是该放我下来了？虽说这单手抱男友力是很爆棚的，可是这姿势，怪不好意思的。放你下来也不是不可以，我们换个地方交流。翌日，辞别了王叔夫妻和大宝，南嫣然一行5人乘着飘云飞毯朝帝都而去。一路上可见众多少男少女跟他们奔往一样的方向，想也知道是去参加赏月宴的。谁不想为自己谋个好前程呢？就算无缘前100名，去长长见识，凑个热闹，结交3、5好友，发展人脉也是好的呀。10日后，南嫣然一行人抵达了帝都，未免带着几人去到自己家里，也就是长清王府。世子，你又回来了。王爷刚下朝回来，小人这就去禀报王爷。守门的护卫看到卫冕，激动的是一蹦3尺高，话刚说完就一溜烟的跑远了。另一名留下的护卫神色也是极为的激动和惊喜。5人步入王府，南嫣然忍俊不禁：四师兄的魅力非凡哦，连守门护卫都妥妥的是你的迷弟。卫冕撩了撩额前垂下的一缕墨发，露出了一抹散漫不羁的笑。嘿，是吧？好歹师兄我当年也是这帝都第1公子。这4师兄被师尊领走之后，这帝都城中的迷弟迷妹们的心岂不是碎了一地呀？这就不清楚了。太受欢迎也是没办法的事儿，拜师学艺更重要。南嫣然挑眉，师兄这语气有一点欠揍啊。几个人说笑着穿过长长的外院，往正堂而去。书房，长清王魏晨正手执狼毫笔凝神练字。他酷爱书法，闲暇之余少不了要挥毫泼墨一番。案牍旁立着一名粉裙少女，正低眉顺眼的研墨。守门护卫的声音自书房外传来：禀王爷，世子回来了。魏晨手一颤，宣纸上正写的免字最后一笔勾出了长长的墨痕。粉裙少女手中的动作一顿，一双杏眼猛地亮了起来。表哥回来了。他顿时待不住了，浑身难耐。魏晨扔下狼毫笔，豁然起身。离年关还远着呢，臭小子怎么会突然回来？黑玉空间，南嫣然一进来就落入玉的怀里，男人紧紧地抱着她，如对待失而复得的珍宝。冉冉，他的声音温柔缱绻至极，听得南嫣然心尖一颤。两人静静地抱了一会儿，南嫣然从玉怀中退离，直视着他的眼眸，红唇轻启：玉，我觉得你……玉等了一会儿，没等到下文，长眉微挑：你会不会是那啥？
你情动时会释放那种独特的香气，那你其实是不是那朵花？他前世精心呵护的那朵小娇花。玉眼底浮现星星点点的笑意，并未回复，而是开始脱衣服。南嫣然吓了一跳，连忙按住男人的手。你做什么？他是缠着妖孽身子，但他不是还小吗？玉反扣住南嫣然的手，轻轻捏了捏。冉冉，我在回答你的问题，你确定要阻止？男人含着莫名笑意的低沉之音，听在南嫣然的耳中，有种蛊惑撩人之感。他定了定神，纳闷道：回答问题要脱衣服？要。行吧，看就看，反正我又不亏。玉继续慢条斯理的宽衣解带，眼睛却是直勾勾的盯着自己媳妇儿。南嫣然呼吸微乱，手都不禁有些不知往哪放。该死的，只是个简简单单解腰带的动作而已，这妖孽做起来却充满了别样的魅力和诱惑。偏偏他生了张高冷禁欲的脸，这种无形的反差才最致命。见媳妇儿被自己迷住，玉眼里笑意加深。以前他不曾在意过外形，遇见他之后却庆幸自己拥有这身皮囊，能入他的眼比什么都值。解下腰带，接着是外袍，再是里衣。眼看着玉在解上身里衣的纽扣，南嫣然面上强装淡定，心中却有些绷不住了。这家伙该不会真要把自己扒光光吧？如果真那样，我要不要看呢？四周温度好似在急速上升，南嫣然有些口干舌燥，双颊绯红，少女香艳凝羞的模样落在玉眼中，是最美的风景。心跳亦为之加快。出乎南嫣然意料，在解开上身里衣的纽扣后，玉没有再有所动作。她朝南嫣然走近一步，合拢的里衣随着她的动作向两侧敞开，一片冷白如玉的肌理撞入南嫣然的眼帘。南嫣然顾不得查看自家男朋友有没有腹肌，她的视线被男人心口处那朵神秘优雅的银色花牢牢吸引。花儿像是活的那般，通体散发着高贵圣洁的气息。南嫣然目光颤抖，心如擂鼓。玉心口的花分明与云木仙祖陵墓壁画上的花一模一样，她果真是他的小娇花。玉轻轻勾起南嫣然的下巴，在她唇角落下一吻。冉冉，原来我们早已结缘。是啊。南嫣然一手紧紧抓着玉的衣摆，一手抚上她的心口，指尖沿着花的形状细细描绘。她的动作使得玉身体一僵，眸色瞬间幽深。他一把抓住少女在自己身上作乱的小手，嗓音都哑了几分。你在点火？南嫣然瞪圆了眼睛，表情很是无辜。他发誓自己真的没存心撩拨他呀，就是单纯想摸摸那花。南嫣然轻咳一声，连忙转移话题。怎么回事？你的本体真的是朵花？那跟他谈恋爱的我是辣手摧花的采花贼？玉颇为幽怨地凝视着南嫣然，凭着强大的自制力压下那些起念。他长臂一伸，将媳妇儿单手抱起，然后为他解惑。他名智魂花，灵族中人皆有2重形态，这是我的第2重形态。你们灵族当真是个得天独厚的种族，这第2重形态相当于赋予了他们无数条性命。有利有弊，并非每个族人在激发了第2重形态，神魂织补修复好后，都能成功凝聚人形。剧情失败，神魂会逐渐消亡。魂灭意味着再无来生，且从补魂到具形的过程，短则几十年，长则千年万年。具形成功后，原来的实力自然是不存在了，得重新修炼。南嫣然轻吸口气，严肃道：肉身陨灭，神魂尽碎时才会激发智魂花形态，也不知道你身上发生了什么事儿。你这花类形态可别再激发了，那可不好玩。好，谨遵夫人之令。玉抱着南嫣然的手紧了几分，他的眸底一片暗沉，
灵族被觊觎的不只是让人重焕新生、强大的治愈和复原能力的光系天赋，第二重形态的之魂花也是其他种族深深眼馋的。因为之魂花不仅可以织补修复自己尽碎的神魂，还能修补他人有损或破碎的神魂。一些魂魄不全或是神魂受到过伤害的奸佞之辈与其背后势力，便将主意打到了灵族人身上。他们逼得灵族人激发出之魂花形态后，并不是将受损的神魂置入神魂花种中，让花种自我之魂的同时也一并帮他们修复，那样时间太长，他们等不了。他们选择直接吞噬之魂花种。月，基本能确定我身上的恶咒是被转移到了你身上，看你的样子对此也一无所知。在灵族时的记忆我全部都有，在九州便只有近20年的记忆。玉本以为自己是在灵族遭逢浩劫之后，不知在空间乱流中昏迷了多少年，才于20年前落到九州。即便九州通往其他界域的通道关闭了，但空间乱流本就不走正道，它能将人卷到任何界域。如今看来，他在1000年前就到了九州，且是以之魂花的形态。近20年啊，哼，我就当你20岁，大我5岁吧。他还以为玉在这片大陆活了千百岁呢，没想到他真正意识清醒的时候只有20年。玉薄唇微勾，夫人开心就好。他在九州公开的那个身份确实是20岁，玉心中思绪万千。在灵族之变中，我是受了重伤不假，但远没到能激发第二重形态的程度。难道我在来到九州之前的记忆也有所缺失？南嫣然满心都是阴阳咒的事儿，顾不得纠正玉对自己的称呼。他愧疚地看着玉，莫非是因为我前世用心头血喂你，才渐渐把恶咒转移到了你身上？冉冉，为你做任何事我都心甘情愿，你不必有一丁点愧疚。再者，这类邪恶的咒是烙印在众咒者神魂上的，并不会随着心头血转移。南嫣然抿了抿唇，觉得事情当真是扑朔迷离。玉将抱着的媳妇儿放下，与他额头相抵。冉冉，答应我，无论我身上的逆生咒是怎么来的，你都别为此有心理负担。只要他平安喜乐，区区逆生咒算得了什么？南嫣然沉默片刻，在玉唇上咬了一下，认真道：我答应你，我也会竭尽所能为你寻求解咒之法。我的冉冉，是命运给我最好的礼物。玉眉眼深深，薄唇往南嫣然的唇瓣靠近，心神集中后，南嫣然注意到玉此时的模样。他把人推开，别开脸。你把衣服穿好，不然我要控制不住自己的魔爪了。那腹肌绝了！玉挑了挑眉，看着媳妇儿蠢蠢欲动的小手，唇角微扬。口是心非的小丫头。不过他还是收敛了一下，不诱惑她了，否则他真摸上来，受罪的也还是他。玉合上里衣，系好纽扣，他手一动，扔在地上的外袍消失不见了。啊，怎么了？要换件外袍？是不是金明天蚕已经吐丝结茧了？距他和玉拿到金明天蚕已将近20天，是该有点动静了。毕竟那会儿拿到它的时候，它就快要孵化了的样子。玉手腕一翻，一个金色的蚕茧出现在他掌心。你进来不久前，那蚕完成了它的使命。金敏天蚕吐完丝，夜生也就结束了。南嫣然有些激动地戳了戳蚕茧，眉眼含笑：我把它拿去宫中的织造房，让织女把蚕丝加工成衣裳。不必如此麻烦，我直接炼化它便是。啊，你还会炼气啊？略懂。南嫣然笑而不语，大佬的略懂跟一般人的略懂可不是一个意思。那你练，我不打扰你。玉目光在媳妇儿身上的紫衣上停留了一会儿，他掌心白色的光系灵力涌动，将金色蚕茧覆盖住。半个时辰后，一件绛紫色的华服在玉手中诞生。
玉指尖微动，那华服便已出现在他身上。南嫣然的眼中划过一抹惊艳，绛紫色与这妖孽的适配度简直绝了。看到他，脑海里便浮现出一句话：他生来尊贵，当俯瞰众生。走，看看是不是可以离开空间。南嫣然迫不及待地拉着玉退出空间，两人身影一闪，出现在殿中。南嫣然看着成功踏出空间的玉，还没有来得及高兴。皮皮和小兵看着忽然出现的玉，也没来得及惊讶。恰在此时，凤帝、凤君、招募、魏晨、魏冕、楚天青、水思瑶、风兰一行人来到南嫣然的寝殿。看到与南嫣然十指相扣的绝色男子，一行人当场石化。楚天青和魏冕相视一眼，眼底写满了浓浓的震惊。这个金贵无双的男人好眼熟。魏冕和楚天青震惊到了极点，两人不说过目不忘，却也记忆力绝佳。更何况以这位大赵神国少帝的天人之姿，他们就是想忘也忘不掉啊。中州之人谁没听闻过这位少年至尊之名？魏冕和楚天青陷入回忆，他们师尊与大赵神国的帝君有旧。多年前，少帝司空镜受帝君所托来拜访他们师门仙炉。仙炉位于九州之巅梦神山，梦神山是九州地势最高的一座山，奇绝险峻，整座山被师尊设下了重重关卡，可以说步步杀机。没有师尊或他们师兄弟几个带路，贸然上路，只有死路一条。然而这位少帝却并未知会师尊，让师尊接他上山，而是自己一路闯关，只一炷香的时间就登上山顶。这样的变态令他们师兄弟5个发自内心的钦佩，因为他们比谁都清楚师尊设下的那些关卡有多恐怖难缠。即便是他们也未能成功做到不凭借师尊给的登山令闯上山顶，就连大师兄也在离山顶尚有1/3路程时再难前进。他们亦是天才中的妖孽，年少轻狂，傲视所有同辈人，极少有能入他们眼的同辈人。这位少帝司空镜正是难得的让他们真心欣赏之人。魏冕和楚天青回过神来，二人同时掐了一把自己。疼！我眼前所见竟然不是幻觉。谁能告诉我，为什么中州超级霸主之一大昭神国的少帝会姿态亲密的和我们的小师妹在一起啊？他们绝对不会认错人，没有人能假扮得了这个男人。此人的风姿气度，哪怕只有2分，也无人能模仿得来。招募最先出声：姐姐。他是一行人中最淡定的了，毕竟南嫣然对他介绍过玉。冉宝。凤帝凤君目光死死地盯着南嫣然和玉相牵的手，皮皮吹了声口哨。哇哦，尊主的颜控属性依然没变呀。这个与他穿着情侣装的男人，比之前在圣婴塔内的水幕上看着要俊美数10倍。南嫣然着实没想到一出空间会遇到这样的场面。好家伙，亲友们都来齐了，在场心情最好的人非玉莫属。他早就不想当媳妇儿的地下情人了，现在可算是能见光了。冉冉，该给我名分了。南嫣然嘴角抽了抽，神他妈名分！感受到男朋友的好心情以及那一丝丝急切，南嫣然清了清嗓子。那个，诚如大家所见，我和我身边这位的关系不一般。郑重介绍一下，他叫灵玉，是我的道侣。他以水系灵力凝聚出一串串水珠，于空中组成了灵玉2字。玉看着众人，尽量让自己显得不那么有距离感。灵玉，见过诸位。媳妇儿在意之人，他自然也会在意，只是出来的匆忙，来不及备上礼物，有些欠妥。毕竟这也算是第一次见家长了。一世寂静，道侣，即便有所预感，但真的听到这2个字，众人仍不可避免的有些恍惚。魏晨没憋住，脱口道：冉丫头，你不是说你的道理是南国暗卫吗？意识到什么，魏晨赶紧刹车。
虽然冉丫头脚踏两条船不太好，但人有亲疏远近，她是不想做曝光此人的恶人的。不是她看不上暗卫，而是真没见过哪个暗卫能有冉丫头身边这个男人1/10的风采。凤帝凤君跟魏晨想法一样，夫妻俩心中那叫一个纠结。眼前这个俊美绝伦的男人，一身浑然天成的尊贵气度，绝对的上位者之风，这样的人不可能是外孙女儿口中的暗卫。所以我的宝贝外孙女到底有几个对象啊？楚天青和魏冕则面色阴沉。灵玉，这家伙分明叫司空剑，他为什么要对师妹隐瞒真名？难道他对师妹并非真心，而是贪图师妹的美貌，或者有别的目的？南嫣然将众人的神色收入眼底，如何不知道他们在想什么？那个不是你们想的那样，都别站着了，我们坐下聊吧。众人围桌而坐，仿若3堂会审。南嫣然将戴在脖子上的黑玉取下，边摩挲着它边道：我和玉的相识得从这块玉佩说起，那天也是我神魂归位之日。随着南嫣然的叙述，众人脸上的表情一变再变。所以说，这对小情侣是由一开始互为交易对象，到后来发展成了恋爱对象。还有这块黑不溜丢、平平无奇的玉佩，竟然是一个能进活人、能装载万物的空间神器。最神奇的是，这玉佩还能为自家主人掳来绝世美男，不让人离开。众人眼角抽搐，只觉得最离谱的画本子也没这么离奇。南嫣然将黑玉戴回脖子上，手指在桌上轻点着。玉佩是父亲留给娘亲之物，娘亲拜托父皇带我走的时候，把玉佩给了我。想到不曾谋面的便宜女婿，凤帝凤君齐齐撇嘴。外孙女和外孙如此优秀，一定是阿英的功劳，跟那个男人没关系。魏晨松了口气，不是脚踏两条船就好。水四瑶忍不住打趣：所以这一路以来，冉冉都在背着我们谈恋爱啊。我也不想的，这不，西明天蚕吐的丝化为衣裳之后，我就立刻拉着玉出来了。开玩笑的，我们当然不会怪你。南嫣然见楚天青和魏冕神色不对劲，传音给玉：玉，我2位师兄好像认得你，他们绝对误会了什么。玉给了南嫣然一个安抚的眼神。我去你师门拜访过，只见了你师孙，并未与你师兄们有所交集，但他们应该见过我。这是误会你对我隐瞒真名，别有居心了。这时凤君问道：灵玉，可否说说你的身份来历？尽管不爽外孙女儿这么小就被拐跑，但小情侣之间弥漫的情谊，就差没把他牙给酸倒了。外孙女儿喜欢他，还能棒打鸳鸯不成？且这小子满眼都是外孙女儿，瞧着更像是他离不开外孙女儿的样子。既如此，那了解一下对方的身份来历是有必要的。凤帝跟自己丈夫想法一样，玉看了魏冕和楚天青一眼，未来外祖父这个问题来得正好，刚好能让他打消媳妇儿的2位师兄心中的疑虑。众人屏息凝神，等着玉的自我介绍。然而玉开口的第一句话就惊住了他们：我并非九州人士。玉神色平静，并不打算隐瞒自己的真实来历，免得以后解释起来麻烦。不是九州人，那你是1000年前被滞留在九州的其他界域之人的后代。1000年前，九州与其他同等界域是能互相来往的。九州属于上界九霄仙域管辖位面之一，想入仙域只能通过飞升或被仙人带过去。谁也不曾料到，一夕之间，九州去往其他界域的通道会悉数关闭，这使得因各种原因来到九州的其他界域之人回不去故地，从此只能在九州扎根。思及此，凤帝看了一眼魏晨父子，魏家人祖上便是滞留在九州的其他界域人员之一。魏晨眼睛一亮，喃喃：你小子的祖上会不会与我家祖上是老乡呢？
未免目光有些犹疑。大赵神国比天鹰帝国的历史还要悠久，没听说过其皇族司空是先祖非九州本土人呢。即便如此，除了最开始的几代人，后来的人生长在九州，一般也不会说自己不是九州人士。玉微微摇头，我是20年前被空间乱流卷入九州，非是1000年前滞留此地之人的后代。这话自然是半真半假，1000年前他就落到了媳妇儿手中，但他和媳妇儿自己都没搞明白彼此之间的羁绊，自然跟大家说不清楚，索性从他在九州有记忆开始说起。几人目光一凝，空间乱流，这是一种能将人裹挟至任意一个界域的恐怖能量，并非人为操控，而是天地自然诞生，在任何世界和地点，空间乱流都有可能随机出现。被他看上，100%得来一趟漫长的空间之旅。众人看着玉的眼神已然带上了几分同情，被空间乱流卷到别的界域，还有重回故土的可能，可他们九州已封闭1000年，没人能开启去往其他界域的通道，那便希望他既来之则安之吧。几人没有问玉来自哪个界域，怕勾起他的思乡之情，引得他暗自伤怀。楚天青抓了抓后脑勺，这样的话，你又是怎么成为大昭神国的少帝司空晋的？此言一出，凤帝等人皆面露惊讶。大赵神国是九州历史最为悠久的国度，屹立近万年不倒，底蕴深厚，天才辈出。相传大赵神国的掌舵者司空一族是弑神族的一脉，弑神族为侍奉神而生的一个种族，是神最忠诚可靠的下属。玉端起茶杯轻啜了一下，淡淡道：19年前帝君司空虎主动找上我，无条件请我当这个少帝。南嫣然眨了眨眼，有这么好的事儿？这不是天上掉馅饼吗？其余人亦面面相觑，颇感荒谬。这真的不是在开玩笑吗？可看着玉平静从容的样子，他们无端的说不出质疑的话。他身上自然而然流露出让人幸福的气场。玉偏头看向南嫣然，碍于长辈在场，忍住了想捏媳妇儿脸的冲动。他故作委屈：事实如此，冉冉不信我吗？信，当然信你了，就是觉得不可思议。比起被冉冉你的玉佩带到你身边，这有何不可思议？凤君重重的咳嗽一声，本想说注意点，大家伙都在呢，想了想还是作罢。年轻人呐，就是忍不住秀恩爱。魏冕和楚天青表情复杂，心很痛。我们天仙一样的小师妹，竟然就这么被人拐到手了吗？凤帝倒是露出了一抹姨母笑，他也不想这么快倒戈，可是眼前这对小情侣实在是太养眼了，这逆天的颜值妥妥的视觉享受啊！水思瑶和凤帝一样陷入了磕 CP 中，招木和凤兰则没什么感觉，只要南嫣然开心就好，其他的与他们无关。皮皮无语望天：尊主前世可高冷了，没想到搞对象后也会有普通女儿家那样的神态。见众人表情各异，南嫣然正襟危坐，眼观鼻，鼻观心。玉也不再逗媳妇儿，转而忆起当年之事。他自然对当什么少帝不感兴趣，但他在灵族时的中仆月石，在50年前也落到了九州。只要在同一界域，灵族人便能够感应到同族人的存在。月石很快就找到了恢复意识，发现自己身处九州的他，告知他不再是灵族的情况。与此同时，他发现月石身中奇毒，修为节节倒退，几近于无，而他也不复在灵族时的修为，刚重新修炼，拥有的力量不足以为月石去毒，但有一味灵药能解月石身上的毒。多方查探之后，他得知大赵神国国库中有那味灵药，恰好帝君司空虎找来，对他许以少帝之尊位，态度之诚恳，不似一方霸主。交易虽达成，他挂名为少帝，
月食解毒，魏冕和楚天青心中的疑虑渐渐打消。以他们师尊跟大赵神国帝君的关系，玉之言是真是假，一问便知。他没必要说谎，也没有以假身份和师妹交往。万万没想到，当年轻松登上了梦神山，令他们师兄弟由衷佩服的这位少帝，会和他们师妹走到一起。风君则想到了另一个问题：外孙女这对象20年前落入九州，那在这之前她多大了？我们的人宝可是15岁的花骨朵啊！想着，凤君当即眯了眯眼，查看起玉的骨龄，却发现我居然看不透这小子，这只能说明这小子的修为在我之上。凤君暗暗心惊，同时有些难受。他都近100岁了，这小子修为比他高，年纪还能比他小，不，他都不能再称其为小子了，这是头吃嫩草的老牛啊！凤帝悄悄掐了凤君一把，传音给他：干嘛呢你？摆出这副晦气表情。凤君硬挤出一个微笑：没什么。他还是有苦自己咽吧，不说出来破坏气氛了。玉的事儿交代完毕，也都相互认识了。南嫣然问起了另一茬：对了，大家怎么都约好了来我这儿了？傻孩子，把人叫齐，当然是要一起吃个团圆饭呐。只是没想到，一来就会看到外孙女儿和一个妖孽男子十指相扣，姿态亲密。南嫣然挽住凤帝的手臂，语调欢快：团圆饭？那外祖母快传膳吧，还真有些饿了。好，当然不能饿着我们冉宝。璎珞，凤帝以神识吩咐殿外等候的工人开始传膳。等上菜的间隙，南嫣然没有忘记问起自己挂心的事儿：4师兄、5师兄，你们知道药王殿吗？药王殿略有耳闻，师妹为何问起这个？药王殿坐落于中州，师妹今生不曾去过中州，想来与前世有关吧。皮皮告诉我，药王殿的创始人药王是我前世的义父。1000年过去，药王，我义父他可还在世？闻言，魏冕和楚天青一愣，药王义父，两人神色渐渐凝肃。师妹，关于药王殿我知道的确实不多。魏冕极力地在记忆中搜寻着关于药王殿的信息。药王是否还在世没人知道，他失踪已近1000年，从未露过面，也未曾听说有人见过他。相当于生不见人，死不见尸。南嫣然眉头微蹙，怎么会失踪？不知，这是大陆未解之谜之一，世人皆认为药王应当是出什么意外陨落了，否则不可能抛下自己一手创建在当时如日中天的药王殿。南嫣然心中一沉，沉默片刻，他继续问道：药王殿现在可还存在？随着药王失踪，药王殿也渐渐不复往日的荣光，尤其是在灵异谷横空出世之后，给药王殿造成了巨大的冲击。越来越多的优秀医师、毒师、炼丹师、炼药师选择加入了灵异谷，而且听说大批药王殿的人也转投了灵异谷呢。到如今，药王殿已经彻底没落，没剩下几个人了。不是吧？药王殿作为一个超级势力，怎么可能在没了主事者后没落至此啊？灵异谷如今的声望应当不逊色于药王殿如日中天时的声望，因为他的现任谷主同时也是大陆医师联盟的盟主。南嫣然朝魏冕点了点头，明白。一直安静聆听的凤帝此时忍不住出声：冉宝，你要和你弟弟一同去中州吗？100名入圣婴塔试炼者的试炼结果已出，招募已然无法在天营久留，得回圣天教复命。招募眸光微亮，一瞬不瞬地看着南嫣然。南嫣然差点被自家弟弟这期待的小模样逗笑。他起身走到凤帝身后，边为他捏肩边柔声道：是的，外祖母，接下来我准备去中州，正好可以与招募同行。父皇灵石已修复，玉也可以出空间，
我这2大心愿已了，拜师至今还未去过师门，与另3位师兄也不曾谋面，是该去看看了。还有师尊，除了拜师那一日之后也没有再见过面。除了师门，药王殿也得走一遭，看是个什么情况，以及查探圣天教与他娘亲有无关系，探望一下在中州学院就读的太子哥哥南叶灵。凤帝目露不舍，这刚认回外孙女和外孙，就又面临分别。虽说在预料之中，可是真的舍不得呀。凤君叹了口气，揉了揉眉角。唉，然宝何时启程啊？他心里跟明镜似的，外孙女儿和外孙这一行人注定不凡，一直停留在一个地方不现实，只盼这俩宝贝常回来看看。南嫣然亦很不舍，抿了抿唇。我们还没商量。他看向自己的小伙伴们，你们觉得呢？冉冉在哪儿，我就在哪儿。我没问你，他还能不知道他的打算？粘人精。冉冉明白我的心意就好。对为了一嘴狗粮的众人无语，未免一脸牙酸的表情。师妹，我们倒是不急着动身，本就是自由自在的闲人，主要是招募，他怕是已经收到过教皇的传讯吧。众人齐刷刷地看向招募，招募平静地点头。就在昨日，他的传讯石有了动静，有生以来他的传讯石上唯一的联系人便是教皇。南嫣然眯了眯眼，招募，那个教皇是不是催促你回圣天教？应该是。姐，我没接通传讯石。南嫣然莞尔，他从招募这话的语气中罕见地听出了一丝调皮的意味。想了想，南嫣然道：那边后日启程去中州吧。他怕招募回去晚了，被那教皇怪罪。提到传讯时，南嫣然传音给2位师兄：师兄们，那教皇居然想把招募锻造成没有7情6欲的杀气，那是不是会变态到检查招募的随身物品，比如查看传讯石上有没有其他人留下的灵力？这倒是极有可能的，防止招募跟外人有了牵绊。我猜那教皇100%会这么做的。南嫣然目光暗了暗，这样的话他就不能和招募相互用灵力激活彼此的传讯石，方便事后联系，曹多无口啊。罢了，去中州的路上再和招募商量在中州时的联系方法。后日启程。凤帝深吸口气，挤出一丝笑意。那诸位今晚和明晚便在宫中留宿吧。未免几人欣然应道：好。这时宫女们鱼贯而入，将一叠叠精致的菜肴摆满了琉璃桌，众人开始享受美食，气氛温馨美好，谁也没有再提及即将到来的分别。与此同时，长清王府，苏千柔带着侍女春桃往府外走去，准备出府逛逛。主仆俩同款梦幻表情，脚下发飘。小姐，婢子这跟做梦似的，世子的师妹竟然是凤帝的亲外孙女。我也万万没想到。这几天发生的事儿，当真是让苏千柔瞠目结舌。最值得庆幸的是，她终于不用再跟李珠婉虚与委蛇了。那女人真是胆大包天，知道她有2副面孔，却怎么也想不到她会为了名利、权势、地位，做出那等骇人听闻的事，属实可怕。刚一迈出王府大门，苏千柔就眼尖地看到一个可疑的人在王府院墙外徘徊。什么人？他厉喝一声，大步朝那人走去。那人听到厉喝声，转过身来，看清那人的脸，苏千柔面露惊讶：怎么是你？蓝景石，你在这鬼鬼祟祟的做什么？我……蓝景石张了张口，嗓子眼儿却像是被什么堵住了似的。苏千柔拉下脸来，冷冷的道：你不会是想找嫣然仙子麻烦，给李珠婉报仇吧？我不是。那你在这做甚？
我想找嫣然仙子道歉。苏千柔顿感意外，她上下打量着蓝景时，见他态度不似作假，面色稍缓。这人总算醒悟了，没被李珠婉给彻底迷昏头，这是要为请旨赐婚那件荒唐事道歉。心念一转，苏千柔不由得有些羞愧。我又有何资格吐槽蓝景时呢？之前我不也是想让李珠婉和南嫣然相斗，我好渔翁得利。唉，往事不堪回首啊。苏小姐，可否帮我？嫣然仙子现住地宫，你来错地方了，我也见不到她。蓝景时眼神一暗，瞧他这模样，苏千柔叹了口气。你回去吧，说嫣然仙子来王府，我会向她转达你的歉意的。同时，他也会为自己之前对南嫣然怀有的恶意向他正式道歉。好。蓝景时目露感激，朝苏千柔拱手一礼。蓝景时在此谢过苏小姐。走吧走吧。苏千柔摆了摆手，蓝景时转身离去，背影寂寥。苏千柔盯着那寂寥的背影，也不知为何视线迟迟收不回来。春桃抬手在苏千柔面前挥了挥，语气揶揄：“小姐，回神了，人都走没影了。”苏千柔顿时像是被踩了尾巴的猫，大声辩解：“什么人？本小姐明明是在看风景。”春桃心中暗笑，王府外有个鬼风景哦。地宫，一行人聚餐完后，天色已不早，便不打扰南嫣然休息，自他请功离去。玉当然是不想走的，但凤帝凤君虎视眈眈，他只得一同离开，住进了另一座宫殿。南嫣然不打算休息，他空间里一点丹药存货都没有了，在灵南界时都给了梁君，即将踏上新征途，自然是要储备些丹药的。让工人给自己准备好要炼制的那些丹药所需的灵药之后，南嫣然投入到炼丹中。流焰鼎搭配混沌圣火，无论是成丹率还是丹药品质都提升到了极致，最重要的是不含一丝丹毒。南嫣然为凤帝炼制了一枚极品驻颜丹，未免给他的两样见面礼，其一是飘云飞毯，其二便是当初兰陵妃梦寐以求的灵药醉芳华。醉芳华能让人维持当前容貌100年不变，极品驻颜丹便是南嫣然用醉芳华搭配另几样美容养颜的珍贵灵药和灵草炼制而成的，效果远超单独服用醉芳华，容貌会变得更年轻之外，维持容貌的年限也大大增加。一夜过去，南嫣然满意的看着空间里的一瓶瓶丹药存货，准备收工。一节金灿灿的树枝吸引了他的目光，那是留在灵南界的那棵园灵树给他的树枝。南嫣然面露沉思，园灵树能产生天地灵气，若在聚气丹的丹方里添上一片园灵树的树叶或一小段树枝，那最终凝成的丹药是否会让任意修为境界的灵修突破呢？聚气丹只能让灵王境之下的灵修晋升一阶，融入了园灵树叶或树枝的聚气丹应该没有灵王境之下这个限制吧。这么想着，南嫣然立即开始操作，摘了2片那节金枝上的金叶子。这次成丹的过程有点漫长，将近1个时辰才炼成。2颗通体呈金色的丹药静静地躺在流焰鼎中，其散发出的药香，光是闻到就让南嫣然忙碌一夜后的疲惫一扫而空。南嫣然离开空间，带着那2颗金色丹药寻到凤帝凤君。外祖父外祖母，这丹药应当能助你们晋级，你们服下看看。凤帝凤君已经知道南嫣然有个仙衣马甲，即便不知道，他们也丝毫不会怀疑他的。大陆上不存在能让人提升修为的丹药，在外孙女儿这儿，一切不可能都有可能。谢谢然宝，我们这就服下它。凤帝凤君服下丹药的那一刻，药力瞬间在2人体内炸开，2人浑身气势暴涨，汹涌澎湃的灵力震荡开来，殿中之物接近碎成齑粉。少顷，
凤帝由4阶灵皇突破至5阶灵皇，地宫上空雷云弥漫，雷声轰鸣。灵王境及其之后，每突破一个大境界，便要渡雷劫，接受天雷的洗礼。凤君是9阶灵皇，再突破便是1阶灵尊，属于大境界的跨越，自然需要渡劫。天雷将至，凤君来不及跟凤帝和南嫣然说什么，飞身离开殿中去接受天雷洗礼。南嫣然握紧凤帝的手，面露担忧：我今一时忘了问外祖父母是什么修为，没想到外祖父再突破便会渡劫，可千万别出什么事儿啊，否则我……闪宝，别胡思乱想，你外祖父不会有事。南嫣然点头，默默祈愿。如凤帝所言，9道天雷降下，凤君安然无恙，顺利渡劫，晋级1阶灵尊。整个地宫都轰动了，今儿个是什么好日子？凤帝凤君竟然双双突破。南嫣然重重地松了口气，恭喜外祖父母，恭喜凤帝凤君。今日宫中当差之人进阶有赏，每人可得1块灵晶。宫人们大喜，纷纷谢恩。灵晶啊，1块灵晶相当于100块灵石，1块灵石可是他们的月俸。挥退宫人们后，凤帝好奇地问南嫣然：闪宝，你这丹药叫什么名字啊？灵王境后，每晋升1阶的难度所需的时间是成倍叠加的，这丹药能让人无障碍突破，简直逆天。名字……南嫣然本想说聚气丹，又觉得该跟聚气丹区分开来，毕竟2种丹药是有区别的。想了想，他挑眉一笑，就叫破障丹吧。破障，突破障碍，不错不错。凤君连连点头赞道。南嫣然将1支丹药瓶塞到了凤帝手上，外祖母，这是极品驻颜丹，给。不待凤帝说什么，他一拍脑门，得给招募1颗聚气丹。说着，南嫣然朝凤帝凤君挥了挥手，一溜烟跑了。这孩子。凤帝凤君失笑，夫妇俩心中无比郁甜。南嫣然很快寻到了正在练剑的招募，他不由分说将装着聚气丹的药瓶塞给少年，叮嘱道：招募，你是9阶灵师境巅峰，离灵宗境就差临门一脚，但你晋级1阶灵宗后就服下这颗聚气丹，它会让你突破至2阶灵宗。我记住了，姐姐。听姐姐的话，准没错。你继续练剑吧，姐姐在旁边看着。好。招募眼底跳跃着细碎的欢喜，少年矫健的身姿，随即手中黑色重剑而动，一招一式干净利落，纯粹无畏。南嫣然正看得上头，忽觉肩头搭上一双手，男人低沉悦耳的声音在他耳畔响起：这才多久，冉冉就把我给忘了。听出了玉语气里的那丝委屈，南嫣然转过身开始顺毛。那哪能呢？我就是把自己忘了，也不会忘了男神你呀。玉不知道第几次1秒破功，心中转瞬阴云转晴。你这嘴定是蜜做的。他真是被这丫头给拿捏得死死的。南嫣然仰头看着玉，右手食指在自己唇上点了点，眼波流转，嗓音甜软：是不是蜜做的？你不清楚吗？玉目光一深，喉结轻轻滚动，这丫头是在明目张胆地撩拨他。玉唇角一勾，抬手扣住少女的纤腰，低低缓缓道：我当然最清楚不过。南嫣然拍掉他的手，狡黠一笑：哼，清楚就行，不必验证了，我要继续看我弟练剑。玉顿时一噎，他应该说不清楚的，媳妇儿的套路太深了。悠闲的一天一眨眼便过了，晚上大家伙热热闹闹的用了晚膳，沐浴后各自上榻进入梦乡，为明日启程前往中州养足精神。南嫣然一行人哪里知道这趟中州之行会被迫搁置，
南国和万都谷竟遭逢前所未有的大难。天刚蒙蒙亮，南嫣然在一阵难以言喻的惊悸感中猛地睁开眼。他掀开颈背，坐起身，手撑着额头缓了一会儿，那股不安感却不仅没消退，反而愈加强烈。南嫣然眉头紧锁，脑海里浮现出3个字：出事了。就在这时，南嫣然放在床头柜上的传讯石剧烈震动起来，可见对面之人的急切。南嫣然瞳孔一缩，立即接通了传讯石。公主，出事了！清河带着哭腔的声音从另一头传来，南嫣然心中一瞬间生出了诸多猜测，整颗心直直的往下沉。她声线有些颤抖：“清河，是不是南国？”前阵子我娘生病，我请假回家看望她。昨日我娘病好后，和我爹一同送我回学院。我们一家人尚未出云水国国境，就在刚刚，我和我爹先后接到了。清河虽然心急如焚，却还是尽量快速而不失条理地将事情道出。清河的舍友方才传讯于他，半个时辰前，一行着黑斗篷、戴面具的神秘强者降临云州学院，一通狂轰乱炸，惊醒一众师生后，为首之人嚣张地让学院交出清河。对方一副凶神恶煞的样子，只要是震惊学院，怎么可能会把自己的学子交出去？然而那一行人的实力，非院长云木河及一众长老、执事、导师所能抗衡。院长等人几乎连还手之力都没有，纷纷被打成重伤。那为首之人放话威胁学子们，若不交出清河，那所有人都别想活。与清河同班的一名学子吓得当即就把清河不在学院，请假回家探亲的事儿给说了出来。而清河爹娘江淮和苏婉柔经常在节假日来学院看望清河，不少来自云水国王城的学子都认得这对夫妻，因此清河云水国左相之女的身份也不是什么秘密。一名平日里有些嫉妒清河的学子把他的身份抖落给了那为首之人。那贱婢竟摇身一变成了相府千金，那又如何？刚好自投罗网。云水国左相府算什么？要他亡，不过是本主一句话的事儿。获悉了清河的下落，这一行人正打算离开之际，其中重伤院长的那人发现了能引下天雷的雷光石的存在。当初伙同南雨荣残害女修的河山，便是被押上了引雷台，施以雷罚之刑，神形俱灭。夺取了雷光石之后，一行入侵者扬长而去。清河的舍友担心清河出事，在他们走后立刻联系清河，知会他此间之事。清河接到消息之后没多久，他爹江淮也接到了曾欠过他一个人情的刘将军的消息。云水国国君紧急传令刘将军，让其带兵围剿左相府，何府上下一个不留。刘将军为还人情，提前通知江淮，好让其与家眷在他到来之前赶紧离开左相府逃命去。江淮自是震惊无比，国君连个罪名都懒得给他安排，就要灭他全族。这急切的架势，再一联想到女儿的舍友传来的消息，江淮便对刘将军刨根问底。刘将军也确实知道点事，无奈道：江兄，我给你交个底吧。太子他前些天带着一行强者秘密回宫，他们和国君商议血洗南国皇宫，入主南国，昨夜已经展开行动了。现在看来，那一行强者不仅和南国有仇，还和你江家有仇。太子和国君得仰仗那些强者拿下南国，让我们云水国成为云州唯一的大国，便只能牺牲你一个江家了。我之所以知道这些，是因为国君对我漏了口风，命我在围剿完你江家后，就即刻领兵前去镇守南国王都。这说明太子他们已经成功入主了南国皇宫。不知道那些强者为何没在前些天对你江家动手，而是这会儿让太子传讯国君，国君再传令给我。刘将军的一席话令清河一家三口浑身发冷。很明显，
跑去云州学院撒野的那些人，就是在中州学院修行的太子云晨带回来的神秘强者。前些天没对江家动手，那是因为他们不知道清河是江家小姐。清河难受的几乎无法呼吸。那些人在去云州学院找他之前，刚血洗了南国皇宫。是什么人这么恨他和南国？清河无暇思考，他想到了南嫣然，必须立即将事情告知公主。江淮也迅速联系了府中的亲信，让对方遣散所有下人，立刻出城。道完事情始末，清河哭求道：公主，我没有权利瞒着你，所以第一时间联系你告知此事，但事已至此，我希望你别回南国涉险。苏婉柔也在旁边急道：恩人，千万要保重自己。虽不曾见过南嫣然，但这不影响苏婉柔和江淮对这位南国五公主发自肺腑的感激。对方的父皇南国国君于杀手之中救下清河，对方满足清河想变强的愿望，馈赠丹药，送他入云州学院修行。如若清河没入云州学院，又怎会碰到鸠占鹊巢的江雪儿，揭露碧玉和江胜的无耻行径？只冲着南嫣然间接促使清河发现自己身世，认祖归宗这一点，江淮夫妇就能记他一辈子的好。南嫣然眉心刺痛，眼中担忧和杀意交织。南国皇宫失守，那父皇和目光长老以及秋云他们，南嫣然闭了闭眼，不敢再往下想。他心中像是有团火在燃烧，声音却冰寒刺骨。清河，你们一家先去凌霄宗暂避，我会和宗主打招呼。南国我是一定会回去，别担心，我不会有事。快速交代完，南嫣然切断传讯，转而联系南文天。久久无人接通，南嫣然面色煞白。父皇，一道修长挺拔的身影出现在南嫣然的寝殿外，眨眼间来人便已至南嫣然面前。玉手指一动，瞬间帮南嫣然穿戴洗漱完毕。南嫣然扯住玉的衣袖：玉，我要回南国。那便回。玉没有多问，牵着南嫣然往殿外走。不用问，只看少女的脸色，发生了什么显而易见。南嫣然深吸一口气，开始联系凌霄宗宗主凌万钧。3分钟过去，传讯时仍未被接通。南嫣然手一抖，难道凌霄宗也出事了？又过了2分钟，传讯石上终于有了声音响起：小祖，怎么一大早找我呀？是有什么急事吗？的确有件事情要拜托宗主。南嫣然报出清河一家3口的名字，并未提及南国出事。秋云他们对付不了的人，凌万钧也没办法，就不劳对方费神了。什么拜托不拜托的，凌霄宗不就是小祖你自个儿的家吗？收留3个人而已，小事一桩。好，那我就先不叨扰宗主了。南嫣然和玉往御花园的八角亭过去，大家昨天说好了今早在那会合，本来是会合后出发去中州，现在自然是去不成了。快到八角亭的时候，南嫣然2人与水思瑶碰上，他正拿着传讯时与父亲水笑聊天，要去一个新的地方了。淑女瑶照旧跟家里的老父亲报备一下。南嫣然正好听到水笑在问：你和小祖要去中州的事跟你外公说了吗？他步伐一顿，想到万毒谷，紧绷的心弦再度紧了几分。南嫣然不知道自己是不是草木皆精，他现在必须确认一下万毒谷是否安好。在万毒谷时，南嫣然、水思瑶与谷主玄冥就相互激活过传讯时。南嫣然开始联系谷主，结果让他心突突的跳，联系不上，没有回应。南嫣然无法说服自己，谷主可能是没把传讯师带在身上，所以没有接到他的联系讯号。因为确实有人打过万毒谷的主意，准确的说是打毒圣百年凝结一颗五毒珠的主意。五毒珠能解一切世间之毒，算算时间，这几天确实是毒圣凝结五毒珠的日子。南嫣然脸色难看到了极点，那个叫叶青红的女人蛰伏在她娘亲的仙月宫，
只为伺机盗走先皇琴。终于得手后，又利用穆旭阳夫妇谋夺独生的五毒珠，行动失败，服毒自尽。当时并未查到行事作风类似于死士的叶青红背后是何方势力。这件事发生后，谷主将万毒谷的防御措施完善到了极致，同时在谷中各处布下了重重陷阱杀招，且万毒谷遍地是毒物，许多毒物的毒可不是市面上的解毒丹能驱除的。修为在灵尊境之下的人，若强闯万毒谷夺宝，绝对逃不了好，重伤在所难免。而灵尊境的大能，放眼九州也不超过20个，那个级别的人物都是坐镇一方的尊者。谷主觉得地位崇高的尊者必然最好脸面，自恃身份，应当做不出亲自出马上门打劫这种事儿。南嫣然喉头发涩，他当时心心念念着炼出还灵丹，回南国修复父皇的灵石，因此也没多加思虑。水次瑶结束跟水笑的对话，一抬眼看到南嫣然的神色，心中一紧。冉冉，你……南嫣然犹抱一丝希望。思瑶，你立即联系你外公，看能不能联系上。水思瑶眉目一凛，也不多问。好。半晌后，他的传讯时仍静悄悄的，没有半点声音传来。水思瑶心思细腻，目光再触及南嫣然的面色，顿时心生恐慌。这时所有人已齐至八角亭，不等有人开口，南嫣然快速简洁地将事情道出。众人大惊，凤君当即道：然宝，外祖父陪你回南国。凤弟也想陪同，奈何天鹰离不了他，他走不开，除非凤君留下。但凤君修为在他之上，已晋级灵尊。凤弟明白，这种情况下，丈夫比自己更适合守在外孙女的身边。南嫣然摇了摇头，看着凤君请求道：外祖父，我和月回南国，您和思瑶、风兰、四师兄、五师兄、皮皮他们去万毒谷，有玉在，不用担心我的安危。我不会让冉冉有半点损伤。凤君看了眼玉，思及对方的修为在自己之上，稍稍放心。然宝，外祖父听你的。魏冕等人纷纷点头。好，我们去万毒谷。情况紧急，大家都不是拎不清的人，还得在这时候纠结一番谁去哪里。况且南嫣然做出的安排已是最合适的。朝暮，姐姐不能与你一同去中州了，只能带你到日光城，抱歉。南嫣然深深地看了一眼朝暮，唤出小兵。小兵瞬间将体型变大至能够承载南嫣然一行人。它是冰卵，主宰冰雪，飞行速度在鸟类神兽中虽不是最顶的，却也很牛叉了。所有飞行法器都无法与之相比，除天界目前只能布从一个城池到另一个城池的传送阵。要是穿过一座座城池，出天鹰国境，1个时辰是要的。南嫣然等不了那么久，因此选择搭乘小兵到日月城的灵南楼。他们在兵分两路，踏上通往南国王都灵南楼和白帝城灵南楼的传送阵。南嫣然一行人拜别凤帝，在小兵背上坐好。冰蓝色大鸟冲天而起，华美的羽翅一扇，地宫的影子自众人眼底消失。朝暮拉了拉南嫣然的衣袖，努力组织着措辞：姐，别说抱歉，他想安慰南嫣然，但他从没安慰过人，一时不知该怎么说好。看着南嫣然眉眼间的忧色，朝暮哪里还想得起来他没法与自己一道去中州之事。少年只想把害自家姐姐不开心的人一剑削了。南嫣然反过来叮嘱小呆瓜弟弟：朝暮，保护好自己，不要受伤，知道吗？朝暮犹豫了一下，点了点头。你想御剑飞行回圣天教，还是直接乘传送阵到中州？传送阵的话，姐姐可以帮你搭乘上。私心里，南嫣然不想朝暮太快回到圣天教，如果可以，最好一路上慢慢磨蹭过去。朝暮瞥了自己的重剑一眼，抿了抿唇：姐，我御剑回去就好。行。
南嫣然话音一落，小兵已经至天鹰国境外围的迷雾前。凤君取出身份名牌，自名牌上透出的金光将小兵一整只连同他们这些人在内包裹住。小兵冲入迷雾，再往下俯冲，一眨眼的功夫都不需要，就到了底下的迷雾外围，彻底出了天鹰。南嫣然回头看了一眼翻滚的浓雾，来时的情景仍历历在目。也才过了3个多月，竟然发生了如此多的事儿。到日光城城门口时，小兵放下招募，南嫣然和凤君与招募简单告别，下次见不知是何时了。很快，南嫣然一行人进入日光城的灵南楼，楼主自然记得这几位容颜出众、气度不凡的少年少女，毕竟灵南楼里的传送阵可不是什么人想搭成就能搭上的。不等南嫣然出示他的名誉长老令牌，楼主就激动道：邹某见过仙医，不知仙医驾临有何吩咐？吩咐倒没有，我们这一行人要搭乘通往两地的传送阵。接着南嫣然报出目的地，楼主一口应下，领着南嫣然一行人去到传送阵所在之处。直到一行人消失在2个传送阵中，楼主才擦了擦额头上的冷汗，喃喃道：仙医身边的那个男人。他看不清对方的脸，像是被云雾给遮挡住了。对方明明没有刻意施压，却自有一股无形的压迫感，使得他呼吸都不敢重一点。楼主拍了拍胸口，长舒口气：若不是没见过咱灵南楼的幕后之主，还真以为是主上驾临了。南国，南嫣然和玉的身影自王都灵南楼的一处传送阵上闪现而出，临近最终目的地，南嫣然心中的不安和担忧攀升到了极点。看守传送阵的人尚未来得及反应，玉便揽住南嫣然的腰，乘风而起。下一瞬，2人出现在南国皇宫正大门之外，浓重的血腥味扑鼻而来，眼前所见令南嫣然瞬间双目赤红。宫门城墙上悬挂着4具血淋淋的尸身，而4具尸身后方的城楼上，几个非南国士兵着装的男人皆一脸贱兮兮地笑着，手指着尸身指指点点，似乎在评头论足。城楼下，原古兰国郑国元帅、现南国王都护城军统领崔哲正领着一队亲兵，凶悍地攻击着城门，欲冲进去灭了那些入侵者。但他们的攻击尚未落到宫门上，便被笼罩着整个皇宫的结界弹开。结界反弹的力量将崔哲与士兵们狠狠地震飞。南嫣然的眼中怒痛与狠戾交织，千机魔藤分化出无数的藤蔓，接住崔哲他们，让他们平稳落地。崔哲猛然回头，看到南嫣然，顿时急道：五公主！南嫣然哪里顾得上与崔哲说什么，飞身而上。同一时间，玉符袖一挥，一道恐怖至极的雷霆轰击在笼罩着皇宫的透明结界上。玉身居光暗雷3系天赋，光暗2系在九州这些年不曾于人前展露过，南嫣然姐弟除外，因此这片大陆认识玉的人皆以为他只是雷系灵修。结界剧烈晃动了2下，如潮水般退去，消散无踪。突如其来的变故令城楼上的几个男人大惊失色，这结界可是祝太子殿下血洗南国皇宫的强者之一布下的呀！那个看不清面容的男人竟一击就给轰没了。几个男人冷汗涔涔，转身想跑，然而一股威压当头袭来，他们砰的跪地，浑身骨骼发出噼里啪啦的脆响，偏偏连惨叫都发不出。没了结界阻挡，南嫣然一剑砍断了吊在4具尸身脖颈上的锁链，千机魔藤早已编织出4块藤蔓软垫，软垫温柔地裹住尸身，与南嫣然一同落在城楼上。南嫣然蹲下身，看着软垫上早已没了生命气息的4人，颤声唤道：穆长老、云长、华英、千罗。南嫣然整颗心像是被放在烈火上炙烤，疼痛欲裂。这4人，不光是南国的护国长老，
云长三人是他娘亲的忠诚下属，是为他而守护南国。4条原本鲜活的生命，而如今却了无生气地躺在这里。玉看着南嫣然脸上的痛色，心中依旧疼。他知道这种情况下，一切安慰之语皆是苍白无力的，索性不说，只提醒道：冉冉，先找你父皇吧。南嫣然闭了闭眼，将目光长老4人收进黑域空间。小兵吐出一口冰雾，冰封住4人，保他们尸身不腐。玉收起了折磨那几个男人的威压，让他们能开口说话。南嫣然俯视着地上惊惧至极的几个男人，冰冷出声：说，我父皇以及还有一位修为在8阶灵王境的女修在哪儿？南文天和秋云没有被悬尸在宫墙上，这让南嫣然心生希冀，却又怕他们是遭受了更可怕的对待。几个男人方才听到崔哲称呼南嫣然武公主时，便知道了他的身份。对上南嫣然那宛如地狱修罗式的眼神，他们吓得浑身哆嗦，连连告饶：公主殿下，饶命啊！您父王和那位女修还活着。你应该知道，这宫中有一条通往宫外的密道吧？他们从密道逃走了，一跨过皇宫范围内的密道地界后，那位女修就使用了传送法宝，不知被传送去了哪里。是，之所以出皇宫范围后才用传送法宝，是因为有方才的那个封锁结界在，传送法宝无法把人传送出去。知道父皇和秋云还活着，南嫣然火烧火燎的心得以缓和了些许。他眉目冷沉，猜测父皇没有接通他联系他的传讯时，应当是与秋云一同重伤昏迷了。在这几个男人一五一十的叙述下，南嫣然大致知道了昨晚的情景。云水国是南境云州除南国之外另一个大国，这几人是云水国太子云晨东宫里的侍卫，此次随云晨一同降临南国皇宫发难。他们也不知道云晨从中州带回来的强者是什么身份，长什么样。那一行10余人皆一身黑斗篷，戴面具，将自己裹得严严实实。只从声音判断的话，除为首之人外，其余人皆是男人，且为首之人的声音听着还挺年轻的，像是少女发出的。这女子虽是为首之人，能指挥云晨和其他强者，修为却是远不及其他强者的。云晨知道南国有灵王坐镇，否则不可能覆灭得了古兰国，却没想到竟然有4个，其中1个还是高阶灵王。这在9州中排行最末的云州实属稀奇。但不管有多稀奇，他们是来收割南国皇宫中所有人性命的，这4个灵王也不例外。对于宫婢和侍卫，完全是单方面的屠杀，没有任何悬念。皇室暗卫亦抵挡不了几下，尽数折损。目光长老和秋云4人察觉到敌人非己方所能对抗之后，拼死护着父皇逃进了密道。云晨他们穷追不舍，杀招频发。目光长老和秋云4人，包括父皇，一路浴血。最终，目光长老和云长、花英、千落合力地将秋云和父皇推出了皇宫范围内的密道地界，而目光长老他们则永远地留了下来。南嫣然脑海里浮现出那惨烈的一幕，咬紧了牙关。几个男人觑着南嫣然的脸色，简直快吓失禁了。公主殿下，我们太子现在就在您父皇的卧龙殿休息，您去找他吧，可否不要与我们为难呢？哦，对了，我们云水国部分皇室暗卫以及身为灵王强者的护国长老秋空也都守在卧龙殿中。太子他带来的那些强者，在帮太子血洗了这里后就离开了，好像不会再回来。不要与你们为难。哼，这样的货色是怎么混进东宫当侍卫的？那云长还真是不挑。南嫣然给云晨的这几个侍卫各自塞下了一颗黑色药丸，你们就好好享受这千疮百孔丸吧。字面意思，这药丸会让他们身体千疮百孔，在无尽痛苦中死去。对于破坏自己家园的人，南嫣然不会给对方一个痛快。他没再理会千疮百孔丸发作后惨呼声惊天动地的几人，往卧龙殿的方向飞去。玉无声地陪伴在南嫣然的身侧，同时布下笼罩整个皇宫的结界，
以免云晨等人利用传送法宝跑了。传送法宝向来被修士奉为保命底牌，产量既稀少又昂贵，即便是底蕴深厚的大家族大势力，也不见得能拥有多少。只不过为以防万一，封锁结界还是有必要布的。谁知道那云晨有没有机缘巧合之下得到过这等保命底牌呢？崔哲与一众亲兵心情沉重地着手收整宫中满地的尸身。飞往卧龙殿的一路上，南嫣然面色沉凝。帮云水国覆灭南国的强者之首是年轻女子，且修为与其他强者差得远，威逼云州学院交出清河，欲灭清河全家。南嫣然眼中的杀意如有实质，愈发肯定心中的那个猜测。南雨荣，这个与邪修河山同流合污的二姐，当初把他推入河山的洞府时，被他拽住一只手臂，那只手臂被快速合上的洞府师门以千钧之力碾为血沫。他从河山的洞府出来后，南雨荣不知所踪。南嫣然心中恨怒交加，眼底漫上一层血色。这南雨荣不知在什么时候得了什么机缘，这才有了底气回来向他复仇吗？恨他，他能理解，毕竟南雨荣能与河山合作，心性自然不会好到哪里去。这样的人在毒计失败后，自己人人喊打时，是不可能反思自己的，只会仇恨让他计划失败的人。南嫣然没想到的是，自己还是低估了南雨荣的绝情及心理扭曲程度。父皇不曾薄待过他，他进驻云水国吞并南国，要父皇的命，只为能让他南嫣然痛苦。一想到殒命的目光长老和云长他们，南嫣然便呼吸不畅。除非他是没有七情六欲之人，否则卑劣之人的卑鄙之法又怎么会不奏效？卧龙殿与宫门虽相距甚远，但修士的耳力自然非同一般。那几个男人被千疮百孔丸折磨得鬼哭狼嚎的声音传入了云晨一干人等的耳中。云晨一夜没睡，刚酝酿出的睡意被那声音赶跑，勃然大怒。怎么回事？谁在喧哗？殿下稍安勿躁。云水国唯一的灵王强者护国长老秋空当即释放出神识，循声探去。他倚仗着帮自家太子拿下南国皇宫的那一行强者所布的结界在，想着无人能破开结界闯进来，只有太子能从里面打开结界。只待云水国大军兵临南国王都，与他们里应外合，灭掉护城军，彻底将这南国王都变为云水国城池。因而此前并未放出神识监控皇宫。秋空此时再探却是晚矣。南嫣然和玉已至卧龙殿外，秋空放出的神识被玉拦截湮灭，只是一道神识被破灭，秋空自然不会受到什么损伤。让他震惊的是，能灭他的神识，说明对方修为在他之上。若修为不及他，又岂能发现他的神识？有人闯入结界了，灭他神识，这是来者不善呐！秋空当机立断，催促云晨：殿下，你快捏碎传送玉牌，离开此处。云晨从榻上起身，语气阴沉：离开此处？邱长老，你在跟本宫开玩笑吗？一道冰冷的女声自殿外传来：他没开玩笑。谁？脚步声响起，云城抬眼望去，目光触及步入殿中的紫衣少女，顿时吃了。此女莫不是天仙下凡，不然怎会美成这样？殿下！秋空见状简直心梗，来人一身煞气，殿下感觉不到吗？但让他忌惮的还是那看不清面容的男子。云晨面露不悦，斥道：嚷嚷什么？惊扰了仙子，你该当何罪？他口中的仙子自然是来处理入侵者的南嫣然，玉则被他自动无视了。南嫣然没错过这位云水国太子眼底的算计，他在打什么算盘？云晨越看南嫣然越满意。这等绝代佳人，若是献给我那郎君，那我会得到的好处。云晨满心激动，兴奋不已，冷不丁一根藤蔓袭来，
卷住了他的脖颈，将他拖向南嫣然。殿下！秋空及一众云水国暗卫大惊，但他们的脚却像是扎根在了地上，根本无法动弹。灭顶般的威压使得他们的毛孔开始往外渗出血珠，炸裂般的疼痛席卷全身。秋空死死盯着玉，凭着七窍流血硬挤出几个字：你们是谁？玉当然是不会理会秋空，而云晨在被藤蔓套脖，意识到处境不妙后，立刻从怀中取出了传送玉牌捏碎。意想中的事儿却没发生，白光亮起，他并未被传送走。云晨的表情终于变了，赤汗脸褪去，取而代之的是阴冷暴虐。贱人，放开本宫！本宫不是你能招惹的人。云晨是4阶灵视境修为，以他当前17岁的年纪，资质还算不错。不过他面对的是修为高出他一整个大境界的南嫣然，再多的阴谋诡计也无济于事。南嫣然眉目含煞，腾腾，好好伺候他。看我不扎死他！千机魔藤将云晨高高吊起，再分化出几根长满利刺的藤蔓，竭力招呼着他。很快，云晨就被扎成了一个血人，再也无力叫嚣。南嫣然依旧用千疮百孔丸送所有云水国的皇室暗卫上路。秋空和云晨眼睁睁地看着那些人的体表长出大片渗人的脓疮，爆开一个个孔洞。体内是怎样的景象，他们看不到，但也想象得出来。在经过非人的折磨，肠穿肚烂，没了人形后，那些暗卫方才咽气。秋空和云晨脸上已无一丝血色，恐惧到了极点。震慑了一番这两人，南嫣然森冷的目光落在云晨身上，厉声道：帮你云水国血洗我南国皇宫的是什么人？你和对方是怎么搭上线的？尤其是领头的那个女人，关于她的事，你最好一字不漏地交代出来。云晨喘着粗气，不可置信。你南国，你是南国公主？他2年前入中州学院修行之后，就没有回过云水国。数月前与父皇通讯时，才得知一个听都没有听过的南国崛起，覆灭了古兰国。父皇忧心不已，怕云水国会受古兰国后尘，他便将此事记在了心上。终于，那天上的馅饼落到了他的头上，叫他得了覆灭南国的机会。他认定了南国在劫难逃，因此也懒得做功课，对南国皇室成员一概不知。谁能想到，这南国公主的背后亦有大能当靠山，且自身也是个变态妖孽。瞧着年岁比他还小2岁，却已是5阶灵师。见云晨发愣，玉淡声道：冉冉，不如让我来对他搜魂吧。别，不要！其实我知道的少之又少，真的不骗你们。这次真正对付南国的并非我云水国，我只是顺带捡漏的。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对付南国，所有人皆可杀，唯独得留你们国君活口，把人弄重伤晕迷了之后带回去给他就行。至于此行领头的那个女人，我就更不知道她的来路了，只听她自号为绞杀蓉，其他强者称她为鬼主。绞杀蓉？鬼主？南嫣然眉梢微挑，南雨蓉这是不想当芙蓉，向往成为绞杀蓉那样的存在。鬼主又是什么玩意儿？恶鬼之主？听你的意思，南嫣然冷睨着地上蜷缩成瞎子的云晨，悠悠道：覆灭我南国的主使者，并非你们此行领头的那个女人，而是另有其人。对方让云晨他们留父皇活口，把人带回去，意欲何为？云晨虽没有被喂千疮百孔丸，却也被带刺的藤蔓扎了个千疮百孔，疼得直抽抽。看那女人屠杀着宫里宫婢和侍女的兴奋劲儿，应当也是跟你们南国有仇的。我求过几次郎君帮我覆灭南国，他每次都敷衍过去了。
这次也不是为了我才派人来对付南国的，原因我不知道。郎君只是在达成自己目的的同时，顺便把南国赏赐给了我罢了。南嫣然眸内掠过一丝厉色。郎君？这郎君是什么人？你们是什么关系？云晨目光闪了闪，表情有些不自然。他和郎君的关系……唐万蠢蠢欲动，不给云晨多加思考的机会。别说我说，郎君是郑重。这时异变陡升，云晨像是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扼住了喉咙，面色瞬间青紫，双目暴突，只能从嗓子眼里挤出艰难的气音。玉眸色一凝，揽着南嫣然飞速退开，同时凝出了灵力防护罩。下一瞬，一声巨响，云晨整个人炸为血雾，而离云晨最近的秋空躲闪不及，双腿当场被爆炸波轰没了。秋空凄声哀嚎：我的腿！灵力防护罩中的玉和南嫣然身上没有被溅到一滴血。玉撤去防护罩，对面露疑惑的南嫣然说：他应当是神魂被人下了禁制，只要有人对他搜魂，以及他要吐露某些关键词时，便会触动禁制，禁制之力遂引爆他的神魂。真够小心谨慎。线索中断，目前只知道幕后主使者那什么郎君是中州之人，男女不明，而云晨方才那不自然的表情像是与那郎君关系不纯。南嫣然心念电转，南雨荣是逃去了中州，投入了那郎君麾下了。对方只派出了10余人就能将秋云他们逼入绝境，显然势力不小。瞥了面如金纸的秋空一眼，南嫣然默然道：玉，对他搜魂吧。虽然这秋空也提供不了什么有用的信息，但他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可能。玉嗯了一声，抬手将秋空吸到身前，掌心附上其颅顶。片刻后，玉丢开已经痴傻的秋空，视清结束，洗净挨过秋空的手，然后将自己看到的大致说与南嫣然听。南嫣然捻了捻手指，意料之中，连把入侵者从中州带来的云晨都知之甚少，一直坐镇水云国的护国长老秋空就更一无所知了。秋空是云州屈指可数的灵王之一，在云水国地位崇高，仅次于国君和楚君，但在那些中州来的强者面前，也只能够伏低作小，不敢有丝毫得罪之处。此行秋空随云晨来此，一是贴身护佑云晨，二是待云水国大军到来后，与云晨及一众皇室暗卫同大军里应外合，彻底占领南国王都。毕竟两国兵力不相上下，没有太大悬殊，南国没了灵王坐镇，还不是任他秋空搓圆捏扁。若非南嫣然和玉的出现，秋空和云晨必然美梦成真。南嫣然沉思之际，玉话锋一转：冉冉，领头之人并非独臂，看身形倒确实为女子。她双臂完好。南嫣然有些诧异，据他所知，能够让人断肢再生的丹药，在他前世的马甲药王传人九地陨落后，便不曾在九州出现过。许多珍贵丹药的丹方都掌握在九地手中，难道他不是南雨荣？南嫣然的眼里浮现出一丝不确定。尽管如此，他并未打消对南雨荣的怀疑，对方的行为与南雨荣极度吻合。玉动作轻柔地为南嫣然理了理微乱的青丝，眼中蕴含着满满的心疼。冉冉，他不想看他皱眉，明艳动人的笑颜才是最适合他的。玉心中戾气横生，只想将破坏少女心情的人与事通通抹杀。南嫣然紧握了一下玉的手，瞳孔亮得惊人，无尽汹涌的浪潮被他隐在眼底深处。他的语气亦沉静至极：玉，别担心我，他才不会被卑劣的货色击垮。旁的话不多说，玉最想说的：我会陪着你，做任何你想做的事。南嫣然点点头，无需多言，两人眼神交汇，便明白了彼此的心意。
南嫣然用千疮百孔丸将秋空解决，并未因为秋空被搜魂后成了白痴，就让他痛快死去。他痛快了，那昨夜死在他手上的皇宫中人又怎能痛快？接着，显然那极有可能是南雨荣的女人，便是鬼修。南嫣然顺着玉的目光望去，发现有鬼气残留的尸身，面容皆极度的扭曲可怖，像是死前经受了惨无人道的折磨。他们是被生生扯出魂魄而亡，魂魄被迫离体之痛，堪比凌迟。所以他们的面色才……那鬼修竟攫取活人的魂魄来精进修为。魂魄受损带来的痛苦远超肉身上的折磨，南嫣然能想象得到那些被鬼修截取的魂魄会面临怎样的残酷境地。看着眼前千人之多的尸身，南嫣然心中杀意燎原。他默默立誓，我一定会为你们报仇，将来犯的恶徒及他们背后之人挫骨扬灰。崔统领，麻烦你安排人将工人们的尸身下葬。工人们的身份皆有登记在册，你知会户部尚书，给他们的家人送去抚恤金，钱从国库出。另外，安定下百官，别让有些人趁机作乱。臣谨遵五公主之令。崔哲重重地叹了口气，着手忙碌起来。无需根据尸身一一核对身份，皇宫中人无一活口。按照登记工人身份的册子，凡是有家人者，皆发放一笔抚恤金。南嫣然紧接着用传讯室联系清河，清河秒接通。公主，你在哪儿？你有没有事啊？我没事。南嫣然将此间情形大致说了一下，旋即沉声道：清河，云水国今日必亡，我在此询问你爹娘的想法。接下来是想过普通百姓的生活，平凡度日，亦或立天道誓约，效忠我父皇和南国，受封江夏王，管辖云水地界。云水地界而非云水国地界，在南嫣然的眼中，云水国已并入了南国版图。清河前脚还在为死去的工人以及下落不明的南文天悲愤忧心，后脚南嫣然的话让他和江淮夫妇震惊当场。江淮当了那么多年左相，性子不知有多沉稳，此刻也不免磕绊了起来。恩人，清河他爹，你慢慢考虑，明日之前回复我即可。看在清河的面子上，他不介意提携一下他的爹娘。苏婉若连忙道：恩人，不用考虑，我替我夫君做决定。在国君下令灭我们江家全族的那一刻起，我们夫妇对云水国便也没了归属感，而恩人您对清河有再造之恩，对此我们夫妇感激不尽。我夫君他愿为南国江夏王，余生为您父皇和南国尽忠。江淮只是太震惊了，倒也并不是真的需要考虑。妻子的想法与他一致，倘若没有清河，他或许会考虑一下今后该何去何从。现在不谈其他，只为了宝贝女儿，他也会毫不犹豫地接受这位南国五公主的招揽，一为报恩，二为让女儿未来的路更平坦顺遂。江淮郑重道：江淮愿为南国江夏王携妻女谢恩人提携。好，南嫣然并不意外对方的选择。清河，你们一家目前在哪儿？不必去凌霄宗了，随我一同去云水国皇宫。我们正乘坐飞行灵兽，刚好进入云水国赤霄城。你们在那座城的灵南楼等我，我马上到。南嫣然切断了通讯，一把抱住玉的腰。玉会意，搂着南嫣然，瞬间降临王都灵南楼。不消片刻，两人便乘传送阵抵达了赤霄城灵南楼。刚和爹娘进入赤霄城灵南楼的清河，看到已经在楼中的南嫣然，公主说马上到，竟然到得比他一家人还快，神速啊！南嫣然的目光在清河一家人的面上掠过，随我来。他迈步往楼上走。灵南楼1至3楼售卖各种修炼资源，客人来往不断，不便交谈。几人去往顶楼雅间。清河知道自家公主是灵南楼的名誉长老，有资格上到3楼之上的楼层很正常。江淮夫妇见女儿神色如常，
便也极力保持淡定，免得给女儿丢脸。两人这是第一次与南嫣然见面，印象不可谓不深。这位比他们女儿还小上1岁的南国五公主，不仅有着倾城之貌，显而易见，她拥有的能量也不小。推开雅间门，南嫣然提步入内，随意找了个位置落座。清河三人的目光则被窗前的颀长身影吸引。那人长身玉立，一袭看不出是何材质的绛紫色衣裳着身，背对着他们，仅仅是一个背影，便给他们强大的压迫感，令人难以忽视。坐吧，不必拘谨。闻言，清河三人惊醒，立即将目光从窗前之人身上移开。公主，您对清河的许多恩情，我江家莫齿难忘，请受江淮一拜。说着，江淮就一撩衣袍欲拜倒。苏婉柔一双膝下屈，南嫣然手一扶，以灵力阻止夫妇俩的动作，将两人推至他们身后的椅子上坐下。我不喜欢这类拜来拜去的俗礼，为南国尽忠，为百姓谋福祉，便是对我最好的谢礼。江夏王记住这点便好。臣定当铭记于心。江淮当即立下天道誓约，此生效忠南文天和南国，永不背叛。清河看着南嫣然，眸内尊敬和崇拜交织，他不放心。公主，我们直接杀去云水国皇宫，真的没问题吗？南嫣然将一个木盒抛到了清河旁边的桌子上，打开看看，做好心理准备，别被吓到。江淮眉尾一扬，顿时有了某种猜测。我来打开吧。应落，他抬手掀开盒盖，即便有预感，真的看到时，江淮的目光依旧狠狠地震颤了一下。秋空长老，那云尘爆体而亡，死无全尸，否则也该在这盒中。清河和苏婉柔凑过去看了一眼，神色一紧。他们没见过秋空，只知道他是云水国唯一的灵王强者。亲眼见到了秋空身首异处，清河彻底放下心来。公主要做什么，他只需说好即可，旁的一句话都不必多言。江夏王，依你之见，那位事先告知你要围剿你江家的刘将军，可否为我所用？能。老刘早就对国君的治国之策颇有微词，他心向明主，非愚忠固守之人。那便好。若对方拒绝臣服南国，拼死抵抗，即便他与江淮有交情，也只能除掉。从清河告知我南国出事到现在，过去了半个时辰。这半个时辰里，那刘将军的大军应当没走多远。我知道老刘的行军路线，这么短的时间，再减去围剿我江家所花的时间，以赤烈马的速度，他现在应该在王城100里外的枯叶岭。走，去堵人。一行人离开雅间，乘传送阵到达了云水国王城雷南楼。小兵双翅一扇，南嫣然几人就到了枯叶岭。对于与南嫣然如影随形的玉，以及速度奇快无比的小兵，清河三人心中翻江倒海，面上淡定沉默。那位刘将军刘虎忽见一只冰蓝色大鸟载着几人从天而降，顿时大喝一声：什么人？老刘，是我来给你看一样东西。刘虎还没有来得及惊讶江淮竟然没远走高飞，就见一个木盒朝自己飞来。一旁的副将吼道：将军，小心有诈！刘虎不觉得江淮会害自己，抬手接住木盒，打开一看，愣住了。那副将一脸呆滞。秋空长老，怎么会如此？假的，一定是假的！冰冷的女声居然响起。自欺欺人可没意思，接受现实。不止这老家伙，你们的太子更是死的渣都不剩了。你们已经没有必要去我南国了，那里没有人会与你们里应外合。此言一出，刘虎身后的大军立即骚乱起来。太子殿下没了。刘虎面上难掩震惊，看着出现在江淮旁边的南嫣然，虎目圆瞪。你是何人？南国五公主南嫣然。老刘。江淮传音刘虎对他吐露清河与南嫣然之间的渊源。
我相信我女儿的判断，南国国君和五公主皆为仁善不逾善之人，亦是老刘你所向往的明主啊。刘虎表情沉肃，当初江家真假千金之事闹得沸沸扬扬，不曾想真千金竟和南国皇族有牵扯。南嫣然淡淡道：刘将军，我的耐心不多，没时间等你考虑太久。归顺南国，誓死抵抗，卸甲归田，3选1。云水国气数已尽，看看你们护国长老的下场，可要想清楚了再回答。所有士兵亦等着刘虎做选择，他们是他的兵，他的选择就是他们的选择。不长不短的静默，刘虎缓缓吐出口气，直视着南嫣然澄澈的双眸，翻身下马，单膝跪地，拱手道：刘虎愿归顺南国。诚如江淮所说，当今云水国君还不至于让刘虎死忠，南国的风气他自然也有所耳闻，与他理念契合，而他也不想脱下这一身让他迷恋的甲胄，如此那便只有归顺南国了。刘虎一表态，他身后的大军亦相随，齐声道：我等愿归顺南国。声势震天，南嫣然面色稍缓，肃声道：南国必不负诸君，刘将军即刻掉头，随我入云水皇宫。末将领命。大军浩浩荡荡地回到王城，把守住城门以及城中各处。一部分将士随南嫣然降临云水皇宫，将在太极殿上朝的云水国君和百官堵了个正着。王座上，云水国君正满面春风，畅想着覆灭南国，成为云州超级霸主。冷不防一颗人头由太极殿外飞来，直直地撞入他的怀中。云水国君心脏狂跳，若不是顾及着一国之君的威严，险些叫出声来。他一把将人头扔开，怒火冲天：是谁？这不是邱长老吗？邱长老怎么会？谁能杀得了邱长老啊？云水国君面色一僵，猛地望向地上的人头，看清脸后，顿时眼前一黑，背脊发凉。邱空不是跟臣儿在南国皇宫吗？这是怎么回事？群臣皆惊慌失措之际，贵姿艳逸的紫衣少女徐徐步入大殿，一同响起的还有少女幽冷中透着丝丝魔魅的声音。云水国君，不知这个礼物你喜不喜欢？云水国君气得心口疼，怒喝：来人，快来人，将这！一名老者匆匆闯入殿中，语气慌张到了极点：不好了，国君，太子殿下和秋空长老的魂灯熄灭了。来人负责在宫庙内看守皇族及护国长老的魂灯，他没想到自己只是打了个盹儿，再睁眼竟会看到那个让自己肝胆俱颤的一幕。你说什么？太子爷？云水国君身子晃了晃，眼底写满了不可置信。云水国君既如此不舍，不如下去与他们作伴。大胆！一众朝臣满脸怒容，正欲怒斥南嫣然，喉咙却像是被什么卡住了，愣是发不出一个字音，甚至无法动弹。云水国君阴鸷的目光落在南嫣然的身上，似欲将她碎尸万段。贱人，是你杀了朕的皇儿，你究竟是谁？南嫣然冷笑一声，将2颗药丸弹入了云水国君口中，一颗千疮百孔丸，一颗万蚁噬心丸。不知你那孽子，回本公主家园，你以为你能活？药效发作，云水国君痛苦倒地，凄厉哀嚎。万蚁噬心之痒使他不住地在身上抓挠，抠下一块块血肉。这恐怖的惨状看得一众朝臣毛骨悚然。江淮进入殿中，见状眼神有些复杂，他摇了摇头，吐出了4个字：咎由自取。南嫣然身旁隐去身形的玉撤去了控制朝臣们的威压。南嫣然扫了一眼殿中诸人，想不你们国君后臣尽可对本公主不敬。本公主向来人不犯我，我不犯人，招惹了南国，
那你们云水国还有什么存在的必要？少女话音一落，刘虎带兵将百官团团包围。百官怎么也没想到，如往常那般来上朝，竟会见证历史，变天了。南嫣然诞生，誓死不愿归顺南国者，站出来！刘将军会送你上路。自是不可能一个死忠之臣都没有，再烂的王朝也有人愿意以命相随。也不是每个手握兵权之人都会选择投诚，不愿投诚也不肯上交兵权者，那便只能采取非常手段夺权。处理完云水国皇族，遣散宫中妃嫔之后，这云水国皇宫也就成了南国的一处行宫。南嫣然将其命名为水云行宫，并下令封闭行宫，除江夏王定期安排人进去扫洒之外，任何人无旨不得入内。至于原先在水云行宫做事的工人，南嫣然考虑到自家皇宫的工人皆已殒命，宫中无人做事，再找新人也麻烦。对方明明没有刻意施压，却自有一股无形的压迫感，使得他呼吸都不敢重一点。楼主拍了拍胸口，长舒口气。若不是没见过咱陵南楼的幕后之主，还真以为是主上驾临了。南国，南嫣然和玉的身影自王都陵南楼的一处传送阵上闪现而出，临近最终目的地。南嫣然心中的不安和担忧攀升到了极点。看守传送阵的人尚未来得及反应，玉便揽住南嫣然的腰，乘风而起。下一瞬，两人出现在南国皇宫正大门之外，浓重的血腥味扑鼻而来，眼前所见令南嫣然瞬间双目赤红。宫门城墙上悬挂着4具血淋淋的尸身，而4具尸身后方的城楼上，几个非南国士兵着装的男人皆一脸贱兮兮地笑着，手指着尸身指指点点，似乎在评头论足。城楼下，原古兰国郑国元帅现南国王都护城军统领崔哲正领着一队亲兵，凶悍地攻击着城门，欲冲进去灭了那些入侵者。但他们的攻击尚未落到宫门上，便被笼罩着整个皇宫的结界弹开。结界反弹的力量将崔哲与士兵们狠狠地震飞。南嫣然的眼中怒痛与狠戾交织，千机魔藤分化出无数的藤蔓，接住崔哲他们，让他们平稳落地。崔哲猛然回头，看到南嫣然，顿时急道：五公主！南嫣然哪里顾得上与崔哲说什么，飞身而上。同一时间，玉拂袖一挥，一道恐怖至极的雷霆轰击在笼罩着皇宫的透明结界上。玉身居光暗雷3系天赋，光暗2系在九州这些年不曾于人前展露过，南嫣然姐弟除外，因此这片大陆认识玉的人皆以为他只是雷系灵修。结界剧烈晃动了2下，如潮水般退去，消散无踪。突如其来的变故令城楼上的几个男人大惊失色，这结界可是驻太子殿下血洗南国皇宫的强者之一布下的呀！那个看不清面容的男人竟一击就给轰没了。几个男人冷汗涔涔，转身想跑，然而一股威压当头袭来，他们砰的跪地，浑身骨骼发出噼里啪啦的脆响，偏偏连惨叫都发不出。没了结界阻挡，南嫣然一剑砍断了吊在4具尸身脖颈上的锁链，千机魔藤早已编织出4块藤蔓软垫，软垫温柔地裹住尸身，与南嫣然一同落在城楼上。南嫣然蹲下身，看着软垫上早已没了生命气息的4人，颤声唤道：穆长老、云长、华英、千罗。南嫣然整颗心像是被放在烈火上炙烤，疼痛欲裂。这4人，目光是南国的护国长老，云长3人是他娘亲的忠诚下属，是为他而守护南国。4条原本鲜活的生命，而如今却了无生气地躺在这里，还不如让这些有经验的过去当差。南嫣然征询了这些工人意见之后，愿意去南国皇宫当差的，由江淮安排人送过去，不愿的就给逼遣3妃走人。江淮和刘虎一文一武，共治云水地界，守护此方百姓安宁。事情稍稍告一段落，
南嫣然终于得以喘口气，不过他的心神始终处于紧绷状态，一是忧心不知身在何处，伤势如何的南文天和秋云，二是记挂着万古堵那边的情况。南嫣然没有跟清河一家人去原来的左相府，现在的江夏王府歇息，而是取出了传讯石，联系去往万都谷的外祖父和师兄他们。另一边，奉军卫冕他们乘传送阵到达了白帝城后，就马不停蹄地赶往万都谷。映入一行人眼底的是一片触目惊心的惨烈景象。此时的万都谷不复往日庄重繁华，取而代之的是尸山血海，断肢碎肉，断壁残垣，遍地狼藉，痛苦的呻吟与哀泣交织，这宛如末日般的场面，令人见之闻之不无心间震颤。显而易见，万都谷刚经历了一场力量悬殊的惨烈大战。楚天晴一行人眼睛刺痛，呼吸艰难，水思瑶目眦欲裂，心脏像是被一块巨石反复的碾磨，痛得快要炸开。察觉到有人进入万都谷，在大战中活下来的万都谷弟子如同惊弓之鸟般喝道：谁？他们纷纷拿起武器，难道内心无耻的强盗又折回了？是我。水思瑶身形一闪，出现在弟子们的跟前，颤声道：外公，谷主呢？谷主他怎么样了？看到水思瑶，弟子们眼眶顿时蓄满了热泪，惨然唤道：毒计！热泪滚落，他们面色沉痛。谷主的。水思瑶眼前一黑，身子晃了晃，本就煞白的面色瞬间惨白。外公他没了。他的声音轻得像是风一样，一吹便能散掉。见水思瑶误会了，弟子们立即摇头，哽咽道：不是，谷主他还活着，但是……水思瑶这会儿可以说是整个人都被放在油锅里煎炸，死去活来。谷主在哪儿？带我去见他。看弟子们的表情，外公虽还活着，情况定然很糟糕。谷主在万都林被一座阵法保护着。水思瑶立刻往万都林的方向奔去。楚天清、凤君等人则从空间戒指里拿出了疗伤丹药，与谷中医师一起为受伤弟子治伤，清理残局。询问过后，他们很快就知道了事情的经过。半夜时分，10位强者降临万都谷，4位灵皇，6位灵王。而万都谷最高战力谷主玄冥，修为卡在了9阶灵王境巅峰10多年，虽无限接近灵皇境，却始终没能冲破那最后一道关卡。这般敌我修为境界悬殊之下，万都谷死伤惨重，且对方有位灵皇还是正道高手，破了护谷大阵。最终独胜被掳走，谷主身受重伤，命悬一线。3位祭司、5位长老战死，谷中弟子和万都林内的毒物折损过半。对方6位灵王尽数殒命，4位灵皇皆有不同程度的伤势，他们皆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即便死了，尸身也能立刻自燃，只剩灰烬，叫人无从查询他们的身份。听完，楚天晴眉头一拧：那些人是冲着毒圣来的。那只五毒兽自万都谷开创以来便存在，而今已是成年期圣兽，且是圣兽巅峰期，距晋级神兽只有1步之遥。灵兽、妖兽的境界等级为1至9阶，9阶之上便是圣兽、神兽、超神兽、主宰级神兽。每个大境界又分初期、中期、后期、巅峰这4个小境界。作为万都谷守护圣兽，毒圣只为万都谷存在，自然不会和任何人契约。未被契约，实力也就不受主人实力限制，能全力发挥。要拿下一只成年巅峰期的圣兽，至少要有灵尊境的修为。看出了楚天清等人的疑惑，一位受伤弟子难过道：对方那位灵皇境阵道高手，不知用了什么阵法，把毒圣困住并制服了。
正道高手。楚天青目光沉沉，要说这九州所有阵法师心中的圣地，莫过于中州顶级势力之一万阵宗。楚天青双拳不自觉地握紧，对那弟子道：可否带我看看困住毒圣的地方？那弟子尽管不解，还是点了点头。说来也巧，那地方正是当初楚天青、南嫣然、水四咬、风兰四人被随机传送阵传来万都谷掉落的祭天台上。楚天青沿着祭天台细细查探，片刻后，楚天青身体一僵，眸底荡起波澜，他感觉到了一丝极细微的阵法残留下来的气息。楚天青咬牙，一字一顿：求天阵。他的阵道启蒙人，宗师级阵法师，万阵宗太上长老年登独创的求天阵，竟出现在这里，这说明什么不言而喻。万都谷此次大难，竟与万阵宗脱不开干系。楚天青眼角猩红，耳畔响起阿娘临死前的哀泣：一儿，自系中山狼，得志便猖狂。是娘瞎了眼，看错了人，亲手喂大了这只狼，害死了你外祖父，让万阵宗落到了那个禽兽手中。娘对不起你呀，娘只愿你好好活着，平安喜乐，顺遂无忧。天青，一只骨节分明的手搭上了楚天青紧绷的肩头。楚天青转过身，对上未免隐含担忧的眼神，闭了闭眼，压下翻滚沸腾的心绪。他摇了摇头：四师兄，我没事。听着楚天青低哑的声音，未免眉头机不可见地皱了一下，出口的话却是：谁问你有没有事了？你在这儿可有发现什么？楚天青怔了一下，也不知是松了口气还是更憋闷。确实有发现。他尽量以平静的语气将自己的发现道出。万阵宗。未免眸内划过一抹意味不明的光。如果我没记错的话，现任万阵宗宗主好像是叫楚顶天，姓楚，顶天，天亲。楚天青没注意到未免的若有所思，继续道：之前就有个女人来打过毒圣的主意，那个师妹娘间的仙月宫的叛徒。我觉得事情不会是这么简单。万阵宗师妹的爹娘背后又有着怎样的连接？那个女人当真只是万阵宗的死士吗？不管背后还有什么内情，目前我们至少不是毫无头绪的。发现了万阵宗那边有了突破口，先去万都林看看谷主吧，保护他的那个阵法有些麻烦，谁也破不开。话落，未免飞往了万都林。楚天青连忙跟上，他心中疑惑，护谷大阵都被破了，还有什么阵法是他曾经的阵道导师，如今的陌路人年登破不了的？万都林距入口500米远之处，赫然有着一座金光耀目的阵法，阵法笼罩的地面显现出诡异繁复的古老图腾，人事不省的谷主正躺在古老图腾中间，自图腾上折射出的金光将所有人阻隔在外，无法靠近谷主。看到谷主，水思瑶忍耐已久的泪水夺眶而出。外公！他通红的双眸倒映出谷主此时的模样，墨发散乱，全身浴血，甚至看不出衣服原来的颜色，没有双臂，双腿膝盖以下是空的。若不是谷主胸膛还有微弱的起伏，怕是没有人会觉得他还活着。一旁守在此处的弟子们拦住欲往金光中冲去的水思瑶。毒姬，不可！接着他用自己的佩剑探入金光，剑身一触及金光，瞬间溶解于无形。水思瑶心痛至极，再见面，外公竟已不是囫囵人了。这阵法是怎么回事？若不赶紧把外公弄出来医治，他显然挺不了多久。除了断肢处的伤，
体内经脉骨骼肯定伤得更严重。我们也不知道这是什么阵法，谷主将杀千刀的强盗引入万毒林，和林中毒物一同对付他们，直至手脚皆被对方削去，彻底撑不住倒下。在他们正要杀了谷主的千钧一发之际，徐晨风、徐笑笑兄妹献祭自身，发动了这个阵法，护住了谷主。对方奈何不得这个阵法，只好放弃，带着毒圣离开。水四瑶听得惊心动魄，不敢想象那一刻的画面。他记得徐晨风兄妹俩被穆旭阳夫妇和叶青红折磨的三魂七魄只剩一魄。人皆有秘密，水四瑶不知徐晨风兄妹是如何掌握的这等古怪强悍的阵法。他们对他外公的舍命相护，他会铭记于心。要如何破阵？水四瑶急得不行，忽然想到楚天青擅长阵法，顿时转身准备去寻人。恰好一红一白两道身影踏风而来，正是魏冕和楚天青。楚公子，水四瑶立即将情况告知。楚天青肃声道：我尽力一试。他绕着阵法缓步慢行，双目如炬，仔细观摩着这阵法图腾，这耀目金光他在书上见过。楚天青呼吸略微急促，掌心映出了些许的细汗。他不会记错的，这是金刚阵。金刚阵是一种已经失传的上古阵法，学起来并不难，只是现今掌握布阵和破阵之法的人屈指可数。此阵的防御力之所以如此强悍，灵皇闯进去也能瞬杀，那是因为需要布阵者献祭神魂。3日后阵法会自动失效。徐晨风兄妹俩只剩一魄，因此阵法成型太小，只够护住谷主一人，不然阵法的范围会更大。楚天青目光有些失神。我曾看过的记录金刚阵的古籍，为年灯所有，破阵并不难，年灯不可能不会，他为何放过了谷主呢？尽管金刚阵3日后会自动失效，但谷主显然坚持不到那会儿。楚天青收敛心神，着手破阵。那位他曾经最敬重的恩师，不过也是曾经罢了。在他选择站在那个负心薄幸的禽兽那边时，他们便恩断义绝，从此背道而驰。现在他还将师妹在乎的万毒蛊毁成这样，手染众多蛊中弟子的鲜血，掳走毒圣。不管他为何装作破不了的金刚阵，放谷主一马，再见面，他们便是不死不休的敌人。1刻钟后，金刚阵破，一旁待命的老医师立即上前给谷主处理伤势。水四瑶以掌掩唇，无声落泪。老医师语气沉重：谷主四肢断口处的伤并不是最严重的，体内近半经脉骨骼破碎断裂才最棘手，丹田虽完好。众人明白老医师的未经之语，这种情况下，即使丹田未受损，也与废人无异。丹田储存灵气，再将之炼化为灵力，而无论是吸收灵气还是使用灵力，一来一去皆得通过经脉。经脉断了，等于修炼之途也断了。不对，我想起来了，有人能将断裂的经脉续上。不知你们听说过没？有一位名声大噪的仙医，曾于陵南楼拍卖续脉丹和固脉丹，这2样丹药正是谷主当前所需。水四瑶一怔，魏冕和楚天青相视一眼，仙医不就是冉冉吗？3人松了口气。老医师振奋过后，目光重新黯然。不知猴年马月才能等到仙医再次拍卖那2样丹药，即便等到了，又能否竞争得过其他竞拍者呢？可惜没有能让断肢再生之药。水四瑶取出传讯时欲联系南嫣然，忽然动作一顿。冉冉的南国此刻情形定然也很不好，否则不会无暇联系他们这边。水四瑶抿了抿唇，对魏冕和楚天青道：还是等冉冉先联系我们吧。他当然迫切想让外公恢复，但冉冉亦有自己的至亲要守护。魏冕2人颔首，很是担心自家师妹的情况，
但又担心贸然联系会打扰他。皮皮不知什么时候来到了这儿，开口说：我这虽然没有什么续脉丹和固脉丹，却有一颗尊主前世炼制的生机玉骨丸。他取出一只小药瓶，抛给了老医师。喏，生机玉骨丸可助他断肢再生，断骨快速愈合，给他服下吧。老医师瞳孔地震，握着小药瓶的手抖个不停。我没听错吧？生机鱼骨丸，这丹药的丹方可是失传了1000年呢。见老医师呆滞，水四瑶索性自己为谷主服下了生机玉骨丸。他相信冉冉的这个护法不会骗人。接下来，除了皮皮之外，众人见证了神奇的一幕。只见谷主的四肢断口处生长出血肉组织，不一会儿，谷主失去的双臂和小腿便再度归来，且与原先无异。天哪！老医师惊呼连连，他连忙检查谷主体内的断骨情况，结果自然是令他惊喜万分的。那些断骨也愈合了。老医师的目光顿时如探照灯一样粘在了皮皮的身上，激动道：小伙子，可否告知老朽？皮皮当然知道老医师要问什么了，眨了眨眼，身影如一只金蝶般远去。这小伙子。老医师满脸疑惑。接下来弟子们小心翼翼地将谷主送回他的寝殿，水四瑶守在一旁，凤君他们帮着未受伤的弟子们清点并安置死亡弟子的遗体。接到南嫣然联系的时候，凤君刚好安置完最后一具遗体，他担忧极了。冉宝，你没事吧？你那边……外祖父，我没事，您跟我说说万都谷的情况吧。叹了口气，凤君将此间的情形如实相告。南嫣然听得险些将传讯师给捏碎了。南国和万都谷在同一晚出事，怎么可能有这么巧的事儿？他不幸在这两地肆意杀戮之人没有任何关系。南嫣然心中疑窦丛生，南雨柔连清河的真实身份都不知道，又怎会知晓我与万都谷有密切联系？万都谷遭难定然与南雨柔无关，莫非基于独胜五毒株的是那云城口中的郎君？南嫣然压下心绪，沉声道：外祖父，我即刻动身去万都谷。冉宝，你还没说你父皇和南国如何了？真的走得开吗？我这边事情基本平息，到万都谷后再跟你们说。切断联系后不多时，南嫣然和玉就抵达白帝城陵南楼。玉再揽着南嫣然一个瞬移，两人便已身处万都谷。云层间，一艘飞往中州的飞船上，或坐或站着一行10余人，他们皆着黑斗篷，戴面具。其中一身形魁梧的人冷冷出声：此行未能成功抓到那南国国君，回去后该如何交代？任务失败，回去之后如何交代？魁梧大汉此言一出，非洲上的气氛瞬间冷凝。少顷，悠悠的女声响起：还能怎么办？自行领罚呗。谷主这就说笑了，你可是圣女跟前的红人，谁受罚也轮不到您呢。就是，而且那南国国主是我们少宗主点名要的，又不是圣女要的，对鬼主你来说算不得是你的任务啊。鬼主又没说错，是戳你们肺管子了吗？万振宗的人这么能杠吗？我们也没说错啊，什么叫杠啊？灵异谷的人讲点道理好吗？对话透露出的信息很明显，这非洲上的10人分属于2个势力阵营。那被称为鬼主的女子獠牙面具下，嫣红的唇勾了勾，杏眸内划过一丝冷意。别看灵异谷的人好似为他说话，他又怎会不知这非洲上的人都不服他，因为他修为与他们相差甚远，却是此行的领头人，能随意指挥调动他们。鬼主心中冷嗤，指挥调动你们算什么？就连高高在上的灵异谷谷主千金兼圣女，也得乖乖听本主的话。他垂眸看向自己重新长出来的左臂，
浓烈的恨意在眸底翻滚。想到什么，那恨意继而转为了快意。鬼主回首望向早已看不见的南国所在的方向，面具下的艳丽面容上满是胜利者的笑意。南嫣然，你一定没想到我南雨荣会给你送这么一份大礼吧？可惜你不在，不然真想看看你会作何表情。不错，这鬼主正是南国二公主南雨荣。想起昨夜的尽情杀戮，南雨荣享受地眯了眯眼。我的好妩媚，谁让你当初不肯乖乖当河山的炉鼎，不知用了什么法子反杀了对方。这也就罢了，你为何不顾念姐妹之情，非得揭露我跟河山的事情，导致我在云州学院身败名裂，不得不出逃。不过若是你当初手下留情，我又怎会有如今的际遇？想起自己从云州学院逃走以后，至今不到1年时间的经历，南雨荣仍觉得不可思议极了。当初他被合欢宗的贱人抓到，送去给鬼佬享用，本以为会坠入地狱，怎料绝处逢生，他的鬼煞之体竟被鬼佬的鬼气激发，吸取了鬼佬的修为，将对方活活榨干。而后他拿上鬼佬的招魂幡等宝贝，通过他的传送轴去到了一个奇诡之地鬼境。鬼境类似于小世界秘境，那里简直是鬼修的天堂。大陆上因各种原因死后未能进入轮回的鬼魂都聚集在鬼境，很多怕被正道修士抓到，不敢攫取活人魂魄用于精进修为的鬼修，便朝鬼境中的鬼魂下手。南雨荣自然也不例外，他是鬼煞之体，在鬼境可以说是如鱼得水，无需刻意吸收，那些鬼修所需的阴气、死气、怨气、煞气等皆自动自发地涌入他体内。但让南雨荣惊喜的还不止于此。3个月前，他在鬼境遇到了一个谁也看不到的魂体，那魂体见他能看到自己，激动的简直要哭了。倘若魂体有泪的话，南雨荣不知道是否因为自己是鬼煞之体，所以才看得到这个魂体。对方的身份着实震惊到了他。这个8岁女孩的魂体竟然是九州之首中州的顶级势力灵一谷的大小姐叶星儿。更让南雨荣震惊的是，这叶星儿说她没死，而是在8年前遇袭重伤，鬼魂不稳之际，被不知打哪儿来的女子魂魄给占据了肉身，将她的魂魄挤出了肉身。叶星儿无论如何都回不去自己肉身，没人看得到她，听得到她说话。她眼睁睁地看着那个鸠占鹊巢的女人享受自己拥有的一切。尤为让叶星儿气吐血的是，那女人借着重伤的由头说自己失忆了，完美结果没有她这个本尊记忆，这一令人生疑之处，并且改名为叶欢颜，说是前尘既忘，那就做全新的自己。然后没多久，叶星儿就发现自己忽然出现在了鬼境，她完全不知道该如何离开。南雨荣遇到他时，他已经在鬼境待了8年。虽然叶星儿一直保持着魂魄离体时的8岁模样，实则已经16岁了。叶星儿求南雨荣帮他回归灵一谷，揭露夺舍他的叶欢颜，发誓事成之后定有重谢，而且还吐露出灵一谷有一颗能让南雨荣断臂再生的丹药。怕南雨荣不信，叶星儿将那颗丹药本属于药王殿，不知怎么的落到了灵一谷之时说出来。南雨荣可谓是振奋到了极点，不管灵一谷有无可让他断臂再生的丹药，只冲着叶星儿的身份，他都会死死地抓牢他。南雨荣离开鬼境，在中州一打听，灵一谷大小姐叶欢颜的芳名果真极少有人不知。此女才貌双绝，名列中州芳华榜榜首，凭借着自身超凡的医术，而非谷主千金的身份，当选灵一谷圣女。除医术外，叶欢颜的修炼天赋亦很不俗，在同辈中堪称为翘楚。南雨荣仔细思虑一番后，觉得帮叶星儿重新做回灵一谷大小姐，得到的好处不如直接用叶星儿威胁叶欢颜来得多。他看得出来，叶星儿也是个刁蛮大小姐，只是有求于他，才暂时放低了姿态。即便帮了这个大忙，事后叶星儿也绝不允许自己一直向他索取好处，
只会给笔报酬，再把他给打发走。这还是好点的情况，也有可能叶星儿得势后容不下自己这个见过他落魄之姿的人，派人抹杀他呢。这一合计，南雨荣很快就下定了决心，选择控制住叶星儿，用他来威胁叶欢颜。叶欢颜这个大把柄被他攥着，就得一直受他掣肘，满足他的各种需求。南雨荣也不怕叶欢颜将自己灭口，富贵险中求，他又岂会不做万全准备？只要叶欢颜不怕自己冒牌或身份暴露，就尽管对他下手。与叶欢颜兑现之后，南雨荣得到的第一个好处便是叶星儿口中助他断臂再生的丹药。服下的丹药后，他缺失的左臂果真长了出来。第二个好处便是成为灵医谷的客卿长老。南雨荣不想暴露身份，让人知道自己来自九州之末的云州，一直以面具遮面，灵医谷无人见过他的真容。当上了客卿长老后，南雨荣便开始了自己的复仇计划。他并未一上来就让叶欢颜派人帮他血洗南国皇宫，以免叶欢颜查到自己的身份，而是询问自己在鬼境收的几个手下可有仇家。南雨荣将手下的仇家名单列出，确保以灵医谷的势力能对付，依次报给叶欢颜。叶欢颜派人解决一个后，他再接着续上。如此，既让手下对他感激涕零，又让叶欢颜查无可查，一举两得。叶欢颜只会觉得他的仇家怎么这么多，索性放弃通过探查那些仇家的背景，继而查出他的真实身份。之后，当南雨荣要求叶欢颜派人对付南国时，后者自然没有多余的想法。从思绪中抽离的南雨荣撇了撇嘴，不，这叶欢颜也不是没有想法。这位傲气无比的圣女，应当做梦都想把我南雨荣杀了吧？毕竟一直被迫替我办事。南雨荣转眸看向非洲上几个万正宗之人，眼中划过一抹深思。灵医谷谷主夫人与万正宗宗主夫人是亲姐妹，两方势力交好，同气连枝。南雨荣不明白的是，灵医谷的人对付南国，原因在我，是我让叶欢颜指派的人手。万正宗对付南国又是为了什么呢？最奇怪的是，还得留我那父皇活口，把人弄重伤昏迷后带回去。难道父皇身上有什么是那万正宗少宗主所图谋的吗？南雨荣目光暗了暗，万正宗的目的非常机密，就连叶欢颜貌似也不清楚对方的用意。叶欢颜也是考虑到南国皇宫或许有阵法保护，而万正宗最不缺的便是阵法师。他向万正宗借调阵法师的时候，得知自己表哥万正宗少宗主也要对付南国，可以说是一拍即合了。于是双方安排去对付南国的人手会合，也就是他们这10人联手作战。至于那云水国太子云晨，南雨荣也不知道对方是怎么搭上万正宗的，从而捡到了捡漏南国的机会。他们当然不会陪着云晨彻底拿下南国后再回中州，他还远没那个面子。对于南国竟有4位灵王坐镇，南雨荣不可谓不震惊。也不知道这究竟是南嫣然还是我那太子皇兄南叶岭的手笔。看来回到中州后，我得查查这位在中州学院修行的太子皇兄了。南雨荣舒展了一下腰身，取出传讯石，准备联系云晨，问问他那边的情况。哼，算算时间，清河那贱婢应该已经被灭族了吧？久久未联系到云晨，南雨荣唇角的笑意逐渐凝固。怎么回事？那小子敢不理会我的传讯信号？难道是觉得天高皇帝远，我不能拿他如何，索性懒得伺候了？南雨荣蹙了蹙眉，眼中浮现浓浓的不悦。但他乘坐的非洲早已驶离了南国和云水国地界，确实不好再折回去找那个云晨麻烦。成为灵医谷客卿长老之后，还从未有人敢让他不痛快。脾气愈发见长的南雨荣暗暗地给云晨记了一笔，完全没往云晨是因为出事了才没有接到他联系这方面想。另一艘同样飞往中州的非洲上，
承载着4个受伤的黑袍面具人，以及被一张诡异的黑色丝网罩着的独角兽。独角兽双目紧闭，呈晕死状态。瘦高黑袍人看向正在打错调戏的黑袍人，说道：年灯大师，幸好此行有你在，否则凭我们还真拿不下这只五毒兽啊。矮胖黑袍人语气阴沉：没想到那万毒骨竟是块硬骨头，我们的人居然折损过半，就连身为灵皇的我们也壮硕黑袍人捂着胸口，声音嘶哑。被称为年灯大师的黑袍人沉默不语，并未理会说话的3人。3人也不恼，对方可是万正宗太上长老，在万正宗1人之下，万人之上。他们仨在灵异谷虽然地位不俗，却还是无法同对方相较的。若非圣女亲自出马，请这位宗师级的阵法师相助，对方怎可能会同他们一道去万毒谷夺宝？矮胖黑袍人恶狠狠地盯着黑色丝网中的独角兽，咬牙切齿。这只五毒兽一看到我们，就把刚凝结出的五毒珠给收了回去，害我们不得不把它也给带走。圣女见不到五毒珠，若怪罪下来，谁说圣女会见不到五毒珠？五毒珠不就在这五毒兽体内？哼，把它扒筋抽皮，开膛剖腹，还能取不出五毒珠？有道理，乖乖把五毒珠给我们不就好了，非要自寻死路。听着3人的对话，年灯面具下古井无波的眼里掠过一抹讥诮。无耻之徒，唯一能获取五毒珠的途径，便是由那五毒兽心甘情愿献出。他若不愿，再怎么折磨他也无济于事。万毒谷看到昔日生机勃勃的谷中，而今一片疮痍，南嫣然心中的戾气直线飙升。为何总有人要破坏别人的安定生活？无论那些破坏者和他们的主子是谁，只要我还活着，定会让猪狗不如的他们付出惨痛的代价。看到了谷主及弟子们的伤势情况后，南嫣然对凤君等人道出了南国的遭遇。楚天金亦将万正宗涉及万毒谷之难的发现说出，一行人皆不觉得只是巧合。对南国和万毒谷下手的那些渣子，应当来自相同的势力。有一点让我比较困惑，之前打毒圣的五毒珠主意的叶青红，与昨晚掳走毒圣的人究竟有无关系？若有关系，叶青红何须在他娘亲的仙月宫蛰伏这么多年？他的主子既然实力雄厚，按理说该如掳走毒圣一样，直接对仙月宫下狠手，强行抢夺仙皇琴，而非派叶青红去仙月宫当卧底，徐徐图谋。有关系和没关系，这2种可能都有。若是前者的话，怕不是有什么原因，对方才没对仙月宫下毒手，而是让那个女人想办法混进去盗琴。南嫣然轻轻点头，认同四师兄这个说法。若是没关系，只能说觊觎五毒珠的人有2波。楚天青叹了口气，要不怎么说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呢？这世上多的是贪婪之辈，才不管宝物是否有主，反正看上了就得属于他们。万正宗吗？南嫣然眯了眯眼，既然制服毒圣的求天阵为万正宗太上长老独创，那这笔血债自然与万正宗脱不了干系。凤君感觉事情非常不简单。那万正宗对万毒谷下手，凤君感觉事情非常不简单。那万正宗对万毒谷下手，是因为五毒珠，抓燃宝你父皇，又是为了什么呢？中州无论哪方面都遥遥领先其他8州，大部分人对于排在末位的云州完全不放在眼里。南国和万正宗应该没有任何交集吧？不知是我那二姐想抓走父皇，好以此对付我，还是别的什么原因？那云城口中的郎君是万正宗的谁呢？能指挥得动灵皇，这地位绝对不低。南雨荣与那个郎君又是什么关系？对方是为了南雨荣才对南国下手，还是另有目的？
一个个疑问在脑海盘旋，南嫣然暂时也得不到答案。他连起纷乱的思绪，跟大家打了声招呼，便去灵药园采摘灵药，然后为谷主炼制续脉丹和固脉丹，以及助他冲破瓶颈晋级灵皇的破障丹。不少弟子在昨晚的大战中身体有不同程度的残缺，所以升级玉骨丸也得炼制一批。玉看着面色微白的南嫣然，心疼得无以复加，安慰道：冉冉，我已传令乐师，他会让各地灵南楼的人寻找你父皇他们。南嫣然凝视着男人瑰丽的眼眸，像是望进了他的心里。玉，幸得你在。玉抬手轻刮了少女挺翘的琼鼻，我的肩膀随时得你依靠。我也会成为你的依靠。傻丫头，你早已是我的依靠，是我这颗心赖以生存，永远停留的港湾。一片世外桃源般的谷内，12座造型精致的木屋并排而立，其中一间木屋的门被人从里面打开，一个慈眉善目的白胡子老头缓步而出。老头一身洗得发白的粗布麻衣，白发梳得一丝不苟。他迎面伸了个懒腰，并左右扭了2下，舒适地眯了眯眼，活络了一番身子骨后，老头哼着小曲儿，跟往常一样去灵田照看自己的宝贝灵药、灵草、灵花。刚走出几步，他的目光忽然定住。来了2个客人，呵呵，稀奇呀！老头轻喝一声，双手背在身后，不紧不慢地朝自己口中的客人走去。行至近前，老头蹲下身，打量着草地上昏死的2人。那是一男一女，皆浑身染血，气息微弱。老头捋了捋胡须，悠悠道：咦，伤得嫩重啊，救还是不救呢？老头面露纠结，他沉吟片刻，轻叹一声：哎，罢了，就让上天决定吧。话落，老头摘下手边的一株野花，开始扯花瓣。救不救？当只剩最后一片花瓣时，对应的刚好是救。老头挑了挑眉，清亮的双眸锐光乍现。天意如此，你俩福运加身，那老夫便救上一救吧。万毒谷墓园，战死的祭司长老弟子皆已下葬，南嫣然半蹲在大祭司的墓前，眼眶微红。这个可爱和善的老头竟然再也见不到了，死！太便宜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了。强者变得为所欲为是吗？那些人最好祈祷自己能一直立于不败之地。南嫣然身后，水思瑶脸上的悲伤逐渐被坚定所取代，似是下定了某种决心。少女清新柔和的气质悄然染上了一抹凌厉，她成长的速度还是太慢了。若不想悲剧再度重演，唯有尽快强大起来，能够守护自己所珍视的一切，哪怕是接受自己此前排斥惧怕之物。所有肢体受损的谷中弟子在服了南嫣然的升级玉骨丸后，肉身得以恢复完整，这令弥漫在谷中的低迷氛围一扫而空。毕竟断肢都能再生，还有什么过不去的难关呢？修行修心，心气儿垮了，那才叫完了。弟子们重新振作，前所未有的团结一心。南嫣然再为弟子们每人发放一份吸髓灵液和聚气丹，让大家的整体实力迈上新台阶。谷中士气空前高涨，所有人都憋着一股气，争分夺秒地提升自己，努力变强。凤君亦主动地为宝贝外孙女儿分忧。然宝，国不可一日无君。南国又刚将云水国并入版图，定然事务繁多。在寻到你父皇前，外祖父便为你守着南国，以免有拎不清之人生事。南嫣然动了动嘴唇，想说什么，话语却隐没于喉间。他知道外祖父的想法，欲一口护南国无忧，但他与他毕竟尚未成婚，外祖父不再便罢，既然在，
当然是要自己上阵为他撑腰的。然宝，凤君语气紧张，生怕南嫣然拒绝。南嫣然为自家外祖父沏了杯茶，柔声道：“待谷主身体大好，晋级灵皇，外祖父便与我一同去南国吧。”好。谷主在出事后的第5日醒来，他身上的伤已好了70%。想到自己失去意识前发生的事儿，谷主猛地坐起身。他看着自己完好的双臂，目光震颤。怎么会？谷主一把掀开被子，入目的依旧是完好的双腿。不对，他的四肢明明已经……惊愕至极的谷主有那么一瞬间怀疑那场血腥杀戮是否只是自己的一场噩梦，但下一瞬他的面色便沉了下来。不会有如此真实的梦，那是实实在在发生了的事儿。谷主视线一扫，发现此处正是自己的寝殿。这时脚步声响起，有人进入殿中。水思瑶每日都会来谷主榻前陪伴许久，今日亦不例外。祖孙四目相对，一惊一喜。阿瑶，外公！水思瑶飞奔至榻前，急急的道：“外公，你醒了，快躺下，别乱动。”让谷主惊的不只是突然见到在外闯荡的外孙女儿，还有阿瑶，你接触了蛊！谷主失声惊呼，满眼不可置信。他绝对没有感觉错，外孙女儿身上有不少蛊的气息。水思瑶一怔，并未否认。外公，我已决意修蛊道，我要成为这世间最强大的蛊修。厉害的蛊修比魔修邪修还要令人畏惧100倍，能驱使各种各样诡异的蛊虫，令人防不胜防，谁不绕道走？阿瑶，你不是不邪那些？他有些说不下去，心间一抽一抽的疼。外孙女儿虽未明说过，但她如何看不出来，接触和钻研部分毒物毒药已经是她的极限，怎还能与比毒物毒药可怕千百倍的蛊打交道呢？外公，那是之前，我现在并不排斥他们。我既接受了传承典籍毒蛊真经，自当好好钻研它，成为真正的毒姬。且典籍有云，毒体等级为地级和圣级者，方可触摸到蛊道的真谛。我很庆幸自己拥有圣级毒体天赋。只要能变强，何足惧之？若畏惧，那便不是人控蛊，而是蛊控人了。对上水思瑶毅然决然的眼神，谷主心知他是真的下定了决心。外孙女儿是典型的柔容带刚的性子，决定了的事，石头牛也拉不回来。谷主闭了闭眼，深吸口气。外公只愿阿瑶你无悔。请外公放心，我不会后悔。谷主多少察觉得到，外孙女儿为何会有此转变。阿瑶，你是不是得知谷中出事才赶回来的？谷中现在情况如何？还有外公这胳膊和腿。知道外公忧心，水思瑶未有半点隐瞒，将事情原原本本的道出。谷主眉头紧锁，谷主冉冉的南国也出事了，那大祭司他们，是我没用，没保护好大家。外公，您千万别这么说，那些无耻强盗的错，不该归咎到受害者头上。谷主心口顿痛，话是这么说，但他如何能不自责呢？独胜被那什么万振宗之人掳走，以他那桀骜不驯的暴脾气，怕是要吃不小的苦头。水思瑶默然，眸内流露出担忧之色。但对方只派来10人，就能将万毒谷重创至此，短时间内几乎不可能与之抗衡。南嫣然前来探视谷主，正好听到他最后那句话。谷主不必忧思过虑，当前宜静养，独胜是一定要救回的，无取不行就智取，无论如何都得一试。待此件事了，我一行人便去中州会会那个万振宗。对上南嫣然锋锐的眸子，
谷主张了张口，目露歉疚。南嫣然知道谷主想说什么，摇了摇头。谷主万不可觉得亏欠或麻烦我，除非不拿我当自己人。且那万振宗也极有可能与我南国出事有关，我就更加不能置身事外了。冉冉，你可是万都谷督军，你若不是自己人，还有谁是啊？就是。再过几日，谷主便能大好了。南嫣然将一只药瓶放在了床头柜上，此为破障丹，届时谷主服之，可晋级灵皇。至于为何要等身体大好后晋级，自然是因为要渡雷劫，需保持最好的状态。谷主惊了一下，不由感叹：冉冉，你怕不是药王或药王传人九弟转世？药王及其传人九弟所处的时代是丹道文明的顶峰期，冉丫头这俨然有能重振丹道文明的逆天资质啊！这谷主你还挺会猜。南嫣然摸了摸鼻尖，意味深长地看了一眼谷主。我就不打扰你和四瑶祖孙相聚了。不等谷主和水四瑶说什么，他便一溜烟闪人。阿瑶，冉冉方才那话外公，你歪打正着，猜对了。水四瑶大致说了一下一行人在天鹰帝国时的经历，谷主震撼无言。良久，他反应过来，冉冉的外祖父也在谷中。阿瑶，你先离开，外公收拾妥当后就去会客。外公身体好了70%，不用再卧床休养了。那好吧。接下来的几天，谷主除了去墓园祭奠逝者，鼓舞活下来的弟子，其余时候都在与凤君论道。南嫣然则将离尘剑法第一式一剑破尘埃彻底融会贯通。这一式主要是锻炼剑修出剑的速度，堪称快剑之最。这一日，雷云弥漫在万都谷上空，谷主凌空而立，承受天雷淬体，整座白帝城为之震动。万都谷出事的消息瞒不住，那一夜的战斗动静实在太大，所有人都知道万都谷损伤惨重。身为谷主，更是直面最强的火力，怕是状况糟糕透顶。没想到人不仅好好的，竟还要晋级了，牛人呐！玄机阁阁主秦思源望着雷云弥漫的方向，不自觉地握紧了双拳。若玄冥死在天雷下，他心中蠢蠢欲动。然而事与愿违，那人终是挺过9道天雷，跨过了许多人包括他这辈子都可能无法跨过的那一步，晋级1阶灵皇。秦思源彻底死心，再也生不出不该有的心思。雷云散去，1阶灵皇的灵力波动在万都谷震荡开来，所有弟子心潮澎湃。恭喜谷主称皇！上面的人势头强劲，底下的人自然也更有冲劲。笼罩在众人心头的阴霾渐渐消散，万都谷在朝着更好的方向前进。翌日，南嫣然、凤君一行人辞别谷主，降临南国。水四瑶对谷主险些殒命，人于后怕，留下来陪伴他。待去中州时，再与大家会合。南国的大臣们10日未上朝，心头不免有些发慌。南嫣然的再度归来，让百官心中一定。百官可不敢说他一介女流之辈，不配代为执政之类的话。他们心里门儿清，没有五公主，就没有现在的南国。有凤君的指点，南嫣然处理起各项政务也算是得心应手。南嫣然怀疑，自家外祖父如此熟稔这些五花八门的朝政之事，该不是经常帮外祖母批折子批出来的经验吧？除此之外，南嫣然亦派人暗中在云州地毯式的搜寻南文天和秋云，能跨州传送的传送法宝还是不多的。他觉得两人在云州的可能性大点。每隔1个时辰，南嫣然都会用传讯时联系一遍南文天，期望能听到熟悉的声音自另一头传来。与此同时，世外桃源般的山谷内，白胡子老头顺应天意救下的一男一女伤势大好，醒转过来。若南嫣然在此，定能认出这一男一女正是他父皇南文天与秋云。老头就跟计算器一样，
精准地算到两人醒来的时间，在他们睁开眼睛的那一刹那，出现在安置他们的木屋中。他解下腰间的酒葫芦，仰头饮了2口，而后笑眯眯的道：醒了。闻言，思维上凝滞的南文天和秋云霎时面露警惕。两人打量着眼前慈眉善目的老头，只觉得深不可测。忆起议事停摆前的事儿，南文天眸光微动，开口道：是您救了我们。当时千钧一发之际，秋云启动了传送轴，之后的事儿他就不知道了。而他此刻身上并无伤，灵力充沛，想也知道昏死过去的他和秋云被传送轴随即传送到了此地之后，再被这位老人家给救了。老头大马金刀的在椅子上坐下，中气十足。不错。南文天立刻下榻，朝老头深深一礼。多谢前辈出手相救，不知在下该如何报答前辈的救命之恩。只要在下能做到，且不违背道义，在下定当竭尽全力满足前辈。秋云自另一张榻上起身，同样朝老头深深一揖。前辈，我亦然。好，老夫就喜欢你们这种爽快的人。老夫想要的报答很简单，你们俩在这儿为老夫洗衣做饭，照看灵田，期满1年，便算报了恩，从此与老夫两不相欠。闻言，南文天和秋云相视一眼，神色有些为难。这个要求倒不过分，但是……怎么不愿意？前辈，非是我们不愿，只是我们非孑然一身的散修，尚有许多事等着我们去处理，实在无法长时间在一处停留。前辈可否换个要求呢？老头微微拧眉，想了想，摇头。老夫只有这一个需求，除此之外啥也不缺。南文天的目光在陈设简单的屋内扫过，心中微叹，自己这个恩人应该是位寂寞的孤寡老人吧，需要人陪伴。前辈，要不您跟在下一道回去，在下会安排专人负责您的饮食起居。老夫不会离开这里，因为……老头声音顿住，皱起眉头。因为什么来着？老人念旧，南文天理解。那在下安排人来此照料您。你们俩的意外闯入已经够了，老夫绝不允许再有人踏足这片独属于我家。声音再次卡壳，这让老头有些烦躁。哎呀，我这到底是什么毛病啊？气氛陷入僵持。这时，南文天察觉到空间指环里的传讯石有了动静，那灵力气息是他家染宝的。南文天精神一振，立即拿出传讯石接通。染宝，你……少女焦急的声音轰炸而来：父皇，你在哪儿？你和秋云可还安好？父皇没事，染宝你别担心。少公主，我与国君很好，平安无事。那就好，你们在哪儿？我马上去找你们。染宝，你稍等一下，父皇问问。南文天看向正翘着二郎腿酗酒独酌的老头。前辈，不知此处时……他忽然想到，这位恩人方才说不允许有人踏足这里，心中一沉，不曾想老头却主动告知。世外天。他捋着胡须，眼中光芒大盛，笑道：那女娃娃的声音很好听，老夫很喜欢。老夫可以送你们俩离开此处，换那女娃娃过来照顾老夫就行。南文天和秋云当场呆住，让南嫣然来换他们俩，这位老头子真是想一出是一出啊。另一头的南嫣然一听到了老头的话，心没来由的漏跳了一拍。
对方中的喜悦完全不加掩饰，他是真的喜欢他的声音。一旁的皮皮抓了抓后脑勺，那老头的声音咋这么耳熟啊？下一瞬，皮皮猛地跳了起来，没忍住爆了句粗口：我操！世外天，我没听错吧？那老头方才是这么说吗？貔貅大人激动的险些没有维持住人形。这边老头听到了皮皮的声音，白眉一挑，心中下意识地生出了几分嫌弃来。这小子性子怎么还是咋咋呼呼的？哎，等等！意识到自己在想什么，老头眸光变得晦暗不明。这小子，哪个小子？南嫣然看了一眼皮皮，暂且压下心中疑惑，先搞清楚父皇和秋云的处境再说。父皇，那位老爷子是……你们现在是个什么情况？然宝，是这样的。南文天将事情简述了一下，知道父皇和秋云身上的伤势大好，南嫣然彻底放下心来。他有些哭笑不得，直觉救了父皇二人的老头是个老顽童，一股无奈感在心底滋生。不知为何，对于老头的要求，南嫣然不仅没有半分不愿，反倒有种说不清道不明的纵容宠溺。父皇，请转告那位前辈，我答应他。不知世外天地处何方？外天南文天和秋云一听，顿时急了。然宝，少公主，两人后悔不迭，早知道方才就答应前辈了，省得他忽然转换目标。老头闻言满意极了，大笑一声：好，小女娃，老夫很期待见到你。世外天在……老头心中咯噔一下，哎呀，坏了！我只知道这片美如仙境之地名为世外天，具体方位我也是两眼一抹瞎呀。如何出去他倒是晓得，但他不曾出去过，怕出去之后就再也回不来这里了。老头急得来回踱步，要怎么指引小女娃来到这里呢？南嫣然真认真的听着，突然没了声音，不由诧异：前辈！皮皮终于找回了自己的声音，吸了吸气。尊主，我知道世外天在哪儿。他拿过南嫣然手上的传讯石，吼道：药王老爷子，是您吗？南嫣然心中一震，药王，他前世的义父。那头陷入沉思的老头明显被皮皮那一声吼吓了一跳，没好气道：你小子鬼叫啥呢？什么药王不药王的，老夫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说药王老爷子，你在闹哪样哟？咋连自个儿的身份都不承认啊？若先前只是觉得耳熟的话，那么现在皮皮100%笃定对方就是药王，他还不至于连药王老人家的声音都忘了。而且对方又在世外天，身份简直是呼之欲出。你小子想跟老夫攀关系，也不用给老夫胡诌一个名头吧。千年未见，您忘了我不要紧，该不会连您的宝贝义女都忘了吧？宝贝义女？老头一字一顿，声音茫然。突如其来的插曲令南文天和秋云简直搞不会了。南嫣然心念转动，想到一个可能，对皮皮道：皮皮，你不是在见到我之前什么都不记得了吗？老爷子会不会跟你一样？他相信皮皮，既然他说那老爷子是药王，定然不会有假。啊，对，我怎么忘了这茬了？若非忘却一切，他老人家怎么可能放任药王殿没落呢？尊主，世外天是你长大的地方，是我们睁开眼有记忆以来身处的第一个地方。那你肯定知道怎么去到那里吧？南嫣然语气透出了几分急切。世外天听起来怎么像小世界秘境？皮皮颔首：这是自然。尊主，我们是该回家看看了。回家？南嫣然呢喃着这两个字，不觉莞尔。前世的义父救了他今生的父皇，
这是种怎样的缘分？老爷子，你是不是说不出世外天在哪儿？没关系，我知道，等着我们去找你吧。老头纳闷了，你怎么会知道？他在这待了这么多年都不知道，对方身为外面的人却比他还清楚。我还知道您老右耳后有一个红色的小痣呢。南文天正好在老头的身后，闻言下意识地看向老头右耳，眸光一凝，那里果真有一个红色小痣，这应该不是随便蒙中的。他家冉宝旁边的那小子是什么人？老头通过神识也看到了自己右耳后的小痣，那小子莫非真的认识他？想着，老头立刻催促：小子，老夫姑且信你一回，你赶紧把小女娃带过来，来了后你们几个离开，小女娃留下照顾老夫。这头皮皮翻了个白眼，琉璃般的眸子浮现出浓浓的无语。哼！冷笑两声后，他不再回应。天真的老头，让尊主照顾他，到时候谁抢着伺候谁还不一定呢。南嫣然起身柔声道：父皇，秋云，老爷子，暂且先这样说，我们现在就出发去世外天。小女娃，老夫等你。老头脸上笑开了花，声音要多和煦有多和煦，像是生怕吓到了那一头的南嫣然。知道自家闺女身边有人与恩人是旧相识，南文天安心了不少。如此，冉宝应该不用代替他和秋云在这照顾恩人1年。不过南文天心中的愧疚却是半分不减。冉宝，又要劳烦你奔波了。父皇，您这样说我就不高兴了。为人子女，这不都是分内之事吗？您不必担心南国，具体情况见面以后我再告知您。好。南文天眼眶微润，曾经小小一团粉雕玉琢的女儿，已经成长到能够为他分忧，反过来将他护在羽翼之下。切断传讯时，南嫣然跟凤君师兄、风兰他们说了一下此事。凤君沉声道：冉宝，你们放心去就是，外祖父会为你守好南国的。既然外孙女的养父和义父都在那个叫世外天的地方，没道理不去找人。麻烦外祖父了。南嫣然心间淌过道道暖流，这就是亲人呐，无条件彼此帮扶、相互守护的亲人。楚天青开口：我已在宫中布下防御灵阵，便是灵尊境的强者来犯，亦会无功而返。这自然是防止之前的那些入侵者，因为没有抓到南文天，从而不死心，再度折返。看着楚天青眼底的青黑，南嫣然抿了抿唇。此阵想必极耗师兄心力。还好还好，师兄我是谁啊？阵道奇才是也。未免睨了眼楚天青，看破不说破。以这小子目前的修为，竟能布下抵御灵尊的防御灵阵，钻研学习的过程怕是呕心沥血。灵阵是凌驾于阵法师之上，自然是因为灵阵的修习难度及威力是非灵阵的成百上千倍。南嫣然冲楚天青一笑，没说什么煽情的话。身边的人的好，他的心会全部记得。南嫣然转而对皮皮道：带路吧，我们的貔貅大人。某貔貅正了正发冠，打了个响指。走喽，出发！世外天在幽冥之森内围最深处。幽冥之森？北境沧州和海州交界处的那个幽冥之森？九州只有一个幽冥之森吧？南嫣然心中一动，沧州，娘亲的仙月宫就在沧州，此行倒是可以去那儿看看。主要是，南嫣然抚上锁骨处的黑玉，想到冰封在空间里的云长三人的遗体，目光一暗。仙月宫是云长三人的家，他们应该想在那里长眠吧。纵然南嫣然医术再高超，亦无法让人死而复生。玉的光系治愈灵力，让人重焕生机的前提是对方至少还有口气在。已死之人想要逆转阴阳，除非凌驾于天道之上，否则想复活谁就能复活谁，世间怕是要乱套了。南嫣然不禁又想到传说中念力汇成大事后可让人起死回生，
然而等灵南界之名奉献于他的孽力汇成大事，不知要多久。到那时，穆长老和云长他们也应该已经进入轮回了。看到南嫣然脸上的怅惘，又握紧了他的手，无声地给予他力量。南嫣然对凤君道别：“怪祖父，我们走了，一定不会让您等太久。”凤君拍了拍自家外孙女的肩：“保重好自己，一路顺利。”不多时，南嫣然一行人的身影出现在沧州苍屿城灵南楼中。幽冥之森是沧州与海州的分割线，苍屿城则是沧州最临近幽冥之森的城池。当然，由于幽冥之森的恐怖之名，这个最临近实则也相隔了千里之远。那1000里路可以说是荒无人烟。幽冥之森危险重重，有记载和没记载的毒虫猛兽、诡异生物数不胜数。相应的，各种天才地宝也很多，只要有命拿。极少有修士独自入幽冥之森历练，一般都是佣兵团、大家族、大势力以及老带小等组团进去。出了苍屿城，小兵载着南嫣然一行人飞往幽冥之森。惹眼，南嫣然研制出了一种幻形丹。小兵服下幻形丹后，外形变得平平无奇，任谁也不会将他与寒冰之王冰鸾神鸟挂钩。虽说见过小兵本体的人不多，但保不齐就碰上了呢。南嫣然既知前世的背叛者和大敌可能还活着，在自己重回昔日巅峰前，不会让对方通过小兵重临世间之事推断出他已转生。楚天青看向皮皮：“传闻幽冥之森有去往鬼境的通道，这是真的吗？”好像有这么一个传闻，我也不太清楚，只听说鬼境是鬼修和未能往生的魂魄及各种死灵聚集地。鬼境、鬼修，南嫣然眯了眯眸子。来犯南国的那一行人之手，极有可能是南雨荣的女人，不就是鬼修吗？倘若那女人经常去鬼境，鬼境会是我抓到对方的突破口吗？闲聊间，小兵已飞越千里，到达了幽冥之森外部。横亘在几人眼前，一望无际的幽冥之森如一头择人而噬的巨兽，瘴气缭绕在森林之外，是进入森林的第一重阻碍。小兵欢呼着转圈圈：“回家喽，回家喽！”尊主，有没有感觉很熟悉啊？南嫣然点了点头，那股扑面而来的熟悉感，就好像他曾无数次横穿着幽冥之森。我这还有不少尊主你炼制的清障丹，服下它可不受外面那层瘴气侵蚀。皮皮拿出一只药瓶，将里面的丹药分给大家。玉自然是不需要的，能侵蚀光暗同体者的东西少之又少。南嫣然几人穿过瘴气，进入幽冥之森外围。尊主，我带你们抄小路去内围吧，既省时又省力。毕竟他们此行的目的并非历练，若尊主的对象不出手，以他们的实力，要闯入内围是很困难的。见药王和尊主父皇要紧，之后可以再行历练。南嫣然想了想，同意了皮皮的建议。好，这幽冥之森的确是个极好的历练之地，奈何太大了。且不说他们能否闯入内围，只谈所用时长，怕是至少也得2-3个月。有人在等他，他也想尽快见到自己牵挂的人。小兵蹲在皮皮头上，扑棱着翅膀催促：“走你，带路！”臭娘，你不是知道那条小路吗？还要我带？还有，你干嘛一直不化形啊？死貔貅，你真啰嗦！小兵嫌弃地踩了一脚皮皮，而后飞到南嫣然的肩上。化形了，他还怎么跟亲爱的主人贴贴？这不明摆着的事儿吗？南嫣然莞尔，斗嘴的兽兽既幼稚又可爱。想着，南嫣然把千金魔藤、小团子、七色魔莲叫出来玩，气氛愈发闹腾。皮皮领着几人往某个方向而去。尊主啊，那条小路还是你摸索出来的，绝对安全，没有什么强大的兽蛰虫等出现，只需5日便可以去到内围世外天入口处，挺快的。5日，出乎他意料的快。世外天是什么样的地方？楚天青好奇地问。
这名儿听起来还挺唬人的。是一处独立小世界秘境，美如仙境，四季如春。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暂时保留点神秘感。那我便先不问了。南嫣然目光一转，见风来一副神游太虚的模样，不由得问道：“风来，在想什么？”顿了一下，他眼里闪过一抹促狭，莫非是在想撕咬？这个沉默内敛的俊秀少年，自凌霄宗内门秘境中使用记忆果意外冲破了记忆中的封印后，就选择追随于他。至今他还不知道他来自于哪个种族，只知道他能听懂鸟语，会说鸟语，且在速度上天赋异禀。风兰当即双颊涨红，摇头：“六公子，我什么也没想，只是在听这林间的鸟儿说话。我只当水姑娘是伙伴、朋友，没有丝毫别的心思。”南嫣然的男装形象南小六深入风兰的心，因此他一直沿用六公子这个称呼。南嫣然略一回想，风兰和水刺咬之间貌似真的没有半点火花的样子。算了，兔子不吃窝边草吗？别紧张，开个玩笑。鸟儿们在说什么？他们在夸我们长得好看。哼，除玉外，南嫣然几人都忍不住笑出了声。有眼光的鸟，不错。皮皮竖起大拇指。这时有脚步声响起，渐行渐近，听声音应该有几十人。南嫣然几人一秒震惊。在幽冥之森碰到其他历练者是很正常的，有的历练者还会结伴同行。很快，那几十个人出现在南嫣然几人的斜前方。南嫣然视线随意一扫，一共30个人，除被拱卫在中间的一对少年少女，其余人皆是老中青年不等。他们身上强者的气息尽显无疑，显然这是一行长辈忽悠小辈来此历练的队伍。对方一看到了南嫣然几人，那被拱卫在中间，身上盘着一条似龙非龙、似蛇非蛇的黑蛟的锦衣少年，望见南嫣然绝艳的容颜，瞬间看直了眼。少年旁边着橙红色仙流裙的少女则满目痴迷地看着玉。南嫣然和玉对这样的目光再熟悉不过了，只要对方不缠上来，两人自然懒得搭理。除非永不露脸，否则这样的情况堪称家常便饭，计较不过来。由于少年少女忽然驻足，保护他们的那些人也随之停留。南嫣然几人目不斜视，径自朝前走，与对方一行人擦肩而过。少年少女回过神来，立即转身，注视着南嫣然和玉背影的眼神，满满的势在必得。少年正要下令跟上去，灵宠黑蛟兴奋的声音忽然在他脑海中响起：“主人，您快抓住那个紫衣少女，我吃了她便能化龙。”与此同时，风兰目光悠悠地回头看了一眼，准确地说是看了那头黑蛟一眼。风兰嗓子也有些发干，不知为何，从方才双方照面开始，他就生出一种难以言喻的冲动，很想吃了那头黑蛟。主人，您这时候就别怜香惜玉了，再美的女子也不如自身实力地位来的重要。我化龙后，中州年轻一代还有谁敢与您争锋啊？少年犹豫片刻，抬手拍了拍黑蛟的头：“行，主人我答应就是了。”楚天青眉头微皱，这对跳出来挡路，看着像是兄妹俩的男女，眉眼恰似与楚顶天那头中山狼狼狈为奸的女人。不过那对狗男女的3个子女他见过，不长这样。若非有人相似，那便只有一个可能，这对像是兄妹俩的男女是那个女人的娘家子侄。前路被挡住，南嫣然的嗓音凉淡：“阁下有事？”他注意到盘在那少年身上的黑蛟看他的眼神很是不怀好意，像是把他当成了盘中餐似的。少年也没有拐弯抹角，直截了当道：“这位仙子，本公子的爱宠看上了你，若不嫌你的同伴有事，就自觉随本公子走。还有那位公子。”少年盯着玉，眼底闪过一抹不易察觉的嫉妒。
本公子的妹妹对你颇有好感，你放心，跟了我家小妹，你要什么有什么。见鬼了，我长这么大，还从未有同性让我有自惭形秽之感，也难怪瑶瑶会看上这个男人。少女听到自家兄长的话，心中顿时乐不可支。本来她还不爽哥哥看上了那个紫衣女子，对方凭借那张脸极有可能夺走哥哥的宠爱，感情她想多了，哥哥是要把对方送给黑胶啊。哼，长得再美又如何？这个世道，身份、地位、家世背景最重要。少女看了一眼南嫣然左肩上的小兵，不屑地撇了撇嘴。如此平平无奇的鸟，这女人也要？没见识。目光落在了南嫣然右肩上的小团子身上时，少女眼睛一亮。这白毛团子倒是可爱的紧。哎，等等，若我没记错的话，这白毛团子很像我曾看过的异兽集中记载的顶级异兽，万年才诞生一只的幻兽。少女满眼的贪婪，尖声道：哥，除了那位公子，我还要那女人右肩上的小白团子。好，只要是瑶瑶喜欢的，哥都会为你拿到。少年没想太多，只当自家妹妹是对那白毛团子一时新鲜。毕竟他这妹妹就不是个拿灵宠当伙伴的人，送人或遗弃那是常有的事儿。饶是淡定如南嫣然几人，也不免被这对兄妹丝毫不加掩饰的无耻之言给嗅到了。偏偏对方还一副高高在上的施舍态度，好像看上他们是他们的福气。南嫣然饶有欣慰的鼓掌，少年脸一沉：仙子这是何意啊？当然是为你们这对兄妹的脸大如盆鼓掌啊！贱人，你这是要敬酒不吃罚酒了。不，我只会吃你们的丧酒。好大的口气！兄妹俩一脸匪夷所思，这女人哪来的底气啊？少年转眸看向自己这边实力最强的一位老者。方长老。方长老眉头紧皱，压低声音道：神子神女，其他人老朽都能拿下，唯有神女看上的那个男人有些古怪。哪里奇怪？少年不以为然，不就长得过分出众了些吗？老朽看不出那人的修为境界和骨灵，修为境界可以说是被引灵珠之类的灵宝给隐藏了，但没听说过有可以遮掩骨灵的宝物呀。哼，没听说过不代表没有，我不管。今日那个男人和白毛团子我要定了。神女，方长老谨慎惯了，不想在未能100%确定可以拿下敌人时贸然出手。方长老，瑶瑶和本神子是使唤不动你了吗？少年抬了抬下巴，浑身上下透着目空一切的高傲。那几人看容貌气质穿着打扮确实不像小门小户出来的，但那又如何？能比他巫神宗还高贵吗？他可不傻，中州之外的家族门派势力等皆不足为惧，而中州厉害的年轻一代他见过许多，这几人并不在其中。神子说的哪里话？老朽这便试探一下那个男人，若情况不对，你和神女可要及时撤退。这是自然。少年半点也不带怕的，他的黑蛟必须化龙，他要碾压所有同辈之人。退1万步来说，即便那个男人真的是隐藏大佬也无妨，他和妹妹身上可是有祖父留下的保命底牌。虽然那样的话，方长老等人可能就会殒命于此，可他绝不会为了这微乎其微的可能就放弃让黑蛟化龙的机会。大丈夫行事不狠，怎能去到那王者之巅？方长老心中叹息，神子和神女被宗主保护得太好，加之从小到大顺风顺水，未受过半点挫折，缺乏人生阅历。对方那几人表情从始至终都未有半点惊慌，淡定到了极点。尤其是那个有着天人之姿的男人，
他的目光就没有从那紫衣少女的身上移开过，完全不为神女的青睐所动。并非是故作姿态，此人是真的不把他们这一行30人放在眼里，就好像他们不配他给予一个眼神，分去半分心神，自然而然的漠视万物。方长老不觉得这种人好对付，看着那对兄妹羽衣老者表情变幻，却无声音响起。南嫣然几人如何不知对方是在传音交流？小团子在南嫣然的颈间蹭了蹭。主人，那个坏女人觊觎我，你可要保护我。他知道身为异兽的自己很香，别说他已经有主了，就算无主，就那个坏女人的德行，他也看不上他呢。小兵心有余悸，幸好他服用了幻形丹，否则凭他的美貌，定也逃不过被坏女人盯上的晦气煞。放心，主人，我就是把自己丢了，也丢不了你。你们不只是我的灵宠魔宠，更是与我一起成长并肩作战的家人伙伴。玉听到媳妇儿前半句话，面色微黑。这丫头前阵子才对他说，我就算把自己忘了，也忘不了你。现在又用类似的话哄他的兽们。方长老及一众随从出手了，撞到了醋坛子打翻了的玉手上，下场自然是我动不了了。方长老等人以滑稽的姿势定格在空中，一行人面露惊恐，他们压根就没看到那男人是如何出手的，只一瞬间就让他们动弹不得。对方的修为到了一种怎样可怕的境界？玉对敌从来都是速战速决，没有给方长老等人多喘息的机会。无尽雷霆自玉的掌心涌出，将他们湮灭。南嫣然的慕强之心蠢蠢欲动，又被这家伙给帅到了。皮皮握了握拳，暗暗发誓要抓紧恢复千年前的实力。魏冕和楚天青相视一眼，看到了彼此眼中的向往。风兰在盯着黑蛟，他觉得那头黑蛟该是自己的口粮。目睹方长老等人连丝毫还手之力都没有，就已尸骨无存。少年少女惊惧不已，心脏险些停跳。那个男人竟真如方长老猜测的那般不简单。少年声嘶力竭的大喊：祖父，救我！下一瞬，两人脚下各自出现一个光阵，玉隔空一抓，那头黑蛟自光阵中飞出，紧接着光阵消失，一同消失的还有那对兄妹。楚天青惊讶出声：诶，那是移形换位法阵，难怪只有黑蛟被师妹夫抓了出来。此法阵一经启动，与法阵及布阵者相连的那对兄妹势必会被移形换位。这确实是保命底牌不假，但极少有人会用此阵的。运转此阵极耗灵力，布阵者会付出修为境界下跌的代价。那兄妹俩方才喊祖父，也只有知青才能做到这个地步了。南嫣然眉梢微挑，继而看向地上瑟瑟发抖的黑蛟，要怎么料理这条虫才好呢？吃了它。南嫣然一怔，看向风兰，发现少年看黑蛟完完全全是看待食物的眼神。以前也没见风兰对哪个灵兽妖兽露出过这种眼神。再想到风兰非人族，速度快，会鸟语等特质，南嫣然心中顿时浮现出一个猜测：有一种鸟类以龙为食，蛟虽非龙，但有些蛟有化龙的潜质。风兰该不会是我想的那个鸟族吧？那个风兰，我怀疑你的本体该不会是大鹏金翅鸟吧？四季风兰冲破记忆中的封印时，变为淡金色的眼眸，南嫣然愈发觉得自己真像了。风兰一惊：啊，大鹏金翅鸟？他不是没怀疑过自己可能是一种鸟族，却从未往大鹏金翅鸟上想，因为九州有史以来都不曾听说过有大鹏金翅鸟的存在啊。在万兽集中也仅有寥寥数语的记载。九州还未成为修士无法飞升的神器之地时，与许多大陆有着文化交流。关于大鹏金翅鸟的传说也是从其他大陆流传过来的。未免适时出声：
若万寿集关于大鹏金翅鸟的记载为真，风兰是否为此种鸟族，这头黑蛟倒是可以帮他验证。楚天青已经开始从空间戒指里往外掏各种调料了。食用蛟和龙有益于激发封印的大鹏金翅鸟血脉，尤其是初次食用。黑蛟满目惊恐，蛟手不停地摇动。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明明该被他吃掉的是他紫衣少女，为何到头来沦为盘中餐的会是他？南嫣然并不替风兰做主，问道：风兰，你想探寻自己的身世吗？想就把那黑蛟烤了吃。风兰想起记忆中的封印解除之后，在自己脑海中想起了那道温柔似水的女声，毫不犹豫地点点头。我想知道自己到底是何来历。于是一行人暂时在原地停留，烤起了黑蛟，撒上调料，香味扑鼻。风兰不好意思自己吃独食，南嫣然几人意思意思地吃了一点点。风兰吃蛟肉的速度奇快无比，只一炷香的时间，庞大的黑蛟便全部进入了他的腹中。楚天青嘴角抽了抽，这家伙的胃，换他们人族，那黑蛟得分好多次才能吃完呢。吃完黑蛟后，风兰下意识地运转起封印在自己记忆中的那套功法。他并非人族，修炼体系与人族不同，因而之前的10几年，再如何刻苦修炼，修为都不得寸进，沦为凌霄宗的杂役弟子。自从开始修炼自己记忆中的功法后，风兰的修为可谓是突飞猛进，不到1年便有着直逼人族灵修灵师境的实力。南嫣然打量着风兰，感觉如何？风兰刚要回话，体内忽然气血翻涌，后背两侧肩胛骨处更是奇痒无比，像是有什么东西要从血肉中生长出来。风兰狠狠地闭了一下眼睛，再睁开，瞳眸已转为淡金色。随着身体的异状越强烈，他眸内的精芒就越盛。少年有些无措，我好像要长翅膀了。南嫣然也不知道该说啥。你别紧张，慢慢长。皮皮摩挲着下巴。这金眸若再长出一对金翅，他大鹏金翅鸟的身份就实锤了。主人，我突然想起，大鹏金翅鸟是羽族之王，难怪它能听懂和会说鸟语。它们的飞行速度亦是羽族中最顶的。羽族之王？南嫣然微讶，在他的认知中，百鸟之王是凤凰。看出了自家主人在想什么，小兵拍了拍翅膀，歪着脑袋道：凤凰啊，貌似是曾经的羽族之王，不知道这2个鸟族之间发生了怎样的斗争。不过不管他们谁当羽族之王，我这只天地孕育出的神鸟都不受他们统御啦。看着小兵得意的小模样，南嫣然不由得失笑，这傲娇的小东西。南嫣然的眸内划过一抹深思，风兰流落在族外，是否与大鹏金翅鸟和凤凰羽族之王之争有关呢？这时风兰的双脚忽然离地，身体缓缓地往上而去，直至在半空中停住。一道强烈的金光自他身上爆出。皮皮挑了挑眉，要开始凝翼了吗？几乎是在他话音刚落时，一对华丽耀目的金翅自风兰背后徐徐地伸展开来，而风兰的瞳眸彻底变为与其翅一样纯正的金色。他的修为更是一举冲破了灵师境，至3阶灵师境时才打住。狂风呼啸，幽冥之森中的鸟儿凄凄震动，它们朝着风兰的方向沉浮。风兰清晰地听到鸟儿震惊的议论：此等血脉威压，他不只是来自咱们羽族之王大鹏金翅鸟一族，还是位王族啊！风兰心中微震，王族？他？几只鸟这么说或许有假，但所有的鸟都口径一致，说明他真的是大鹏金翅鸟中的王族。对自己的身份来历总算不是一无所知，一直萦绕在风兰心间的这一谜团彻底消散。不过旧的谜团没了，新的谜团随之而来。他既是王族，又为何流落在外呢？风兰试着对林间的鸟儿旁敲侧击，
却一无所获。他们也只是凭借着血脉压制才断定他的身份，并不知晓大鹏金翅鸟一族的事儿。罢了，该知道的早晚会知道，急也急不来。风兰如是想着，他收敛心神，身影一闪，降落至地面。楚天青快步走过去，摸了摸金兰的金翅。这根金羽能卖不少钱吧？我送你一根。不用了，我开玩笑的。恭喜啊，翅膀有了，实力也提升了。也要谢谢你们，能与大家一起游历九州，我真的有够幸运的。接着风来也没隐瞒，将鸟儿们对他身份的论断告知了大家。南嫣然眨了眨眼，王族，羽皇的后代。他也将小兵告知他的大鹏金翅鸟和凤凰争夺羽族之王的事儿说出。凤凰，风兰暗暗记下，今后若遇见凤凰，或许可以从对方口中获知不少想知道的事儿。未免忽然道：风兰这翅膀应该能收起来吧？还有眼睛，不然太惹人注目了。能。风兰意念一动，双翅隐没于他体内，金眸转为黑眸。事情都搞定了，我们继续赶路吧。皮皮照旧在前带路，一行人赶往幽冥之森内围。中州巫神宗2道光阵在宗主的大殿显现，光阵中惊魂未定的兄妹俩手脚发软，险些瘫倒在地。还好祖父在我们身上设下了移形换位法阵，否则我们这次当真是要在劫难逃了。主位上面庞过于凌厉紧绷，显得有些刻薄的老者骤然喷出一大口血，精气神一下子萎靡了不少，周身气势减弱，灵力如水一般的一圈圈溢散开来。兄妹俩见状，瞳孔一缩，连忙扑过去。祖父，祖父！感受到修为境界在下跌，老者目眦欲裂，却又无可奈何。这是启动了移形换位法阵必须付出的代价，若不这么做，祖父，您为我契约的黑蛟落到了他们的手上。巫神风肉疼不已，早知道他就不为了显摆，时时将黑蛟盘在身上了。若在契约空间，也不会被抓过去。巫耀光难掩震惊。方长老他们在那个男人面前毫无还手之力，被瞬杀。方长老可是9阶灵皇。凤儿，瑶瑶，祖父修为境界下跌，只和方长老一样。莫说不知道那几个人的身份，便是知道，这仇也……祖父，这仇难道就算了吗？我咽不下这口气。哼，不知道他们的身份又怎样？我可以画出他们的长相。巫神风说着，就开始取纸笔。如他们这些天骄子弟，琴棋书画总有一样会的，不需要多精通，大差不差，算得上才艺就行了。巫耀光并未阻止巫神风，寒声道：风儿遥遥莫及，仇当然是要报的，只是祖父需要好好筹谋一下。别说孙儿孙女儿咽不下这口气，他也咽不下。好不容易修炼到灵尊境，就这么跌下去了。巫神瑶一脸骄狂。哼，怕什么？祖父可以选2位姑姑帮忙嘛。我就不信，集咱们巫神宗、万阵宗、灵一谷之力，还收拾不了那几个人。这是自然的，但你们兄妹今后行事，切记不可冲动，小心谨慎为上。吴耀光语重心长。知道了。在一旁作画的巫神风，第一个画的自然是给他印象最深的南嫣然。描摹着少女绝美的容颜，巫神风心中一阵火热。他正想入非非，突然心口一痛，哇的喷出一口血，手中画笔掉落，墨汁晕染开来，将画毁掉。风儿，哥哥！巫耀光和巫神瑶一左一右扶住了巫神风。黑蛟死了。巫神风虚弱喃喃，他和黑蛟的契约关系断了。巫神风和黑蛟签订的是主仆契约，主死重死，
重死主活，但这不代表黑蛟死了他不会受一点影响，多少会遭到反噬。护主不立反被抓，死别死了。凤儿，你好好休养，祖父以后再为你契约一只更好的灵兽。巫耀光给巫神风喂下一颗丹药，宽慰道：哥哥，我送你回屋休息，那几个人的画像待你养好身子再画吧。巫神瑶此刻只恨自己不会画画。兄妹俩离开后，巫耀光也换来医师，处理修为境界下跌给自己带来的不适。幽冥之森，南嫣然一行人如皮皮所说，在5日后到达内围。此刻一行人并非身处平地，而是在一处断崖上。皮皮带着几人所抄的小路尽头就是这处断崖。断崖上立着一块石碑，石碑以狂放不羁的草书写有断天涯3个字。皮皮微微一笑：尊主，猜测这断天涯是谁命名和书写的？药王。就知道难不倒尊主，猜对了。我懵的。南嫣然不由失笑，他发现皮皮对他简直崇拜到了极点，不管他做什么，反正夸夸夸就完事儿了。这不，皮皮下一句便印证了南嫣然的想法。蒙对也是尊主的一种本事。魏冕和楚天青也看出了貔貅大人的夸夸王属性，忍俊不禁：前面没路了，要如何去世外天？该不会是要跳下这断崖吧？没错，尊主，你又凭实力答对了。那就跳吧。断崖下是浓得化不开的雾，南嫣然一行人的身影被浓雾吞没，不知坠落了多久，一行人终于与地面有了接触，却无半分疼痛感，就像是地面化为了温柔的云朵，承接住了他们。同一时刻，正数着日子翘首以待的老头眼睛一亮：那个声音极好听的女娃娃来了。老头如一阵风一般，循着自己感觉到的那股气息而去。正架着火堆为老头烤乳猪的南文天和秋云见状，也淡定不下来了。寿公主到了。两人也想去见人，奈何老头一下子就溜得没影了。而这方世界实在是太大了，两人逛了几天也不见此地的尽头，以免自己去瞎找人与南嫣然错过。南文天和秋云暂时按捺住急切之心，等老头把人领来。此刻进入世外天的南嫣然几人舒适的浑身毛孔都张开了，灵气浓郁的犹如匹练一样，亲密的包裹住几人，争先恐后的往他们的身体里钻。气是无形的，然而几人眼里世外天的灵气却浓郁的形成了实质，如丝如皮，如雾如雨。好浓郁的灵气，就算是聚灵阵所聚揽的灵气，也远远达不到这般程度。没想到九州竟有此等洞天福地。这就是世外天，果真美如仙境。东面是生机勃勃的春，百花齐放，静态极艳；南面是炎炎夏日，西面是凉爽秋日，北面是银装素裹的冬。在这里随时都能领略四季的变换。身处此地，南嫣然感觉所有尘世间的烦恼都远去了，唯余一片开阔的心境。楚天青轻吸一口气，这里的一草一木，所有生灵皆非凡品，全是外界难寻的珍稀品啊。远的不说，就说他们现在所处的这片草地，这些小草可是制作疗愈外伤的圣药的主要材之一啊。他们几米开外有一条清澈见底的小溪，溪水底部满满的闪闪发光类似鹅卵石的石头，是一种珍贵的炼器材料。楚天青努力想找出一样普通之物，最终失败。这还只是世外天边缘，越往里走境越宜人，宝贝越多。尊主，咱们住的小木屋在最中心地带，药王老爷子应该在那儿，我们过去吧。南嫣然点了点头。这时一抹强悍的气息由远及近，老夫来也。随着这道中气十足的声音落下，
一名穿着朴素异常、精神矍铄的老头出现在南嫣然的面前。老者一双锐目，无半点寻常老者的浑浊，反而清透至极。皮皮十分有礼地朝老者行了一礼。见过药王老爷子。南嫣然怔怔地注视着眼前慈眉善目的老者，淡淡的药香自老者身上传来，沁入他的鼻端。这仿佛穿越千年而来的药香，令南嫣然的眼眶瞬间湿润，一幕幕画面在脑海急速闪现，无一不跟老者有关。画面中，老者简直对他这个义女疼宠到了骨子里呀，真是捧在手心怕摔了，含在嘴里怕化了。3岁前，他由皮皮他们轮流带；3岁后，老者的意外到来，让他体会到了父爱如山。老者也就是药王，看到南嫣然眼里的湿润，瞬间无措。哎，我也没做什么呀，小女娃怎么哭了呢？难道是被我吓哭了？我长得有这么吓人吗？终于与地面有了接触，却无半分疼痛感，就像是地面化为了温柔的云朵，承接住了他们。同一时刻，正数着日子翘首以待的老头眼睛一亮，那个声音极好听的女娃娃来了。老头如一阵风一般，这就是世外天，果真美如仙境。东面是生机勃勃的春，百花齐放，静态极艳；南面是炎炎夏日，西面是凉爽秋日，北面是银装素裹的冬。在这里随时都能领略四季的变换。身处此地，南嫣然感觉所有尘世间的烦恼都远去了，唯余一片开阔的心境。楚天清轻吸一口气，这里的一草一木，所有生灵皆非凡品，全是外界难寻的珍稀品啊。远的不说，就说他们现在所处的这片草地，这些小草可是制作疗愈外伤的圣药的主药材之一啊。他们几米开外有一条清澈见底的小溪，溪水底部满满的闪闪发光类似鹅卵石的石头，是一种珍贵的炼器材料。楚天惊努力想找出一样普通之物，最终失败。这还只是世外天边缘，越往里走就……药王心口泛酸，心疼极了。他也不知道为何，十分不愿看到面前这个漂亮的小女娃不开心。药王动了动唇，想说：“小女娃，你别哭，想要什么老夫都给你。”舌头却有自己的想法似的，硬生生的变了调。南嫣然目光一颤，轻唤：“义父。”老爷子，你想起来了？皮皮惊喜的望过去，这世上也只有这位老爷子称呼尊主囡囡了。药王皱眉，摇了摇头，他不知道自己是谁，这说明他处于失忆状态，只知道自己生活的这里叫世外天，而他也从未想过离开世外天，去找寻自己的过往。他怕离开了就回不来，会错过很重要的人。南嫣然心中一沉，连他都想起了不少前世与义父相处的画面，而义父除了对他的称呼与亲近感，却没想起什么，这是为何？皮皮也颇为纳闷，为啥我一见尊主就什么都记起来了？见药王似在努力回忆，南嫣然安慰道：“义父，想不起来就别勉强自己，只要您平安无事，就比什么都好。”药王惊喜不已，确认道：“你是老夫的女儿？”那日听到这丫头的声音，他就莫名的很喜欢，想要见一见声音的主人。这一见，竟为自己招来一个漂亮乖巧的女儿。是，您是我的义父。义父，您不会不认我吧？囡囡，你胡说什么？义父就是不认自己，也不会不认你呀。天降宝贝女儿，他简直高兴的要晕过去了。玉总算知道媳妇儿哄他和兽们的句式是向谁学的了。他这位义父教得好啊！南嫣然莞尔向药王介绍玉和师兄风兰，然后问道：“义父，
我父皇他们呢？药王犀利的目光在玉身上停留了片刻，眼底深处掠过一丝满意。楠楠，你父皇二人在烤乳猪，想来这会儿也该烤完了，刚好过去就能吃。烤乳猪？南嫣然不由得啧舌。药王手一挥，凌厉旋风涌现，下一瞬，南嫣然几人就被旋风带到了12座小木屋前的空地上。元宝，少公主。正在空地上边烤乳猪边焦急等待的南文天和秋云激动的大喊：“父皇，秋云！”南嫣然顺闪过去，第一时间为二人把脉，确认二人的身体好的不能再好，彻底放下心来。南嫣然偏头朝药王感激道：“义父，谢谢您救了我父皇和秋云。”小事一桩，楠楠不许说谢，不然义父可要不高兴了。他可太庆幸自己救了这二人了，救二人换来一个闺女儿，他大大的赚了。义父。南文天一头雾水，秋云一目露惊讶：“父皇，你们信前世今生吗？缘分妙不可言，救了你们的老爷子，正是我前世的义父。”身为修炼之人，自然是知道轮回确实存在，只是能觉醒前世记忆之人，堪比凤毛麟角。然宝竟觉醒了前世记忆。努力消化完这一信息，南文天认真道：“然宝，多一个人疼你，父皇当然为你高兴。”药王手一动，从一间小木屋里照出了一张长桌。今日老夫很高兴，得好好款待大家。他开始往长桌上添东西，遇不着痕迹地留意着药王的一举一动，传音与南嫣然：“冉冉，我知道你义父失忆的原因了。三魂七魄，他缺失了天地人三魂中的人魂。玉的第二重形态是知魂花，能看穿世间万灵的魂魄状况，且不受修为限制。第一眼见到药王的时候，玉便看出他魂魄不全，仔细留意以后，确认其缺失的是三魂中的人魂。南嫣然的七色魔莲的赤色花瓣，亦有着看穿生灵魂魄状况及抽魂的能力，前提是对方修为不比南嫣然高2个大境界及以上。南嫣然对玉的话自然深信不疑，眉头微锁。义父失忆竟是这个原因，不知义父的人魂可还安好？若是被人诛灭，那可麻烦了。冉冉，你义父仅是失忆，身体并无大碍，修为也不曾有倒退过的迹象，这表明他的人魂仍存在于世间。身体并无大碍，修为也不曾有倒退过的迹象，这表明他的人魂仍存在于世间。太好了！南嫣然眸光一亮，义父的人魂还在，人魂回归后记忆也就恢复了。同时南嫣然不由得想到了徐晨风兄妹，兄妹俩之所以精神一魄还能留有记忆，纯粹是叶青红怕穆旭阳夫妇入主他们的肉身之后，因没有记忆而露出马脚，故而摧毁兄妹俩的三魂六魄时保留了他们的记忆。穆旭阳夫妇死后，重新夺回自己肉身的兄妹俩，虚弱的连普通人都不如，完全靠想要报答万毒谷的信念活着。最终兄妹俩以谨慎的一魄祭阵，护住了谷主，代价是再无来生。冉冉，绝大多数未入轮魂的孤魂野鬼，他们的去处鬼境。不过我不曾去过鬼境。玉目光暗沉，显然不爽自己帮不上媳妇儿。无妨，定会有办法。再者，若世间真有通天彻地、无所不知、无所不晓之人，那一定会是以后的你。毕竟我家男神那么厉害。某人瞬间多云转晴，玉承认很喜欢听媳妇儿夸自己，无论是在9天还是9周，他听过的赞美之言不计其数，唯有心上人的赞美最入他心，最是动听。冉冉，继续保持。南嫣然摸了摸鼻尖，这家伙
是想让他化身夸夸王啊。好吧，再如何高岭之花一样的男人，骨子里也是有着幼稚的一面的。南嫣然本就想去鬼境打南雨荣的打算，这下子更坚定了这一念头。此刻他只希望幽冥之森有去往鬼境的通道，这个传闻不是空穴来风。南嫣然一抬眸，却见自家父皇看自己的眼神有些古怪，古怪中还掺杂着一丝幽怨。父皇，您……然宝啊，有什么事是父皇不能听的吗？闺女儿正跟他说着话呢，突然没声了，然后开始跟他身边的男子眉来眼去，一看便知是在传音交流。南嫣然扶额，父皇，我和玉方才是在讨论义父失忆的事儿，已经有眉目了，等会儿就告知你们。我的四师兄和五师兄，父皇您之前见过，现在给您介绍2位新人吧。南文天的目光在皮皮和玉的面上掠过，看后者时眼里多了些深意。老父亲的雷达在某些方面不可谓不敏感，即便南嫣然不介绍，南文天也看出了某一事实，闺女儿有对象了。待南嫣然介绍完，南文天得到了实锤。玉随即与南文天打招呼，见过媳妇的外祖父母，玉对见家长已经是1回生2回熟了。南文天曾一度觉得不会有男子能从外形上与自家天仙一样的闺女匹配，此时眼前这对天造地设般的玉人让他深深的明白，这些事儿还是不要过早的下定论。南文天看得出闺女的这位道侣极为不凡，不过在他眼中，自家冉宝是这世上最好的姑娘，因而并不会有觉得南嫣然和玉差距大，情路一生坎坷之类的想法。南文天对爱而不得的滋味实在是太清楚了，尽管觉得闺女儿沾染情爱的年纪有点早，却还是希望有情人终成眷属，合则聚，不合则散，2条腿的男人多的是。然宝，父皇不会干涉你的感情之事，不过你还小，你要保护好自己，别被欺负了。南嫣然耳根子一热，父皇说的隐晦，可他又如何听不懂呢？南嫣然大气不敢喘一下，乖乖点头。互相有情的人不缠对方身子，只想柏拉图恋爱，那是不可能的。也不知他和玉最终是谁欺负谁。见女儿害羞，南嫣然知道她明白自己的意思，于是不再提这方面的事儿了。他清了清嗓子，正欲询问南国的情况，药王的声音响起：开席了，都过来吃东西。那个谁，楠楠的父皇，既然咱同为楠楠的爹爹，以后就以老哥老弟相称吧。南文天一脸梦幻的点了点头，喊出老哥2个字的时候，他仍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怎么也没想到事情竟会是这般戏剧化的发展。他和秋云的救命恩人居然是1000年前鼎鼎大名的药王，托闺女的福，他也连带着和药王称兄道弟了。虽然这兄弟吧看着年纪差的有点多，药王60岁老者模样，自己30岁出头的模样，南文天倒不觉得有什么，堂堂药王又岂会没有驻颜之法？人家想以什么样的面目示人，是人家的自由。南嫣然帮南文天将烤好的乳猪移上长桌，药王再一招手，几把椅子刷刷刷从木屋中飞出，一行人围桌而坐。看到桌子上药王招待他们的食物，南嫣然几人的眼中浮现出3个大字，现出大手笔。大家放开了吃，尤其是你楠楠，看你瘦的，义父得给你好好补补。南嫣然囧了囧，他是吃不胖体质。这是灵神果，可消除精神力耗尽后给识海造成的剧痛。这是血精果，可弥补损失心头血给身体带来的伤害。这是长寿果，吃一颗可增加50年寿命。这是赤尾鲤鱼，食之可提高肉身强度。这是混元莲子，
可滋养强化经脉和丹田。这是明明是一样样稀世难寻的珍品，药王语气随意的像是在说白菜土豆辣椒。南嫣然心想，凡尔赛呀凡尔赛。众人从震撼到逐渐麻木，皮皮悄咪咪的传音与南嫣然：村主不用给药王老爷子赏，这些东西咱们以前可是当糖豆子吃的，在外面的确有价无市，在世外天管够。哈，我会省着吃。皮皮，是什么让你对我产生了这样的认知？南嫣然轻轻一笑，义父介绍了所有菜品，唯独略过了放置在他们每个人面前的一碗灵药膳。真是个有趣又可爱的老头。桌上所有食物的价值，实则加起来也不及他亲自调制的这一碗灵药膳。饶是南嫣然根据灵药膳散发出的清香灵韵，断定其价值非凡，真正食用后，方知自己还是有所低估。随着灵药膳的药力在体内炸开，南嫣然心脏附近那条玉为他找出并打通的灵脉开始隐隐发热。待一碗灵药膳见底，灵脉已经变得滚烫无比。南嫣然内视脏腑，震惊地发现自己这灵脉正在被强大的药力炼化。这是在炼气吗？南嫣然并无半点慌张，只有满满的好奇与期待。他的灵脉最终会被炼化为什么东东？其他人和南嫣然一样，率先使用面前碗里的灵药膳，实在是从碗里飘出的清香灵韵太勾人了。药王捋了捋胡须，待所有人吃完灵药膳以后，开口道：老夫无意中发现，人体内有一条隐藏的极深的经脉，呈封闭状。此后老夫便钻研打通隐藏经脉之法，这灵药膳可助你们开脉。以老夫为例，开隐脉后修炼速度比之前快上1倍不止。皮皮摸着自己发烫的后脖梗，隐藏经脉，1000年前没听药王老爷子提过这茬，看来是失忆以后琢磨出来的。南文天、魏冕等人面露惊异，这闻所未闻呐。南嫣然看了看药王，又看了看玉，义父所说的隐脉，不就是玉曾帮他打通的灵脉吗？玉这家伙以送他及笄礼为名，为他开灵脉，并偷走了他的初吻。药王见南嫣然神色有异，忙问：楠楠，怎么了？可是哪里不适？药力冲击隐脉的过程，隐脉除了烫了点儿，应该不会有半分痛感呢。义父，我并无不适，只是我已开过灵脉。他扫了一眼自家父皇师兄他们，见他们面上果真没有一丝痛意，回想起自己开灵脉时的剧痛，南嫣然属实羡慕了。药王这回倒真的惊讶了。灵脉？是义父所说的隐脉吗？是的。南嫣然将玉为自己开灵脉之事大致说了一下，同时玉握住了南嫣然的手，往他体内探入了一缕光系灵力，检查他此刻的身体状况。不想媳妇儿被误会藏私，玉补充了南嫣然没说的，晋级灵宗以后方能掌握开灵脉之法，准备届时为亲友开灵脉。当然了，现下药王替南嫣然把事情做了，且药王研制出的以灵药膳的药力冲脉，不似玉所知的以灵力开脉那般剧痛难忍。既然师妹你也开过灵脉，这回又服食了助开脉的灵药膳，不会出什么问题吧？药王当即坐不住了，就欲起身去为南嫣然检查身体情况。玉适时出声，让大家吃了一颗定心丸。冉冉没事，他的灵脉在被药力炼化为灵根。灵脉能炼化为灵根，这是当初南嫣然问玉灵脉有何用处时，玉按下未表的第2点。因为要把灵脉炼化为灵根，至少得有灵圣境的修为。玉本打算等南嫣然晋级到灵圣境，再告知他这一点。不过计划赶不上变化，媳妇儿这是要提前拥有灵根了。灵根？玉，展开说说。南嫣然带大家问出了这句话，媳妇儿发话了：
玉当然知无不言。灵根为修士本源，有灵根者方有机会沟通大道，领悟道则真谛，正道成神。灵脉分1至9品，1品最次，9品最佳。品质越高的灵脉炼化而成的灵根，引动大道之力的几率越高。那灵脉的品质是如何区分的？按所处身体部分区分。然而你的灵脉在心脏附近，便是9品。接着玉道出了1至8品灵脉所处的身体部位，未免楚天青、皮皮异口同声：我8品，8品。三人神色还算满意。我7品。风来很是淡然，南文天和秋云不敢说话。药王喃喃：原来如此，这就说得通了。义父，楠楠，义父都不知道是第几次使用这灵药扇，灵脉并未炼化为灵根。药王对南嫣然投以赞赏的目光。楠楠却不同，想来只有9品灵脉方有如此之效啊。这，南嫣然若有所思。他不知道这是因为9品灵脉的特殊，亦或自己的灵脉是由玉打通，而非灵药扇之故，所以初次使用灵药扇起到了此等效果。玉也有些说不准，他更偏向前一种可能。非9品灵脉拥有者想要将灵脉炼化为灵根，只有晋级灵圣境这一条路。皮皮照例赞道：不愧是尊主，9品灵脉杠杠的。老爷子，我们这灵脉要多久才能打通？待灵脉不再发烫，便完事了。话落，药王给南嫣然和玉一人塞了1颗血晶果，语气不容置喙：你俩立刻进补。南嫣然和玉相视一眼，牛叉的义父啊，都过去了这么久，还能看出他们取过心头血。不过除灵参果和长寿果暂时用不到之外，南嫣然对其他宝贝食物还是非常有兴趣的。他二话不说，开垦血晶果，1颗血晶果下腹，填补了南嫣然和玉因失过心头血给身体造成的亏损。南嫣然拿起了混元莲蓬，给自己的2位慈父剥莲子。这顿饭结束之际，除玉和药王之外，其余的人修为境界皆有松动，身处于灵气浓郁的形成了实质的环境中，时刻被灵气包围环绕，纠缠不休，开灵脉、生灵根及一通大补下来，不进阶实在是说不过去。灵王境之下，南文天和南嫣然连跳3级，分别止于6阶灵视境、8阶灵视境。风兰楚天青位面晋升2阶，分别止于5阶灵视境、7阶灵视境、4阶灵宗境。修为越高，进阶难度自然成倍叠加。灵王境的皮皮和秋云各晋升1阶，分别止于2阶灵王境、9阶灵王境。南嫣然再以1颗破障丹让秋云一举成皇，踏入了1阶灵皇境。自然破障丹也不会少了皮皮和药王的，两人皆不准备现在服。这种珍贵难得的丹药，冲击瓶颈和大境界时服用，才能最大发挥它的价值。父皇，我与你说说我是如何知晓南国出事，以及南国现在的境况。南嫣然知道父皇忧心南国，只是不想在饭桌上扫大家的兴，才忍着没问。当看到冰封的4具遗体，南文天和秋云的眼眶瞬间通红。这是两人醒来以后一直不敢去想的结果。他们不是天真的傻白甜，当时那样的险况完全给不了他们奢望会有奇迹发生的机会。最让南文天无法接受的是，来犯南国的那一行人中有一个极有可能是南雨荣。这个女儿的前科就够令他心惊了，倘若这次的血债又有他的份。一阵难言的死寂之后，南文天闭了闭眼，敛去了眼底的沉痛，哑声道：沈宝，若那个鬼修真的是雨荣，你不必顾及我，只管让他给丧命于他手的无辜之人偿命。南嫣然寂寞了一下，点头：父皇也该回南国了，
不好让人保你外祖父在那坐镇太久。你刚与你义父重逢，留下多陪陪他吧。哦，对了，还不知道此处位于九州哪里？这里在北境沧州与海州的交界处，幽冥之森内围。南嫣然叹了口气，他原本是打算陪父皇和秋云先去仙月宫，后回南国，但知道了鬼修与鬼境的连接，外加义父的人魂极有可能入了鬼境，他准备去一趟鬼境，守株待兔。不知为何，南嫣然总觉得对付南国和打劫万都谷的势力不止一波，抓住那个鬼修，事情或许会明朗许多。沧州，秋云目光一颤，轻声道：少公主，仙月宫在沧州北部主城星斗城内，我想回一趟仙月宫，将云长他们安葬在那儿。好。南嫣然深深地看了一眼冰层中永远睡去的云长三人。秋云小心翼翼地将云长三人的遗体放入空间戒指，南文天也将目光长老的遗体收起，带回南国以后操办下葬事宜。还得麻烦国君先随我去仙月宫了。秋云要护卫在南文天的左右，两人自然不会分道走。南文天摇头：是我麻烦你才对。他的心中无限愧疚，都是为了保护他，穆老和云长他们才……国君不必自责，这种事谁也不想发生。该为之负责的是那些入侵者及他们的背后主使者。秋云眼底掠过一道寒芒，那些肆意破坏他人家园者不可饶恕。随后，秋云取出一张晶莹剔透、其上雕刻着各类乐器的令牌，交给南嫣然。少公主，此为象征仙月宫公主身份的令牌，你把它收好。这不，若有需要，少公主随时可去到仙月宫出示公主令牌，调动宫中弟子。不给南嫣然拒绝的机会，秋云将令牌塞到了她的手上。少公主，你找到了公主的爹娘，你的外祖父母，并解开了公主隐姓埋名、尘封过往之谜，惩治了害她之人。没人比少公主你更有资格持有这枚公主令牌。南嫣然也不是扭捏的性子，她摩挲着手感细腻、样式精美的令牌，沉声道：秋云，谢谢你对我的信任。一个势力对于他的掌权者和继承者来说是助力，亦是责任，两者相辅相成，密不可分。既不愿屈居人下，那么作为上位者又能给底下人带去什么呢？南嫣然眸光深深，不管神魂归位前还是归位后，他一路走来，路途都还算顺利。天赋一骑绝尘，极少有受挫之时，总能化险为夷。这次南国和万都谷双双蒙难，是他顺畅路途上的两个深坑。如何填平这两个深坑，并杜绝此类深坑再度出现，唯有真正强大起来，拥有翻云覆雨的实力。此前南嫣然虽不曾放松过修炼，碰到机缘也尽力的去争取，但始终不曾有过紧迫感。或许是因为他自信在同辈人中无人能及，但显然他的赛道已不只有同辈人的身影。况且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同辈人中未必没有天赋实力能与他相较之人。南嫣然缓缓吐出口气，心前所未有的沉静。虽有了紧迫感，迫切的想要变强，但不代表他要当一颗拧上了发条的螺丝啊。越是这种时候，越要沉着冷静。时刻紧绷，满心满脑刻画着变强两个字，不是南嫣然的作风。玉敏锐地察觉到媳妇儿身上发生了某种变化，他指尖一动，一叠圆形玉牌悬浮在南嫣然的面前。冉冉，这是灵南楼的通行令，拿着它可以搭乘灵南楼的传送阵，不限次数。你想把通行令给谁就给谁，不过再光耀。南嫣然揉了揉眉角，抬眼看向自家对象。好。哦吼，这家伙的霸总语气，不过我喜欢。南文天和秋云面露惊讶，两个人知道南嫣然是灵南楼的名誉长老，现在听玉这话，他也俨然在灵南楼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
南嫣然抬手，那叠玉牌落入他掌心。玉牌正面是灵南楼的建筑外观，背面刻有一个灵字。南嫣然心中一动，想起当初和玉达成交易后，他给他的那枚火焰纹玉牌。他一言去灵南楼出示火焰纹玉牌，让楼主把月石请来以后，就把玉牌还给玉了。那枚玉牌的底部就刻有一个灵字。原来那么早某人就对我透露了自己姓甚名谁了。南嫣然将2枚灵南楼的通行令交给了南文天。南嫣然将2枚灵南楼的通行令交给了南文天。父皇，另一枚通行令给外祖父。好。南文天不禁有些紧张，冉宝的外祖父，那就是他的父亲。接着南嫣然再给秋云1枚，秋云忙摆手：少公主就不用给我，浪费了吧。能不限次数搭乘灵南楼传送阵，想去哪里就去哪里，这令牌的珍贵价值可想而知，怎么能算浪费呢？拿着吧，这样你也能随时往返南国和仙月宫。仙月宫在北境，南国在南境，南北两端中间还隔着地域最辽阔的中州，乘飞行灵器可是要花数月时间的。闻言，秋云不再推辞：多谢少公主和未来姑爷。不用客气。对了，秋云，你知道我娘定居沧州组建仙月宫前的经历吗？抱歉，少公主，公主不曾对我们透露过她的过往。无妨。南嫣然本也没有抱多少希望，她娘这个过往不只是在天鹰帝国的那13载岁月，还有成为英修氏里仙月宫公主之前的时光。那些年精神失常的她娘遇到了什么人，经历了什么事儿，她的精神状态又是如何恢复正常的呢？南嫣然最好奇的还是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儿，才让便宜老爹离开他娘，并且一去不回了呢？秋云曾告诉他，便宜老爹是20年前离开的，那会儿他娘并未有身孕。南嫣然捻了捻手指，感觉有浓浓的迷雾挡在眼前。他娘肯定找到了便宜老爹，不然又怎么会有他和招募的到来呢？如今他15岁，他出生前的那5年间，双亲到底是何境遇？南文天见南嫣然神情几度变幻，不由得担心：冉宝，可是遇到什么难处？这倒没有，我就是在想一些修炼上的事儿。未免给南文天徒增烦忧，南嫣然不欲在他面前多提自己娘亲的事儿。无论事情有多复杂，他坚信那些谜题终会解开。南嫣然抓着南文天衣袖晃了晃：父皇，你们休息一晚，明日再走吧。本想立刻启程的南文天哪受得住啊，一口应下：好好好，都依你。南文天和秋云各自进入一间木屋休息。虽然每间木屋都有2张床榻，但到底男女有别，商玉醒来后的2人自然分开住。南嫣然一转眸，却见皮皮杀气腾腾地瞪着他父皇和秋云住的木屋。稍一思量，南嫣然便知皮皮为何如此了。那2间屋子是那什么荣叶和云姬的？是。皮皮，那2个人不可能还活着吧？若活着，会放过世外天这个洞天福地吗？不知何故失忆在此的义父也会被他们发现吧？闻言，皮皮勾唇一笑，梨涡若隐若现。尊主啊，世外天这方小世界秘境，在你5岁时诞生灵智，任你为主，外人及对尊主包藏祸心者是进不来的。后来咱们出去闯荡大陆，平定天下，驻守9州，不怎么回世外天，不然那俩笨货的异心铁定被天灵发现。南嫣然不免惊讶，人心隔肚皮，再精明老练的人也不敢保证自己看人100%准确。世外天之灵竟能感受到谁对他包藏祸心，旋即南嫣然想到了另一点：外人进不来，那我父皇和秋云是如何进来的？皮皮这几天也在思考这个问题，他将自己的猜测道出：按理说，在尊主你父皇2人将要调进来的那一刻，天灵会将他们弹到断天崖上，他却没有那么做。我想
应该是在他们身上感受到了尊属你的气息吧。皮皮话音刚落，一道不辨男女的空灵缥缈之音随之响起。你还不是太笨呢，皮皮兄。皮皮眉头一挑，冷哼道：哈，终于舍得开尊口了呀，小天灵，我还以为你哑了呢。懒得理你。世外天之灵即天灵转而激动地对南嫣然道：亲爱的主人，回来。南嫣然看不到天灵，却能感觉到有风正温柔地吹拂她的面颊，地上的草儿也亲昵地蹭着她的裙摆，花木竞相舞动，世外天的一切生灵死物都在向南嫣然传达他们的喜悦之情。南嫣然情不自禁地伸出手，一片花瓣落在她掌心，紧接着天空下起了花瓣雨，美不胜收。景美，处于花瓣雨中心的人更美。所有看着这一幕的人心中如是道。花瓣的芳香在鼻端萦绕，南嫣然合眸，享受这一刻的宁静悠然。一句轻不可闻的呢喃自她唇间溢出：好久不见，小天灵。天灵却听到了，险些喜极而泣。倘若他有泪的话，不同于气灵，一方宝地诞生的灵是不可能凝聚人形或者其他生灵的形态。宝地诞生灵智是指宝地活了过来，有了自己的思想，能管理所有自己身上的生灵和死物，并且能够移动，想往哪溜就跑去哪儿。南嫣然一清楚这一点。药王捋着胡须感慨道：老夫在这世外天不知道度过了多少岁月，都不曾听到过此地开口说话，喃一来他就显灵，真不愧是老夫的义女，怎一个厉害了得。正处于宁静悠然状态中的南嫣然闻言，嘴角抽了抽，得，义父也跟皮皮一样，对他有化身夸夸王发展的趋势了。完全不想说话。小天灵，我懂你。小兵深有同感，他载着小团子一灵直一魔直往银装素裹的背面飞去。主人，我们去玩了。去吧，好好玩。珊珊。男人低沉缱绻，夹杂着一丝说不清道不明的情绪的声音在南嫣然的耳畔响起。南嫣然偏头看向身边俊美如天神的自家男朋友，无论看多少遍，男人的这张脸依旧那般颠倒众生，魅惑人心。见少女看着自己失神，玉眼底掠过一抹笑意，还好自己这张脸对着丫头的吸引力足够强，能迷倒她。眼看着媳妇儿身边是人的不是人的越来越多，一个个都来分取他的心神。玉还真怕如此发展下去，某一日媳妇儿会彻底冷落了他。南嫣然又如何不知玉在想什么？男人方才唤他的那一声，将他的心绪尽斩。少女狡黠一笑，灵动的眸子波光流转，忽然问道：玉，我美吗？饶是玉也被南嫣然这突如其来的疑问砸得一愣。这问题这丫头不是问过吗？玉不解媳妇儿再问的用意，不过她的回答始终不变。一眼荡魂。再次听到这4个字，南嫣然的心跳依旧不可避免地漏了一拍。她定了定神，牵住玉的手，与她十指相扣，认真道：我见你亦如此。玉心中像被什么撞了一下，瑰丽迷人的狭长墨眸一瞬绽放万千华彩，巨大的喜悦弥漫在心间。少女如仙乐般悦耳动听的声音仍在继续。一眼荡魂的感觉，为心上人可给予。玉，你就在我的心上，谁也无法取代。所以，你不必患得患失，只要这颗心还在跳动，你每时每刻都被我关注着，又何来忽视冷落？玉总算知道被喜悦冲昏头脑是种怎样的感觉。他现在就是这样的状态，天地间的一切都远去，整个世界只剩下他和他的心上人。他们不像是踩在坚硬的地面，而是浮于云端。
明明没有喝酒，却已微醺。南嫣然难得倾吐心声，每个字都深深地烙印在玉的心底。他的未尽之语，玉一读懂。玉捧起南嫣然的小脸，锁定他惑人的桃花眸，喉结轻轻滚动了一下，哑声道：冉冉，方才的话可以再说一遍吗？他后悔没有录下来。南嫣然耳尖微红，垂下眼帘，避开了玉此刻那能烫进他心里的眼神。什么话我忘了，这家伙还想听第二遍。不管，反正我已经给足了他安全感，他休想得寸进尺。忘了。玉危险地眯了眯眼，唇角微弯。没关系，我会让冉冉你想起来的。璎珞，玉揽着尚未反应过来的南嫣然，乘风而起，一对占尽风华的紫色身影相依相偎，飞往春天所在的东面。药王手中的酒葫芦掉了，他叉腰大吼：天杀的，放开楠楠！皮皮瞪圆了眼睛，吼声比药王还大。蓝颜祸水，放开尊主！魏冕和楚天青相视一眼，皆拳头痒痒，却没费那个力气去吼。开玩笑，就算他们吼破了天，那厮也不会让师妹掉下来。东面一处桃花林中，金贵无双的妖孽男子将瑰丽艳逸的少女抵在一棵桃树上，缠吻不休。久久，两人的唇瓣才依依不舍地分开。冉冉，现在可想起来了。玉无论是表情和语气，都带有一丝意犹未尽之感。南嫣然毫不怀疑，若是自己予以否定回答，这家伙定会再度吻下来，吻到他妥协为止。你欺负我？南嫣然一脸控诉，这家伙哪都好，就是在这种亲密之事上霸道的不行，只一个眼神都让他有一种要被他拆吞入腹之感。欺负？玉沉吟着这两个字，箍在南嫣然腰间的手收紧了几分。难道不是吗？南嫣然扬怒，他却不知，他此刻眸含春水，面染红霞，似怒还嗔的模样，在玉的眼中愈发令他心荡神摇。冉冉，如果这是欺负你的话。玉边说边一下下轻啄着少女诱人的红唇。那我可要欺负你一辈子。不止这辈子，永生永世，你都只能被我欺负。南嫣然被玉语气中的占有欲和决心镇住了，不过他的占有欲又何曾低过呢？跟这个家伙比起来，也是不相上下的。南嫣然努力抑制想要上扬的唇角，瞪了一眼玉，若不抄小路把南文天和秋云送出幽冥之森，让两人自己由幽冥之森内围走出去，且不说安全问题，光是时间就会很久。5日后，南嫣然几人已经出现在了幽冥之森外部。南嫣然是打算将南文天和秋云送到离幽冥之森最近的苍羽城临南楼中的。看着他们乘坐传送阵去仙月宫所在的星斗城，也好放心。南文天和秋云却不想再麻烦南嫣然，毕竟都已经出了幽冥之森了。然宝啊，送到这里就可以了，回去吧。不是要去鬼境吗？别让你义父他们久等了。少公主请放心，我和国君很快便会到苍羽城。见两人坚持，南嫣然只好作罢。他抱了一下南文天，不舍道：父皇，秋云，你们保重。我们会的。南文天看向玉，郑重道：灵玉，然宝就交给你了，保护好他。南嫣然一呆，面色有些赧然。玉直视着南文天的双眼，定不负你所托。他当然会照顾好自家媳妇儿。好，记住你的话。小情侣眉梢眼角都流淌着情意，南文天如何看不出他们感情甚笃？他只愿自家闺女儿能平安喜乐，得偿所愿。南文天坐上飞行灵气，敛去眼里的不舍。走了，然宝，咱们下回见。少公主，再见。
再见。南嫣然目送着两人的身影远去，心中一阵怅然。上次出发去天鹰帝国，道别之际也没此刻这种感觉。或许是因为他们差点阴阳相隔。玉抬手戳了戳南嫣然软乎乎的脸颊，转移他的注意力。姗姗，你父皇把你托付给我了，你要对我负责。南嫣然在玉的腰间拧了一把，哼，说的我对你没负责任似的。玉捉住媳妇儿的无敌狠手。这回有长辈认证。没长辈认证也不影响你黏我呀，你可不是规矩的人。南嫣然冷哼一声，绕到玉的背后，跳到他背上。不想走路了，你背我。玉微微一愣，旋即托起南嫣然的双腿细弯。媳妇儿这有些孩子气的一面，令他不由得失笑。求之不得。靠在玉宽阔的背上，南嫣然感到无比安心。小兵酸得浑身的毛都要掉下来了，心中一个劲儿的嚷嚷蓝颜祸水，把青青主人哄的是晕头转向。二人一鸟折返幽冥之森。玉，南文天和秋云却不想再麻烦南嫣然，毕竟都已经出了幽冥之森了。然宝啊，送到这里就可以了，回去吧。不是要去鬼境吗？别让你义父他们久等了。少公主请放心，我和国君很快便会到苍玉城。见两人坚持，南嫣然只好作罢。他抱了一下南文天，不舍道：父皇，秋云，你们保重。我们会的。南文天看向玉，郑重道：灵玉，然宝就交给你了，保护好他。南嫣然一呆，面色有些赧然。玉直视着南文天的双眼，定不负你所托。他当然会照顾好自家媳妇儿。好，记住你的话。小情侣眉梢眼角都流淌着情意，南文天如何看不出他们感情甚笃？他只愿自家闺女儿能平安喜乐，得偿所愿。南文天坐上飞行灵气，敛去眼里的不舍。走了，然宝，咱们下回见。少公主，再见。再见。南嫣然目送着两人的身影远去，心中一阵怅然。上次出发去天鹰帝国，道别之际也没此刻这种感觉。或许是因为他们差点阴阳相隔。玉抬手戳了戳南嫣然软乎乎的脸颊，转移他的注意力。姗姗，你父皇把你托付给我了，你要对我负责。南嫣然在玉的腰间拧了一把，哼，说的我对你没负责任似的。玉捉住媳妇儿的无敌狠手。这回有长辈认证。没长辈认证也不影响你黏我呀，你可不是规矩的人。南嫣然冷哼一声，绕到玉的背后，跳到他背上。不想走路了，你背我。玉微微一愣，旋即托起南嫣然的双腿细弯。媳妇儿这有些孩子气的一面，令他不由得失笑。求之不得。靠在玉宽阔的背上，南嫣然感到无比安心。小兵酸得浑身的毛都要掉下来了，心中一个劲儿的嚷嚷蓝颜祸水，把青青主人哄的是晕头转向。二人一鸟折返幽冥之森。玉，我问你啊，我们初见的时候，为何你告诉我的是真名，而不是司空境那个马甲名？南嫣然好奇地问。想也知道，在认识他之前，除了岳长老，应该没人知道他的真名。对他一见钟情这个原因排除，他和他都是在日渐相处中彼此相互吸引的。玉认真地想了想，缓缓道：其实我也不知道。没来由的就说了真名，当时他也有些没反应过来。你不知道？好吧，我猜啊，可能是因为你吸收了我不少心头血的缘故。什么？主人，蓝颜祸水啥时候吸收了你不少心头血啊？小兵懵了。南嫣然的两兽两植物平日并不进黑域空间，不想和玉大眼瞪小眼，因此小兵也就错过了那日玉向南嫣然展示自己第二形态之魂花之事。看着小兵懵逼的样子，南嫣然唇角一勾，
坏坏的道：“在你与他争是宝贝分量重还是心肝分量重的时候。”心肝，宝贝。小兵脑袋发晕，差点一头撞上前面的一棵树。天啦噜，主人方才说了什么？小兵的小心脏颤抖不已，他只和某位死不开花的小浇花有过心肝宝贝之争。别告诉他蓝颜祸水是小浇花。南嫣然继续逗自家的兽兽：“小冰冰，就是你想的那样，惊不惊喜？”小兵犹抱一丝希望。主人，你在跟我开玩笑，对不对？倘若是真的，我只有惊，木有喜呀。没有哦，主人，我在很严肃的告知你这件事儿。小兵承受不住这个打击，鸟眼翻白，直挺挺的掉落在地上，晕过去了。啊，不是吧，竟然吓晕了。玉悠悠的瞥了一眼小兵，面色不改道：“惊喜过度吧。”刚恢复了一点意识的小兵听到玉的话，胸口一梗，再度晕了过去。意识消失前的最后一个念头是：不管是1000年前还是现在，我都没能争得过这朵新计划。吾还在。蓝嫣然隔空一抓，将小兵收进了空间。他着实没想到玉是小浇花这件事儿会给小兵带来如此大的冲击力。什么惊喜过度啊，明明就是惊吓过度。听到少女的嘀咕声，玉唇角微扬，那只鸟想跟他争宠，纯属想不开。小兵不在线，好在南嫣然记得回世外天的路，玉就这么背着南嫣然到了断天崖那儿，才把人放下来。回城的这几天，南嫣然不是没让玉把他放下，奈何某人就是不答应，南嫣然也就由着他了，在他背上当了几天废人。小兵早就醒转了，只是一直不敢出声。他万万没想到，以为下落不明的小浇花竟然比他还要早与主人重逢。不仅如此，花还变成了人，俘获了主人的芳心。主人为何要想不开去辣手摧花呀？南嫣然和玉跃下了断天崖，回到世外天，最高兴的莫过于药王了。10日未见，他别提有多想念自家小闺女了，因此还憔悴了几分。若不是皮皮和魏冕等人都在，药王还真怕南嫣然会一去不回。南嫣然一回来，就被自家义父大餐伺候。那些外面遍寻不着的稀罕物，如流水一般的摆在了南嫣然的面前。南嫣然心中既温暖又好笑，眨巴着眼睛：“义父，您不是让我来照顾您的吗？做饭什么的，还需你亲力亲为啊。”啊！药王胡须一抖，声音发飘：“义父有这么说过吗？不记得了。”他一拍大腿：“哎呀，人老了，记忆力也变差了。”总之，老爷子绝不承认自己有说过要使唤小闺女的话。小闺女柔柔弱弱，他哪舍得让她干活呀？只恨不得将所有的宝贝都捧给她。南嫣然忍俊不禁，这就是家有一老如有一宝吧。皮皮暗暗撇嘴：“切，我就说嘛，药王老爷子女儿奴的属性是刻在骨子里的，便是失忆了也分毫不敢。这不，谁上赶着伺候谁还不一定。”饭桌上，众人商量着去鬼境的事。大家已经知晓药王人魂缺失，药王这些天用尽各种办法想要恢复记忆，却都无果。脑海中只模模糊糊地闪过一句话：“阴阳咒，找到了解咒之法。”这句话一出，南嫣然和皮皮面色瞬变，失声惊呼：“什么？”玉植珠的手已微微一紧，见南嫣然如此反应，药王立即问道：“那什么阴阳咒与你有关？”“与我有极大干系。”南嫣然开了玉一眼，在座的都是信得过之人，但阴阳咒毕竟是玉的一个致命弱点，若玉不愿这个弱点为人所知，南嫣然当然不会说。冉冉，无妨。玉摄人心魄的黑眸浮现一丝淡笑：“
你会保护好我，不是吗？明知故问，南嫣然语气嗔怪，心中不可谓不动容。欲对他信任至此，连带着不介意在他的亲友们面前暴露攸关性命的隐秘之事。这个男人呐，楠楠，你俩在打什么哑谜呀？义父，是这样的。听完南嫣然的话，除知情者皮皮外，其他人不无震惊。那阴阳咒竟如此可怕邪恶。众人看着南嫣然，又看看玉，一方愿为另一方转移邪咒至自己身上，这对有情人又有着怎样的羁绊呢？药王语气沉沉：楠楠呐，义父这记忆是非恢复不可了。他本想着即便记忆不全，如今这样也很好。可是以前的他找到了解除阴阳咒之法，且不说林玉是自家小闺女的心上人，只冲着他为楠楠转移阴阳咒这一点，就值得自己寻回记忆，为他解咒。皮皮一手托腮：难道您老爷子是在为尊主找到解咒之法时失了人寰？偏偏祸不单行，尊主也陨落了。时间线应该是这样。南嫣然心中有千言万语，最终只汇成一句：义父，谢谢您。若义父是因他而失了人魂，失忆1000年，光是想想南嫣然就难受不已。药王虎着脸：楠楠，不许跟义父见外，更不许难过。他瞪了皮皮一眼，都怪这个臭小子多嘴乱猜，害楠楠多想。皮皮也很后悔自己多嘴啊。尊主，我就随口一说，你别……南嫣然挤出了一丝笑容：我没事。即便皮皮不说，他又怎么可能会想不到呢？他的直觉很准，事情十有八九正如皮皮所说。看着这一幕，楚天青感动之余，心下不由得生出几许艳羡。亲人当如是。突然，眼前的碗里掉入了一只大鸡腿，未免斜睨着楚天青：给你夹鸡腿，不用太感谢师兄我。哦。楚天青顿时啥情绪都没有了，专心致志地在对付鸡腿上。这顿饭结束之际，众人对于如何入鬼境有了初步的计划，那便是由会鸟语的风兰向幽冥之森的鸟儿探寻一切有关鬼境的消息。当初在凌霄宗内门秘境中，南嫣然也是借由此法获知了青灵国所在的方位。若鸟儿们不曾听闻过鬼境，对此一无所知，那便说明幽冥之森有去往鬼境的通道这一传闻是假的，他们一行人也就不必在幽冥之森浪费时间，改想别的办法。将要离开世外天，别的还好，药王唯一舍不得的是自己精心打理的千亩灵田。灵田里种植着各种珍贵的灵药、灵植等。没有一个医师、丹药师会不爱他。皮皮也算了解药王，看出了他在想什么，忙道：嗨，老爷子，你不用发愁，尊主有一空间神器，活的死的无论什么都能装进去，别说那千亩灵田，就是整个世外天也能打包带走。闻言，药王眼睛一亮，立即向南嫣然求证：楠楠，这小子说的可是真的？义父，皮皮没有骗您。好，好，好。楠楠，那明日咱们离开时，你把这世外天移进你那神器里。太好了，主人，我要跟你走。没问题。南嫣然想到空间里的天灵泉，心中一乐，不知这俩会说话的一泉一宝地能发生怎样的碰撞。南嫣然没能看到天灵泉和世外天之灵的碰撞，在他把世外天移进黑域空间后，天灵为搬家而兴奋欢呼的声音就消失了。任南嫣然怎么呼唤，都没有得到天灵的回应。置身于仙境一样的世外天中，天灵泉倒是开心的不要不要的。哇咔咔，仙女姐姐，我好喜欢这地儿，谢谢你把它移进来。喜欢就好。南嫣然面露沉思，
天灵为何进了空间就没声了？难道是因为乍一搬家，水土不服，陷入沉睡状态？一时半会儿想不明白。南嫣然暂且压下疑虑，他一抬眼，对上了几双满含震惊的眼眸。尽管知道南嫣然有可容纳世间万物的空间神器，可亲眼看到世外天从他们眼前消失，药王、皮皮等人还是惊到了。那么大的世外天哪，一眨眼就挪走了，他们今儿个也算是大开眼界了。南嫣然挥了挥手，都回神了。再一打量四周，没有了世外天后，他们身处的只是一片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山谷。药王大手一挥，走，出谷。一行人凌空而起，往断天崖上飞去。飞了许久，众人双足得以触地。这会儿南嫣然一行没走来时的那条小路，而是正式在幽冥之森活动起来。树木参天，兽鸟鸣啼，光影交织，阴森诡谲。幽冥之森对于冒险分子有着天然的吸引力。一行人在森林中辗转3天后，风兰不负所望，从鸟儿们的口中打探到了有关鬼境的消息。每月最后一日，幽冥之森内围的西北方向会凭空出现一条虚无冥河，冥河上有一个摆渡老翁，名为龟仙人，其可将人引渡至鬼境。龟仙人的性格古怪，不收灵石灵晶，想去鬼境者需要提供一样他能够看得上眼的东西，就可以被他引渡，算作船资。历来不想付船资强逼龟仙人引渡自己之人，皆被龟仙人所斩杀。龟仙人只会在此停留1个时辰，时间一到，他就会和虚无冥河一同消失。闻言，几人脸上都来了几分兴致。皮皮眉头一挑，龟仙人，有意思。今日15，离月底还有半个月，后半个月我们在这里好好历练一下吧，提升实战能力。好，正有此意。大家都没有意见，反而跃跃欲试。行走在幽冥之森，不需要主动去找灵兽妖兽陪练，嗜血凶残的兽类会闻着生人的味道自己找上门来。接下来的半个月，除玉和药王，南嫣然几人开启了历练之旅。他们每个人选择对战的灵兽妖兽只有一种，实力比他们强，却又不强到他们拼死都战胜不了。如此既能提升他们的实战能力，又可激发潜能，巩固根基。那些实力不如南嫣然几人，或与他们相当，或强到他们没可能战胜的灵兽妖兽，皆由玉和药王料理。受伤是在所难免的，毕竟对战的是比自己强悍的兽类，每一次胜利都经过了苦战。不过有药王和南嫣然在，大家自然是打最狠的架，用最好的疗伤药。时间疏忽而过，转眼便来到了月底。南嫣然一行人由处于内围东南方向的断天崖来到了西北处，历练暂告一段落。他们不久前才全体进阶，现下虽未进阶，战力却不可同日而语。不仅巩固了上回进阶后的修为境界，根基和发展出的实力没有半点悬浮，还能够越界可敌。虚无冥河在哪儿呢？皮皮举目四望，就在他话音刚落时，密林上空一条一望无际的漆黑河流横贯而出。南嫣然眯了眯眼，想必那就是虚无冥河了，我们过去吧。一行人踏风而上，很快便到了虚无冥河近前。神识一探，这虚无冥河长度不知几何，宽有1000米。楚天青望向某个方向，看，那个老翁应该就是这虚无冥河的摆渡者龟仙人了。南嫣然等人循着他的目光望去，一名面容古板、背脊微微佝偻的老翁撞入他们视线中。老翁头戴斗笠，着一身灰褐色衣袍，立于虚无冥河之上，颇有几分遗世独立的仙翁风采。虚无冥河边上不止南嫣然一行人，想入鬼境者不在少数，形形色色的人都有，大部分都是鬼修。一名鬼修双手举着一枚储物剑，恭敬道：
龟仙人，您看看这里面可有您中意之物？龟仙人淡淡的目光落在那鬼修身上，神识往他手上的储物戒里一扫，微微摇头。那鬼修顿时面露黯然，转身离去。接下来又有几人向龟仙人献宝，却无一例外，没有一件宝物被龟仙人看上眼。见状，未免压低声音：“这位龟仙人的喜好，难以捉摸呀。”那几个献上的宝物种类繁多，其中不乏价值连城之物，龟仙人却不为所动。他应该不是看东西的价值，而是平心而定，即便是个破石头，只要他喜欢也会收。应该是这样。那我们要以什么东西作为传资啊？身为一只以宝物为食的貔貅，皮皮有的是宝贝，可若人家不需要，我先试试。南嫣然拿出一只小玉瓶，瓶内是天灵泉。他掀开瓶塞，龟仙人，不知此物可入你之眼？龟仙人神识探来，眸色微动。那瓶中之水灵气氤氲，只是闻一下便神清气爽。南嫣然已经在思考，若被拒，下一个该选何物？忽然手上一空，小玉瓶连同瓶塞被龟仙人取走了。龟仙人古板的面上依旧没什么表情。此物老朽要了，上来吧。南嫣然被一股大力带上了虚无冥河，落在龟仙人的旁边。这速度快的南嫣然都有些没反应过来，这就成了。南嫣然看了一眼脚下浓黑如墨的河水，对龟仙人道：“龟仙人，此物我不止一瓶，你可还需要？若需要，我的几位同伴可对应几瓶此物。”天灵泉初次服用有洗精伐髓之效用，后续服用滋养血肉筋骨，静气养神，对身体大有裨益。龟仙人不由得看了一眼南嫣然，他向来不怎么留意自己引渡之人，只收合心意之物。引渡之人是阿猫阿狗牛鬼蛇神都与他无关，不过这个小丫头……行。龟仙人手一挥，将药王和皮皮他们带上了虚无冥河。南嫣然眉眼一弯，也很爽快地取出了几瓶天灵泉，交给龟仙人。药王等人松了口气，齐齐地朝南嫣然竖起了大拇指。方才看着南嫣然被从他们身边带离，他们着实怕拿出的东西不能令龟仙人中意，从而与他分离。好在事情顺利，虚无冥河边上的人见状，羡慕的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那小丫头给龟仙人的究竟是何物啊？居然一下子让他一行人全都踏上了虚无冥河。众人心思立即活络了起来。既然龟仙人如此青睐那小丫头提供的传资，他们何必再浪费时间去赌他古里古怪的眼光，直接走捷径就是了。龟仙人只在此停留1个时辰，时间刻不容缓。众人纷纷冲南嫣然喊道：“姑娘，江湖救急，可否与在下以物易物呢？”以物易物？南嫣然眸光一动，觉得也不是不可以。南嫣然看了一眼面色淡淡，像是万千纷扰与己无关的龟仙人。这些人就不怕与他换取天灵泉后，龟仙人却不需要天灵泉了吗？那样的话，他可概不负责。诸位，想以物易物，那便亮出你们手中之物，若有能打动我的，我便与你们交换。好，姑娘是个爽快人。姑娘，看我看我，不知我这堆东西里头可有能入你法眼之物？哪儿去？哎，姑娘看我，我这儿有。这人开始声情并茂地介绍起自己的宝贝，可惜没有一件能让南嫣然心动。那两人见南嫣然不为所动，失望极了，只能够将希望寄托在龟仙人的身上。或许龟仙人有看中的呢，结果让两人不甘，却又无可奈何。龟仙人也没看上他们的东西。见状，剩下的人心中忐忑不已。这个小姑娘年纪不大，眼光却是奇高无比呀。但为了能入鬼境，无论如何他们也不会放过这一丝希望的。姑娘，看看我的。还有我的。我。场面热闹非凡，南嫣然俨然成了此处的主角。正牌主角龟仙人对此恍若未闻，一副游离于尘世之外的姿态。
尊主啊，这些人手中但凡价值……碍于龟仙人就在旁边，皮皮这话是传音给南嫣然的。南嫣然本也有些意兴阑珊了，闻言决定终止这场以物易物。就在这时，低沉沙哑的男声响起：“姑娘，鬼境内灵气稀薄，你一行人皆为灵修，且容颜气度极为大眼。对鬼境里的鬼修和鬼物们来说，你们就是大不完呢，100%会被他们缠上，无休无止。我这儿有几件能遮掩你们灵修身份并散发鬼修气息的斗篷，不知姑娘可有意向？”说着，这人朝南嫣然抛出一件斗篷。姑娘先验验货，再回复我吧。南嫣然接住斗篷看了看，斗篷是黑色的，样式就是市面上最常见的那种。尊主，我来试试。皮皮拿过斗篷套在身上，斗篷根据皮皮的身形自动调整至与他契合的大小。只一瞬间，在众人眼里，皮皮不再是灵修，而是实打实的鬼修。药王点了点头：“此物倒确实是有必要的。”南嫣然也有了决断，不想在鬼境被当成异类，麻烦不断。这斗篷他们还真得人手一件。冉冉，我不需要。南嫣然知道玉可以隐匿身形，谁也察觉不到他的存在。他握了握玉的手，表示明白。南嫣然看向斗篷的主人，对方亦身着一样的斗篷，不知其本身就是鬼修呢，还是被斗篷遮掩的灵修。长着一张大众脸，扔在人堆里便寻不见的那种。南嫣然取出几瓶天灵泉，对那个人道：“这位道友，成交。”那人脸上并无意外之色，像是料定了南嫣然他们不会拒绝。他未再多言，朝南嫣然拱了拱手。双方交换易换之物，不一会儿，除玉外，南嫣然几人都已套上了黑斗篷，化身鬼修。当然了，他们一旦与人动手，使用的灵力不可避免会暴露灵修身份。南嫣然在对其他人说道：“诸位，你们手上并无我所需之物，以无异物便到此为止。”众人大失所望，长吁短叹，亦有人心下不忿，暗恨南嫣然不识抬举，但顾忌龟仙人不敢动手。毕竟南嫣然已经踏上了虚无冥河，是龟仙人的引渡者，而那大众脸斗篷男以1瓶天灵泉获得了被龟仙人引渡的机会。看着斗篷男成功踏上虚无冥河，众人震动不已。龟仙人果然十分喜爱那不知为何物的东西，奈何那个小丫头看不上他们手上之物，不会与他们交换。不过这个斗篷男还剩下几瓶，于是众人转换目标，盯上了斗篷男，想与他以物易物。也有几名灵修想要他的斗篷，愿高价购买。斗篷男神情冷淡：“不换不卖。”话落便闭上双目，不再理会他人。斗篷男并不知道自己以几件斗篷换来的几只小玉瓶里装的液体是什么，但见龟仙人如此钟爱此物，想来绝非凡品，他岂会将其易换？斗篷的话，他只剩下一件，得留作不时之需，当然不会售卖。若非那个姑娘一行人中有一人不需要斗篷，他连一件都剩不下。两头都碰了钉子，众人只能回归正轨，让龟仙人重新当正牌主角。不得不说，龟仙人佛系极了，丝毫不在意自己被抢了风头。当然了，他的淘汰率与他的佛系成正比。几十个人，只有2人呈上的一堆物品中，各有一样被龟仙人看中。2人欢欢喜喜地踏上了虚无冥河，其他人唉声叹气地离开。热闹的场面逐渐趋于安静，最终虚无冥河边上只剩下1人。南嫣然注意到，此人是方才唯一没参与与他和斗篷男以物易物之人。其一裘黑色劲装，看身形是个男子，头戴围帽，围帽上垂下的黑纱将他的面容遮挡住。他周身散发出的凛冽阴寒气息，表明他是个强大的鬼修。见河边只剩下自己，
黑衣男子开始行动，他右手手腕翻转，掌心出现一截暗紫色的木头。龟仙人，请鉴赏。黑衣男子的声音冰冷无波，却不难听出音色很好。龟仙人淡然的目光在触及那截暗紫色木头时轻轻移动。引魂木。南烟人也不知是不是错觉，龟仙人说引魂木3个字的时候，眼角余光似瞥了自己义父一眼。这时他收到了玉的传音。冉冉，引魂木可为魂魄不全之人，指引缺失的魂魄所在方位。南烟染心跳骤急，引魂木竟有这般作用，对失了人魂的义父来说绝对是不可或缺之物。就在南烟染激动之际，龟仙人收下了引魂木，将黑衣男子带上了虚无冥河。南烟染大脑飞速运转，引魂木如此稀罕，他不确定龟仙人是否愿意用它来交换天灵泉，但无论如何他都要尽力争取。南烟染看向龟仙人，正欲开口，忽然沁人神魂的酒香味在这方天地弥漫开来。众人凝神看去，酒香味的来源赫然是药王手中的酒葫芦。药王大口饮酒，对众人的目光浑不在意。龟仙人鼻翼翕动，眼眸微亮，古板的面上隐隐流露出一丝渴望。南嫣然捕捉到龟仙人细微的神态变化，心头一动，这酒是义父亲手所酿，香沁神魂，回味无穷。它有一个极好听的名字，枕星河。饮之有徜徉九霄云外，速枕星河之感。龟仙人，那节引魂木，不知您可否割爱？南嫣然此时开口，已有了几分把握。不论您有何条件，我们都会尽力满足您。此言一出，除南嫣然这边的人之外，其他人皆面露惊诧之色。跟龟仙人谈条件，这丫头挺勇啊。不料龟仙人却应道：引魂木可以给你，老朽的确有一要求。您说。龟仙人看向药王，老朽要他手中之酒的酿制配方之配。意料之中的要求，南嫣然朝药王眨眨眼。义父，药王二话不说，取出一块锦帛交给龟仙人。锦帛上一行行鎏金字体跃然其上，正是枕星河的酿制秘方。药王嗜酒如命，这种独门秘方更是不会与人分享。不过天大地大，自家小闺女儿最大，只要是小闺女儿想要的，他这老父亲都会给她弄来。龟仙人凝肃的面庞稍稍松缓，小心收好锦帛之后，将引魂木给了南嫣然。南嫣然道了声谢，旋即将引魂木塞到了药王手上。义父，拿着。那，这是给我的。药王摩挲着手中的暗紫色木头，脑海灵光一闪，引魂木，引魂。药王立刻明白过来，原来他家囡囡要这引魂木是为了他。南嫣然莞尔，义父，这可不是我的功劳，是您的酒太有魅力。药王将引魂木放入怀中，我不管，这就是囡囡你孝敬我的。好，您说什么是什么。南嫣然自然不会在这种事上与药王争辩，反正也辩不过。他在自家义父的眼里，那是哪儿都好，十全十美，哦不，万全万美。那，这引魂木要怎么用啊？完全没动静呢。有外人在，药王遂传音给南嫣然。南嫣然安抚道：没动静，说明您的人魂不在九州外界，而是在遗迹、秘境之类隔绝外界气息的小世界中。只有到了您的人魂所在的小世界，引魂木便能够为您指引方位。这都是从玉那里知道的。药王了然。如此看来，那异魂还真极有可能在鬼境。南嫣然点了点头，他也是这么想的。而看似闭目养神的大众脸斗篷男，实则眼帘悄悄掀开了一条细缝，不动声色地留意着南嫣然一行人。
他无人看到的眼底深处布满了贪婪。陆续有人来到了虚无冥河，南嫣然他们没有再关注那些人和龟仙人的献宝鉴宝流程。龟仙人果然只在此停留了1个时辰整，一分不多，一分不少。时间到，众人只见龟仙人摇身一变，化为一只巨大的玄龟，玄龟一头扎入了虚无冥河，激起千层浪。众人尚未来得及反应，就被玄龟驮着，风驰电掣般消失在幽冥之森。坐在龟背上，南嫣然有种进入异空间之感，四周一片浓稠如墨的黑，凝聚双目也只能够看清身边人的脸，耳边是乌龟疾驰带动的浪潮声，吹拂在身上的风阴寒刺骨，似欲将人浑身的血液冻结。空气中只有浓重的阴气，灵气少得可怜。南嫣然觉得他们现在所处的环境才是真正的虚无冥河，出现在幽冥之森的虚无冥河应该只是一道缩影。那么过了这真正的虚无冥河，他们也就到了鬼境了吧。南嫣然靠在玉的怀里，跟他悄咪咪地摇耳朵。没想到龟仙人的真身竟真的是只玄龟。玉一早便看出了龟仙人的真身，不过这与他们无关，也就没有跟南嫣然说。此时媳妇儿提起，玉淡淡的道：他的确像是获得过某种仙缘，看来是个有故事的人啊。南嫣然倒也不怎么八卦别人的事儿，感慨了一句，继而闭目冥想，修炼精神力。有人出声询问：龟仙人，多久能到鬼境啊？12个时辰后。龟仙人的时间观念可谓强到了极点，分秒不差的在12个时辰后停下了疾驰的身影。四周浓稠的黑暗褪去了些许，众人得以看清，在龟仙人的前方有着一个万分诡谲的圆形黑洞。黑洞另一边便是鬼境，尔等进去吧。10息后，老朽会恢复人形。虚无冥河上净空，掉入冥河被其吞噬者，老朽概不负责。闻言，本对那黑洞有些惴惴不安的人立即以大鹏展翅之姿跃入了黑洞，生怕晚了一步，龟仙人变成人后没了支撑点又无法御空的他们会掉入冥河。南嫣然一行人和那名头戴帷帽的鬼修卡着10息的点进入了黑洞。进入黑洞的那一瞬，思吉去到另一头时可能身处高空，南嫣然一行人调动灵力做好了御空的准备。结果出乎他们意料，进黑洞的感觉完全就像是在跨过一个台阶。这之后，双足非常平稳地站在了地上。这一头没有太阳，天空阴沉沉的，但好过虚无冥河那一头浓稠如墨的黑暗，能正常视物。南嫣然目光一扫，松了口气。义父、皮皮师兄、风兰还有自家男人都在，他们一行人没有分开。玉已经隐匿了身形，只有南嫣然他们能看到他，他们能看到。皮皮纳闷：怎么只有我们？那几个比我们先一步出黑洞的人呢？楚天青打量着四周，也不见黑洞啊。未免理了理身上的黑斗篷，如此重的阴气，这里就是鬼境无疑了。阴煞城。药王捋了捋胡须，看着某个方向。老夫还以为鬼境都是荒山野岭，竟然还有城池。南嫣然顺着药王的目光望去，只见在他们100米开外，有着一座高耸漆黑的城墙，城门上顶立着阴煞城3个鎏金大字。南嫣然收回目光：义父，鬼境既然有活人鬼修，当然不会住荒山野岭，为了让自己住得舒心，肯定会修建城池啊。也是。南嫣然正欲问药王引魂木可有动静，谁知阴煞城城墙上的守军却注意到了他们这一行人。其中一名守军大喝一声，厉声道：你们几个好大的胆子！今日王上大婚，尔等竟敢在城外徘徊，不入城祝贺！
南嫣然几人齐齐无语，这叫什么事儿啊？不等南嫣然他们溜之大吉，一部分守军飞下城墙，将他们团团包围。方才开口的那名守军阴恻恻的道：皇上大婚普天同庆，尔等也不例外，还不快快入城祝贺皇上？南嫣然几人都惊了，还有这种强行要祝福的操作？几人传音通了个气，点头：我等这就入城祝贺。在搞定正事前，南嫣然他们本着能不动手就不动手的原则，一旦动手势必暴露灵修身份，麻烦无穷，倘若被通缉，还是挺影响办正事的。守军们对南嫣然几人的识相很满意，将他们送进城后，还不忘提醒：王上王后的花车快开始游街了，你们在路边看着时得虔诚祝福，记住了。若不是吾等将士得守城，这种好事儿哪轮得到你们？守军们满脸遗憾地飞上了城墙，南嫣然几人僵着脸往城中而去。城内布置的一派喜庆，喜悦阵阵，伴随着臣民们的欢呼祝福声，倒是热闹至极。每条街道两旁都站满了人。南嫣然几人随意进了条街道，低调地站在了人群后，无聊地听着众人的议论。咱王上闭关10几年，出关后第一件事就是娶亲，不知道王后是何等天仙般的人物，能让王上倾心呢？花车马上就要到了，王后长什么样，一会儿不就能看到了？吹吹打打的喜悦声由远及近，所有人激动不已。来了来了，王上王后的花车来了！一辆由2头巨蜥兽拉载的华丽花车缓缓驶来，花车两旁随行的侍女一手挽着花篮，一手抛洒着篮里的鲜花花瓣。身着大红喜服的一对新人端坐于花车上，面带微笑地接受着臣民们的祝福。南嫣然兴致缺缺，低头看自己脚尖，并没有给花车上的新人眼神，尽量降低存在感。他手腕上的千机魔藤却动了动。主人，那个王后有点眼熟呢。啊，眼熟？南嫣然挑了挑眉，漫不经心的目光投向花车。女人秀丽的容颜映入眼帘，南嫣然眸色一凝，这张脸她好像见过。凭着过目不忘的绝佳记忆力，少顷，南嫣然在脑海中找到了那张脸所对应的人。南嫣然淡然的眉眼染上了震惊，那个王后竟与南雨荣的生母玉萍长得一模一样。目光紧盯着花车上的王后，南嫣然一时颇有些惊疑不定。玉萍在南雨荣8岁那年因病离世，世上不可能有2个长相一模一样却毫无关系的人，所以这个王后和玉萍究竟是何关系？亲生母女就算长得再像，也不至于完全一样。难不成玉萍还有个双胞胎姐妹？亦或是这王后就是玉萍？南嫣然微微蹙眉，但王后就是玉萍的话，问题来了，这王后并非魂体，而是实打实的血肉之躯。若玉萍当年离世后魂魄未入轮回，而是来到了鬼境，成为鬼修，即便她资质再逆天，只短短8年，想要重塑肉身，无异于天方夜谭。南嫣然倒也没有因此就排除王后是玉萍的可能，毕竟大千世界无奇不有，兴许有什么她不知道的重塑肉身之法呢？南嫣然目光微偏，看向阴煞王，这一看她不由得眉心一挑。千机魔藤自然没见过玉萍，他之所以说玉萍眼熟，是因为南雨荣的相貌与其有7分相似，而另外3分，南嫣然在这个一身喜服也掩盖不住阴煞死气的阴煞王脸上看到了，极度吻合，尤其是眼睛，南雨荣的眼睛与这阴煞王的眼睛简直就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南嫣然呼吸微沉，有些不敢相信心底深处的那个猜测。究竟是我想多了，还是事实真的如我所想？花车渐行渐远，这条街的民众们停留了一会儿后，纷纷赶往酒楼吃席。
为贺阴煞王大婚，城中各大酒楼免费置办流水席，宴请所有臣民。玉捏了捏南嫣然的手，冉冉，你好像很关注花车上的人。药王也注意到了这一点。楠楠，怎么回事啊？难不成师妹认识对方？我怀疑。冉冉，你的直觉一向很准。如此说来，应该8九不离10了。尊主，倘若你那二姐真是阴煞王的女儿，父母大婚，她此刻会不会就在这城中？有可能啊，师妹说过，带头血洗南国皇宫的那个女人极有可能是她二姐，而且对方就是鬼修。巧合多了，那便不是巧合了。南嫣然眉目寒霜，周身漫出了一层冷意。南雨荣若在这城中，那可真是太好了。这时，一道阴冷邪肆的声音在南嫣然一行人的身后响起：“几位原来在这儿啊，还真让在下一通好找。”南嫣然几人暗叹一声，脑海里不约而同地浮现出同一句话：找麻烦的人来了。转过身，看到说话之人，南嫣然眯了眯眼：“是你？眼前这个人可不就是用能掩盖灵修身份、伪装鬼修的黑斗篷，换取天灵泉的大众脸斗篷男吗？”找我吗？皮皮语气玩味。有何贵干？大众脸斗篷男笑了笑，压低声音道：“几位若不想暴露灵修身份，还请随在下过府一叙。切记，莫要轻举妄动。王上大婚，城中布防可是前所未有的严密。在下若是喊上一嗓子，明晃晃的威胁呀！南嫣然几人相视一眼，眼中传达着同一讯息。这货莫不是老寿星上吊，嫌命长？南嫣然正好想找个人打听南雨荣的事儿。这个男人的出现可以说是打瞌睡时有人送枕头。皮皮假装惊慌，急道：“别，兄台，有话好说，别喊。”是啊，我们这便去你府上坐坐。大众脸斗篷男目露满意。这就对了，走吧。男人显然没少干这样的事儿，认定自己已经拿捏住了南嫣然他们。然而他却不知道，请神容易送神难呐。半个时辰后，南嫣然一行人跟着大众脸斗篷男去到了一处戒备森严的地界，10来座城堡屹立其中，尤以最中间那座最为气派壮观。男人出示一张令牌之后，守保护卫恭敬放行。左护法请。南嫣然眉头一挑，左护法？这地界，这称呼，再加上这满眼的红绸红灯笼，男人的身份已经很明显了。这是阴煞王的地盘，他则是阴煞王的左护法。除了最开始进入此地的第一道门时，男人出示了一下代表身份的令牌，之后都是一路畅通无阻。他领着南嫣然一行人径直走入了位于最中间那座城堡左边的城堡。在南嫣然他们刚一迈入城堡大殿，殿门便轰然合上。与此同时，男人身影一闪，在最上手的宝座上落座。他双腿交叠，双手搭在宝座两侧的扶手上，指尖漫不经心的一下下轻点着。还未向几位自我介绍。男人以俯视蝼蚁的眼神冷睨着下方的南嫣然。在下乃是阴煞王座下左护法鬼气。鬼气？兄台巧了不是？我叫郎豪。皮皮一脸真诚，鬼气脸一黑，眼中杀意一闪而逝。这个臭小子竟敢消遣他！南嫣然眸光微闪，开口道：“不知左护法把我们带来此处，意欲何为啊？”此人既是阴煞王座下的护法，身为阴煞王的得力干将，那应该知道不少他主子和他主母的事儿。鬼气露出一个瘆人的笑：“当然是杀人夺宝。”
话音一落，一座由黑色的鬼气凝聚而成的囚笼自南嫣然几人的脚下拔地而起。看着囚笼中的猎物，鬼气取出了从南嫣然那里换取的天灵泉，阴恻恻的道：老老实实告诉本护法，这瓶中之水是什么，有何作用，再交出你们所有的宝物，本护法可以让你们死得轻松一点。鬼气之所以没有在外面对南嫣然几人动手，而是把人带到了自己的城堡里，自然是怕其他人甚至鹰煞王会来与他分一杯羹。先前那么多人拿着各种宝贝想要与南嫣然以物易物，南嫣然都没瞧上，这让鬼气断定南嫣然他们绝对身怀巨宝，因此才不被那些人的宝贝所打动。他鬼气当然要独享巨宝。退一步说，即使南嫣然他们并无巨宝，只冲着他们是灵修，鬼气也不会放过他们的。灵修的神魂对他们鬼修来说既美味又大补。临近极少有灵修出没，好不容易一下子来了好几个灵修，鬼气是势必要拿下吃独食的。鬼气想要欣赏笼中猎物惊恐万分的模样，却事与愿违。笼中的人皆淡定无比，这让鬼气颇为恼怒。死到临头还在装相。飞爷，让我们死，你还远远不够格。你们是不是还没搞清楚自己的处境？这里是灵气几近于无的鬼境，纵使你们在鬼境外是龙是凤，来了鬼境也得乖乖趴下。不信看看你们丹田里的灵力发挥得出来吗？就算费力巴拉的发挥出了一点，连困住你们的囚笼都破不开。是吗？那你可要睁大眼睛看清楚了，你这所谓的囚笼是怎样的不堪一击。一缕缕瑰丽摄人的紫焰自南嫣然的指尖飘出，缠绕上黑色的鬼气囚笼。鬼气碰到紫焰，如碰到洪水猛兽，不消片刻便消弭于无形。怎么可能？鬼气豁然起身，眼里划过一抹惊惧。这是什么火？南嫣然把玩着混沌圣火，微笑道：你可以叫它辟邪。鬼修是通过吸收阴气、死气、怨气、煞气之类的邪气，将之炼化为同灵力、魔力一样有功法作用的鬼气。南嫣然对混沌圣火的了解，一开始虽只有从玉那里知道的只言片语，但吞食了混沌圣火，成为其主之后，他渐渐摸清了它的一个特性：混沌圣火无惧天地间一切阴邪污秽之气物，妥妥的辟邪圣物。鬼气咬牙，面目狰狞。辟邪？你以为这样就能奈何得了本护法吗？凝聚着那个囚笼，连他的一半实力都没有用到。鬼气大喝一声，手中出现了一条铁索，铁索一头是方便主人握持的圆环，另一头是闪着幽蓝寒光的鬼爪。鬼气将铁索猛力一甩，鬼爪闪电般的直袭药王的面门。就让你这老头尝尝我勾魂锁的滋味。鬼气想得很好，此前见南嫣然换药王为义父，那他就第一个拿他的义父开刀。有这个老头在手，看他还敢不敢使出那诡异的辟邪之火来对付他。然而鬼爪速度虽快，在药王眼中却是一般般。在鬼爪距离自己面门只有毫厘之时，药王眸光一冷，抬手一把攥住了鬼爪，捏爆。鬼气大惊，想要甩开勾魂锁已然来不及。鬼爪爆裂开来的强大力量沿着勾魂锁直窜上了鬼气握持圆环的右手。霎时间，鬼气的右手一片血肉模糊，食指和中指不翼而飞。若非他在最后一刻调动全身鬼气聚集在右手上，怕是整只手都要无了。而鬼气也很是硬气，竟未发出一丝痛呼，生生扛了下来。在南嫣然一行人踏入这大殿时，隐匿身形的玉就在殿中设下了结界，任里头闹出的动静再大，
外头也是察觉不到的。鬼泣边给右手上止血散，边阴狠地瞪着药王，语气桑冷：为何你能发挥出这等强度的灵力？这里可是鬼境啊，灵修来了这儿，等于老虎没了爪牙，不足为惧。可这个老头却丝毫不受影响。鬼泣想不通，这究竟是怎么回事？这自然是要归功于南嫣然的益生珠。有益生珠这个吸收储存灵气的大宝贝在，南嫣然即便去到了无灵气之地，也不会成为普通凡人。南嫣然再让益生珠连接药王、皮皮他们的一道神识，将灵气通过神识反哺给他们。如此，药王等人同南嫣然一样，也处于有灵气的状态，可以随意使用灵力。当然了，这个原因是不可能告诉鬼泣的。药王不紧不慢地朝鬼泣走过去。既然你请我们上门做客，我们也就不跟你客气了。鬼泣心道不好，方才这老头一击便毁掉了他的勾魂锁，让他右手负伤。对方的修为100%在他之上，而且其他几个还没出手呢。他今日算是阴沟里翻船了。谁能想到被他视为猎物的一行人竟然不同于其他灵修。来人，有贼人闯入城堡，想要破坏王上的婚典。王上与王后的花车正在游街，还要许久才能回到城堡举行拜堂仪式，来不及赶来救他。不过他不信集所有堡内守卫之力会拿不下这几个人。喊吧喊吧，你就算是喊破喉咙也不会有人来救你。南嫣然语气凉凉，见果真无人入殿增援，鬼泣哪里不知道殿中被布下了结界，顿时心中一凉。他感觉不到结界的存在，也没见伤了他的老头出手设下过结界，这说明对方一行人中修为在他之上者不止一个。在绝对的实力差距面前，鬼泣所有的歪心思都没了，不得不直面残酷的现实。求生欲使然，鬼泣火速服软，扑通跪倒。我错了，都是我有眼不识泰山，不该打几位尊驾的主意。只要几位尊驾肯放我一条生路，要我做什么都可以。这就要看你的表现了。接下来我问什么你答什么，若有丝毫隐瞒。南嫣然随手拿起桌子上的一只琉璃盏，碾为齑粉，你便有如此盏。鬼泣心头一颤，忙不迭的点头。我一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你们王上今日娶的那位王后是何来历？他们是否育有一女？鬼泣惊呼。你怎么知道王上和王后育有一女？这件事儿尚未公布，算是机密了。南嫣然面沉如水，还真有啊！别管我是怎么知道的，速将你知道的关于这一家人的所有事儿吐出来。好好好，我这就说。鬼泣心中颇为激动，这几个煞星是冲着王上、王后和王女殿下来的，且貌似来意不善。如果对方把王上拉下马，再扶他上位，想着鬼泣态度愈发恭敬，努力表现。在鬼泣一五一十的叙述之下，事情的面貌在南嫣然的眼前展开。阴煞王本名裘力，100年前陨落，因对生前情人的执念不肯入轮回，神魂进入鬼境，成为鬼修。裘力于鬼修一道上可谓是如鱼得水，不仅进阶快，且不到100年便凝聚了肉身，现煞所有魂体状态的鬼修。鬼修的修炼境界等级为鬼徒、鬼师、鬼宗、鬼将、鬼王、鬼皇、鬼尊、鬼帝，与灵修一样，每个大境界分1至9阶。不同的是，没有灵修的先天境，直接对应灵修的灵视境至灵帝境。想要在鬼境统治一方，修为至少是鬼王境。鬼境有5大霸主，各据一方，分别为东部阴煞王、南部堕天王、西部历血王、北部恶鬼岛岛主，以及中部黑暗森林的黑帝。18年前，溥仪晋级鬼王境，凝聚出肉身的裘力，便将上一任的阴煞王斩杀，接手其领地，
成为新任的鹰煞王。入主鹰煞城称王后，始终不曾忘怀过生前情人的裘丽，觉得自己终于能让情人过上幸福安稳的生活。于是裘丽离开鬼境，去寻自己的情人。那女子名为玉清离。裘丽没能见到玉清离，因为她早就已经离世了。不过裘丽和玉清离缔结过同心锁魂契。同心锁魂契是一种作用于知心恋人间的契约，早已失传。缔结此契约的恋人，每一世都能再遇见对方，再续情缘。也不知裘丽和玉清离是如何得到这早已失传的契约的。不甘心的裘丽利用同心锁魂契，找到了转世以后的玉清离。玉清离投胎在南国一户贫苦人家，没什么修炼天赋，8岁起入宫当宫女，维持生计。裘丽自然对玉清离今生的境遇心疼得不得了。没过多久，他便俘获了玉清离的心，甚至有了肌肤之亲。正当裘丽准备带玉清离回鬼境时，左护法鬼气却给他带来了一个不妙的消息。被黑帝镇压的黑暗森林中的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不知为何竟挣脱结界，涌入各地作乱。而黑帝是他迫不及待地掀开帘子准备下车，叶金月的心声却在这个时候响起。看吧看吧，我就说马车还没有停稳，叶金金就会自杀吧。展开神出鬼没，没人知道他的具体下落，干等着他来收拾从黑暗森林中跑出来的那些家伙，显然不现实。裘丽刚当上鬼境东部鹰煞王不久，怎能允许自己的领地被他人占领？九州的霸主难当，但鬼境的霸主之位他死也要守住。因为鬼境局势混乱，裘丽怕柔弱的玉清离会出事，毕竟他无法时时刻刻在他身边保护，遂决定等平息动乱之后再来接玉清离回去。临走前，裘丽为了让玉清离摆脱宫女身份，过上锦衣玉食的生活，便给南文天施了一种名为幻梦术的鬼术，让南文天误以为自己醉酒之后夺了玉清离的清白，不得不将玉清离封为嫔妃。只是裘丽和玉清离都没想到的是，他们俩的那几次温存已成功孕育出了新生命。玉清离和裘丽的孩子以南国二公主的身份活着。裘丽回到鬼境之后，与堕天王、厉血王、恶鬼岛岛主联手共抗自黑暗森林涌出来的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动乱持续了数年方才平息，一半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被消灭，一半被逼回了黑暗森林。裘丽以及其他3位霸主的势力，包括他们自身，亦损失惨重，元气大伤。为了固本培元，避免根基受损，裘丽不得不将接玉清离回鬼境的计划延后，转而闭关调养。修炼无岁月，裘丽也没想到自己这一闭关就闭了10几年。数月前出关后的裘丽第一时间就准备去接玉清离，却不料他的右护法鬼斗竟挟持着玉清离的神魂出现在他面前。鬼斗威胁裘丽，若不想玉清离魂飞魄散，就立天道誓约，认他为主，将鹰煞王之位让出。原来玉清离在8年前被南飞阳兄妹的母妃燕贵妃高燕下毒，做出了病逝的假象。玉清离生前每时每刻都在盼望着裘丽来接自己，做他的王后，执念深入骨髓。知道裘丽是鬼境5大霸主之一的玉清离，死后神魂如愿进入了鬼境。玉清离经过了千难万难，好几次死里逃生，终于去到了鹰煞城。不过他的运气实在是太差了，一来就碰到了正在巡城的鬼斗。听臣民们唤鬼斗为右护法，玉清离惊喜不已，当即寻到鬼斗，将自己与裘丽的事情和盘托出，让鬼斗带自己去见裘丽。鬼斗震惊之余，表面上答应下来，暗地里将玉清离扣押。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野心勃勃的鬼斗准备抓住这次难得的机会，待裘丽出关之后，一举颠倒自己和裘丽的地位，他为鹰煞王，裘丽为他的右护法。之所以如此盘算，是因为鬼斗的修为尚未至鬼王境，压根不是另外4大霸主的对手。他需要裘丽这个打手帮他守住东部领地，
让他高枕无忧的称王。鬼斗的背叛令裘力雷霆震怒，胜券在握的鬼斗怎么也没想到，裘力在闭关的10几年里练就了一门神通鬼影分身术。疑心极重的裘力又怎么可能会不怀疑自己在闭关时底下人会没有谋权篡位的心思和举动呢？是以出现在人前的实则是裘力的一个鬼影分身，真正的他隐匿在暗处观察一切。在鬼斗的心神都集中在手中的人质和裘力的鬼影分身上时，裘力的本体出其不意将其击杀，救下了玉清里。这之后，裘力费了一番功夫抓来了一只幻妖，幻妖能变换为所有见过的人的模样。裘力威逼那只幻妖变换为玉清里的模样，然后抹杀他的神魂，再让玉清里的神魂入主他的肉身。凭玉清里自己想要凝聚肉身几乎是天方夜谭，只能采取这种夺舍之法。如此，玉清里有了血肉之躯，不再是魂体状态。知道裘力不是故意不去接自己，加之重获肉身，玉清里心中的最后一丝怨气消散。他将两人有一个女儿的事儿道出，裘力大喜，当即让自己的一个鬼影分身和鬼妻一同前往南国，带回宝贝女儿，并将害死玉清里的高燕连同他的儿女抽筋剥骨，碾碎神魂。裘力的本体则留下筹备和玉清里的婚典。然而裘力的鬼影分身和鬼气出师不利，一出鬼境没多久，他们就遇到一个老道。老道见他们是鬼修，二话不说就痛下杀手。老道修为高深莫测，莫说裘力的鬼影分身实力不如本体实力，便是他的本体来了，也不是老道的对手。为了尚未谋面的女儿，裘力的鬼影分身决定自爆，拖住老道，给鬼妻争取一条生路，总比一起死在老道手里好。他的女儿还等着人去接回鬼境呢。鬼妻因此死里逃生，他去到南国，却没有找到王女殿下南雨荣。经过一番打听，鬼妻得知南雨荣在云州学院犯事之后便不知所踪，而高燕和他的儿女早就死透了，压根用不着他动手。鬼妻生怕再碰到之前那个凶残的老道，不敢多耽搁，火速启程回鬼境。悲催的是，连通九州和鬼境的传送轴在裘力的鬼影分身身上。先前的性命攸关的时刻，裘力的鬼影分身也想不到要将传送轴交给鬼气。没有传送轴的鬼气只好去到幽冥之森，期冀能被龟仙人引渡至鬼境。由此，鬼气遇见了南嫣然一行人，走上了作死之路。尊家，我知道的全都说出来了，绝无半句虚言。鬼气眼巴巴地看着南嫣然，小心翼翼道：您大人有大量，就饶了我一命吧。他抬了抬没了食指和中指的右手。我已经得到教训了。南嫣然目光幽沉，似无底的漩涡，冰冷诡谲。确定南雨荣是阴煞王裘力之女之后，南嫣然愤怒有之，庆幸有之。愤怒裘力和玉清离对他父皇的算计，庆幸泯灭人性的南雨荣并非父皇的血脉。如此，父皇知道此事之后，心中的痛苦煎熬或能减轻一些。靠，这劳什子阴煞王一家三口简直将尊主你父皇当冤大头啊！可不是嘛，想让自己的女人过得好没错，但问过文天老弟了吗？就给人下套。未免三人表情也一言难尽，这样吧，着实有些抓马。南嫣然冷冷一笑，有些所谓的强者就是这么傲慢呀。当上阴煞王的裘力自觉自己是一方霸主，一个小国国主在他眼里自然是蝼蚁，他怎么可能会和一个蝼蚁谈条件？想做什么就做了，管你愿不愿意。而知道实情的玉清离默不作声，心安理得地接受裘力的安排，为他生下女儿赖到了南文天头上，品行可见一斑。南嫣然眼睫微垂，起伏的心情渐渐平复。若南雨荣品行端正，以父皇宽厚仁善的性格，知道真相后，虽会因被裘力和玉清离算计而恼，
却不会对南雨荣如何，也会看在南雨荣的面子上，放下对裘丽和玉清离的怨怪，不与他们计较。可惜南雨荣这个人不值得被温柔以待，裘丽和玉清离势必会护着南雨荣这个唯一的女儿。南雨荣再作恶多端又怎样？他们夫妻又不是什么好人，怎会接纳不了他？既如此，那就算总账，这一家三口还是一起送走比较好，免得斩草不除根，春风吹又生。一念定，南嫣然抬眸，眸内闪过一抹摄人的寒光。药王拍了拍南嫣然的肩：楠楠，无论你作何决定，义父都支持你。对，尊主，我们依然。玉没说话，他的眼神已表明一切。南嫣然朝自己的亲友团莞尔一笑，心间淌过了道道暖流。鬼气见状，目光闪了闪，这小丫头妥妥的团宠啊，她要抱紧团宠大佬的大腿。敢问尊家，您和王上、王后还有王女殿下是何关系？与你无关。南嫣然伸出手，拿来。什么？别装傻。对上少女似能洞悉一切的双眸，鬼气立刻垂下眼，不敢与之对视。他肉疼地取出从南嫣然那儿换取的极品天灵拳，还给南嫣然。还有呢？南嫣然掸了掸身上的黑斗篷，鬼气欲哭无泪啊！谋财害命不成，还被反打劫了。鬼气拿出自己仅剩的一件黑斗篷，这斗篷我也只剩一件了，真的没骗您。如若尊家不嫌弃，我身上这件也可给您。南嫣然收下了那件黑斗篷，然后丑句：你身上的就免了，南雨荣不知所踪的事儿，你还没有跟裘丽禀报吧？没，我和几位尊家是同时到的鬼境，恰逢王上王后的婚车在游街，时机不适合上前禀报，然后打算等王上王后拜完堂，王上出来敬酒时与他说这事来着。南嫣然若有所思，既然裘丽能够通过失传的同心锁魂器找到玉清离，那么他在得知女儿下落不明后，是否有什么秘法可以找到与自己有血缘关系的南雨荣呢？若裘丽能把南雨荣找来，那可真是再好不过了。想到什么，南嫣然再问：你可有听说过这鬼境有鬼主绞杀荣这号人物？鬼主绞杀荣？鬼气挠头，努力搜刮了半晌，也没有在记忆里找着对得上号的人。好像没有。怕南嫣然一个不高兴咔嚓了自己，鬼气连忙找补：此人出名吗？若是出名，我却没听过，只能说明人不在我们东部。或许此人在堕天王、厉血王的领地，亦或在恶鬼岛。如果他是厉鬼怨灵，那在黑暗森林的可能性比较高。提到黑暗森林，鬼气忍不住露出了惊惧之色。10几年前那场持续了数年的动乱，他至今记忆犹新。黑帝到底去哪儿了？鬼气喃喃，那个征服了黑暗森林的男人，才是鬼境名副其实的霸主。不，君主2字更适合他。只要他想，整个鬼境都是他的，所有生灵死灵都得对他俯首称臣。什么阴煞王、堕天王、厉血王、恶鬼岛岛主，加起来不够他一只手虐的。鬼气神色有些恍惚，身处鬼墨的黑帝，这一次消失的时间也太久了。他曾有幸遥望过立于黑暗森林之间的黑帝一眼，那等绝世风姿，千言万语也难以形容出10之1、2，真正不世出的盖世英豪，让人只想顶礼膜拜。你还有心情走神？不错。少女凉凉的声音唤回了鬼气出走的神思。鬼气一个机灵，下意识的抬眼看向南嫣然，张口欲讨饶。尊驾息怒。他声音猛地一滞，目光颤抖，像是看到了令他极度震惊的人或事。鬼气死死地盯着南嫣然，准确地说是盯着南嫣然的双眸。少女清灵灵的桃花眸，妖娆灼人，似勾魂夺魄的灿烂漩涡，
谁也不知道坠入漩涡之后会发生什么。毫无疑问的造物主炫技之作，鬼泣全身僵硬，大气不敢喘一下。面前少女的这双桃花眸，与黑帝傲视天地、星海横流的眼眸何其相似！不能说相似，简直就是一模一样，好吗？南嫣然觉得鬼泣在透过他看另一个人，他挑了挑眉，刚要开口，就见鬼泣无比激动地问道：“尊家，您与黑帝是什么关系？”南嫣然的眸内闪过一丝讶异。黑暗森林之主黑帝？为什么这么问？南嫣然不动声色地反问。因为您的眼睛和黑帝一模一样。世界上眼睛一样的人很多，眼型不就是那几种吗？话虽如此，南嫣然还是下意识想起秋云曾与他说过，便宜老爹和他一样是桃花眼。这不一样。这个少女和黑帝的眼睛给她的感觉不只是视觉上的像，更有浓烈的说不清道不明的神韵气态上的重叠。哪儿不一样？鬼泣算是看出来，南嫣然也不知道自己和黑帝有何关系，甚至他对黑帝是一无所知的。他叹了口气，总之我也说不清，倘若您有朝一日见到黑帝，就会明白我现在的感觉。南嫣然嘴角抽了抽，这货一点没有身为砧板上的肉的自觉，神神叨叨的。南嫣然觉得奇异的是，自己真的受到了鬼泣之言的影响，生出了想见见那位黑帝的念头，真是怪哉。鬼泣收敛心神，极力表明自己有价值。尊家，您是不是要对付王上王后他们？我可以全力配合您。鬼泣的心脏剧烈的跳动，似欲冲破胸腔，低垂的眉眼敛去了眼底极度的紧张和不甘。我还不能死，武神宗的那个畜生还活得好好的，我怎么能死？你招惹了我们，并且到现在还藏头露尾，有所保留，有什么留下你的必要吗？鬼泣心中一惊，他这话是指我的伪装天衣无缝，怎么可能会被这少女看破？鬼泣吞了吞口水，掩饰心中的慌乱，磕磕绊绊道：我知道的都说了，真的没有丝毫保留。还不老实？哼，想被老夫搜魂就直说。话落，药王抬步上前。别，我这就露真容。知道隐藏不了了，鬼泣咬牙，抬手在脸上一抹，下一瞬，他那张毫无辨识度的大众脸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张棱角分明的坚毅面容。皮皮眉头一挑，好家伙，大变活人啊！随着真容的显露，鬼泣浑身的气场也来了个大转变，他懦弱且怂，甚至有点蠢的样子不见了，整个人异常沉寂，像是一潭死水，死水下藏着不为人知的烈焰。我的炼容术天下一绝，不知哪里露了破绽。炼容术是他通过炼制傀儡之法钻研出来的，并非通过人皮面具、化妆等方法易容，而是直接将脸炼制为另一张脸。破绽？你整没整容看一眼就知道了，哪还需要观察破绽？鬼泣额角青筋猛跳，看一眼就知道，怎么可能？他无法接受。那其他人怎么没看出来？南嫣然觉得鬼泣这个问题问得奇怪，因为世上只有一个我。鬼泣面色僵硬，他这是遇到了什么怪物啊？静一静，鬼泣沉声道：既然炼容术只有尊驾一人能看破，它的价值便依旧是不可估量的。不知可否用炼容术换我一条命？我可以死，但不是现在，我还有血海深仇未报。鬼泣唇角溢出了一抹苦笑，他太渴望获得让自己强大的力量了，以至于没有沉住气，招惹到了这一行人的头上，真是请神容易送神难呐！注意到楚天青的异样，鬼泣心口一紧，
公子也知道巫神宗？可别告诉他这几位煞星是巫神宗的人，那他可真是完了。楚天青秀质的眉宇间一片冷然之色，语气满含讥诮。怎么可能不知道呢？万镇宗之所以会易主，这个巫神宗功不可没。鬼气去着楚天青的神色，悄然松了口气。他试探地问道：公子可是与巫神宗有过节？南嫣然有些担心地看着这样的楚天青。五师兄，他没错过自家师兄眼底一闪而逝的杀意，师兄和这个巫神宗绝对有着仇怨纠葛。楚天青微微摇头，表示自己没事儿，继而深吸口气。师妹，巫神宗和万镇宗以及灵医谷是一根绳上的蚂蚱。南嫣然心中一凛，万镇宗，那个让万毒谷死伤惨重、掳走毒圣的镇修宗门，而灵医谷则是在药王殿没落后崛起的医修、丹修势力，这三大势力竟是同气连枝的关系。南嫣然想起了由于当时事情过多而被自己忽略的一点，五师兄仅凭毒杀万毒谷之人遗留的阵法气息，就断定对方有万镇宗的人，对那布阵的万镇宗之人如此熟悉，五师兄对对方及万镇宗必有渊源。只不过到底是怎样的爱恨情仇，楚天青不愿提及的话，南嫣然自然也不会刨根问底。南嫣然捏了一眼鬼气，心念一转，五师兄，此人是杀是留，就由你定夺。楚天青一怔，让他决定鬼气的生死。师妹这事，鬼气没有再求饶，眼中一片灰白。几位尊驾，我确实该死。几十年来，为了获得强大的……然而，就在两人准备将他们的关系上报给宗门，在正式结为道侣时，林如雪却失踪了。巫神宗有过10几起貌美女弟子失踪，生不见人死不见尸的先例，执法堂的人也调查不出个所以然来。鬼气通过自己送给林如雪的定情信物，抑制他独创的寻踪定位微型傀儡，在宗主巫耀光的二儿子巫世明的住处地下室里找到了被摧残的不成人形的林如雪。原来宗内失踪的貌美女弟子竟都遭到了巫世明的毒手。这个外表一派老实的巫神宗二爷，实则是个性情残暴好色，以凌虐折磨美人为乐的变态魔鬼。丑事被鬼气发现，巫世明半点不慌，甚至直言他做的事儿宗主巫耀光一直以来都知道，别指望他父亲会为了微不足道的蝼蚁大义灭亲。而巫世明身边有着众多高手和高级傀儡守护，等闲人压根儿近不了他的身。鬼气要为林如雪报仇，可谓天方夜谭。巫世明让他的护卫将鬼气扔进了巫神宗禁地，有死无生的断魂渊。断魂渊下鬼气森森，毫无灵气，鬼物遍地，罡风凛冽如刀，像是大能鬼修陨落之地。鬼气凭借着要为林如雪报仇的决心和毅力，在鬼气和鬼物的侵袭下，不仅没有殒命，反倒彻底成了鬼修。恨欲癫狂的鬼气知道，即便他爬出了断魂渊，向所有人揭露巫世明的丑恶行径，也无法撼动他，因为他没有证据，不会有人信他的话。断魂渊有一个长长的山洞，出于好奇，鬼气穿过山洞，不曾想山洞的另一头竟是鬼境，由此鬼气开始在更适合鬼修生存的鬼境蛰伏，积蓄力量，通过炼制傀儡之法钻研出炼容术，改头换面，等待足以给巫神宗致命一击的那天到来。鬼气道完当年之事，气氛有片刻的凝滞。楚天青冷冷出声：一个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宗门，你可以暂时活命。立天道誓约，认我师妹为主，听他号令，手刃仇敌后，如你所言，赔命于那些死于你之手的无辜之人。此人为复仇，由受害者变为加害者，沾染了因果罪孽，不适合真的将他收为手下。他们之间只能是暂时要对付同一个敌人的互相利用的关系。
当然了，这也是因为鬼泣有着8阶鬼将境修为，且在炼魁控魁上颇有天分。鬼将境相当于灵修的灵王境，若鬼泣实力太菜，那即便想多个人多份力量，也不会考虑他。鬼泣灰败的眸子迸发出几许惊喜。没问题，谢公子恩典。如果不是报仇的动力支撑着他，他早就活不下去了。心爱之人离他而去的那一刻，他对这个世界就再也没有任何留恋了。能在报仇后下去陪他，对他来说是天大的恩赐。这时外间传来喜悦声。算算时间，王上王后的婚车游街结束，回到城堡了。你去将南雨荣的事儿告知裘力，打探打探裘力可有办法找到南雨荣。我也不瞒你，裘力一家3口的命我们要了，至于阴煞王的位置，你能不能坐稳，那就看你的本事了。鬼泣眼瞳一亮，主上的意思是阴煞王之位是他的，东部所有的鬼修由他统领，那对抗巫神宗的力量就多了许多。主上，阴煞王死后，我可以将他炼成傀儡，傀儡亦拥有他生前的战力。有这么个打手在，即便他还未晋级鬼王境，亦能坐稳阴煞王之位。南燕人有些意外，看来他还是低估了鬼泣的能力。他微微颔首，既如此，那再好不过了。鬼泣将一块玉简呈给南嫣然。主上，玉简内是炼容术，请您收下。对炼容术感兴趣的南嫣然自然不会客气，大方地接过了玉简。鬼泣则开始在自己脸上施术，不一会儿，鬼泣又恢复之前的大众脸。他朝南嫣然几人拱了拱手，便离开大殿，去往裘力和玉清离拜堂之地。鬼泣走后，楚天青抿了抿唇，缓缓道：你们不想问我什么吗？我和万振宗……未免在楚天青肩上重重地拍了一下。你想说就说，不想说就不说。南嫣然浅浅一笑：是啊，吴师兄，不必勉强自己。楚天青静默片刻，忽然露出了一抹灿烂的笑容。没有不想说，也不勉强。因为他的师兄妹之于他，不是亲人，胜似亲人。楚天青接着道：我原名楚毅，是万振宗。随着楚天青的讲述，他不为人知的过往摊开在南嫣然他们眼前。楚天青的母亲楚莹是万振宗上任宗主楚静元的独女，出身尊贵，众星捧月。然而楚莹的美好人生却一朝毁于枕边人楚顶天之手。楚莹年幼时有一次与楚静元吵架，闹脾气离家出走，结果被人牙子捉住，与一众灰头土脸的小孩关在一处。正当楚莹为不知等待自己的是什么而惶惶不安时，有一个男孩将他冥思苦想许久的逃跑计划道出，表示希望大家配合。一众小孩包括楚莹听从男孩的指挥，配合他一步步实施计划步骤，最终成功出逃。所有人往一处逃，目标太大，众小孩分散而逃。楚莹下意识地跟在那个助大家逃出来的男孩身后，男孩并未拒绝楚莹的跟随，反而牵着他跑。两人毕竟太过年幼，楚莹才刚修炼不久，男孩更是不懂修炼之事，而追击他们的人牙子个个都是身手不凡的壮汉。楚莹和男孩还是不可避免地被壮汉们追上了。壮汉们对于他们逃跑的举动非常生气，准备好好教训一顿楚莹和男孩。男孩虽然害怕，却还是以瘦弱的身躯将楚莹护在身下。就在壮汉手中带刺的鞭子将要落到男孩背上时，到处找楚莹的万振宗弟子恰好来到此处，见几个壮汉欺负小孩，哪里能忍，当即将壮汉们打趴下。楚莹认出救了他和男孩的人是自家宗门的人，知道自己彻底安全了。几名万振宗弟子看到楚莹，立刻通知在附近的宗主楚静元。心急如焚的楚静元火速赶来接爱女。知道男孩是个连名字都没有的孤儿后，楚莹央求楚静元将他带回万振宗。不管怎么说，男孩也算是爱女的救命恩人，
刚正不阿、恩怨分明的楚静园自然不会拒绝。楚静园将男孩收为弟子，为他取名楚顶天。楚顶天上头还有一位师兄，名为许萧。许萧倾慕天真烂漫的楚莹，但楚莹满心满眼只有楚顶天，他只得将自己的情意深埋在心底。楚莹对楚顶天可谓是掏心掏肺，有什么好的都想着他。整个万真宗的人都知道他们少宗主的心思，而相貌、资质等各方面皆属上乘的楚顶天，在万真宗亦有着极好的风评，和师兄许萧并列双杰。除了楚莹，楚顶天不曾多看别的女子一眼，经常出双入对出现在人前的楚莹和楚顶天，被宗内所有人视为金童玉女。虽然楚顶天没什么家世背景，楚静园倒也不太在乎这个。人品过关，真心对他女儿好，永不背弃万真宗，满足这3点，楚静园自然也就认下了这个女婿了。最重要的是女儿喜欢呀，都到了非君不嫁的程度，如愿与楚顶天成婚。婚后两人举案齐眉，蜜里调油，羡煞万真宗上下。3年后，楚莹生下了一个男孩，楚顶天为男孩取名为楚毅。楚毅在阵法一道天赋卓绝，是万真宗历代以来天赋最好的继承者。尽管楚莹和楚顶天已成婚生子，但2人才20多岁，这样的年纪在修炼界实在太小了，说是少年少女也不为过。要管理好偌大的万真宗，两人显然需要长期的学习和历练，因此楚静园自然不放心早早地将宗主之位交给女儿。楚静园打算在楚毅满15岁时退位，那时女儿应该也有能力继任宗主了，而彼时长成少年的外孙继任少宗主最合适不过。然而计划赶不上变化，纸终究包不住火。楚毅8岁那年，许萧在一次离宗出任务时，无意中发现了楚顶天的真面目。谁能想到，万真宗首屈一指的模范丈夫楚顶天，暗地里竟已和无神宗2小姐乌媚勾搭上了。两人孩子都有3个，且长子长女比楚毅还大1岁。许萧震怒至极，欲回万真宗将此事告知楚莹和楚静园。不幸的是，他被发现了。乌媚身边的护卫止住许萧。楚顶天之所以一直陪着楚莹演戏，按捺不动，是为了万真宗的阵法传承宝典。那部宝典是万真宗的立宗基石，每任宗主继位时才能从前任宗主那儿接过宝典。楚顶天边等着楚莹继任宗主拿到宝典那一刻的到来，便暗中给楚静园下慢性毒药，同时在万真宗拉帮结派，培植自己的党羽。宝典他要，宗主之位他也要，他楚顶天才不想当在背后辅佐楚莹的男人，顶着宗主丈夫这个头衔，他要大权在握，做那人上人。乌媚早就不想和3个儿女过见不得光的日子，若非真爱楚顶天，她堂堂无神宗2小姐哪里会受这种委屈？既然许萧发现了她和楚顶天的事儿，那就索性1不做2不休，将计划提前，直接让万真宗变天。楚顶天担心夜长梦多，便同意了。许萧能发现他和乌媚的事儿，保不齐下次又有人发现。这次他们运气好，察觉到了许萧的存在，将人拿下。若下次的人比较滑溜，跑掉了，将事情捅到楚静园和楚莹那儿，他们的谋划就毁于一旦了。提前行动很可能拿不到宝典，没人知道楚静园将宝典藏在哪儿。不过为了稳妥起见，楚顶天决定还是先坐上万真宗宗主之位。中此情毒者清醒后不会有任何记忆，且体内也没有药物残留的痕迹。楚顶天用画影镜录下一段2人发生关系的过程，再把楚静园喊来。趁着楚静园心神俱震之际，楚顶天催动诱发他体内毒素的诱因，楚静园毒发身亡。而此毒不催动是慢性毒，一催动就会体现为新中毒的迹象，任谁也查不出楚静园早已中毒。楚顶天再杀了许萧，将那画影镜放在榻上。清醒后的楚莹发现自己不着寸缕，地上是同样不着寸缕的许萧，还有他的父亲。
楚莹眼前发黑，披衣下榻，冲向两人，发现他们皆已身死。这时2位侍女推门而入，看到屋内的景象，吓得尖叫连连，尖叫声引来了不少人，包括早上就等着上场的楚顶天。众人震惊不已，有人注意到榻上的画影镜，录下的画面被投射了出来，很快全宗上下都传遍了。楚莹和许萧有染，苟合时还用画影镜录下过程，留待平时回味。丑事被宗主撞破，2人怕被刚正不阿的宗主废除修为，逐出宗门，竟然残忍地毒杀宗主。过程中奸夫许萧被宗主击毙，楚莹百口莫辩，他莫名失去意识，清醒后世界已天翻地覆。父亲的死令楚莹精神濒临崩溃，执法殿的人从许萧的储物戒里搜出了毒死楚静元的毒药，加之画影镜里的那一段不堪录影，楚莹和许萧被牢牢地扣上了为掩盖通奸丑事，从而弑杀楚静元的罪名。许萧已死，楚莹被押入暗牢，待楚静元下葬后，按宗规处以极刑。不是没有人觉得事情蹊跷，楚莹有多爱楚顶天，全万镇宗上下都看在眼里，怎么会出轨许萧呢？许萧身为楚静元的大弟子，他爱慕楚莹的事儿也不是秘密，所以部分人怀疑是不是许萧对楚顶天日复一日的嫉恨积压在心中，最终导致他入魔，控制不住自己，做出了强占楚莹的事儿。不曾想被楚静元发现了，与之两败俱亡。楚莹虽不清楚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却没有怀疑过许萧，并未把事情往许萧身上推。许萧在楚莹的心中是如同兄长一样的存在，他对他品行的信任不比对楚顶天少多少。楚莹不相信许萧会是那种极度成狂的人，他们俩一定是被人算计了。执法长老们看着楚莹长大的份上，倒也没有草草定案，但调查来调查去，也没调查到此事是有人陷害楚莹和许萧的证据，反倒坐实2人罪行的证据非常硬，因此楚莹无法脱罪。而事情发生后，楚顶天就让人将楚毅牢牢地看管了起来，防止这个儿子闹事儿，以及跑去暗牢看望楚莹。楚静元头七已过，便是楚莹被当众处以极刑的日子。楚顶天向执法殿求情，以夫妻一场，楚毅还小，为了他的心理健康着想的理由，让楚莹免于被当众处刑，由他带着一杯毒酒去暗牢送楚莹上路，给他留个全尸。楚顶天此举自然不是为了儿子着想，理全他们夫妻最后的情面。他一为彰显自己的仁义，二为跟楚莹摊牌，好好欣赏他临死前得知真相时的模样。楚顶天端着毒酒去到暗牢，并退所有看守，在楚莹面前露出了他完美外表下的真面目。楚顶天从来没有爱过楚莹，他只是不择手段，抓住一切机会往上爬罢了。当年从人牙子那儿逃出来，换个人跟着他，他早就摆脱对方了。之所以没有甩开楚莹，还带着他逃，甚至为他挡鞭子，不过是因为他在他们这群灰头土脸的孩子中光鲜亮丽的如同公主一样，一看就知道家世背景不凡。有记忆起便在市井中摸爬滚打的楚顶天，预感到改变自己如草芥一样的命运的机会来了。果然他赌对了，他成了这个小公主父亲的二弟子，后来还得到了他的倾心。但楚顶天仍觉得不够，他的心里就像有一个无底洞，只凭他想要实现心中的宏图霸业，显然比较困难。妩媚的引诱，除非他是傻子才会拒绝。他至于楚莹就跟入赘差不多，他可以忍受一时，却无法忍受一世。妩媚则不同，不仅可以为他谋夺万镇宗提供助力，还愿意当他背后的女人，乖乖地为他生儿育女。事成之后，与巫神宗联姻的他再也不用仰人鼻息而活了。看着在自己面前畅快大笑的楚顶天，楚莹心如死灰。他以为自己是世上最了解这个男人的人，而事实却是他从未真正认识过他。他的枕边人是一条冷血无情的毒蛇。楚莹灵力被封，想通过自爆和楚顶天同归于尽都没法做到。
楚顶天欣赏够了楚莹的愤怒、憎恨、悲伤、绝望，就欲给他灌下毒酒。他没想到自己摊牌的话被来到暗牢外的楚毅尽数听到。楚毅浑身气血逆流，双目赤红地掏出一把匕首，杀向楚顶天，救自己的阿娘。楚顶天不明白这个儿子是怎么摆脱看管他的人，又是怎么突破暗牢的层层守卫，来到这醉里间。慌乱只有一瞬间，楚顶天心中一狠，本来看在这个儿子身上流着自己的血的份上，他不介意赏他口饭吃，但他既好死不死的知道了真相，那么杀了的话他引人怀疑，未免横生枝节，就让这孽子余生当个傻子吧，只有傻子才不会往外乱说。因为楚毅长得像楚莹和楚静媛，楚顶天每每看到他这张脸就心生厌恶。既然这逆子天堂有路他不走，地狱无门偏要闯，那就休怪他手下无情。反正他还有3个子女，这个废了就废了。楚顶天制住楚毅，当着他的面给楚莹灌下毒酒，楚莹并未立刻毒发身亡。楚顶天在下的酒中是让他体会到世间极致痛苦后慢慢死去的毒药。楚毅眼睁睁看着母亲的生命力一点点流逝，却无能为力。天塌地陷，五内俱焚，莫过于此。在楚莹气息奄奄，即将断气时，楚顶天取出能把人药傻的药物，准备对楚毅下手。他就是要让这对母子意识尚在时看着彼此受难，如此方能让这么多年积于心中的郁气泄出。千钧一发之际，楚顶天被一道突袭而来的力量击晕，救下楚毅之人是他的正道启蒙人太上长老年登，而楚莹的生命已然到了最后关头，不舍得和楚毅说了几句话，让他好好活着，便永远合上了眼眸。楚毅连悲痛的时间都没有，被年登一个传送阵瞬间带出万阵宗。年登让他走得越远越好，别再回万阵宗。楚毅当然不干，楚顶天和母亲摊牌时的场景大半被他用画影镜录了下来，证据在手，他要让那个人渣不得好死。但楚毅万万没想到，自己最尊敬的这位老师竟然一把夺过画影镜，将之毁掉，证据没了。楚毅悲愤到了极点，质问年登为什么救了他，却又将他的希望打碎。站在禽兽不如的楚顶天那边，年登没有回答，直到他救得了楚毅一次，救不了第2次。若楚毅真的把楚莹让他好好活着的遗言放在心上，就该惜命，别回万阵宗找死。话落，年登消失在原地。那一刻，楚毅有种天大地大却无自己容身之处的感觉。他知道连最忠诚于外祖父最看重他的年登都不帮他，说明万阵宗已被楚顶天和那个污媚的人彻底渗透了。只怕自己刚一入万阵宗便会遭遇到不测。楚毅这才明白过来，难怪自己能顺利地去到暗牢获悉真相，想来是有人刻意放行，应该是楚顶天出轨的那个女人，怕他的存在威胁到自己的子女，遂安排了这一出。这样楚顶天断不可能再容得下他，定会让他非死即杀。楚毅朝万阵宗所在的方向跪地，给母亲和外祖父磕了3个响头，然后往万阵宗相反的方向而去。他默默发誓，万阵宗总有一天他会杀回去的。楚顶天和乌美自然不会放弃寻找楚毅，有这样一个知道事情真相的人逃出掌控，两人夜里睡觉都不安稳。楚毅给自己改名为楚天清，楚顶天不配当他的父亲，他取的名字自然要弃掉，为了躲避追踪自己的人，楚天清吃过的苦不计其数。养尊处优的小小少年硬是度过了一次又一次的难关，他心性磨练得无比坚韧。2年后，已经10岁的楚天清意外闯进有着9州之巅之称的梦神山，险些殒命于梦神山上的重重关卡内。幸得设下关卡的梦神山之主仙炉掌门人卢川及时救下，并收为5弟子。自此，楚天清于仙炉潜心修行。而善于伪装经营风评极佳的楚顶天
成功继任万镇宗宗主。他演戏演到底，一面时时为失踪的儿子忧心，无一刻放弃寻人，一面为不守妇道与人通奸的楚莹服丧3年。3年后，楚顶天与巫神宗二小姐巫媚缔结婚盟，万镇宗与巫神宗成为同一阵营的势力，同气连枝，守望相助。至于楚顶天和巫媚的3个子女，两人对外宣称是收养的。当然了，这话偏偏脑子缺根筋的人还行，有心人自然能看出什么。但楚顶天已经坐稳了宗主之位，巫媚及其背后的巫神宗亦无比强势。众人纵然心里犯嘀咕，却也不会拿到明面上来说，毕竟这事儿可谓细思极恐啊，涉及前任宗主和少宗主以及离奇失踪的宗门继承人，可是能引发大地震的。南嫣然等人没想到，外表活泼开朗的楚天青竟背负着如此沉重的往事。南嫣然记得，这么久以来，楚天青唯一一次流露出哀伤的情绪，是在白帝城圣地遗迹内。当时他们都成功的通关七情桥，唯有楚天青迟迟未出。原因是出现在他的考验中的是他的阿娘，他想多看看他。迎着一双双满含关心的眼眸，楚天青微微一笑：你们不用担心我没事的。刚开始那几年，别说跟别人诉说这段往事，就是自己在心里回想，心都像是被架在火上炙烤，各种负面情绪爆棚。而今楚天青是真的能够平静地看待过往，这种平静不是指放下或不在乎，而是扛事能力的提升。五师兄，无论什么事儿，我们都会与你一起面对，一路同行，荣辱以共。未免目光沉沉，轻捶了一下楚天青心口。师妹就是我的嘴替，我一人。主兄还有我。呸！那楚顶天真是渣男中的战斗机，人渣中的人渣。可不是嘛，晦气玩意儿。小楚，我们支持你揭穿那伪君子的真面目，夺回属于自己的一切。欠了你的，让他们连本带利还回来。楚天青眼中隐有泪光，缓缓道：谢谢你们。他不是孤军奋战，有些人会永远地站在他这边。阿娘和外祖父若是知道，定也会为他高兴吧。这趴过去之后，南嫣然没忘他们此行入鬼境的一大要紧事。义父，引魂木可有动静？有，若不是我镇着他，他都要飞起来了。南嫣然眸光一亮，有动静，说明义父的人魂就在鬼境之中。药王拿出引魂木，那一截暗紫色的木头在药王手中疯狂震颤。南嫣然戳了戳引魂木，轻笑道：哼，待此件事了，我们跟着引魂木就能找到义父你的人魂了。药王点了点头，眼中不由得流露出期待之色。他也想知道自己和囡囡相处的过往。另一边，待裘力和玉清离拜完堂，鬼泣给裘力传音：皇上，属下回来了，特来向您禀报关于王女殿下的事。裘力闻言，心中激动不已。你随本王来。他和鬼泣去到偏殿，鬼泣将南雨荣的事儿尽数吐出，末了一脸忧心忡忡地问道：皇上，您可有办法找到下落不明的王女殿下？王女殿下孤身在外，定然吃了很多苦啊。裘力人如其名，一身阴力煞气极重，寻常人望上一眼都会心底发寒。裘力身下座椅的把手被他一掌拍碎，他一脸风雨欲来，阴恻恻道：不过是帮一个邪修物色炉鼎而已，芝麻大点的事就要对蓉蓉赶尽杀绝？好一个云州学院，待本王找到蓉儿，定要将她夷为平地，让里面所有蝼蚁给蓉儿跪地磕头。王上威武，所有对王女殿下不好的人都罪该万死。
黑色鬼气萦绕在裘丽的周身，她的面容在鬼气中显得异常阴森可怖。说到底，还是那个南国国主没用，护不住本王的蓉儿。若是他有本王的本事，那什么云州学院敢通缉蓉儿，那废物最好祈祷蓉儿没事，否则他也没必要活着了。一想到自己那未曾谋面的宝贝女儿可能在吃苦受罪，裘丽就有一种想毁灭一切的冲动。而他想杀南文天，可不单单是怨怪南文天没有保护好南雨荣，还有一层原因，他的女人玉清离之前当过南文天的女人，尽管只是名义上的，两人实则从未发生过实质关系，但这也是裘丽所不能忍受的。早在当年算计南文天封玉清离为嫔妃时，裘丽就已经在心中给南文天宣判了死刑。借玉清离回鬼境之日，就是南文天的死期。玉清离也知道裘丽的打算，并没觉得有什么，南文天死不死与他有何干系，只要裘丽开心，能给他无尽的宠爱就行。只是裘丽没想到，他和玉清离竟然有一个女儿。考虑到女儿到底是南文天养大的，怕杀了南文天会惹得女儿跟自己心生嫌隙，这才没让鬼气在这趟南国之行解决掉南文天。现在得知女儿的境遇，裘丽将所有的责任算到了南文天头上。鬼气对裘丽也算了解，并不意外裘丽这种把人当冤大头还要人命的行为。鬼气小心翼翼地再次打探：皇上，您当年既能找到王后，现在应该也有法子找到王女殿下吧？裘丽沉思片刻，眉头微拧。办法确实有一个，只是他先前自爆了一个鬼影分身，本体受到了不轻的反噬，那个办法会让他伤上加伤。迟疑了一下，裘丽还是决定动用那个办法。为了早日与宝贝女儿团聚，他只能做出一点牺牲了。有办法呀，那可真是太好了。鬼气喜笑颜开，对于自己的演技，鬼气那是自信无比。裘丽从空间袋中拿出一个通体血红的铃铛，这是他们裘家家传之物，名为血魂铃。凡是裘家嫡系，皆可通过血魂铃感应到与自己有血缘关系之人大致所在何处。前去那个地方寻人时，只要对方与自己身处100米范围之内，血魂铃就会发出响声。鬼气好奇地看着血魂铃，刚要开口询问这铃铛的作用，就见裘丽一掌拍在自己胸口，喷出一口心头血。心头血落在血魂铃上，被血魂铃全部吸收。少顷，自血魂铃上爆发出一道红色光照，红色光照将裘丽笼罩其中。裘丽合上双目，细细感应血魂铃给他的血脉指引。约摸1刻钟后，红色光照消失，裘丽睁开眼，眼底写满了震惊之色。蓉儿她为何会在恶魔岛？什么？恶魔岛？难道王女殿下已经……在鬼境的活人几乎都是鬼修，当然了，他的新任主上他们一行人除外。南雨荣若非鬼修，出现在鬼境，只有可能是死后魂魄因某种原因入了鬼境。不，蓉儿还活着。裘丽很快镇定下来，他是关心则乱，一时忘了血魂铃只能感应到活人，人死了，血魂铃是不会有任何反应的。王女殿下在鬼境平安活着，莫非她也成了鬼修？鬼修好，本王的孩子就该踏鬼路，修鬼道，成鬼王。他在鬼道上天赋极佳，他的孩子能差到哪里去啊？或许蓉儿的天赋比他还好，拥有修鬼道的绝佳体质，鬼煞之体也不是不可能。王上，您何时出发去恶鬼岛寻找王女殿下？失了一口心头血的裘丽冷厉的脸极为苍白，气息也弱了很多。
他整了整喜袍，淡淡道：本王的本体需要坐镇于此，明日你与本王的鬼影分身前去恶魔岛。明日吗？鬼气敛去了眼底的意思。属下遵命。裘力想到之前在那凶残老道的轰杀下不得已自爆的鬼影分身，心中恨极，眼底一片阴霾。那个老东西最好祈祷自己死后魂魄别入鬼境，落到我燕煞王手上。事情商量完，裘力继续去招呼宾客，鬼气则佯装不胜酒力，回到自己的城堡。他将事情一五一十地告知于南嫣然他们。南嫣然眸底冰霜蔓延，活着的南雨荣在鬼境北部恶魔岛，一直以来的猜测得到了证实。带人血洗南国皇宫的那个女鬼修就是南雨荣。这趟鬼境之行，南嫣然对逮住南雨荣并未抱太大希望，主要是想碰碰运气。事实证明他的运气很好，这人还真回了鬼境。那么便是踏遍整座恶魔岛，他也要抓到南雨荣，从那个女人口中撬出对付南国的杂碎有哪些。冉冉，玉在南嫣然的脸上亲了一下，我去给你把那铃铛拿来。南嫣然还没有来得及反应，一片汪洋，茫茫大海上有着一座辽阔无垠的岛屿，这座岛屿正是恶鬼岛。岛上一间布置精美的屋舍内，宽大的床榻被一男一女弄得吱呀作响。女人觉得享受的差不多了时，眸色一狠，男人顿时无法动弹，面露痛苦之色，感觉到修为正飞速地离自己而去。男人嗓音颤抖：你对我做了什么？哎呀，忘了告诉你，本主是鬼煞之体呢，与本主交合之人，只要本主想，就能吸取他的修为。男人满眼绝望，这个女人竟然是鬼煞之体，她会被吸成干尸。不消片刻，生龙活虎的男人成了一具毫无生气的干尸，被女人轰为齑粉。女人自榻上起身，慢条斯理地穿着衣裳，她容色艳丽，集裘力与玉清离的容貌优点于一身，不是南雨荣又是谁？突然，一道尖利的讽刺声在安静的屋内响起：你这个放浪形骸的贱人，青楼姬子在你面前也得甘拜下风。南雨荣眼神微冷，常放在桌子上的招魂幡走去，那声音正是从招魂幡上传出来的。南雨荣在桌前的凳子上坐下，伸出玉手，温柔地抚摸着招魂幡血红与浓黑交织的幡旗，他的声音如情人间的耳语那般亲密。叶星儿，你是不是以为自己很高贵啊？哦对，你可是灵医谷正牌大小姐啊，当然高贵了。可是如此高贵的你，却成了我这个不如青楼妓子的人的血包。你说你这个大小姐是不是很可悲呢？得是什么样的渣男贱女才能生下你这么个没脸没皮的恶心玩意儿？呸！被南雨荣禁锢在招魂幡里的叶星儿狠狠啐道：她堂堂灵医谷大小姐，现是被人夺了肉身，霸占了身份，享受本该属于她的风光生活，现在又被这个贱人用来威胁的冒牌货索取一系列好处，这到底是走了什么霉运？南雨荣抚摸着招魂幡翻旗的手猛地攥紧，面目狰狞：你竟敢侮辱我娘亲！哼，怎么，我说错了吗？就你这死皮不要脸的德行，生你的不是渣男贱女是什么？你找死！哼，怎么想对我动手啊？你敢伤我分毫，我就自毁神魂，看你还怎么利用我去冒牌货那里不劳而获！你！南雨荣脸色铁青，虽心中怒极，到底还是不敢出手教训叶星儿，只能强忍怒火。因为那冒牌货圣女叶欢颜要求他每隔半个月就将叶星儿的一缕魂息交由他查看，
以证明叶星儿的魂体确实一直在他手上。若叶星儿自毁元神，南雨荣哪里还交得出他的魂息？到时无法再从叶欢颜那儿索取好处事项。最要紧的是，他一定会被叶欢颜派人不惜一切代价追杀到天涯海角。是以叶星儿是威胁到南雨荣的死穴上了。面对叶星儿的各种羞辱，任南雨荣再憋屈愤怒也没法拿他怎么样。虽然他利用叶星儿这个血包获益多多，但叶星儿的脾气简直不要太暴，给他添了不少堵。而且叶星儿的魂体无法离开鬼境超过1个月，否则就有溃散的趋势。南雨荣每月都得回一趟鬼境，让叶星儿养养魂。此次在血洗南国皇宫后，回中州灵医谷的半途上回鬼境，亦是因为这个原因。南雨荣心中发狠，总有一天，不管是叶星儿还是叶欢颜，都得被他踩在脚下，没有人可以掣肘他。这时敲门声响起，一同响起的还有个男人的声音。鬼主大人，是我。南雨荣端起茶水饮了一口。进来。一个贼眉鼠眼的男人步入屋中，来人是南雨荣在恶鬼岛收的手下之一。什么事？嘿嘿，属下来是有一事想要告知鬼主大人。属下觉着鬼主大人您应该会对此事感兴趣。哦，你且说说是何事？嘿嘿，是这样的，您上回离开鬼境不久后，恶鬼岛发生了一件大事。岛主座下4鬼使之一的邪使，趁岛主闭关突破之际，带领其部下叛变，勾结岛上第2大势力嗜血盟，攻打圣宫，谋夺岛主之位。竟有此事？结果如何？哪方赢了？岛主夫君无念尊上率其他3位鬼使及1众部下御敌，大战了10天10夜后，将来犯圣宫者尽皆诛杀。不过无念尊上也身受重伤，撑到岛主出关后便陷入昏迷。奇怪的是，无念尊上身上的伤被圣宫的医师全部治好后，却仍昏迷不醒。医师们包括岛主都找不出原因，所以岛主张榜寻神医，能查出无念尊上昏迷不醒的原因，并令其苏醒者，岛主将给予重赏，并应允其一个条件。话至此，男人顿了一下，目光灼灼。魁主大人，您不是一直想入圣宫，拥有一席之地，却不得入法吗？若您能让无念尊上苏醒，这个愿望不就可以达成了？到时您就是顶替邪使，成为圣宫4鬼使之一，也是不成问题的。南雨荣的心急促跳动起来。岛主宠夫视夫如命，全恶鬼岛无人不知，无人不晓。若他医好了岛主夫君，今后恶鬼岛还不得由他横着走？南雨荣露出了一个势在必得的笑容。岛主张贴的寻医榜，本主接定了。他虽不会医术，可他是灵医谷的客卿长老，有调动谷内医师为他或他指定的人治病的权限。只是最顶尖的那几位医师比较难搞，他们就连圣女叶欢颜的面子也不买账。而岛主夫君的情况颇为诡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必须请最顶尖的医师来治。南雨荣沉思片刻，想到自己的储物戒里有一株玄阴草。玄阴草是一种只有鬼境这样的极阴之地才能孕生出来的草药，药用价值极高，是不少珍稀药方和丹药的药材之一。便是在鬼境，玄阴草的数量也是极少的。南雨荣有些肉疼，他也是偶然间碰到了一株，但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相信在玄阴草的诱惑以及他客卿长老身份的加持下，一定能请来一位灵医谷顶尖医师。心念已决，南嫣然挥退下属，然后抄起招魂幡，启动传送轴，离开鬼境，直奔灵医谷。3日后，一条重磅消息在鬼境东部主城阴煞城炸响，而后传遍了整个鬼境。阴煞王裘力与王后玉清离在大婚之日被人灭杀，神形俱灭。
左护法鬼泣继位，成为新任阴煞王。可怕的是，新任阴煞王竟将上任阴煞王的尸身炼成了傀儡。那傀儡拥有上任阴煞王死前全部战力，遵新任阴煞王号令，所有不服及反叛新任阴煞王之人，皆被那傀儡斩杀。经过一番铁血镇压，鬼泣稳坐阴煞王之位，无人再敢智慧半句。这3日，南嫣然也没闲着，从玉手中接过了能在100米范围内感应到南雨荣的血魂灵后，南嫣然便投入到修习炼容术上。在这之前，南嫣然将炼容术复刻了几份，给药王他们1人1份。行走江湖，改容换貌是必备技能之一。南嫣然希望自己的亲友团也能掌握这一技能。当鬼泣知道南嫣然仅3日就将炼容术的要领尽数掌握，能完美实施，他嘴巴张得能塞进去一个鸡蛋，心中的震撼久久难消。当年鬼泣钻研炼容术以后，花了整整1年时间才彻底的将它融会贯通。而今亲眼所见南嫣然施展炼容术，给自己换了副容貌，鬼泣唯有一言：主上他恐不如斯啊！南嫣然一直就知道自己学什么都上手很快，不过3日就学成炼容术，还是让南嫣然有些小惊讶。不知怎么的，他脑海里忽然闪现“世间道法万千，万道尽在无心”这么一句话。稍纵即逝的一句话，快的南嫣然压根就没捕捉到。追寻不到那抹逝去的白光，南嫣然也不勉强。由于药王他们尚未完全掌握炼容术，南嫣然动手给他们改换容貌，这让南嫣然有了一种自己化身整容大夫的感觉，还挺新鲜的。一行人的新面貌有一个共同点，凶神恶煞，一看就不好惹。心中满意的南嫣然决定，此去恶鬼岛的路上，让大家体验各种风格的面貌，天天换脸不重样。知道南嫣然想法的药王他们大佬高兴就好。鬼泣知道南嫣然一行人在鬼境还有要事，不会在阴煞城久留。双方互通传讯时候，鬼泣将一个卷轴交给了南嫣然。主上，此为来回鬼境与九州的传送轴。不是鬼泣不想给南嫣然他们每人一个传送轴，实在是拿不出来。他为裘力左护法时都不曾拥有传送轴，继任阴煞王后，在裘力的遗物中也仅找出2个传送轴，这玩意儿实在太稀少了。南嫣然好奇地问：只有各部首领才持有传送轴，其他人是如何出鬼境的？没有传送轴，要出鬼境唯有跨过虚无冥河。虚无冥河摆渡者，除龟仙人之外，还有一位孟婆。指这2老不会被虚无冥河吞噬，龟仙人引渡自九州来鬼境之人，孟婆反之。龟仙人每月初1、15月末出宫，孟婆每月初5、初10、20号、25号出宫。2老出宫之日所对应之地皆不同。龟仙人月末在幽冥之森，初1、15在别地。孟婆4个出宫日分别在鬼境的东南西北4部主城。但是能拿出令2老满意的传资之人却是少之又少，因而来往鬼境和九州的人流量极小。鬼境是九州上的一方秘境世界，里头的人大部分知道九州的存在，相反，九州之人绝大多数不知道鬼境这个隐秘之地的存在。原来如此，这龟仙人和孟婆的活计，相信鬼境无人不慕，真是一本万利。鬼泣，要对付巫神宗为时尚早。属下明白，会静心等待主上的安排。巫神宗就已是庞然大物了，更何况还有万阵宗和灵异谷相助，他蛰伏了这么多年，怎会急于一时？在开战前，他还是努力修炼，早日晋级鬼王境要紧，并且抓紧训练麾下的阴煞军。见鬼泣明白，南嫣然也就不多说了。他再问了一下关于恶鬼岛的信息，
鬼泣不曾去过恶鬼岛，所知不多。恶魔岛岛主是位女子，修为却不弱于裘力等三鬼王。听说其不知自哪儿捡了个夫君，很是宠爱。亦有传闻她是黑帝的妹妹。提到黑帝，鬼泣不免又想到了南嫣然与黑帝一样的眼眸，他不禁好奇，这两人当真没有任何关系吗？南嫣然微微点头，没什么想问的了。给我张鬼镜地图。鬼泣很快取来地图，拿上地图，南嫣然一行人告别鬼泣，离开了阴煞城堡。鬼镜没有太阳，天空终日阴沉，宛如风雨欲来。义父，放引魂木给我们引路吧。好。药王不再镇着引魂木，于是引魂木在前飘啊飘，南嫣然等人在后追啊追。追了2天后，大家伙发现引魂木在带着他们一路向北。南嫣然心中一动，北部是一片汪洋，其中只有一座岛屿，莫非义父的人魂在恶鬼岛？想到自家义父的人魂有可能在恶鬼岛，南嫣然眉眼弯了弯。南雨荣也在恶鬼岛，这样倒是方便他一网打尽。哦不，一网打尽用在这儿怪怪的。南嫣然收敛心神，看径直尽责带路的引魂木越发顺眼。一行人全速赶路，与北海的距离逐渐缩短。沿途不乏想抢夺引魂木以及纯粹就是想找茬的人和鬼，通通被南嫣然他们解决。不过他们灵修的身份还是被有心人留意到了，未免引来大批鬼修和鬼物们的追杀骚扰。南嫣然他们尽量走地图上人迹罕至的地方，反正能到北海就行。这时南嫣然几人来到了一处名为鬼鹰山的地界。鬼鹰山？鬼鹰？楚天青搓了搓胳膊，是单纯叫这个名字，还是……他话尚未说完，突然间属于婴儿的啼哭、狂笑、尖笑声等声音交织响起，声音经久不息，仿若不知疲倦，令人头皮发麻。南嫣然等人直勾勾地看着楚天青，药王眉头一挑：“小楚，你这嘴开了光啊！”我也不想的。鬼婴就是胎死腹中的婴儿，且非自然死亡，他们或不被父母期待降世，或为他人所害，因此死后的他们携带着极强的怨气，不甘再堕入轮回。回荡在南嫣然几人耳畔的婴儿声音不止一个两个，显然这鬼婴山山如其名，是个鬼婴聚集地。南嫣然微微蹙眉，刚要说什么，婴儿的种种声音骤然消失，随之响起的是一个男人略带惊讶的声音：“生人的气息。本座这鬼婴山许久不曾来过活人了，这次竟一下来了6个。几位尊贵的客人，既然来了，那就永远留下来吧。”男人看不到玉，也察觉不到他的存在，因此少算了一个人。皮皮语气不耐：“少废话，要打就打，别龟缩着不敢现身。你们先对付得了本座的孩儿们再说吧。孩儿们，上！”他的话音一落，这怨气冲天的空山上，一个个双目如黑洞、没有眼白的鬼婴显现出来。鬼婴们悬浮在空中，将南嫣然他们团团围住。粗略估计有400-500个之多。南嫣然呼吸一滞，眼中浮现厉色。这些婴儿未能成功降世，已经够……死后还要被人操控利用，连婴儿都不放过，真不是东西。让婴儿给自己当打手，你还能再不要脸一点吗？骂吧骂吧，看你们一会儿还骂得出来不？鬼婴们双手成爪，携着无数怨气煞气扑向南嫣然他们，像是把他们当成害死自己的人似的。那些怨气煞气具有极强的侵蚀力，并不是鬼修通常吸收炼化的那种，而鬼婴们的双手
看着一如刀锋般锋利射人，被抓上一下绝对皮开肉绽。别伤到他们。南嫣然取出先黄芩，我试试看，应该可以消除他们身上的怨气煞气。药王等人自然不愿对这些婴灵动手，欲布下一个结界，将婴灵们挡在结界外。婴灵们凶狠地攻击着结界，想要闯入结界中。结界纹丝不动。隐在暗处看着这一幕的男人瞳孔一缩，他没看错吧？那结界上分明有着灵力波动，这几个人是灵修。男人难以置信，鬼境灵气稀薄，灵修在这儿压根使不出多少灵力，更别说布结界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男人正琢磨着，叮叮咚咚的琴声在这时响起，琴声舒缓悦耳，带着洗涤神魂的力量。南嫣然此时弹奏的正是能令人宁心静气、安定神魂的凝神曲。在凝神曲的作用下，婴灵们攻击结界的力度逐渐变小，最终停止。不过他们身上的怨气煞气仍在，双目依旧为纯黑。南嫣然也没有指望仅凭凝神曲就让这些黑化的婴灵们变白，而是让凝神曲打头阵，先安抚住婴灵们。一曲毕，接下来南嫣然弹奏的是破障曲，破除心魔，消除心障。随着破障曲的响起，缠绕在婴灵们身上的怨气煞气一点点消散，婴灵们脸上乖戾可怖的表情褪去，黑洞一样的双目恢复了正常，眼白回归，双手不再是利爪状，看着与寻常婴儿并无什么不同，但也只是看着。南嫣然知道还不够，最后的安魂曲方能彻底消除婴灵们心底的怨恨，超度他们，送入轮回。暗处的男人终于从震惊中回过神来，察觉到鬼婴们正在快速脱离自己的掌控，男人心中一慌。不行，不能让他再弹下去了。我好不容易才控制住了这些鬼婴，将他们养得一天比一天凶残暴戾，还指望这些婴奴能替我在鬼境打下一片江山呢，绝不能放任他们回归自由。男人一脸阴鸷，从怀中掏出一支短笛，放到唇边。古怪的音调响起的刹那，婴灵们齐齐一震，眼中似有黑雾涌动。男人心中冷笑，他这笛声能助长婴奴们滋生怨气煞气。看你是消除的快，还是本座助长的快？这一念刚过，男人手中的短笛忽然砰的一声炸成齑粉，而他则被一股不可抗之力自藏身处拽至高空，再狠狠地拍向地面。男人将地面砸出了一个大坑，鲜血汩汩流出，将坑底浸润。浑身骨骼散架，宛如一滩软面条似的他，已然出气多进气少。药王嘶了一声，斜睨着把人整成这样的玉，感叹：暴力呀，暴力呀！如此凶残，控制我们的坏蛋很看重他们，姐姐，你把他们抓走吧。音落，婴灵们消失在南嫣然几人眼前。南嫣然微舒口气，没想过要婴灵们报答，但有的话他也是不会客气的。南嫣然去控制婴灵们的男人砸出的大坑前，懒得看他是死是活，直接打入一道混沌圣火，将其焚灭。玄阴草、鬼莲，前者南嫣然倒是知道，后者没听过。神识探出，很快锁定了几株玄阴草生长之处。再过片刻，一株外形恰似莲花的黑色花进入了南嫣然的视线。南嫣然想，这应该就是那什么鬼莲了。采摘完玄阴草，南嫣然去到黑色莲花前，七色魔莲从空间飘了出来，冲南嫣然撒娇：亲爱的主人，人家想吃这花花。南嫣然微讶，戳了戳自家魔宠：你知道它是什么品种的东西吗？不知道，只感觉这花花会对我有用。那你吃了它吧。对自家崽子，南嫣然当然是宠宠宠。主人么么么。开心的七色魔莲正欲飘到南嫣然脸上贴一下，但有某位占有欲极强的醋坛子在，
他当然是没能如愿。七色魔莲化悲愤为食欲，7片莲瓣包起鬼莲，3两下吞了。南嫣然端详着他，怎么样？没什么问题吧？有，好事啊，主人。七色魔莲开心地在空中转圈圈。好事？南嫣然沉吟片刻，眸光一动，你橙色莲瓣的天赋技能解锁了。七色魔莲有7片莲瓣，1片一颜色，7道彩虹色，1片拥有1项天赋技能。与南嫣然契约的时候，赤色莲瓣的天赋技能解锁，可以看出修为境界不超出南嫣然2个大境界之人的神魂状况，抽取神魂。主人，橙色莲瓣的天赋技能本就快解锁了，被那黑花花一补，直接提前了。七色魔莲飘回南嫣然手上，南嫣然盯着橙色莲瓣，眼带笑意。说说，这回是什么技能？主人，你亲人家一口，人家就告诉你。七色魔莲仍不死心，想跟自家美丽的主人贴贴。南嫣然眯了眯眸子，似笑非笑。看来小莲花你是飘了。七色魔莲莫名打了个寒战，忙不迭道：没有，人家很老实本分的，绝对不飘。魔老实本分莲暂时压下自己的非分之想。主人，我的新技能是篡改抹除记忆，修为不超过主人2个大境界之人的任一段记忆，我都能篡改或抹除。竟然是篡改抹除记忆，南嫣然有些意外。他猜了好几种技能，却没有往记忆这方面猜过。篡改或者抹除记忆的前提是得知道人家的记忆，所以你这个技能还一并包括了搜魂。对的，也可以只搜魂不篡改或抹除记忆，并不是一定得同时进行。搜魂时是否要破坏对方的灵石，让其成为傻子，端看主人你的决定。搜到的记忆画面可以展示出来，供人观看。主人，我这个新技能就是在你那位水星小伙伴的4色灵菊已解锁的那个技能的基础上，多了一项篡改和抹除记忆。很好，很实用的技能。这样他就不用修习修为在灵王境以上才能掌握的搜魂术了。且搜魂术一经使用，被搜魂者100%成为傻子。在只想查看对方记忆，暂时不想把人弄傻等特殊情况下，不太方便。七色魔莲蹭了蹭南嫣然的手心。主人喜欢就好。喜欢，期待你解锁黄色莲瓣的技能。我会加油的。主宠闲聊了一会儿，南嫣然才再跟大家分享了这个好消息。一行人离开鬼婴山，继续往目的地而去。历时半个月，南嫣然一行人抵达北海海岸，看引魂木要往海上飘的架势。药王人魂在恶魔岛一事已经实锤了。南嫣然几人到时，海岸边只剩一艘开往恶魔岛的船只，且那船已经要出发了。嗨，船家等等，还有我们！来不及多想，南嫣然几人火速冲上船。船家生得高大威猛，浑身肌肉虬结。他逆着南嫣然几人淡淡道：每人10块玄晶。玄晶？南嫣然几人面面相觑。是了，坐人家的船当然要付船资，问题是他们不知道玄晶是什么，更没有这东西。看着怔住的南嫣然几人，船家脸一沉，声音冷了下来：你们几个莫不是拿不出玄晶？拿不出就赶紧下去，我这儿可不行白嫖。船上其他乘客见状也纷纷表达不满。哪里来的傻缺，没钱还敢冲上船？快滚，别在这儿耽搁开船的时间。就是，老子急着去恶魔岛呢。南嫣然他们从没想过自己会陷入这般尴尬的境地，这可真是破天荒头一遭。正当南嫣然欲开口问船家有什么东西可以代替玄晶时，船上又来了一位乘客。不等船家开口，来人便扔给他一袋玄晶。船家冷硬的面部线条柔和了几分。
这位客人，船费是1人10块玄金，你给的太多了。不多，刚刚好。来人嗓音低沉冷冽，却不难听出音质极佳。啊？船家不解，怎么个刚刚好法？来人走到南嫣然几人身前，他们的船费我付了。船家没想到事情会是这么个发展，目光在来人和南嫣然几人身上扫过，掂了掂手上的钱袋。这样啊，确实刚刚好。几位找个位置坐下吧，我要开船了。船家暗忖，双方应该认识的吧？这世上哪有帮陌生人出钱的冤大头？事情的发展亦是南嫣然他们不曾预料到的。几人认出了为他们付船费之人，对方一身黑色劲装，头戴帷帽，面容隐在自帷帽上垂下的黑纱内，看不真切。显然那黑纱可以隔绝他人神识。来人正是之前在幽冥之森时以引魂木打动龟仙人，得以踏上虚无冥河之人。说起来，南嫣然几人还挺感谢这位黑衣人的，若没有他给龟仙人献上引魂木，想要寻到药王的人魂，定然要比现在耗时耗力很多。现在就是他给解的围。南嫣然眸内划过一抹深思，他们一行人皆已改容换貌，对方应该不是冲着与他们有过一面之缘才解囊相助的吧？黑衣人解囊相助完，并未与南嫣然几人搭话，径自走到了一个空位上坐下。这次出乎南嫣然几人的意料，难不成他们真碰上了做好事不求回报的人？不愿欠人人情，南嫣然行至黑衣人跟前，将一只锦盒递给他。多谢阁下解囊相助，此物是我们的谢礼。锦盒中是一株玄阴草，南嫣然估摸着那什么玄晶应该是鬼境的通用货币，玄阴草的价值抵黑衣人为他们付的船资绰绰有余。黑衣人并未收下锦盒，淡淡道：在下只是顺心而已，不必答谢。阁下收下吧，平白占人便宜，非我们所愿。见南嫣然坚持，黑衣人接过锦盒，打开看了一眼，他被黑纱挡住的脸上露出了一抹诧异之色。此物太过贵重，价值远超在下方才所付的几十块玄金，恕在下不能收。南嫣然都没觉得肉疼，有些时候行事不一定非要10对10、100对100才是不吃亏。在一众让他们下船的呼声中，有人愿意伸出援手，这份心当然值得更好的回报。当然了，也有因为对方是鬼修的原因，他们一行灵修身上只有玄阴草适合拿出来答谢对方，不会暴露灵修身份。南嫣然不欲与黑衣人就收不收的问题僵持不下。谢礼已送到，我不会收回。阁下现在是此物之主，可自行决定如何处理它。话落，南嫣然和药王他们去到另一处空位上坐下。黑衣人握着锦盒，心情一时有些复杂。这姑娘行事还真是干脆利落，只是不知她与她的同伴们是如何改容换貌的，竟看不出丝毫易容的痕迹，就好像那本就是他们的真实面貌一样。真是有意思。黑衣人勾了勾唇，每个人的神魂带有独一无二的气息，这种气息浅淡至极，没人闻得到，而他却是个例外，生来便能闻到他人神魂的气息，容貌、声音、修为等能调整改变，神魂的气息不知如何才能。皮皮忽然啊了一声，声音还不小，使得众人的视线投向他。怎么了，皮皮？皮皮盯着张贴在城墙上的一张榜文，琉璃般的眸子充斥着震惊之色。他侧手看向药王：您老还记得自己叫啥名字不？段无念呢？你和楠楠不是跟我说过？那您看看那份榜文。闻言，不止药王，南嫣然他们也好奇地望向城墙上的榜文。当看到岛主夫君无念尊上几个字时，气氛为之一静。片刻后，药王不以为然道：许是同名吧，
世上同名之人何其多呀！话虽如此，但您老可别忘了，您的在城中，这就不得不让人多想了。顾忌黑衣人在，皮皮没把人魂二字说出口。南嫣然看完榜文，再看自家义父，一时不知要说什么好。和义父同名的岛主夫君，莫非是？未免楚天青也眼神诡异，而黑衣人看着榜文，眼里浮现担忧之色。义父昏迷不醒，怎么会这样？注意到南嫣然他们自看到榜文后，气氛就古怪起来。联系皮皮和药王的对话，黑衣人看向药王，看着看着，黑衣人心中一震。这老者神魂的气息，怎的似曾相识呢？他可以肯定，与这老者的第一次照面是不到1个月前在幽冥之森。那这似曾相识的神魂气息，来自于……黑衣人目光颤抖。我想起来了，义父的神魂气息就是这样的。他有3年没回鬼境见过姨父，若无刺激，好端端的当然不会突然想起姨父的神魂气息。加之姨父是青年，眼前这位是老者，怎么也不会联系在一起。这才在一开始没有辨别出来这2人拥有同样的神魂气息。黑衣人猛然想起自己给龟仙人的引魂木，被龟仙人用来跟药王换取他葫芦里酒的酿制配方。引魂木的作用他再清楚不过了，心中生出了一个猜测，饶是黑衣人性情稳重，此时也不由得倒吸一口凉气。这样的话，轩爷该怎么办呢？南嫣然这会儿自然没心思留意黑衣人，不管义父与岛主夫君是否有关系，首先得入城。这寻医榜我接了。南嫣然上前接下榜文，而后对药王他们道：走，咱们入城去。见南嫣然一行人接榜入城，黑衣人心乱如麻。原来那姑娘所说他们不得不入城的理由，竟然是受引魂木指引而来，为那老者寻回缺失的魂魄。君子端方的姨父，竟是那老者缺失的魂魄巨形而成。黑衣人下意识地快步上前，挡在南嫣然几人跟前，右手微抬，似有阻止之意。他欲言又止，最终叹了口气。他知道自己没有资格，没有立场阻止。对于黑衣人的举动，并不知道对方已经认出了他们的南嫣然几人，皆感到有些奇怪。道友若无事，我们便就此别过。南嫣然几人朝黑衣人略一颔首，而后越过他，去跟城门守卫说明他们的来意。几位，不知你们中哪位是医师？医师最多只能带1位药师入城，还请见谅。虽说目前前来接榜的医师没有一个瞧得出岛主夫君为何昏迷不醒，但希望总是要有的，说不定这回接榜的医师能成功治好岛主夫君呢。本着这样的想法，南嫣然不放心自己和药王入城，把皮皮、卫冕他们留在外面。好在有一个能进活人的空间，那当然一起入城喽。到了一处无人之地，身势探出，确定没有其他人盯着这边后，南嫣然手一挥，卫冕、皮皮他们身形如流光一般被收进了黑域空间。空间内有着仙境一样的世外天，几人倒也惬意。玉则一直化身隐形人，陪在自家媳妇儿身边。搞定后，南嫣然和药王返回城门口，而黑衣人在南嫣然他们暂时离开城门后，朝守卫出示了一张令牌，被守卫恭敬地请进了城。入城后，黑衣人摘下了头上的帷帽，露出了一张俊美无愁的脸，看着20几岁的模样，只是此时这张脸有着几分忧色，顾不得回应一路上对自己行礼问安的人。黑衣人匆匆去过圣宫，占地辽阔的圣宫内有着众多华丽别致的殿宇，其中最大最雅致的月华殿是这圣宫之主恶鬼岛岛主夫妇的寝殿。黑衣人来到月华殿外，守在殿外的侍女看到他，连忙行礼：我要见娟姨和姨父。黑衣人摆了摆手，侍女应了一声，进殿通报去了。月华殿内，
一名俊逸非凡的男子躺在榻上，双目紧闭，就像是睡着了一样。榻边坐着一名容颜清丽、气质清冷的白衣女子，女子正是恶鬼岛岛主穆婵娟。穆婵娟一瞬不瞬地注视着榻上的男子，凤眸内一片担忧，轻不可闻的呢喃自她的唇间溢出，饱含深情。夫君，你到底怎么了？为何还不醒来？岛主，崭新少爷求见您，人正在殿外等候。侍女的声音拉回了穆婵娟的神思。那小子来了。3年未见，本尊都要忘了他长什么样了。其声凌凌如碎玉，与他清冷的气质极为契合。侍女抿唇一笑，知道自家主子一贯口不对心。穆婵娟起身，让他进来。是。侍女退出殿内，很快一袭黑色劲装20多岁的男子步入殿内，他朝穆婵娟躬身一礼。展星见过娟姨。娟姨，我有一件重要的事要跟您说，事关姨父。说着，名为展星的黑衣男子快步地去到榻边，嗅到榻上之人的神魂气息，展星心中的最后一丝希望落空。这神魂气息，不久前他在城门口闻到过，事情已经确认的不能再确认了。见展星神情凝重，穆婵娟眸色一沉。与你姨父有关？什么事？对上穆婵娟满含担忧的凤眸，展星喉头发堵，一时竟不知该不该说。娟姨本就因姨父昏迷不醒，身心备受煎熬，若再得知姨父是他人的一道人魂聚形而成，其本体已经寻来，这对娟姨的打击可想而知。而且姨父若回归本体，与娟姨的夫妻之情还会存在吗？穆婵娟还从未见过这个小辈露出这般纠结之色，心中浮现不好的预感。展星，到底发生？岛主，有医师接下寻医榜，城门守卫已将人带至殿外，可要现在让医师入殿为尊上看诊。展星目光一颤，来得这么快吗？穆婵娟按了按眉心。既然医师已经到了，不好叫人多等，把人请进来吧。他转而看向展星。展星，你要与我说的事过后再说。穆婵娟不曾察觉到自己无意识受到了方才心中浮现的不好预感的影响，这影响体现在她此刻做出的决定上。即便医师在殿外等候，但让展星把话说完的时间还是有的，过后再说，有种逃避的意味。展星嘴唇嗫嚅，心中苦笑，该来的终究还是会来。脚步声响起，展星抬眼，来人并不是他以为的药王和南嫣然他们中的任意一个，而是一个从未见过的老者与一个戴面具、着黑裙、拎着药箱的女子。老者看似神情淡然，但他眼底的倨傲却是掩不住。黑裙女子盈盈一俯身，小女见过岛主。收到女子传音的老者心不甘情不愿地朝穆婵娟拱了拱手。金某见过岛主。这两人正是先南嫣然和药王一步入城的南雨荣和灵医谷医师。在南嫣然和药王返回城门口之前，两人来到了城门外，从城墙上揭下了一张寻医榜，入了城。南雨荣在灵医谷一直戴着面具，不曾暴露过真容，现在即便回了鬼境，但身边有灵医谷的金医师在，他自然不会取下面具。穆婵娟抬手示意，金医师，榻上之人便是本尊的夫君，你给他看诊吧。金医师淡淡点头，去到床榻前，在侍女备好的椅子上落座。扮作药师的南雨荣立于他身后。当看到榻上的男子的面容，金医师神色猛地一变，死人的脸他见过。金医师心中骇然，眼前这男子的脸竟和他金家先祖传下来的那幅画的画上之人生得一模一样。
先祖曾是药王殿10大长老之一，药王失踪100年后，灵医谷横空出世，先祖是第一批接受灵医谷招揽的药王殿之人。离开药王殿之前，先祖悄悄地从药王的寝殿拿走了一幅画，那幅画画着青年模样的药王。先祖这么做当然不是为了收藏药王的画像，药王殿中有一处药阁，是药王炼丹制药、钻研医术药理之地。想也知道，药阁内必定有药王一生的心血，各种珍贵的丹药丹方、药剂配方、医术心得、药理大全、丹炉药鼎等等等等。药王失踪久久不归后，盯着药阁的人每日剧增，然而却无一人能成功踏入药阁，只因药阁四周有着药王传人九弟设下的禁制，除了药王和九弟，谁也无法穿过禁制进入药阁。药阁进不去，药王的寝殿却是没有禁制或阵法的。先祖不甘心，坚信药王一定留有破开药阁禁制之法，但药王的寝殿每一个角落都被人翻遍了，也没找到破开药阁禁制之法。接受灵医谷招揽之后，先祖最后一次去到药王的寝殿，若这次再无收获，他便彻底死心。就是在这一次，先祖一踏入药王的寝殿，竟看到那幅悬挂在墙上无人在意的药王画像上的药王眨了一下眼睛。先祖大喜，认定这幅画一定大有玄机，说不定画中就藏着破开药阁禁制之法，就算不是如此，也一定有利可图。药王画像图的事儿，先祖没有告诉任何人，包括灵医谷。可惜先祖至死也没有解开药王画像的玄机，药王画像随着先祖的执念传给了金家后人，至今别说解开画中玄机了，连画中智人眨眼也不曾看到过一次。金医师无数次怀疑先祖所说看到画中的药王眨眼是他的幻觉，那幅画其实就是再普通不过的人物画像，并没有什么玄机。金医师万万没想到，有一天自己会看到和画上的药王长得一模一样之人。他可不相信毫无关系的两个人会生得跟一个模子刻出来的似的。此人是失踪1000年的药王本尊，还是药王的子孙后代？南雨荣见金医师看到岛主夫君后，就一副神游天外的样子。他传音于金医师：金医师该回神了。在南雨荣的提醒下，金医师从思绪中抽离，他目光暗了暗，开始检查岛主夫君的身体状况，心下却在盘算：此人定然跟药王有关系，药王殿那座药阁的禁制有希望破开了，必须要将此人掌控在手中。南雨荣则在期盼金医师能治好岛主夫君，他要借这个机会攀附上恶魔岛最有权势的女人，无论是九州还是鬼境，他都要当那个人上人。木婵娟和展星留意着金医师和南雨荣的一举一动，只要两人一有不对劲，必定血溅当场。金医师心中自信满满，这种身上没半点伤却就是昏迷不醒的病人，他碰到过好几例，不是问题。然而好半晌过去，金医师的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他竟然检查不出此人的病因，可以说毫无头绪。南雨荣大感失望，连金医师也没办法，我与这座圣宫当真无缘吗？反而还倒贴了一株玄阴草。金医师的表情，木婵娟这段时日在接榜而来的医师脸上见过太多次，心中不由叹了口气。但无论如何，他也不会放弃。他不允许他的爱人如活死人一样，余生只能躺在榻上过活。来人，送金医师他们出宫。南雨荣和金医师满心不甘地离开，前者不甘失去了一个往上爬的机会，后者不甘自己暂时没法把岛主夫君带走。毕竟这里是灵气稀薄的鬼境，在人家的地盘上，他一个灵修跟刀俎下的鱼肉没区别。金医师也是在随南雨荣来了鬼境，才知道他请他救治的病人在这样一个听都没有听过的鬼地方。当时他就怒了，玄阴草是珍贵难得，可他的命才是最重要的。南雨荣用鬼气包裹着金医师，掩盖住他灵修的身份，
这才稍稍的平息了他的怒火。但见到跟药王长得一模一样的岛主夫君，这对金医师来说着实是意外之喜，因此他也懒得跟南雨荣计较了。走在出圣宫的路上，金医师满脑子都在琢磨要怎么把岛主夫君弄出鬼境。他金家都是灵修，来鬼境就是送死，为今之计只能回灵异谷之后将事情告知谷主。谷主人脉广，路子多，应该有办法从这个恶魔岛岛主手中把他夫君掳走。虽然这样一来，药这样的药阁禁制破开后，里头的宝贝谷主铁定占大头，他金家占小头，可能也比一件宝贝都得不到要好。金医师哪里会想到，他的如意算盘很快就要算到头了。而在南雨荣和金医师离开月华殿后，君怡，我要跟你说的是实。酝酿措辞已久的展星将自己发现的事儿告知于慕婵娟，以免他到时在没有准备之下面对寻上门来的人大受冲击。在南嫣然和药王离中心城城门口100米时，南雨荣和金医师刚好步出城门，清脆的铃铛声突兀地响起，南嫣然眼神一冷，血魂铃响了。南雨荣就在他方圆100米之内，方圆100米，这么短的距离压根不需要用到神识探查，凭借修士自身的目力，地上有几只蚂蚁在爬，可以看得一清二楚，更别说一个大活人了。在南嫣然的视野里，100米之内的活人只有城门口的守卫，以及刚步出城门的南雨荣和金医师。在南嫣然先前在城门那儿接寻一榜的时候，血魂铃并未响，说明那些守卫中并无南雨荣。那么目标是谁，显而易见。南嫣然看着出了城门后往他这个方向走来的黑裙女子和老者，杀意在心头涌动。南雨荣，你终于出现了。药王听到血魂铃响，知道南嫣然要逮的人就在附近，亦很快锁定了目标。父女俩心照不宣地对望一眼，而后驻足不前，假装闲聊了起来，等待着猎物的靠近。南雨荣浑然不知前方有什么在等着他，只顾着在心里埋怨金医师没用，没能助他达成所愿。金医师则在催促南雨荣赶紧带他离开鬼境，这个灵气稀薄的地方他一刻也不想待了。但南雨荣还有事要吩咐在鬼境受的那几个手下，并不理会金医师的催促，把金医师气得不轻。南雨荣二人和南嫣然二人的距离逐渐缩短，很快只剩3米、2米、1米。双方擦肩而过之际，南嫣然和药王同时对猎物发难，父女俩出手如电，一手扼住一只猎物的咽喉。而南雨荣和金医师压根连反应的时间都没有，就被南嫣然送进了黑域空间。南嫣然当然不会在中心城外和南雨荣交手，以免灵力波动引来大量鬼修。他要在黑域空间内好好招呼南雨荣，把一切弄清楚，把一切弄清楚。空间里，南雨荣和金医师惊呆了。这是什么地方？鬼境不可能有这等灵气充沛之地，便是在九州也不曾见过呀。看到南雨荣二人，无聊的貔貅大人眼睛一亮，轻喝一声：哼，来客人了。楚天青和魏冕暂停对弈，打坐修炼的风兰睁开眼睛。南嫣然眉眼寒煞，照出寒冰剑，步步逼近南雨荣。感受到南嫣然身上惊人的杀意，南雨荣连忙祭出招魂幡，厉喝道：你们是什么人？抓我们做什么？金医师则被药王的威压死死压着，无法动弹。南嫣然看南雨荣的眼神如看死人，玉指一寸一寸抚过寒冰剑薄如蝉翼的剑身，软剑似感应到了主人的心境，剑身绷直，闪耀出的寒芒愈发摄人。南雨荣，哦不，应该叫你裘雨荣。我是谁，你很快就知道了。南雨荣大惊，对方竟然知道我的名字，裘雨荣，什么意思？南嫣然的脑海里闪过一幕幕血腥的画面，宣誓于宫门城墙上的目光长老和云长3人，尸横遍地的工人们。他闭了闭眼，持剑攻向南雨荣。
剑若飞鸿，快得南雨荣应接不暇。南雨荣惊恐地发现自己体内的鬼气如石沉大海，调动不了，以至于无法驱使招魂幡发挥它的威力。鬼修依靠王者的阴气、怨气、煞气、死气修炼，只有在从未死过人的界域才会失去力量，形同凡人。该死，我这到底是被带到了什么地方？世界上哪有没死过人的界域？面对南嫣然招招狠厉的攻击，南雨荣不敢大意。他在修鬼道前也是灵修，吸收了鬼老的修为后，成为1阶灵士，用不了鬼气，还可以用灵力。不过在8阶灵士的南嫣然面前，南雨荣自然是毫无还手之力。很快，南雨荣身上布满了大大小小的剑伤，手筋脚筋被挑断，衣衫被血水和汗水浸透。南雨荣咬牙，此女明明可以一招解决掉他，却不那么做，而是选择这样折磨他，这分明是对待有深仇大恨的人的操作。跟自己有深仇大恨的女人，南雨荣瞳孔一缩，尖声道：南嫣然，你是南嫣然！终于猜到了，哼！最后一剑，南嫣然往寒水剑注入雷灵力，一剑刺入南雨荣的丹田，狂暴的雷灵力在南雨荣丹田中撕裂，将之捣碎。剧痛使得南雨荣的面目扭曲，他捂着丹田的部位，意识到了自己成了再也无法修炼的废人，不甘的怒吼：不，南嫣然！南雨荣满脸疯狂，怨毒地瞪着南嫣然，歇斯底里地骂道：你这个贱人，我是你的二姐，你竟敢这样对我，你就不怕父皇知道后不会原谅你？二姐，你也配带人血洗南国皇宫的你，有脸拿父皇说事？莫说你不是父皇的血脉，即便是，似你这等泯灭人性的孽障，难道还以为父皇会容得下你吗？南雨荣神情一滞，激动道：你给我把话说清楚，什么叫我不是父皇的血脉？南嫣然晃了晃血魂灵，冷冷道：哼，多亏了你亲生父亲的这玩意儿，才让我这么快抓到你。他才没有给南雨荣细细解惑的心情。话落，唤出七色魔莲，让他对南雨荣搜魂。南雨荣自云州学院出逃后的经历，通过七色魔莲释放的虚目，展现在南嫣然等人的眼前。不得不说，南雨荣的运气确实非常好，合欢宗弟子和鬼老没能弄死他，反而被他夺得机缘，去到鬼境，遇上了谁也看不到的灵一谷真千金叶星儿的魂体，而后利用叶星儿威胁冒牌千金叶欢颜，成为灵一谷的客卿长老。南嫣然他们终于知道对南国和万毒谷下手的人都有谁。原来就算没有南雨荣，南国也逃不过那一劫。幕后主使者除了受南雨荣威胁的灵一谷圣女叶欢颜，还有身为真千金叶星儿表哥的万正宗少宗主。那万正宗少宗主不知出于何种目的，指派人手命他们把南文天弄重伤晕迷后带去中州，而对付万毒谷的主使者则是想要独胜百年凝结一颗的五毒珠的叶欢颜。除此之外，南嫣然他们还通过南雨荣的记忆获知了一桩少女心事。灵一谷冒牌大小姐叶欢颜爱慕大昭神国少帝司空镜，多年不改痴心，一时间除了不知道玉有司空镜这个马甲的药王，其他人的目光皆落在了玉的身上。南嫣然逆着玉悠悠道：你什么时候招惹的桃花？这什么叶欢颜，不仅垂涎独胜的五毒珠，还觊觎我的男人。好，很好，不过这个女人的名字倒是有些耳熟，叶欢颜，欢颜在哪儿听过呢？冉冉，玉牵起南嫣然的手捏了捏，我并不认识他。他压根儿不知道有这么个人存在，何来的招惹桃花？南嫣然轻哼一声，尚未开口，便听玉接着道：我只招惹你。南嫣然克制住想要上扬的唇角，一本正经的点了点头。我知道了。药王等人一脸牙酸的表情，边瞪着玉边磨牙，这家伙也太会了，一句话就将人哄好了。
忽然，南嫣然的脑海里白光一闪，想起了一个人。他知道自己为何会觉得叶欢颜这个名字耳熟了。在南嫣然的记忆中，还真有一个叫叶欢颜的女人。那段记忆已经有些久远了，在她还是24世纪古一族少主的时候，离身陨后神魂归位都还隔着7、8年。那时南嫣然揪出了一个邪一族安插在古一族的卧底，对方妄图谋夺古一族代代相传的至宝混沌古戒，南嫣然亲手处死了那个卧底。那个卧底的名字就叫叶欢颜。南嫣然眸内冷芒流转，九州的这个叶欢颜是在8年前霸占了叶星儿的肉身，取而代之。这个时间点倒与24世纪邪一族的叶欢颜被处死的时间点对得上，是巧合，亦或这2个叶欢颜当真有关联？记忆在这一茬，南嫣然不免想到了自己的混沌古戒。混沌古戒内的古一传承确实足以令天下人为之疯狂。通过皮皮之口，南嫣然得知自己的前世至尊女帝段无锡就拥有混沌古戒，而24世纪的古一族正是凭借混沌古戒崛起，族群日益庞大，一片盛景，乃医道圣地。南嫣然猜测，应该是自己前世陨落后，混沌古戒不知怎么的去了一劫，成就了古一族的繁荣昌盛。今生转世后的他，部分魂魄被娘亲送去异界，成为古一族少主，混沌古戒重回他手。冉冉，在想什么？难道还在吃醋？玉挠了挠南嫣然的手心，南嫣然扶额，没什么。至于吃醋，这你就想多了，可不是什么人都能让他吃醋。再者，自家男人的心里眼里都是他，他还吃哪门子醋啊？对于媳妇儿如此信任自己，玉当然是高兴的，同时他又想看到媳妇儿对自己的占有欲满满的样子。南嫣然尚不确定此叶欢颜是否为彼叶欢颜，便暂且按下不表。他的注意力重回展现着南雨荣记忆画面的虚幕上。此时虚幕上的记忆画面已经尾声，其上正是今日南雨荣和金医师接榜入城，进入圣宫给岛主夫君看诊的经过。众人聚精会神地盯着虚幕，想看看和药王同名的岛主夫君长什么样。被侍女领进月华殿的南雨荣二人，第一眼看到的自然是一袭白衣、清冷出尘的木婵娟。被侍女领进月华殿的南雨荣二人，第一眼看到的自然是一袭白衣、清冷出尘的木婵娟。看到木婵娟时，南嫣然心中泛起了一丝异样的感觉。她眨了眨眼，这位美人岛主有何特殊之处？接着露脸的便是展星了。南嫣然几人虽然没有见过展星的脸，但凭着他的一身装束、身形姿态，还是认出了他就是在船上帮他们赴玄经之人。微微惊讶之后，南嫣然几人倒也不甚在意，毕竟他们与此人又没什么交情，对方是什么身份与他们无关。最后入境的自然是昏迷不醒的岛主夫君。皮皮看着那俊逸非凡的青年男子，挑了挑眉。药王老爷子年轻时这么帅的吗？哼，老夫现在也很帅。哎，不对，你怎么知道老夫年轻时长他这样？你见过？没见过，就是直觉他是老爷子你的人魂所化。若这位岛主夫君真是义父的人魂，那就麻烦了。自古欠什么债，也别欠情债，情债最难还。美人岛主为救夫君，张榜寻医，许下重力，可见夫君在他心中的地位。药王张了张口，不知该说什么。不多时，虚幕上的记忆画面消失，对南雨荣的搜魂结束。南嫣然瞥了一眼瑟瑟发抖的金医师，小莲花七色魔莲会意，立即对金医师搜魂。这金医师是灵异谷顶尖的医师之一，或许知道灵异谷不少秘辛，他的记忆自然有必要获取。而金医师的记忆画面直接证实了岛主夫君无念尊上就是药王的人魂所化，且那幅画着药王青年模样的画像就在金医师的空间戒指内。面对凶神恶煞的南嫣然他们，
金医师颤颤巍巍地奉上了空间戒指。南嫣然从空间戒指里取出药王的那幅画像，画像徐徐展开，药王与画上之人四目相对时，异变突生，一抹流光自画上飞出，风势电掣般的没入了药王眉心。流光的速度太快，南嫣然等人压根来不及拦截。义父，南嫣然紧张地看着药王。义父没事，是我的一道神识回归于识海了。这，莫非这幅画所谓的玄机，就是蕴含一道您的神识？应该是这样。药王神色有些复杂，那位岛主夫君与这幅画上的人生的别无二致，而这幅画画的是他青年时候的模样，什么情况显而易见。这可怎么办呢？没想到他的人魂竟背着他娶了媳妇儿。瞧见这一幕，金医师满脸呆滞，心中震撼到了极点。那画上藏着一道神识，为何我金家历代家主都没发现？最重要的是，神识回归正主识海，岂不是说明这老者是失踪1000年的药王？皮皮戳了戳药王，您老为何要在这幅画上留下一道神识？不知道，这个问题只能待老夫恢复记忆后才能解答。不过我猜，药王瞥了金医师一眼，或许跟打开这丝际遇的药王殿那座药阁的禁忌有关，就跟留备用钥匙一样。尽管他本人能够直接进药阁，但还是以防万一，留下了一道能打开禁制的神识。南嫣然心头一动，义父，您那道神识随着这幅画待在金家人身边近1000年，类似卧底，是您的另一双耳目。您可接收到这双耳目传达给您的他近1000年来的所见所闻？不错，通过这道神识，义父我也算是看尽了九州近1000年来的风云变幻，大小势力起落沉浮，包括那灵医谷是如何一步步崛起，而我药王殿又是如何渐渐没落。南嫣然拍了拍药王的背，沉声道：义父，如今您在，我也在，药王殿重现辉煌是迟早的事儿，而吞了药王殿之物的人都得。南嫣然眯了眯眸子，目光转向南雨荣，这女人能断臂再生，正是靠着灵医谷从药王殿夺走的生机玉骨丸。南嫣然一字一对上南嫣然冰冷幽沉的目光，瘫在地上苟延残喘的南雨荣打从心底生出畏惧，同时又不甘极了。南雨荣不明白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不到1年的时间，这个又胖又傻、丹田被废、父皇厌弃的妩媚，竟绝境翻盘，成长到今天这个地步，凭什么呀？他的人生就该烂在泥沼里。南嫣然缓步走到南雨荣的身前，心念一动，千机魔藤分化出数条藤蔓，藤蔓涌向南雨荣，将他的储物袋等随身物品收走。确定没有遗留后，南嫣然右手抬起，混沌圣火于他掌心冒出。南雨荣面露惊恐：你要干什么？那是什么火？火系修士释放的火焰不是这样的。何必问废话？难不成你以为我会留你一命？不，别杀我，我保证再也不跟你作对了。晚了。南嫣然手一挥，掌心的紫炎落在南雨荣身上。南雨荣瞬间身形俱灭，混沌圣火可不止焚灭肉身，亦燃烧神魂。南嫣然可不信南雨荣的不跟他作对的话，这个女人绝对一有机会就要作妖。如果南雨荣真的只是跟他作对，冲着他一个人来的话，他还没那么愤怒，奉陪到底就是了。但南雨荣千不该万不该动到父皇和一整个南国皇宫的宫人，以及清河家族头上，那他只能断其轮回路了。解决完南雨荣，南嫣然并未收起混沌圣火，他微笑着走向金医师，那笑容落在金医师的眼中，堪比恶魔，令他如坠冰窟。南嫣然居高临下地俯视着金医师：你要通知灵医谷谷主
让他想办法把恶魔岛岛主的夫君掳走，垂涎药王殿药阁。不，我没有，真没有。求你们放过我，任何条件我都可以答应你们。给你2个选择，要么立天道誓约，认我和义父为主，要么神形俱灭。金医师浑身一颤，神形俱灭？不，他不想死，更不想死后再无来生。金医师闭了闭眼，深深拜倒。说着，他立下天道誓约，将自己的性命交付于南嫣然和药王。金钱，这名字倒是好记，起来吧。药王撤去压在金钱身上的威压，金钱吞了吞口水。药王大人，他不明白，既然眼前之人是药王，那恶魔岛岛主夫君又是怎么回事？药王挥了挥手，示意金钱一边待着去。生命威胁不在，金钱总算得以仔细打量自己如今身处之地，那是越看越震惊，越看越惊喜呀！这样的洞天福地，是他的2位主子所有吗？在四季南嫣然的七色魔莲的搜魂手段，闻所未闻。被搜魂者没变傻就算了，记忆画面还能展现出来。金钱被迫认住的不甘消散，彻底拜服。或许跟着这2位新主，他不一定就前途无量呢。尊主，为何不干脆了结了他？你忘了，毒圣被抓去了灵医谷。师妹，你是要此件事了后冒充南雨荣入灵医谷救出那只五毒兽？不仅如此，我还要将灵医谷搅得天翻地覆。金钱是南雨荣请出灵医谷去给人看诊的，若金钱离奇死在外头，冒充南雨荣的他不好向灵医谷交代，此为其一。其二，金钱身为灵医谷顶尖医师之一，在谷中地位崇高，有他相助，对于他在灵医谷的行动会方便很多。皮皮了然，朝南嫣然竖起了大拇指。还是尊主考虑周全，从内部下手，不仅救出兽首的难度缩小，还能顺带搞事。楚天青对灵异谷也没什么好印象。灵异谷谷主夫人是巫神宗大小姐乌梅，乌妹的亲姐姐。乌妹便是现任万真宗宗主楚顶天的夫人。楚天青怀疑楚顶天毒杀他外公的毒药，就是乌妹从灵异谷拿来给楚顶天的。闻言，皮皮嘴角抽了抽。还真是蛇鼠一窝，渣渣大集合呀！南嫣然半开玩笑半正经道：“无妨，我们专业虐渣。灵医谷、万阵宗、巫神宗同气连枝是吗？迟早给他们连根拔起。”未免看了一眼南雨荣的招魂幡。师妹，那位灵医谷真千金叶心儿，他暂时先放着，现在我和义父入城去，看看义父的人魂是什么情况。快去吧。南嫣然和药王离开黑域空间，往中心城城门口过去。圣宫月华殿，崭新的话令穆婵娟脑袋嗡嗡作响，难以置信。你说什么？你姨父他怎么可能是？后面的话穆婵娟说不出口，嗓子无比干涩。他的夫君怎么可能是他人的一道人魂聚形而成？看着穆婵娟一瞬苍白的面色，展心母鲁不忍。娟姨，若他与娟姨对调，乍人闻听这种事儿亦会不知所措。展心本就不擅长安慰开导人，现下这种情况更是连一句安抚之语也组织不出来。他有些后悔自己是不是不该把事情告知于娟姨，可是若他不知情也罢了，既已知情，且对方马上就要寻上门来，还瞒着娟姨的话，他又过不了心里那一关。穆婵娟缓缓地朝躺在榻上的俊逸男子走去，每一步都沉重不已。他眉心刺痛，心突突地跳，展现能嗅到他人神魂气息的能力，穆婵娟再清楚不过。即便他再不愿相信这件事儿是真的，可事实就是事实，并不以他的意志而转移。穆婵娟跌坐在榻边，玉手轻抚着榻上男子的脸。夫君无念。
低柔的声音含着万般恐惧和不舍。穆婵娟这一生从未像此刻这般害怕过，他是她深爱之人，早已融入生命，刻进骨血，无法想象失去他以后的光景。他是他生命中的一束光，带给了他无尽温暖，叫他如何能割舍。一滴泪自穆婵娟的眼中滑落，落在宛如睡美人的男子脸上。男子语结机不可察地颤了一下，却依旧没有醒来的迹象。夫君，你快醒醒，告诉我该怎么办。穆婵娟俯身在睡美男额上印下一吻。与他结缘是在10年前，看到他的第一眼，他一向波澜不惊的心湖不由自主地泛起了涟漪。那天他去黑暗森林祭拜大哥，遇见了与上百个凶煞鬼物厮杀浑身染血的他。大哥是黑暗森林之主，他身上有大哥留下的驱邪符，是以那些凶煞鬼物一看到他就一哄而逃。他一脸疑惑，不明白鬼物们为何放过了他。虽对他动了一点心思，但他不曾有过感情经历，并不知道心中的涟漪代表什么。他一句话也没同他说，继续去往自己的目的地。哪成想他竟亦步亦趋，默不作声地跟在他身后。心中涟漪作祟，他没有赶他走，默许了他的跟随。跟着跟着，最后跟他回到了恶魔岛。他宛如一张白纸，除了知道自己叫无念，其他一概不记得，简直单纯到有点傻。看着他时，眼睛像是会发光。后来他听从自己的心意，娶了这个纯情傻小子。殿中气氛无比压抑，展星深吸一口气，坚定道：娟姨，你既舍不得姨父，那就留下他。便是舍了这条命，展星也不会让人带走姨父。他知道对方找回自己人魂是理所应当的，魂魄不全对于修炼进度、领悟某些高深的功法神通，甚至渡晋级雷劫等都有着不小的影响。而炼气师、炼丹师等职业想要取得不俗的成就，神魂强度必须比肉身强度更高。但是展星狠狠地闭了闭眼，这次我只能帮亲不帮理，做一回那不讲道理之人了。身怀另一半传家之物的先祖陨落于鬼境，小时候他和父亲入鬼境寻找那另一半传家之物，险些成为鬼物们的食物。是娟姨的哥哥救了他和父亲，留他们在娟姨这养伤。此后他和父亲每入鬼境都会来拜访娟姨，尽管他们并无血脉联系，但这么多年下来，他早已视娟姨为敬重的长辈。事实上，展星对南嫣然一行人的印象还不错，但那点好印象自然不足以与穆婵娟相比。心中的天平偏向谁，不言而喻。听到展星的话，穆婵娟自嘲一笑，她也很想自私一回，不管不顾地把人留下，阻止对方入城，但这违背了她做人的原则，她迈不过心里的那道坎。可眼睁睁地看着对方把人带走，她亦做不到。夫君虽是一道人魂所化，但已有了自己的思维，与独立的个体无异。穆婵娟强自冷静下来，双拳紧握。若对方能让夫君醒来，且夫君也愿意回归本体，我便放手。无论娟姨做何决定，展星都支持您。展星心中愧疚，说到底，对方能这么快寻来恶魔岛，全赖出自他手的引魂木。穆婵娟看得出展星的心思。你不必愧疚，还是要谢谢你告诉我此事，让我不至于一点准备的时间都没有。这是我应该做的，当不得娟姨这声气。您好好陪陪姨父，我去殿外守着。展星退出殿中后，穆婵娟执起睡美男的手，将脸颊贴在他的手心，喃喃：傻夫君，你不会愿意离开我的，对吗？南嫣然和药王入城前撤去了脸上的炼容术，恢复本貌，确定了药王的人魂就是岛主夫君。他们此次入城自然是要以真面目示人。
毕竟要面对的是与药王的人魂有着不一般感情的岛主，他们还是光明正大一点比较合适。一名城门守卫将南嫣然和药王领至月华殿外，守在殿外的展星挥退守卫，深深地看了一眼南嫣然二人，而后入殿告知穆婵娟二人的到来。南嫣然眸内划过一抹异色，这个黑衣人在幽冥之森时见过他和义父的真容，看到他们出现在此，竟无一丝意外。不等南嫣然深思，展星折回，做出请的手势。二位请。南嫣然和药王略一点头，随展星入殿。穆婵娟端立于床榻前，极力让自己保持镇定。她不动声色地望向展星身后的药王和南嫣然。当目光触及南嫣然的面容时，穆婵娟心头一震，恍惚间好似看到了另一个人向她走来。少女的这双桃花眸，竟与她大哥穆渊庭的那双眼生得一模一样，连那份独一无二的神韵气态都如出一辙。穆婵娟死死地盯着南嫣然的脸，几乎忘了呼吸。少女的眼眸与记忆中大哥的眼眸重叠，丝毫不违和，而少女的面部轮廓则像极了另一个人，小师妹林英。穆婵娟心神俱震，她很难说服自己，眼前的少女与自己的大哥大嫂没有半点关系。这仙姿异貌的少女，当真不是大哥大嫂的孩子吗？对上穆婵娟震惊与灼热交织的目光，南嫣然的脑海里缓缓打出了一个问号。美人岛主这是……不过见到穆婵娟真人，南嫣然心中异样的感觉比通过南雨蓉的记忆画面看着她要强烈了几分。就在这时，药王怀中的引魂木自行飞出，落在榻上之人的身上。穆婵娟瞳孔一缩，视线在沉睡不醒的夫君和药王之间来回移动，心中五味杂陈。南嫣然抿了抿唇，朝穆婵娟拱手一礼：“岛主，不瞒您说，我与我义父接榜入圣宫，是为一事而来。”接着南嫣然将来意道明。说完，南嫣然心中极为忐忑，不知穆婵娟会如何回应。药王完全不擅长应对这种局面，虽保持沉默。即便穆婵娟已经知道南嫣然二人的来意，但这一刻真的到来时，心头仍无比钝痛。穆婵娟转过身，拿起榻上男子身上的引魂木，微微仰头，将眼中的失意逼回，嗓音艰涩道：“若要带走我夫君，前提是你们能让他苏醒，且他愿意回归本体，如此我便放他离开。”南嫣然和药王相视一眼，一时有些犯难。有些事儿一旦掺杂了感情，真的难办。看岛主这用情至深的样子，那道人魂必然也爱极了他，怎么可能愿意离他而去呢？若人魂拒绝回归本体，岛主势必相护到底。与岛主为敌是南嫣然和药王所不愿的，毕竟在这件事里，岛主是无辜的，他守护所爱之人也没错。可药王若不收回人魂，不仅会一直缺失过往的记忆，还有一点，阴阳咒的解咒之法也就不得而知了。而人魂单独存在时，是不具有完整体式的记忆的，只有回归本体之后，那些过往的记忆才会觉醒。所以放弃收回人魂，只通过搜魂获取他的记忆是行不通的。南嫣然和药王难以决断，沉默良久后，不想一直干杵着，索性行至榻前，决定先看看榻上之人是什么情况再说。这一看，南嫣然和药王同时一惊，心中的纠结两难顿时散去。或许是天意，让南嫣然二人和穆婵娟之间不必再因为人魂的去留而僵持。因为猎魂之症。药王沉声道。穆婵娟眉头一拧，心中有了一股不好的预感。何为猎魂之症？神魂受到极大的创伤，从而渐渐分裂溃散。穆婵娟眼前一黑，身体晃了晃，南嫣然下意识地扶了她一把。穆婵娟不自觉握紧南嫣然的手，难怪她身上的伤全都好了，却一直不曾醒来，原来是伤到了神魂。
而夫君他本就是一道人魂聚形而成，神魂强度自然比不得神魂完整之人。嗜血盟竟有能伤人神魂的高手，那这烈魂之症要如何才能治好？南嫣然默了默，回握住慕婵娟的手，轻轻道：“唯有回归本体，方能止住它分裂溃散的趋势，否则再过些天，它会彻底消散在这个世间。”慕婵娟后退一步，本就没什么血色的脸愈发惨白。什么？彻底消散？岛主，烈魂之症非是我和义父为了取得人魂而故意诓骗于你的，我可以立下天道誓约，若我所言有半个字为假，便叫我修炼之途就此终止，修为再无寸进。对于一个修士来说，这等誓言不可谓不重。慕婵娟苦笑：“小丫头，你不必立誓，我信你。”只看着少女的这双眼，他便没来由地相信她的任何话。正欲立誓的南嫣然一怔，换个人绝对会持怀疑态度吧。岛主竟然信他，而且从踏入月华殿之后，岛主的一系列反应让南嫣然觉得对方好像事先就知道了他和药王的来意。这并不是说岛主就该发疯失态，而是他的反应不像是乍人得知爱人是他人的一道人魂所化。南嫣然不由得看了一眼正一脸不忍的展星，思及对方看到他和药王时也并无意外之色。两相结合，南嫣然心中已有定论，岛主与那黑衣男子十有八九事先已经知道了他们来此的目的。虽然不知道对方是怎么知道的，但眼下不是探究这个的时机。多谢岛主的信任，今日你便好好陪陪他，我和义父就不过多打扰了。明日他须得回归本体4个字，南嫣然没有说出来。事已至此，他相信岛主明白其中的厉害。慕婵娟当然明白，若他执意扣着夫君不让他回归本体，那等待夫君的就是彻底消散在世间，天地间再无他的气息，他怎么舍得呢？这是他万万不能承受的。翌日，南嫣然和药王去到月华殿。来了。慕婵娟眼下有淡淡的青黑，显然一夜未眠。她最后望了一眼榻上之人，逼着自己转身朝殿外走去。慕婵娟不愿看着夫君消散在天地间，同样亦不愿亲眼看着他被本体收回，后者是另一种消失。她唯有让出空间，不去看那一幕。望着慕婵娟透着浓浓伤感压抑的背影，南嫣然心中暗叹，这世间果真唯有情之一字最难理解。慕婵娟行至殿门外，忽而回首，与南嫣然的视线撞了个正着。小丫头的脸实在是太笑死她大哥大嫂了。慕婵娟急需有件事情来占据心神，好让自己不那么难受。她下意识道：“小丫头，我有话要同你说，可否介意不说话？”南嫣然微讶，岛主能有什么话跟他说？不知为何，他莫名的不想拒绝对方。当然可以。南嫣然跟药王打了声招呼，而后抬步走向岛主，与他一同离开月华殿。两人在离月华殿不远的一座凉亭内落座。慕婵娟一顺不顺地看着南嫣然，目光悠远。她唇瓣动了动，似在酝酿措辞。南嫣然眉梢微不可见地挑了一下。岛主有什么话直说无妨。岛主看我的眼神像看故人，莫非……好，那我就直说了。小丫头，你的娘亲可是姓凌？南嫣然心中一动，岛主不可能无缘无故提起我娘亲，难不成对方认识我娘亲？这就是岛主一直盯着我的脸看的原因吗？有关娘亲的消息实在少之又少，南嫣然眸色渐深，不愿放过向岛主打探的机会。他刚要摇头，因为娘亲姓凤。想到什么，南嫣然动作一顿。秋娘说过，娘亲叫林英，林英是将过往尘封的娘亲的化名。
岛主，不知你与你所说的灵性之人是何关系？南嫣然不大反问，因为他不知道岛主与他娘亲是敌是友。慕婵娟目光沉静，好似看出了南嫣然的顾虑，顿了一下，他定定的道：她是我的大嫂。南嫣然眼睛微微张大，大嫂？南嫣然心绪万千，尚未组织好语言，便听慕婵娟接着道：她叫灵音，傲雪凌霜的凌，声音的音。话落，慕婵娟直勾勾地看着南嫣然，不想错过南嫣然一丝一毫的表情变化。南嫣然面上神色不变，心中浪涛翻涌。如此精准地说出娘亲的化名，岛主果然认识我娘亲。说娘亲是岛主的大嫂，那岛主岂不就是我那便宜爹的妹妹，我的姑姑？见南嫣然一时不动声色，慕婵娟温声道：小丫头，我也可以立天道誓约，证明我所言非虚。不必了。南嫣然眼神复杂地望着慕婵娟，就如岛主昨日相信我和义父所说的炼魂之证一样，我亦信你。我娘亲的确姓凌，名音。慕婵娟端着茶杯的手一晃，茶水溢出，打湿她的手，她却恍若未觉，喃喃道：我就知道我不会看错，小丫头，你果然是大哥大嫂的孩子，我的侄女。南嫣然有一种梦幻般的感觉，明明是来寻义父的人魂的，竟一同寻到了自己的姑姑。慕婵娟猛然起身，一甩袖，被茶水打湿的手瞬间恢复洁净。南嫣然亦坐不住，紧随其后起身。两人都有太多的话想要问彼此。慕婵娟上前一步，一把将南嫣然拥入怀中，柔声道：乖侄女，告诉姑姑，你叫什么名字？南嫣然，南方的南，烟雨的烟，染色的染。真好听，姑姑的小冉儿。慕婵娟爱怜地摸了摸南嫣然的头，没想到大哥大嫂竟然留有血脉，都是姑姑的错，连小冉儿你的存在都不知道，让你这么多年一直流落在外。他稍稍松开南嫣然，急道：快跟姑姑说说，这些年你过得好不好？南嫣然能感觉到慕婵娟的关心发自肺腑，做不了假，难怪看到她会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异样感觉，原来对方竟是她的姑姑。南嫣然微微一笑：我过得很好，养育我之人待我极好。那就好，不然姑姑可真要……您还有一个侄子，我的亲弟弟，他叫招木，朝朝暮暮，我们是龙凤胎。不过招木有事在身，因而此番并未与我一同入鬼境。侄子招木。慕婵娟眼眶微红，意外之余又感惊喜，大哥大嫂居然生了一对漂亮可爱的宝贝。南嫣然满心疑惑：姑姑，看您并不意外我和招木是由他人抚养长大，您可是知道我娘和父亲为何无法陪伴我和招木成长？他们究竟出了什么事儿？闻言，慕婵娟目光瞬间变得沉痛，她没有先回答南嫣然的问题，而是问道：小冉儿，你既是由他人养大，怎会知道你娘亲的名字？我也是从娘亲的下属口中得知的。南嫣然将事情大致说了一下，慕婵娟闭了闭眼。原来如此，仙月宫啊。您也知道仙月宫？你爹娘同我说过。小冉儿，慕婵娟眼中划过一抹痛苦和憎恨。我和你爹来自域外。域外？南嫣然面露诧异，那是什么地方？这时月华殿的殿门由内被人打开。舞女无锡。南嫣然瞪大了眼睛，看着半米外俊逸非凡的男子，不可思议地开口：你是义父？义父收回人魂后，
外形竟也会朝着人魂的模样转变吗？穆婵娟一震撼地凝视着来人，心潮翻涌。怎么会？来人不是别人，正是药王，恢复了所有记忆的药王。药王心中无限感慨，语调低沉：是我，胡希。眼前灵动明媚、可盐可甜的少女，较之千年前变化颇大。那时候的她整一只冰山女王，但无论怎么变，她是她的掌上明珠，这一点永远不变。南嫣然绕着药王走了一圈，迟疑道：义父，你怎么？他都有点不敢看自家姑姑的表情了。药王知道南嫣然要问什么，目光掠过面色苍白的穆婵娟，心口一缩。情况倒也不复杂，药王在与人魂融合的过程中，人魂忽然醒了过来，恢复意识的人魂自知无法阻止正在进行中的融合，只能竭尽全力守住自己的意识，不让那些珍贵的记忆破灭。也不知是不是人魂的执念太深，与药王两相融合完毕之后，最终定格的是人魂的醒梦。除了千年前的记忆，此时的药王心中亦盘踞着一团浓烈如火的感情。莫说斩情灭缘了，光是动一下这个念头，便心脏钝痛，浑身每一滴血都在叫嚣着不愿意。我与他已融为一体，我即他，他即我。什么？穆婵娟怔怔地看着药王。是我想的那样吗？南嫣然惊讶过后，目光在药王和穆婵娟身上转悠一圈，心道：如此应该是最好的结果了。当然，感情的事儿他不会掺和，一切都要看当事人自己的造化。若义父和姑姑最终还是没有走到一起，只能说明他们有缘无分。药王思绪千回百转，动了动嘴唇，却又把嘴里的话咽了下去，索性以行动来证明自己的话。只见药王双手微抬，一手释放灵力，一手释放鬼气，赫然是灵鬼双修。人魂不可泯灭自己的意识，他的力量自然也融入到了药王体内，因此本是灵修的药王同时拥有了鬼修的力量。见此，南嫣然彻底明白过来，自家义父那句我既是他，他既是我是什么意思。融为一体啊！穆婵娟目光颤抖，那鬼气是如此的熟悉，属于夫君的鬼气。夫君的力量得以保留，那他的意识也定然还在，他记得他。穆婵娟心吸口气，移开目光，不再看药王那张熟悉的容颜。高兴吗？自然高兴，难过亦有之。虽然夫君的意识和力量都还存在，他们之间的回忆并不是只有他一个人记得，但与小侄女义父融合后的夫君终归不再是以前的他，他不知该如何面对他。见穆婵娟忽然不再看自己，药王薄唇微抿，有些不知所措。他无声地叹了口气，收起灵力和鬼气。南嫣然传音与药王：义父别灰心，顺心而为，平心而动，确保将来不遗憾后悔就行。他也只能这么一说了，其他的管不了。药王抱了抱南嫣然，再摸了摸她的头，看着亭亭玉立的少女，眼眸微涩，声音饱含思念：呼吸，为父的乖女儿。药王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不过是入鬼境寻能解阴阳咒之物的其中之一，再醒来竟已是千年后，宝贝女儿更是轮回转世了。不过转世后的宝贝女儿脸上没了恶咒，不用在成日戴着那半张面具，这一点倒是极好的。什么半面倾城半面修罗，分明就是姿容秀绝，光艳动天下，风华世无双。义父坐。南嫣然拉着药王坐下，给他倒了杯茶，双手奉上。当然了，同样的举动他也没忘了给穆婵娟安排上。穆婵娟笑睨着南嫣然，越看越喜欢，心中的郁结不知不觉消散了些许。南嫣然眨眨眼：姑姑，你已经知道了我的名字，我还不知道你和我父亲的名字呢。姑姑？忘了跟义父您说了，您没听错，美人岛主是我的姑姑，
南嫣然简单的跟药王说了一下认亲缘由。这么简单，你们就没想过或许只是同名呢？没想过。璎珞、姑侄俩相视一笑，不会错的。一个名字再加上亲人之间的羁绊已经够了。见状，药王点了点头，不再多言，他们自己确定就行。小冉儿，慕婵娟温声道：你姑姑我名为慕婵娟，碑以字幕的幕，千里共婵娟的娟。你父亲名为慕渊庭，渊庭月至的渊庭。南嫣然默念了一遍这2个名字，微微点头表示记住了。对上了，秋云说她娘亲对便宜爹的称呼是阿渊。您之前说的域外是何处？慕婵娟握着茶杯的手紧了紧，嗓音寒凉。无尽海之外便是域外。南嫣然和药王同时一惊。无尽海之外，无尽海虽大，却有尽头。尽头处是一片广袤的天地，于九州来说，那里就是域外。我和大哥是域外派来颠覆九州的棋子。南嫣然和药王皆拧眉。无尽海有尽头，尽头那边的人还妄图颠覆九州，而慕婵娟口中的棋子更是让南嫣然心中尤为不舒服，这实在是出乎他的意料。那是个名为丰域的地方，丰域的面积和人口虽只有九州的1半，但那里的灵气却比九州充沛得多。刚出生的婴儿就有灵视境的修为，论整体实力，丰域绝对是强过九州的。和九州一样，万年来丰域也有无数人前赴后继，踏上探索无尽海究竟有无尽头之路。那些人全都杳无音信，无一人返航。那丰域之人是如何知道九州的存在的？500年前，有一个来自九州的女人，成功渡过无尽海，抵达丰域。那个女人一踏上丰域的土地，就被狱主抓住。据那女人所说，她历时整整100年方才渡过无尽海。海上奇诡凶险，她无数次死里逃生想返航，却早已迷失方向，自己都不知道是怎么成功靠岸的。得知九州这个于丰域来说亦是域外的地方，狱主就生出了想要攻占九州的心思。而那女人为了活命，答应助狱主完成攻占九州的大计。她根据自己那100年海上漂泊的航程，大概估算出无尽海的长度。而后她花了50年时间，钻研出了一个传送距离超出无尽海那么远的传送阵。但那传送阵也有弊端，每次启动传送前需要以灵石喂养100年，且一次只能传送2个人。这样的话，即便那狱主占领了九州，又有何意义？光是来回九州和丰域，就要200年。不是的，那个女人的能耐不止钻研出那传送阵，她还制定了在无尽海建造海底隧道的计划。传送阵一次只能传送2个人，但海底隧道一旦建成，丰域之人便可通过海底隧道倾巢而出，降临九州。无尽海那么大，即便顺利的情况下，海底隧道少说也要好几百年才能竣工。南嫣然无语至极，花费那么多时间、人力、财力、物力等，干点什么不好，非要去侵占别人的家园。所以在海底隧道竣工前，那狱主就先挑选人，用传送阵送到九州，让人在九州好好的经营发展，最好成为一方尊者。待海底隧道竣工以后，与杀来九州的丰域同胞里应外合，拿下九州。被选中派来九州之人，皆为丰域当世天赋最为出众者，如无意外，成为一方尊者是必然的。350年前，第一对肩负使命来到九州的是狱主的2个儿子。250年前和150年前的那2对，不知道都是谁，
小冉儿，50年前的一对，也就是我和你爹了。你们那时候应该不大吧？穆婵娟忍不住摸了摸自家侄女儿软乎乎的脸。和你一样，15岁。我和你爹虽无父无母，了无牵挂，却不想背井离乡，更不想谋夺别人的家园。但任我们再天才，终是年少，面对狱主没有说不的权利，说了就是死路一条，只得假意接受那所谓的荣耀使命。本以为到了九州天高皇帝远，狱主怎么也管不到我们，谁知穆婵娟声音一顿，再开口语气多了几分冷意。谁知我与大哥刚踏足九州不久，对这片新世界尚未了解全面，就被2个人找上门来。那2人正是狱主的2个儿子，不过他们行事很小心，无论是长相，还是在九州经营了300多年后拥有的身份，都不曾暴露过。南嫣然面色微变，那老十子狱主在您与父亲身上动了手脚，不然他的2个儿子怎么可能精准找到他？穆婵娟点了点头。那对兄弟直言不讳地告诉我和大哥，狱主以神不知鬼不觉地在我们体内种下了一种名为血骨的子骨，而母骨则在那兄弟俩体内。母骨能感应到子骨所在之处。他曾在一本古书上见过，只要母骨的宿主想除掉子骨的宿主，给母骨下达指令，母骨便会操控子骨，将其宿主全身精血吸食殆尽。可以说子骨宿主的命完全掌控在母骨的宿主手中，所以他们以血骨威胁您与父亲，乖乖为风玉卖命，不得有异心。是，说什么只要全力助狱主完成大计，待到风玉吞并九州的那一日，便收回我们体内的血骨，且赐予我们无上尊荣。且不说将脑袋悬在他人裤腰带上的日子非我和大哥所能忍受，便是能忍，待到那一日是享无上尊荣还是卸磨杀驴，犹未可知。为稳住那对兄弟，我与大哥表示在九州一切行动皆听从他们安排，之后在暗中寻找解骨之法。那他们是如何安排您与父亲的？倒也没有具体安排，而是让我们去往北境，无论用什么办法，在100年内成为北境2州之主。每隔15年，他们会来查看我们是否有往目标靠近，若不符合他们的预期，死。既然你们兄妹的目标是北境之主，那在你们之前来到九州的2对卧底，他们定是被安排去了东域和西域吧。至于用血骨控制你们的那对兄弟，不用想，肯定在九州之首的中州。而南境2州位列九州之末，因此药王没有提及。而先来先得嘛，谁不想在灵气和修炼资源更充足一点的地方搞事业？穆婵娟面沉如水。我也是这么想的。那对兄弟将我和大哥送到北境，耳提面命一番后便离开了。在一次机缘巧合之下，我们被无涯山府的无涯老人收为弟子，在他座下排行第2、第3。提到师尊，穆婵娟清丽的脸上不觉浮现几分笑意，显然对方在他心中的地位不一般。无涯老人，南嫣然默默记住这个尊号。就这样，我和大哥在无涯山府安定下来。师尊他经常外出云游，偌大的山府，只有大师兄和我们，以及一众灵禽。小冉儿，大师兄是中州大昭神国帝君之弟，安王司空案。若你有缘见到你师叔，代姑姑向他问声好。大昭帝君的弟弟，那么就是我家男人的马甲名义上的皇叔，要不要这么巧？小冉儿，发什么呆呢？穆婵娟戳了戳自家侄女儿柔嫩的脸颊。南嫣然回过神来，没什么，姑姑的话我记住了。还是等姑姑道完往事，再向她介绍玉和师兄他们吧。
您与父亲可有拔除体内的血骨？说拔除也不对。在我们拜入无涯山府的第11年，师尊带回来一个精神失常的小姑娘。小冉儿，这个小姑娘就是你的娘亲，我们的小师妹。小师妹？没想到娘亲与便宜爹竟然是师兄妹关系。哟吼！慕婵娟清了清嗓子。没错，就是小师妹。当初得知大哥要吃窝边草时，她也是很惊讶的。南嫣然心头一动，莫非血骨被拔除与娘亲有关？她的精神状态又是过了多久才恢复正常的？慕婵娟颔首，目露追忆。对，多亏了你娘亲，我和大哥这才摆脱了血骨，不再受人牵制。刚开始那2年，师妹她谁也不搭理，大部分时候都在发呆，偶尔痛哭发疯自残。但在师尊和我们师兄妹3人无微不至的照料下，第3年开始，师妹自残的次数越来越少。到年底时，她彻底不再伤害自己，只是她依旧沉浸在自己的世界，走不出来，不曾开口与我们说一句话，更没有笑过，就如同一尊冷冰冰的雕塑。南嫣然听得心口发堵，尽管与那个生下她的女子不曾谋面，可是她的心依然不由自主地为她难过。龙君眼那头披着羊皮的狼，不值得娘亲如此自毁啊！也不知师妹遭遇了什么才会变成那样。或许师妹与大哥定情后，对她吐露过心声吧。虽然他们师门每个人的关系都很好，但有些事儿只有对世界上与自己最亲密的人方能诉之于口。南嫣然眸内冷意弥漫，那件差点将娘亲压垮的事儿，实则只是一场阴谋算计。小冉儿，你知道你娘亲的过往？我也是2、3个月前才知道的。娘亲之所以精神失常，背负着沉重的枷锁，皆因为她的亲哥哥而起。听完，慕婵娟和药王皆陷入沉默，说难以置信，耸人听闻吧，以他们的阅历，还不至于会这般觉得。这个世界上什么样的人都有，亲兄妹又如何？人心是最难揣度的，但气愤那是必然的。慕婵娟又气又心疼，师妹竟然为了那种人受了那么多煎熬苦楚。但若没有对方的算计，师妹与大哥是否还会结缘，这可真是无解。那头羊皮狼已经得到了他应有的惩罚，可惜娘亲没能亲眼看到那一幕。师妹那么多年一直不敢回归故地，想来若是她回去了，怕是会被躲在暗地里的亲哥和血魔再次加害。南嫣然点头，这是可以肯定的。小冉儿，能让姑姑看看你娘亲的那把琴吗？当然可以。南嫣然手一挥，一把古朴华美的琴出现在他们身前的石桌上。慕婵娟呼吸一滞，目光定格在古琴上。时隔许多年，再次看到这把琴，无法不令她心潮起伏。小冉儿，我与你父亲体内的血骨，就是被你娘亲的琴声给引出来的。实在太过震撼了，困扰掣肘他们兄妹的血骨，竟然在师妹的一曲之下，自动的从他们体内钻了出来，被他们一火焚之。琴声引骨。那会儿是你娘亲来到无涯山府的第4年，也是我与大哥来到九州的第15年。这10几年来，我与大哥想尽办法，却仍未找到解骨之法。而那对兄弟在这1年随时会找过来，验看我们在北境发展的如何。我们心中无一日不焦灼，不想那对兄弟发现无涯山府的存在。在我们决定离开无涯山府之际，终日困在自己世界里的师妹忽然抚琴一曲。说到这儿，慕婵娟眉眼一弯。那时我们才知道师妹有把琴，还弹得那么好。她那时仍是精神失常的状态，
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不过是随手一摊，却解救了我与大哥。缘分如此。确实是缘分。大哥本就在那几年对师妹的关照中，生出了自己都不曾察觉到的隐秘情思。血骨的束缚不在，一同解放的还有大哥的心。他发誓要让师妹好起来，就算师妹一辈子都是那样的状态，他也要照顾她一辈子，不让任何人欺负她，包括他自己。南嫣然在心里哇哦了一声，很好，毫不含糊。师尊和大师兄经常外出，在山府待的时间不多，大部分时间都是我与大哥在陪伴师妹。而大哥在认清自己的心后，我便没了用武之地，除了一些女孩子的隐私之事，师妹的方方面面可以说是被大哥给包圆了。想到那段岁月，慕婵娟清冷的眉眼间不觉浮现了几分暖意。大哥对师妹的用心程度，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师妹的亲爹呢。就这样，在大哥的爹氏加道侣氏照顾下，几年后，师妹终于愿意从自己的世界走出，神智渐渐恢复正常。南嫣然若说不感动，那自然是假的。便宜爹看着娘亲恢复如常的心情，定然是欣喜若狂吧。小冉儿，猜猜看，你娘亲恢复如常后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南嫣然瞅着慕婵娟的神色，唇角一勾，对父亲表白。怎么猜到的？您脸上写了答案呀。慕婵娟表情一顿，看着南嫣然的眼神满含喜爱。宝贝侄女真聪明。南嫣然再次从慕婵娟的脸上读出了她未说出口的话，双手托腮挡住脸上的热意，真是怪不好意思的。大哥和师妹心意相通，在一起后的那个黏糊劲儿啊，简直没眼看。后来呢？血骨子骨已灭，风玉那对兄弟无法再通过母骨感应到您和父亲在哪儿，更操控不了你们的命运，对你们的威胁大大降低。在你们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您又为何会成为这恶魔岛岛主？药王一颗心提起，与人魂融合后的他知道，慕婵娟待在鬼境完全是迫不得已。她不能接触阳光，一旦暴露在太阳底下，肉身乃至神魂都会消融瓦解。而鬼境是个既无太阳也无月亮的地方，永远是阴天。只不过慕婵娟为何不能接触阳光，药王就不知道了。人魂并不具备他的医术。慕婵娟沉默片刻。后来某一天，师尊的师兄神虚子找上门来寻仇。师尊不在，我们师兄妹4人合力将神虚子击杀。我在交战中不慎中了神虚子一掌，那厮掌中带有剧毒。师尊赶来后，耗费半生修为保住了我的命。命虽保住，但那毒留下的后遗症令我无法行走在太阳底下。慕婵娟没说的是，神虚子那一掌，他是替凤灵英挡的。凤灵英年岁最小，入门最晚，加之精神恢复正常前不曾修炼过1天，修为和实战经验自然远不及3位师兄师姐。本以为顶多受点伤，没想到阴险的神虚子会掌中含毒。不过就算重来一次，慕婵娟依然不后悔挡那一掌。莫说凤灵英是她的师妹兼大嫂，只冲着对方帮她和大哥摆脱了血骨这一点，就值得她以命相救。什么？无法接触阳光？南嫣然神色一变，立即抬手搭上慕婵娟的脉搏，灵力细丝游走在慕婵娟体内，探查她的身体状况。半晌后，南嫣然面色难堪地收回灵力细丝。容日毒无解。慕婵娟倒不在意，反过来安慰南嫣然：小冉儿别难过，姑姑早就习惯了，至少还活着。最后一句她的语气极轻。药王当然相信自家闺女的诊断，身体僵住。无解。南嫣然垂眸沉思片刻，紧蹙的眉头一点点松开。不，
有一样东西可以消除荣日毒留下的后遗症。穆婵娟目光一颤，沉寂已久的念想重燃，她真的还能踏出鬼境吗？药王也想到了那样东西。无忌，你是说？五毒珠，五毒珠可解世间一切毒。南嫣然将自己与万毒谷的关系道出。修会毒圣以后，我会请求谷主将五毒珠赠予我，相信他会同意的。希望那张傲教授坚持住啊，等我。药王松了口气，那就好。小冉儿，穆婵娟十分过意不去，她这当姑姑的竟然要侄女儿为她冒险。姑姑不必想太多，我本来就是要去灵医谷救毒圣的。再者，我顶替之人是灵医谷的客卿长老，我有谷中圣女的把柄，又有一位认我为主的顶尖医师协助，不会有什么危险的。穆婵娟叹了口气，握住南嫣然的手。无论如何，小冉儿都要保重好自己，一切以自己为重。若是有个好歹，她得心疼死。我会的。南嫣然认真点头，她心情复杂。没想到美人姑姑是因为这种原因才待在鬼境，自己选择永久生活在鬼境，跟被迫待在鬼境自然不能划等号。这种想走走不了的日子，光是想想就很难过。南嫣然不由得看了一眼药王，稍感安慰。还好异府人魂的出现，在这些年给姑姑带来了幸福快乐。那什么神虚子，既是你师尊无涯老人的师兄，上门寻什么仇呢？药王好奇地问。穆婵娟努力地控制自己不去看药王。神虚子与师尊师从太清真人，太清真人在1000多年前飞升上界，因神虚子性格自大，急功近利，缺乏仁义之心。太清真人飞升前，遂将毕生所学尽数传授于我师尊。神虚子对此极为不忿，与我师尊反目，而后销声匿迹。师尊也没想到，神虚子竟会时隔1000多年打上门来。药王轻轻转动着手中的茶杯，动作间彰显着说不出的优雅端方。原来如此。小冉儿，你来鬼境后，可有听说过黑帝之名？你父亲便是那位黑帝。我听说过恶鬼岛岛主是黑帝的妹妹这个传闻，原来传闻是真的。有些传闻的确不是空穴来风。当初的回忆一幕幕浮现在穆婵娟的脑海。我初入鬼境那会儿，鬼境的环境很是恶劣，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到处都是，各种斗争厮杀不止。为了让我不受那些纷争所扰，大哥以雷霆手段肃清鬼境，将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们逼入黑暗森林。原本就在黑暗森林里的鬼物们也通通被大哥镇压。大哥一统黑暗森林后，鬼境的所有生灵死灵皆俯首称臣，尊他为黑帝。南嫣然捕捉到一个信息，父亲他在鬼境也能动用灵力，不然身为灵修的父亲怎么可能刚一入鬼境就有了一统黑暗森林的鬼修实力，只能是用灵力收拾了那些个东西。大哥有一半生珠。南嫣然脱口而出，一生珠。不错，想来小冉儿出生时体内亦有此物，此物可大量吸收储存灵气，身怀此物之人修炼速度远超他人，不惧去往任何无灵气之地。南嫣然摸了摸鼻尖，确实有，原来这宝贝遗传自便宜爹。穆婵娟对这一点很高兴，叮嘱道：小冉儿，若非十分信任之人，不要暴露一生珠的存在。穆婵娟叹了口气，握住南嫣然的手。无论如何，小冉儿都要保重好自己，一切以自己为重。若是有个好歹，她得心疼死。我会的。南嫣然认真点头，她心情复杂。没想到美人姑姑是因为这种原因才待在鬼境，自己选择永久生活在鬼境，跟被迫待在鬼境自然不能划等号。这种想走走不了的日子，光是想想就很难过。
南嫣然不由得看了一眼药王，稍感安慰。还好，一副人魂的出现，在这些年给姑姑带来了幸福快乐。那什么神虚子，既是你师尊无涯老人的师兄，上门寻什么仇呢？药王好奇地问。慕婵娟努力地控制自己不去看药王。神虚子与师尊师从太清真人，太清真人在1000多年前飞升上界，因神虚子性格自大，急功近利，缺乏仁义之心。太清真人飞升前，遂将毕生所学尽数传授于我师尊。神虚子对此极为不忿，与我师尊反目，而后销声匿迹。师尊也没想到，神虚子竟会时隔1000多年打上门来。药王轻轻转动着手中的茶杯，动作间彰显着说不出的优雅端方。原来如此。小冉儿，你来鬼境后，可有听说过黑帝之名？你父亲便是那位黑帝。我听说过恶鬼岛岛主是黑帝的妹妹这个传闻，原来传闻是真的。有些传闻的确不是空穴来风。当初的回忆一幕幕浮现在慕婵娟的脑海。我初入鬼境那会儿，鬼境的环境很是恶劣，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到处都是，各种斗争厮杀不止。为了让我不受那些纷争所扰，大哥以雷霆手段肃清鬼境，将厉鬼怨灵和凶煞鬼物们逼入黑暗森林。原本就在黑暗森林里的鬼物们也通通被大哥镇压。大哥一统黑暗森林后，鬼境的所有生灵死灵皆俯首称臣，尊他为黑帝。南嫣然捕捉到一个信息，父亲他在鬼境也能动用灵力，不然身为灵修的父亲怎么可能刚一入鬼境就有了一统黑暗森林的鬼修实力，只能是用灵力收拾了那些个东西。大哥有一半生猪。南嫣然脱口而出，一生猪。不错，想来小冉儿出生时体内亦有此物，此物可大量吸收储存灵气，身怀此物之人修炼速度远超他人，不惧去往任何无灵气之地。南嫣然摸了摸鼻尖，确实有，原来这宝贝遗传自便宜爹。慕婵娟对这一点很高兴，叮嘱道：小冉儿，若非十分信任之人，不要暴露一生猪的存在。我知道。慕婵娟看得出自家小侄女儿是个有分寸之人，便不就此多言，转而回归正题。我在黑暗森林安顿下来，转修鬼道之后，发现比起修灵力，我在修鬼道上更具天赋，晋级更快。有大哥给的驱邪符在，加上大哥大嫂每个月都会来看我一次，黑暗森林里的那些东西也不敢来触我眉头。直至晋级鬼王境，我才踏出黑暗森林。刚好上任恶鬼岛岛主厌倦了待在鬼境的日子，想出去玩，便把岛主之位送给了我。我自然不会拒绝，因为我和大哥不愿九州这片土地的安宁被风域破坏，且那对兄弟怕我们泄密，定然从未放弃寻找我们。我们与对方迟早有一天会对上，除了自身要强大起来，也需要有势力支撑。所以姑姑您与父亲镇守鬼境，杨青创建仙月宫，是为了与风域那几个在九州扎根上百年的卧底做好开战的准备。那几人盘踞在中州、东域、西域，不知道势力渗透延伸到了何种地步。我们当然不会贸然站出来表明自己的来历，集结各大势力联手揪出并铲除卧底，再想办法阻止风域建成海底隧道什么的，只能自己暗地里进行。先不说九州民众信不信我们的话，集结的势力里有无敌方势力，指我们风域之人的身份，怕是事后会被大众一起连坐。南嫣然微微点头表示理解。有句话怎么说来着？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就算父亲和姑姑阻止了九州和风域的战事，保卫和平，但因为他们的身份，很多人必然会视他们为大患，担心他们有一天会跟风域域主一样，
对九州不利。您和父亲的来历，娘亲知道吗？知道，这件事我与大哥只告诉了他，毕竟他与我们不只是师兄妹的关系。娘亲与父亲出了什么事儿？莫非与凤云那几个卧底有关？出乎南嫣然的意料，穆婵娟目光一暗，嗓音艰涩道：对不起，小然儿，我也不知大哥大嫂遇到了什么事。大哥是修炼奇才，我最后一次见到他时，他已晋级灵帝。我怀疑师尊出事了，就是不知道与大哥出事有无关联。南嫣然一怔，无涯老人也失联了。直觉告诉南嫣然，事情不简单，没准无涯老人与父亲相继失联，两者间当真有关联。南嫣然眼中划过一道冷芒，还真是迷雾重重，但那又怎样？姑姑别灰心，无论前方有多少阻碍，我们定能拨云见日。穆婵娟深吸口气，很快调整好情绪。她非是因敌人强大而灰心，而是对自己这些年无法离开鬼境去查探至亲之人遭遇了什么，深感沮丧和无力。好在小侄女的到来给她压抑的心注入了无限希望和活力。这丫头无所畏惧的模样，真是像极了大哥。小冉儿，你娘亲是水火冰三系天赋，你父亲则是木雷风三系天赋，你是哪几系？这6系都有，没开玩笑。竟是全系。穆婵娟惊喜不已，而后她想到了什么，眼中划过了一抹震撼。全系？小冉儿，你这是传说中的混元竞技体？混元竞技体？南嫣然第一次听说。穆婵娟素手轻抬，一张散发着古朴气息的羊皮卷悬浮在南嫣然的眼前。她蹙眉道：此物乃我偶然所得，上面的记载看着半真半假。南嫣然快速扫过羊皮卷，明白了穆婵娟为何会觉得半真半假，即全系天赋于一身者的体质为混元竞技体。拥有此体质者可驾驭灵力、魔力、妖力、鬼气等不同修炼体系的力量，无所限制。灵力、魔力、妖力等极度互斥，灵修的本源之气是灵气，无法吸收魔气、妖气，更别提炼化。魔修的本源之气是魔气，妖修的本源之气是妖气，亦无法吸收自身本源之气以外的天地之气。若后天通过一些秘法等得以吸收自身本源之气之外的天地之气，比如龙君眼被高等魔物血魔寄生几十年，肉身日日被血魔吸收的魔气侵蚀，从而同化为魔修。这种后天成为其他种族修士违背自然法则的情况，下场只有一个，再无来世。若实在想转修或兼修其他修炼体系，那便只有鬼修这一选择。鬼修吸收的是亡者的阴气、怨气、煞气、死气等，这些并不属于灵气、魔气、妖气那样的天地之气，因此与之不互斥。鬼修也不像灵修、魔修、妖修那样，去到无自身本源之气的地方就调动不了体内的力量，如同凡人一样，他们体内的鬼气在哪儿都能使用，除非身处从未死过人的界域，但也并非是个人就能修鬼道。绝大多数人没有这一天赋，吸收不了亡者的阴煞怨死气。拥有混元竞技体之人，除了可以驾驭众多修炼体系的力量，不受自然法则约束之外，同时还是万千大道的宠儿，极易勾连亲近大道，深受大道眷顾。医道、丹道、剑道、乐道、正道、符道、气道，不论何种道法，只要混元竞技体愿意接触，皆能取得非凡的成就。但混元竞技体之所以叫这个名字，自有着它的禁忌之处。拥有此体质者，前期修炼之途一帆风顺，后期会渐渐无法平衡各系天赋，遭受力量本源反噬，性情大变，越来越疯魔，心中只存杀戮。当杀戮也无法满足他时，便是他灭世之日。
极易勾连大道的他，亦能反向摧毁大道。一旦万道崩塌，世间将不复存在。故而混元禁忌体是世间所有生灵之地，灭世祸兴，人人得而诛之。慕婵娟柔声道：小冉儿不必往心里去，随便看看就行了。你怎么可能会是灭世祸兴？纯属无稽之谈。南嫣然微微颔首，刚要说什么，脑海里忽然像被什么轻遮了一下似的，而后浮现8个字：万道之兴，兴生万道。不过这句话出现的快，消失的也快，南嫣然并没有捕捉到。就如之前在阴煞城那次，世间道法万千，万道尽在无心这句忽然出现在他脑海里，也是一闪而逝。南嫣然定了定神，淡然道：即便这上面的记载是真的又如何？我不信我会平衡不了歌戏天赋。少女平淡的语气透着强大的自信。姑姑信你。慕婵娟莞尔，南嫣然接着往下看，羊皮卷上除却了关于混元禁忌体的信息，还记载着名为混元影的心法口诀。混元影，唯有拥有混元禁忌体之人能修炼。掌握此心法口诀者，可随时将自己修炼的力量转换为其他修炼体系的力量，来回转换，不限次数。当然了，转换后的力量所处的修为境界与本来修炼的力量，比如南嫣然当前是8阶灵师修为，并转混元影，将灵力转换为魔力之后，他的魔力修为境界依然与8阶灵师相等，不会变高或变低。南嫣然眸光微亮，这混元影甚合我意啊。小冉儿，混元影若真如这上面所述，倒是极好的。可若是假的，是什么邪功？无妨，是真是假一试便知。再者，以我和义父的医术，即便是邪功也不惧。有句话叫做富贵险中求，南嫣然不会为了可能有的风险便就此放弃。主要是混元影若是真的，那它的价值可不是能随意舍弃的小富小贵。真假几率各一半，那一半真的几率值得他冒险，这才是重点。见南嫣然坚持，慕婵娟自然依他。好，这羊皮卷姑姑留着也没用，你收下吧。慕婵娟没想到世间真有全系天赋者，还是自家小侄女儿。或许侄女儿与这羊皮卷有缘吧。多谢姑姑。南嫣然收起羊皮卷，混元影的心法口诀她皆已记住，离开鬼境前必能彻底掌握，熟练运转。南嫣然有种直觉，混元影绝对是真的。他转眸看向药王，义父，我与姑姑的事聊完，现在该您了。1000年前您在鬼境出了什么事儿，以至于失了？顾及慕婵娟的心情，南嫣然顿了一下，没把人魂2字说出口。又是怎么回的世外天？另外，义父您真的找到了解除阴阳咒之法了吗？药王神色微敛，颔首道：为父误入一秘境，碰到一具遗骸，遗骸生前留下的一抹残念表示他是来自上界的仙人，只要我帮他安葬遗骸，他便将装有他毕生财宝的空间戒指送给我。解除阴阳咒之法便是在那空间戒指里的一份卷轴上所做。说着，药王右手移动，掌心出现了一份棕色卷轴，卷轴缓缓展开，南嫣然紧盯着卷轴，呼吸不觉放缓。只见卷轴上以烫金字体写着：服食玄阴草、赤阳草，熔炼太阴之水、太阳真火，吸收阴阳神体的一缕本源，可破除阴阳咒。注：太阴之体与太阳之体的本源，可代替阴阳神体的本源。这几样东西，为父只知玄阴草，唯有鬼境这样的极阴之地，方能运生出来。遂入鬼境寻他。太危险了！南嫣然心头酸涩，灵修在鬼境用不了灵力，义父真是怕他出事才瞒着他，自己冒险入鬼境。还好还好，为父身为药王，即便没有灵力，其他保命手段应有尽有。一颗敛息丹，免去全身气息，没有人和鬼看出我是灵修。
再加上各种奇奇怪怪的丹药毒药、逃命神行符等，一路还算顺利，最终寻到了玄阴草。但就在我要采下那一株玄阴草时，冒出来一个截胡者。无锡，那个截胡者你也见过？我见过，是谁？龟仙人。南嫣然的脑海里浮现出那一袭灰黑色衣袍、仙风道骨的老翁，有些惊讶，竟是他。那老龟说，只要我将玄阴草让与他，他可以应允我任何条件。但玄阴草事关闺女你脸上的恶咒，我怎可能相让？他见我不可能妥协，便动手强抢，我被他打晕，之后的事就不知道了。再次睁开眼时，已经身处世外天。义父，您平安就好。玄阴草来恶鬼岛的路上，我在鬼阴山采到了。我虽先那老龟一步寻到玄阴草，但它终究是无主之物。既是无主之物，谁都可以争夺，凭实力获取，也没什么好说的。义父，以后可不许再这样了，命最重要。好，谨遵闺女教诲。尊主，还得庆幸药王老爷子被人截胡玄阴草，失了人魂后待在世外天不出去。若真让老爷子成功拿到玄阴草离开鬼境，得知尊主你陨落，他该有多伤心。最重要的是，待溶液和云姬那两个叛徒恢复过来，定然会加害老爷子。现在这样挺好的，老爷子本体在灵气丰沛浓郁的世外天待了1000年，修为大涨，人魂在鬼境成了鬼修，又娶了您姑姑当媳妇儿。与人魂融合后，老爷子灵鬼双修，再努努力，抱得美人归，完美。义父现在如今可是青年模样，你再叫老爷子不合适了啊。那去掉老爷子，直接叫药王。好，如今玄阴草已有，赤阳草虽是稀有极品灵草，但踏遍九州应是能找到的。剩下的太阴真水、太阳真火、阴阳神体，九州真的存在吗？后3样东西确实麻烦。有目标总归是好事，无论多麻烦，我都会竭尽全力找到他们。小冉儿，太阴真水我知道谁有，还请姑姑告知。龟仙人。又是龟仙人，莫非太阴真水就藏在那虚无冥河之下？大哥随口提过一次，龟仙人不惧阴寒世谷的虚无冥河，是因为身负太阴真水。龟仙人住黑暗森林，与我和大哥也算有几分交情。我出面的话，想来他会愿意拿出一滴太阴真水。多谢姑姑，不管他有什么条件，我会尽量满足他。这是你第2次和姑姑说谢了，事不过3，再说姑姑可要不高兴了。我们是亲人，而且你不是也要为姑姑拿到5毒珠吗？互帮互助，无需见外。我们是亲人。小冉儿，那阴阳咒是什么？破除它对你很重要吗？阴阳咒是一种极其阴毒的恶咒，我的道侣为了我中了此咒，若不破除它，肉身与神魂皆会消亡。什么？你的道侣？小侄女这么小就有了道侣？道侣，姑姑，我带你见见他，还有我师兄与伙伴们吧。好，人在哪里啊？近在咫尺。小冉儿，这是哪儿？姑姑，这里是父亲的那块黑玉内部，黑玉是个空间神器。大哥的那块黑玉，苍穹玉。苍穹玉，原来他叫这个名儿。大哥出生时手中便握着黑玉，识字后给他取名苍穹玉。我一直觉得他的外观配不上他的名字，没想到看上去平平无奇的苍穹玉竟是空间神器。大哥曾有言要将苍穹玉赠与未来闺女，还真不是戏言啊。父亲就这么确定自己会有女儿？除此之外，姑姑可还知道苍穹玉相关的信息？我知道的仅限于此，也不曾听大哥说过苍穹玉内含空间。看来这苍穹玉还有待探索呀。灵玉，
司空记，你竟是我大师兄司空案名义上的皇侄。我欲设宴款待大家，大家可愿出空间？当然愿意，娟姨客气了。姑姑，您认得那招魂幡？这个招魂幡的上个主人，姑姑你也见过。是他们。小冉儿，昨日给你和义父安排住处的黑衣男子，名为展星。他小时候与其父入鬼境，寻找遗失的另一半传家之物，父子俩险些丧命，被大哥所救。这招魂幡就是他所寻之物。它全名为聚阴招魂幡，由聚阴石和招魂幡组成。展家世代为鬼修家族，数百年前的某任展家家主不知何故陨落于鬼境，聚阴招魂幡遗失。展家后代子孙数百年来坚持不懈入鬼境寻找，却只找到了聚阴石，招魂幡始终不见踪影。原来如此，真巧！我这边将被南雨荣封在招魂幡里的灵医谷大小姐弄出来，然后姑姑你把她物归原主吧。好。哼，那个贱人把我放出来，又想耍什么花招？这是怎么回事？那个贱人呢？这些帅哥美女又是什么人啊？莫非招魂幡已经易主？这是不是说明那个压榨我的老狮子鬼主出事了？哼，一定是这样。那女人对招魂幡可是宝贝的很，别人碰一下都不行。这些人应该看不到我吧？那女人也只是凭借着鬼煞之体才能看到我，又不是每个人都有鬼煞之体。此时不跑，更待何时？你要去哪儿？你看得到我？叶杏儿欲哭无泪，南嫣然没有回他，而是问慕婵娟和师兄他们是否看得到叶杏儿。除了玉，其他人皆摇头。南嫣然挑眉，这叶杏儿的魂体应该有什么特殊之处，才会导致只有极个别人能看得到她。不过这与他无关，他没有去探究的兴趣。见状，叶杏儿心中发颤，怎么又有2个人能看到我？知道跑不了了，叶杏儿目露戒备。你对我有什么企图？还有，那招魂幡怎么会落在你的手上？对方应该不知道我的真实身份吧？我对你没什么企图，但对灵医谷就不一定了。若和灵医谷对上，此女会是一张王牌。南嫣然将招魂幡交给慕婵娟，至于招魂幡在我手上，自然是因为之前使用它的人已亡于我手。那个女人当真死了？哈哈哈哈哈哈！叶杏儿笑了一会儿，而后皱眉道：既然你对我没企图，那喊住我干嘛？我要回家。放心，我会带着你回家的。南嫣然意味深长道。叶杏儿心凉了一大截，语气急切：什么意思？你给我把话说清楚。你知道我家在哪儿吗？难道那女人死前把我的存在和身份告诉了这些人？南嫣然不欲再与叶杏儿交谈，没理会他。慕婵娟从空间戒指里取出一只通体漆黑的钵，交给南嫣然。小冉儿，此为纳魂钵，可收纳魂体。姑姑把它赠你了，放它在空间大呼小叫也不是个事儿。你把它收进纳魂钵吧。南嫣然接过纳魂钵，感叹道：这真是瞌睡来了，姑姑你就递了枕头。慕婵娟被他逗笑了。小冉儿满意这枕头就好。南嫣然往纳魂钵注入灵力，再将钵口对准叶星儿，将它收入钵中。他心下盘算着要回赠什么给自家姑姑好。事情搞定，慕婵娟将设宴款待贵客的事儿吩咐下去，跟南嫣然他们打了声招呼后，便拿着招魂幡去找展星。看到招魂幡，展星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那张介于少年与青年之间的面容布满了震惊、激动之色。娟姨，这……展星，招魂幡是从我家小侄女那拿来的。您的侄女？那不就是黑帝叔叔的女儿？展星瞳孔地震，他脑海里浮现出少女与记忆中黑叔一模一样的眼眸，呼吸一滞。难道？我的侄女，
如假包换，他叫南嫣然。随后穆婵娟将事情简单说了一下，听完展星喃喃：这就是亲人之间的羁绊吧，无论相距多远，终会遇见。谁说不是呢？展星由衷地为穆婵娟有了亲人而高兴，同时也关心另一件事。他犹豫道：娟姨，你与姨父……气氛寂静了片刻，穆婵娟低低一叹：我不知道。他的心很乱，如同一团乱麻，理不清。见此，展星怕多说突惹穆婵娟伤感，便打住了这个话题。他收起招魂幡：娟姨，多亏了嫣然妹妹才能找回招魂幡，我去跟她道声喜。展星，等一下。怎么了，娟姨？我有一个不情之请。娟姨，我们之间哪还用得上请这个字啊？你有什么话但说无妨。冉冉她需要几样东西救人，其中一样是太阴之体的一缕本源。你放心，你是太阴之体的事，我没有告诉任何人。闻言，展星二话不说，右手贴向丹田部位，掌心运力，取出一缕自己的力量本源，而后展星取出一只白玉瓶，将那缕本源注入瓶中。他将白玉瓶递给穆婵娟，温声道：娟姨，告诉冉妹妹也不要紧，我不介意的。您信任之人，我亦信任。不论如何，我都要谢谢你。娟姨，您这话我就不爱听了。若不是黑帝叔叔，我和父亲哪还有命活到今天？能帮那黑帝叔叔的女儿，我很高兴。怕穆婵娟还要谢自己，展星赶忙转移话题：不知冉妹妹需要的其余几样东西是什么？我帮她留意留意。穆婵娟想着多个人多份力量，便说道：赤阳草、太阳真火、太阳之体的一缕本源，皆为难寻之物啊。待离开鬼境后，我便调动家族全部力量帮忙寻找。麻烦你了。不麻烦，娟姨，我们去把我的内……南嫣然觉得自家美人姑姑当真是她的福星，既取了义父的人魂，又知道太阴真水的下落，现在还直接送来了太阴之体的一缕本源，简直让她不知道要从哪里开始夸好。得知贡献出那一缕本源的人是展星，南嫣然当即决定给他炼制一瓶固本培元的丹药，以作答谢。展星当即拒绝：冉妹妹实在不必答谢我，您父亲与我和我父亲有救命之恩，娟姨照拂我多年，加上你上回给我的那株玄阴草，这次又意外帮我找回了招魂幡，我谢你还来不及呢，怎还能让你谢我，让我情何以堪呢？见展星异常坚持，南嫣然只好作罢。善恶因果，这就是善因结善果吧。你永远不知道你随手帮助过的人会在未来的哪一天给你甚至你的亲人带来怎样的回报。南嫣然转而问出了一直盘旋在心中的疑惑：姑姑，展大哥，在我和义父入圣宫前，你们是不是就已经知道了我们的来意？穆婵娟和展星相视一眼，两人点了点头。不瞒冉妹妹，我生来便能嗅到他人的神魂气息，再高明的易容术，在我的这一能力下皆不管用。原来你是这样认出我们一行人的，这压根就不用看脸，直接通过神魂气息识人，而义父与其人魂的神魂气息必定是一样的，难怪了。闲聊间，展星与皮皮、卫冕他们也相互认识了。展星并不知道苍穹域空间的存在，他以为皮皮、卫冕他们是在穆婵娟和南嫣然姑侄相认以后，由穆婵娟派人去接入圣宫的。半个时辰之后，侍女来报，宴席已备好，一行人移步去设宴的宫殿。整座圣宫的人都知道，他们岛主失散10几年的亲侄女儿驾临圣宫。上回圣宫这般热闹，还是岛主与无念尊上大婚之日。宴席持续了许久才结束。穆婵娟送南嫣然回她的住处，其他人由展星和侍女安排住处。穆婵娟揉了揉小侄女儿的小脑袋：小冉儿，你好好睡一觉，
醒来后，我带你去黑暗森林找龟仙人。他虽然想让南嫣然在圣宫多玩些天，但救人的东西当然是越早拿到手越好。好，姑姑你也去休息吧。南嫣然伸了个懒腰，神色慵懒的像只猫。慕婵娟走后，南嫣然并未休息，而是开始修习混元影。不知是否因为混元影只有与混元竞技体才能适配，南嫣然修习起这门心法口诀来，完全没有任何难度和阻塞感，过程非常顺畅。12个时辰后，南嫣然彻底掌握了混元影的要领，也能熟练运转它，将灵力转化为魔力、妖力、鬼气等其他修炼体系的力量。他给自己施了个水系清洁术，换了身衣服离开寝殿。慕婵娟早已在殿外等着，她并不知道南嫣然一直在练功，以为南嫣然是太累了才睡了这么久。南嫣然歉意道：“姑姑等久了吧？实在是修炼起来也不好中断。”没有，这点时间哪里久啊？慕婵娟牵起南嫣然的手，去到一处正殿。药王皮皮他们都在，也知道南嫣然和慕婵娟将去黑暗森林找龟仙人。商量了一下，药王皮皮他们留下坐镇圣宫，欲随南嫣然姑侄一同去黑暗森林。道别后，慕婵娟抛出一艘飞舟，3人跃上飞舟，飞舟以极快的速度驶向黑暗森林。7天后，飞舟在黑暗森林内围降落，霎时间闻到渗人气息的各种魑魅魍魉一涌而来。慕婵娟刚要甩出驱邪符，就见自家小侄女素手一挥，一片紫色火幕顺闪而出，包围住他们3人。感受到火幕上传出的致命气息，魑魅魍魉们怪叫着四散而逃，而来不及刹车撞上火幕的倒霉蛋儿，自然是被烧得渣都不剩。小冉儿，那些家伙好像很怕你这火。我这火克一切阴邪鬼祟脏物。厉害，有这么厉害的傍身之物，慕婵娟为南嫣然高兴。就在这时，变故陡生，幽暗的森林中，几缕荧光不知打哪儿飞来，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一半冲进南嫣然的丹田，一半没入南嫣然脖子上的苍穹玉里。玉和慕婵娟神色一变，冉冉，小冉儿。那几缕荧光速度太快，以至于2人压根来不及出手阻拦。庞大的灵力在丹田里炸开，南嫣然匆匆对玉和慕婵娟说了一声我没事，便就地盘膝坐下，合上双眸，消化这股汹涌澎湃的力量。而他脖子上的苍穹玉也闪耀着金白2色光芒，看上去神圣无比。南嫣然只觉得自己的运气也太好了，那冲进自己丹田的几缕荧光，竟是一位灵修的灵元，哪怕只是那么一点点灵力本源，其中蕴含的本源之力也已足够恐怖。由此可见，那位灵修绝对是一个超级大能。不知为何，对方的灵元令南嫣然有一种特别的亲近感，这也是他毫不犹豫就打坐吸收他的原因。慕婵娟面露疑惑，冉冉这时，他声音猛地一滞，凤眸微微睁大。慕婵娟感觉到方才那几缕荧光残留的气息，分明是他大哥慕渊庭的灵元气息。4级慕渊庭曾环绕黑暗森林设下结界时，注入了他的少许灵元。18年前结界破，灵元碎，慕婵娟一直以为那少许破碎的灵元亦随着慕渊庭的陨落而消散，但没想到那少许的灵元还残存着，而今更是自动送上门给小侄女儿吃。慕婵娟既高兴又难过，高兴的是以慕渊庭的天赋和修为，他精纯的灵力本源即便是1%，也可以让南嫣然的修为连升几阶。难过的是慕渊庭虽已不在，可他残留的灵元仍会感知到他的血脉，从而去帮助其提升修为。玉自然也感觉到了，荧光残留的气息是灵修的灵元气息。本来他不知道那位灵修的灵元为何会找上自家媳妇儿，看到慕婵娟的神色之后，瞬间明白了，
欲放下心来，这无疑是一件对南嫣然极为有利的事儿。穆婵娟和玉当然也注意到了散发出金白二色光芒的苍穹玉，知道他的动静是那一半没入其中的林渊引起的，二人倒不担心。苍穹玉是穆渊庭留给南嫣然之物，总不会对他不理。在接下来的几个时辰里，每隔一段时间，南嫣然的修为便往上升一阶。当丹田里的本源之力彻底被南嫣然吸收完时，他的修为止于4阶灵宗境，由8阶灵师境到4阶灵宗境，不仅是连升了几阶，更是2个大境界之间的跨越。南嫣然睁开眼睛，一跃而起，他身上强烈的灵力波动逐渐收敛起来，感受到全身充斥着比之前强上数倍的力量感。南嫣然眉眼一弯，出临黑暗森林便获得这等机缘，他心情大好。姑姑玉，南嫣然正要向2人解释自己为何会刷刷晋级，苍穹玉在这时发生了变化。只见它小小的圆圆的黑不溜秋的外观一点点变为金色和白色，金白2色呈太极图的形式分布，金玉部分含一点白色，白玉部分含一点金色。这还没完，紧接着金玉上显现出一个圣字，白玉上显现出一个灵字。圣字和灵字出现后，金光和白光消失，而后更令人震惊的一幕发生了。苍穹玉一分为2，带有圣字的金玉稳稳地戴在了南嫣然的脖子上，带有灵字的白玉则朝玉飞去，落入玉的手中。玉垂眸注视着手中白玉的灵字，平静的眸底泛起了一丝涟漪。神器有灵性，他与这半块玉珏必定有渊源，否则他不可能会归向于他。南嫣然回过神来，取下脖子上的金玉端详片刻，又看了看玉手中的白玉，他忽而一笑。玉，我之前就打算将这家伙当定情信物回赠你，毕竟我们今生是因他而结缘，现在他自个儿一分为2，一半投奔了你，倒是碎了我的心。宇外9天，一道颀长挺拔的身影立于无垠星海之上，繁星密布的星空倒映于那人那双星海横流的桃花眸中，瑰丽的惊心动魄。那人指尖微动，截取一颗星辰，无聊把玩。这时一老者激动地朝星海飞来，高呼道：尊上，苍穹玉的气息出现了。老者止步于无垠星海之外，并未踏上星海，他微微躬身，双手交叉置于胸前。尊上，方才乾坤木亮起金光与白光，经过再三查询，确属苍穹玉的气息无误。星海上的人并未转过身，屈指一弹，攫取下的星辰被他重新送回到星空。那人开口：可确定苍穹玉所在方位？音色极具辨识度，让人一听便能记住，就是透着一丝空茫之感。老者顿了顿，头埋得更低。苍穹玉的气息指向宇内万千小世界，具体哪个小世界无法精准锁定。着人去寻，踏遍宇内，也要将苍穹玉带回。苍穹玉乃是吾与灵族族长共同炼制而成，其上附有52人缔结的子嗣姻缘契，事关2族继承者的姻缘，不得有误。老者嘴角抽了抽：我英明神武，率列苍穹的尊上哎，人灵族族长好歹有一子，您呐，至今还是孤家寡人，别说子嗣了，连个媳妇儿都没得。您倒是生出个继承者出来玩啊！肺腑归肺腑，老者是万万不敢说出来的。是，老朽这就安排人前往宇内。退下之时，老者忍不住回头望了一眼星海上那人空寂的背影，心中暗暗叹了口气。尊上红尘炼心归来后，看似与昔日并无不同，实则整个人空洞了许多，像是人在这儿
心和魂却不知道停留在何处，也不知尊上红尘炼心时遭遇了什么，不仅遗失了苍穹玉，还把自个儿整得一身空落落的。黑暗森林凝视着少女含笑的眉眼，玉不由得勾了勾唇。媳妇儿的美意他自是欢喜的，但要收下这半枚玉珏，前提是分开后的苍穹玉依旧不影响使用。若不完整的它没有完整时可容纳万物的效用，那倒不如让苍穹玉保持完整的状态。冉冉，想看看我们手中的半块玉珏可还存在空间？苍穹玉对媳妇儿的用处更多，而他除了身处苍穹玉空间，灭伤咒不会发作这一点，其他倒没什么用得上这件空间神器的地方。南嫣然明白玉的意思，红唇微抿。好吧，南嫣然能感觉到，即便苍穹玉一分为二，自己与他的联系不仅没断，反而更深了。心念一动，南嫣然的身影消失在原地，出现在熟悉的空间里。天灵泉、世外天等仍在，玉随后也出现在空间里。见状，结果已明了，苍穹玉分开也不会影响它的作用，而且就算玉和南嫣然相隔万里，两人也能凭借各自的那半枚玉珏在空间里见面。简而言之，就是两人有了一个共同的随身空间。这一点是南嫣然和玉没想到的。两人以为苍穹玉分开以后，即使不影响使用，怕是也会形成两个独立的空间。但实验后，两个人是出现在同一个空间里。这个结果，南嫣然和玉满意至极，尤其是玉，肉眼可见的心情极佳。因为自此后，他与媳妇儿之间将不会存在物理距离，无论他们身在何方，都能够通过共同的空间见面，触碰到彼此。怕慕婵娟见不到他们担心，南嫣然拉着玉退出空间。慕婵娟为南嫣然理了理微乱的青丝。小冉儿，你晋级以及苍穹玉发生异变，与大哥残留的灵元有关。我吸收的灵力本源竟是父亲的，难怪感觉很是亲切。慕婵娟屈指在南嫣然的额头上轻轻一弹。这一趟带你来对了，还好没错过。一时间，南嫣然心中有点暖，又有点感伤。那个不曾谋面的人呐，慕婵娟没有想到引起南嫣然感伤，连忙转移话题。小冉儿，为何苍穹玉吸收了大哥的灵元后会一分为二啊？这我也不知。南嫣然一心存疑惑。苍穹玉是我父亲与生俱来之物，可又明显跟玉有着特殊关联。玉的年纪显然比我父亲大，两人到底有什么关系呢？见南嫣然也不知道，慕婵娟便没有再问，反正没坏处就行了。玉摩挲着手中白玉上的灵字，眸光幽深。若此灵字指灵族，那媳妇儿的金玉上的圣字指圣族。玉微微蹙眉，他从未听说过圣族这一种族。苍穹玉是否还有未被挖掘出来的隐秘呢？南嫣然戳了戳玉的手臂，想不明白就暂且放着吧，之后再慢慢想。玉握住南嫣然的手，与他十指相扣。慕婵娟别开脸，不去看两人相牵的手，他忍不住上前将他们给分开。小冉儿，龟仙人的住处离这儿不远，我们过去吧。好。想到此行是来向龟仙人求取一滴太阴真水的，南嫣然神色一肃，顺便问问对方义父人魂离体是否与他有关。见完龟仙人后，姑姑再带你去大哥大嫂在黑暗森林的住处。说到这儿，慕婵娟想到了什么，凤眸一亮。小冉儿可修剑，大哥在他的住处设有一剑阵，名为永恒剑阵。若你是剑修，可千万不要错过永恒剑阵的试炼，或可领悟永恒剑意。我得到过一位剑圣的传承，是剑修，却也不只是剑修。永恒剑意造成的伤会永久存在，任对手修为再高，神丹妙药再多，也无法使伤口愈合。小然儿可心动？南嫣然眸色一凝，此建议可真是甚合我意。
我会入永恒剑阵。对于有些渣渣，直接灭了反倒是便宜对方，就该痛上一辈子，永记教训。愿我家小冉儿成功领悟永恒剑意。半个多时辰过去，慕婵娟带着南嫣然和玉在一座奇形怪状的山洞外驻足。龟仙人的住处到了。看着眼前的山洞，慕婵娟轻声道：恶鬼岛岛主慕婵娟携侄女有要事拜访龟仙人，还请阁下现身一见。他话音一落，轰隆隆的声音响起，只见山洞自中间开始一分为二，向左右两边移动。没了山洞的遮掩，映入南嫣然和慕婵娟眼帘的是一方荷塘。当前并非荷花生长的时节，荷塘却是一派荷花盛放的美景。荷塘正中央立着一座八角亭，一袭灰褐色衣袍的老者正端坐于八角亭中的石桌前品茗。老者也就是龟仙人，漫不经心地抬眼望向上门的客人，目光落在南嫣然身上时，龟仙人眼底划过一抹幽光，稍纵即逝。他握着茶杯的手收紧，神色隐隐有些激动，尽管知道对方应该是来兴师问罪的。龟仙人手一挥，下一瞬，南嫣然和慕婵娟便出现在八角亭中。玉则隐匿身形，化身透明人。好久不见。龟仙人朝慕婵娟略一颔首，而后示意道：两位坐。南嫣然与慕婵娟相视一眼，在龟仙人对面的石凳上坐下。不等南嫣然固执开口，龟仙人开门见山：两位登门拜访，可是为了1000年前老朽截胡了你们认识的一人想要的玄阴草一事。从在幽冥之森看到药王的第一眼起，龟仙人就认出了对方。引魂木他并不需要，之所以收下，除了确实馋对方的枕星和酒之外，也是想顺势把引魂木给对方，让其能尽快地找到遗失的神魂。南嫣然有些意外，这龟仙人还挺直接的，且记性也不错，过了1000年都未忘记义父。玄阴草的事儿，义父与我都无意追究，毕竟无主之物，各凭实力争夺，没什么好说的。我想知道，义父人魂离体，可是龟仙人所为？是老朽所为。为何？他眉宇黑气缭绕，死结凶猛。老朽推演道，唯有剥离人魂，令其失忆1000年，方能度过那一劫。闻言，南嫣然和慕婵娟大感意外，真相竟是这样吗？听上去咋那么不真实呢？龟仙人与义父素不相识，为何要帮助他化解死结呢？老朽行事素来随心所欲，硬是要给个理由的话，那就当老朽是为了补偿他吧。看得出来，那株玄阴草对他极其重要，但老朽当时亦有必须拿到玄阴草的缘由。所以龟仙人是为了让自己不再有截胡的心理负担，求个心安，才助义父化解死结。南嫣然伺机皮皮口中的溶液和云姬2个背叛者，死结一说似乎并非毫无根据。剥离他的人魂后，老朽便把他送出了鬼境。至于他的人魂能否在鬼境安然无恙，老朽不会管，一切皆看其造化。无论二位信与不信，你们想知道的，老朽已如实相告。小冉儿，我觉得龟仙人并未说谎。龟仙人大可杀了你义父，但他没有。除了争夺玄阴草，他并未从你义父身上图谋到什么。他的话是可以解释得通的。既然小冉儿无疑问了，那姑姑这便向龟仙人提太阴真水之事。好，姑侄俩传音完毕，慕婵娟看向龟仙人，出声道：龟仙人，我二人心中的疑惑已解，除此之外，
此番登门拜访，还有一事相求。龟仙人双目古井无波，视线不着痕迹地扫过南嫣然的面容。他将杯中茶水一饮而尽。何事？我想向龟仙人求取一滴太阴真水。用来作何？救人。你大哥曾帮过老朽一个忙，老朽与你们兄妹也算是有些交情在。你的请求，老朽答应。话落，龟仙人右手微抬，一滴银色液体悬浮在他掌心上方。太阴真水，色泽正是呈银色。这滴太阴真水一出现，四周温度急剧下降，荷塘里的荷花纷纷收拢花瓣，自闭了。龟仙人左手拿出一只特制的玉瓶，将那滴太阴真水放入其中。普通玉瓶是绝对装不了太阴真水的，一碰到就要冻裂。慕婵娟小心地接过玉瓶。婵娟在此多谢龟仙人，不知龟仙人有何心悦之物，我们姑侄定竭尽全力为你寻来。老朽身为虚无冥河摆渡者，所得宝物不计其数，目前并无得不到的心悦之物。南嫣然确定龟仙人在凡尔赛，不过他的表情太震惊了。慕婵娟先是哑然，而后失笑。无论如何，龟仙人的这个人情我们记下了，若有需要，我们必当满足你。龟仙人摆摆手，目光悠远。无需如此，老朽亦是在还恩人情。事情顺利达成，慕婵娟和南嫣然一时也不知道要与龟仙人说什么，未免尬聊。姑侄俩起身抱拳道：好，那我们便不打扰龟仙人的清修了，这便告辞。南嫣然和慕婵娟往荷塘外飞去，龟仙人抬眼望着那抹翩跹的紫色身影，眼中是深深的感激与崇敬。直到分开的山洞河上，视野中已无那抹身影，龟仙人仍然久久未收回视线。万年前，他不过是九霄仙域最普通不过的一只龟类，完全没有修成人身的可能。他此生最幸运的事，莫过于遇见了他，得他点化，进化为玄龟。后来，他随着被他一剑劈落的九霄仙域化外之地脱离仙域，驻守毫无生灵的化外之地。化外之地如他所愿，诞生了生灵和文明，拥有了自己的名称——九州大陆。龟仙人深吸口气，双目微合，近乎虔诚地祈愿道：老龟衷心祝愿无锡帝尊早日带领九州重归九霄。离开龟仙人的洞府之后，慕婵娟将太阴真水交南嫣然，随后慕婵娟带着南嫣然和玉去到穆渊庭曾在的黑暗森林的住处。黑暗森林之巅，千仞山。千仞山顶并无华丽的殿宇，有的只是几间再寻常不过的竹屋。慕婵娟指向其中一间竹屋，对南嫣然道：小冉儿，这是一间空竹屋，内设永恒剑阵，若你能破此剑阵，必能领悟永恒剑意。具体我就不多说了，即便未能破阵，你的剑法也必会有所精进。南嫣然点了点头，眼中燃起了炽烈的战意，走向那间竹屋。进入竹屋后，南嫣然发现这里面完全是别有洞天。在外面看上去小小的竹屋，里面竟有着一望无际的汪洋大海。南嫣然及时调动灵力御空，没让自己掉入海中。幻境吗？还是芥子空间？无数海水凝结而成的水箭齐齐朝南嫣然杀去，打断了他的思绪。南嫣然眉目一凛，绕出了寒水箭，全身心地应对起杀向自己的水箭。只是灭掉一波水箭，又来一波，源源不断。这片汪洋大海可以无限发出水箭，海水不枯，水箭不绝，像不死的战马，永恒不灭。南嫣然知道，若不找出阵眼破了这永恒剑阵，任他体力再好，
也会被无穷无尽的水箭耗死。可是阵眼在哪儿呢？南嫣然运起了流星追月身步法，如一颗流星一般飞跃在海面上，边应对穷追不舍的水箭，边寻找阵眼。一番观察下来，南嫣然也不急着找到阵眼了，因为他发现当前的这一环境非常适合他修习离尘剑法第2式一剑斩千军，以及第3式一剑荡山河。斩千军这片海岂止千军，荡山河岂可当大海？那些无穷无尽的水箭完全可以用来当练习这2式剑法的陪练。南嫣然眉眼弯了弯，机会难得，傻子才不会抓住。水箭们哪能想到，他们竟然被南嫣然当成了他修习剑法的陪练。他们恪尽职守，化为漫天箭雨，一刻不停地攻击南嫣然。南嫣然如果只是单纯的抵挡漫天箭雨，时间久了必然会体力不支。但无论是他已经掌握的离尘剑法第1式一剑破尘埃，还是他正在修习的第2式第3式，都克那个漫天箭雨。如此一来，南嫣然可谓是事半功倍。这一片像是芥子空间一样的地方，南嫣然感觉不到时间流速。修成一剑斩千军和一剑荡山河的时候，他不知道过去了多久。此刻南嫣然一剑劈下，海水直接分开了一条道来，崩山摧海，劈波斩浪，莫过于此。呼啸而起的海水与天连为一线，极为壮观。南嫣然凌空立于海面上，潮涌而来的水箭已对他构不成威胁。他决定入海去寻找阵眼，闹腾一番。找不到阵眼，我就把这海水给折腾干，也相当于破阵了吧。抱着这样的念头，南嫣然一个猛子扎入海中，霎时间他身上出现了几道箭伤，嫣红血液随海水晕染开来，海水可凝结为水箭，因而南嫣然一入海就中了招。不过南嫣然也由此知道，不是每一滴海水都能凝结为水箭，不然他这会儿就是万箭穿身了，而不是只受几道箭伤。但在这偌大的海中，尽管只有一部分海水能化箭，那数量也足够恐怖了。且海水不枯，水箭就能一直再生。司机把水箭当陪练的那段过程，南嫣然直觉永恒剑阵是没有阵眼的。若要破阵，唯有令海水枯竭，再也无法凝结水箭。南嫣然没有选择释放混沌圣火使海水蒸发，这是永恒剑阵的试炼，自然要用剑修的手段。离尘剑法第1、第2、第3式进出，海水在威力巨大的剑法之下，不断地朝两侧分开，露出了一条又一条的道路，直至退无可退，分无可分，湮灭于无形。当此间天地再不剩一滴海水时，南嫣然直挺挺地倒下，咸鱼瘫在地上，太累了。剑上所创的剑法威力大的同时，也极其耗费灵力。南嫣然此时灵力和力气皆被抽空，虚弱的来个凡人都能够对他造成威胁。不过凡人没出现，出现了一位风采卓然的美男子。美男子非真人，而是幻影，他有着和南嫣然一样的眼眸，他自然是设下了永恒剑阵的穆渊庭留下的幻影。幻影手一动，地上的南嫣然直挺挺地站了起来。恭喜汝破解了永恒剑阵。随着幻影开口，南嫣然身上的剑伤消失，疲惫的身体恢复气力，丹田灵力充沛，端的是生龙活虎。南嫣然却无暇注意身上的变化，他怔怔地看着眼前的幻影，张了张口，喉头却像是被什么堵塞了。幻影的身份呼之欲出。能见到便宜爹是出乎南嫣然意料的，虽然只是幻影，南嫣然也说不清此时心中是什么感觉，有些新奇，有些好奇。原来便宜爹长这样啊，哼，还不赖嘛。幻影并无意识，单纯只是按照本体的安排行事，而今有人破了永恒剑阵，也意味着他的使命完成，即将消散。破永恒剑阵只是第1关，最终能否领悟永恒剑意，还得看汝的悟性。
南嫣然下意识的点头。你要走了吗？幻影按理说是听不到也不会有所回应的，但有些事儿还就是不能以常理度之。不知是受什么驱使，幻影朝南嫣然走近，在他身前站定。他抬起手，掌心缓缓地靠近南嫣然的发顶。南嫣然轻咬下唇，有种奇怪的紧张感。老爹这是要摸我脑袋？不知是不是错觉，南嫣然愣是从幻影淡漠的面容上看出了一丝温柔。幻影轻抚了2下南嫣然的发顶，给她摸摸头后，忽然笑了。便如月已长。随着幻影话音落下，他的身体开始消散，取而代之的是一道道仿佛跨越亘古星海而来的永恒剑意。显然莫渊庭留下的这抹幻影正是由他的永恒剑意凝成。南嫣然眸内划过一丝失落，幻影带给他的那份温馨与感动那么清晰，绝非错觉，却也太过短暂。幻影明明没有意识，却还是做出了方才的举动。南嫣然无法不动容，感怀片刻后，南嫣然呼出口气，拾掇好心情，凌空盘膝而坐，感悟着游曳在此间天地的永恒剑意。剑意即剑的意识，剑由持剑人使用，持剑人的意识和水平决定了剑意的体现形式。最常见的莫过于杀伐剑意，出剑只为杀生。南嫣然修剑，杀伐和守护是其次，他更期望一剑永恒，迈向剑道绝巅的决心亦永恒，能永久存在，给对手造成永不愈合的伤口的永恒剑意，无论是恐怖的破坏力还是领悟难度，自是不必说。不过对着有着混元禁忌体天生清净大道的南嫣然来说，无论何种顶级剑意，领悟它只是时间问题。不知过了多久，空气忽然肉眼可见地震荡了一下，悬空而坐的南嫣然睁开双眸，眼瞳中竖立着2把小剑。一息后，南嫣然眼中的小剑消失，而他随身的寒水剑无需召唤，自行飞出，施展离尘剑法前3式。凛冽摄人的永恒剑意自寒水剑上爆发，气浪滚滚，音爆阵阵。南嫣然微微一笑，在心中默默地道：我已如愿以偿。南嫣然收回异常兴奋浪得飞起来的寒水剑，挽了个剑花。下一瞬，南嫣然眼前一晃，人已出现在竹屋外。小冉儿，在外等候的玉和穆婵娟同时出声，无需询问，两人只从南嫣然身上为敛尽的锋锐气息，便知晓他已经成功的领悟了永恒剑意。南嫣然看着两人，扬了扬眉：姑姑，玉，永恒剑意成了。恭喜小冉儿，姑姑就知道你可以的。累吗？玉执起南嫣然的手，眼神温柔的能溺死人。南嫣然直接一手牵一个，不累，我现在浑身都是劲儿。哎，对了，你们等了我多久？在里面我感觉不到时间流动，没有时间概念。也没多久，1个时辰左右。我不修剑，因此也没进去过，只知道那间竹屋内含芥子空间。南嫣然眨了眨眼，才1个时辰左右，她总觉得过去了很久的样子。还有一件事儿，南嫣然不欲瞒着，我破了永恒剑阵以后，见到了。穆婵娟眸光一亮，你父亲？南嫣然点头又摇头，准确地说是父亲的一抹幻影。穆婵娟默了默，垂下眼帘，遮住眼底的思念。也好，省得大哥在小冉儿心中一直没有具体形象。南嫣然若有所思，具体形象吗？的确是有了。接下来穆婵娟带着南嫣然进其他几间竹屋转悠了一圈，之后3人乘飞舟返回恶魔岛。穆婵娟有让南嫣然处理了几间竹屋，是已经苍穹域空间带走，还是留下，端看南嫣然的意思。南嫣然没有把他们移走，冥冥中有种预感，那几间竹屋会等来他们的主人。恶魔岛
药王等人盼星星盼月亮，终于盼到了南嫣然姑侄回来。得知此行一切顺利，众人彻底放下心来。不止黑暗森林之行顺利，他们一行人此番鬼境之行亦是顺利。当初入鬼境的目的皆已达成。不仅如此，还有大礼包附赠以及超级惊喜。大礼包自然是认南嫣然为主的现任阴煞王鬼器，金钱也算一个吧，好歹是灵医谷顶尖医师之一。超级惊喜自然是木婵娟了。总之就跟开盲盒似的，这样的旅程分外有滋有味。魏冕绕着南嫣然走了一圈，惊讶道：师妹，你现在是4阶灵宗？而且除了修为大涨之外，魏冕感觉到南嫣然身上还有另一种极强的锋芒，像是剑意。什么？4阶灵宗？楚天青面色呆滞，南嫣然眼带笑意，简单说了一下修为大涨的原因。他目光在魏冕、楚天青、风兰身上掠过，你们也不错呀，半个月不见都晋级了。魏冕和风兰各自提升了一个小境界，目前分别为5阶灵宗、6阶灵师。楚天青则提升了2个小境界，目前是9阶灵师。师妹啊，我们进阶是因为你师兄我新学会了一种阵法，时间加速灵阵。以我当前灵师境的修为，暂时只能布下1:10的时间加速灵阵，待到灵宗境，我就可以布下1:30的此阵了。南嫣然懂了，2位师兄和风兰是在布下时间加速灵阵的地方修炼，1:10，外面1天，里面10天。他们进阶是因为实际上修炼了2-3个月了，而药王和皮皮一个灵皇一个灵王，修为越高，进阶难度成倍增长。若无机缘，单纯吸收灵气修炼是不可能会在短时间内进阶的，因此2人暂未进阶。不管怎样，修为提升是好事儿，别叹气了。楚天青他们自然不可能真的泄气，就是嘴上说说。南嫣然修为大增，他们高兴还来不及呢。楚天青递给南嫣然一个阵盘，师妹，这是时间加速灵阵的阵盘，你把它放进你的空间，然后启动。等师兄我晋级灵宗，再给你换1:30的阵盘。届时啊，外面1日，你空间里1个月。南嫣然也不跟楚天青客气，接过阵盘放进空间。谢谢五师兄，也就是五师兄你修为越高，刻画出的时间加速灵阵也随之升级，让时间流速倍增。这种灵阵的价值不可估量啊。反正给师妹你的绝对免费。再说了，师妹的丹药价值也不遑多让啊。师兄妹一番商业互吹，轻松一刻后便进入正题，开始聊正事了。聚散终有时，鬼境之行已画上了圆满的句号。南嫣然一行人之前因为南国和万毒谷之间被迫中断的中州之行，已然到了重新启程的时候。药王他们都知道南嫣然准备顶替南雨荣潜入灵医谷的计划，而在南嫣然姑侄去往黑暗森林的这些天，药王他们也对自己接下来要做什么有了安排。魏冕正色道：师妹，再过1个月就是师尊他老人家的寿辰，我和天青先回梦神山为师尊操办寿宴相关事宜。南嫣然眸色微动，师尊寿辰将至。楚天青温声道：师妹，你尽管安心在灵医谷办事，有事传讯时联系，届时啊，我们知会你过来为师尊贺寿。另外啊，3师兄与神出鬼没的大师兄、2师兄到时也会回来，我们师门啊可算是要齐聚一堂了。1个月后吗？好，师尊的寿辰我必不会缺席。我得好好琢磨琢磨，该送师尊什么寿礼了。风兰开口道：六公子，听展仙公子说，中州学院即将开始新1年的招生考核，我和思瑶有意去中州学院长长见识。你和思瑶联系过了？在鬼境无法用传讯时联系外界之人，但外界之人可以联系到在鬼境之人。你们想好了就行，
去体验一下学院生活也不错。南嫣然当然不会拘着两人，都是自由的个体。我皇兄南叶灵也在中州学院修行，你们可以去勾搭勾搭，我忙完了就去中州学院看你们。风兰点了点头，眼中有着真诚的笑意。分别是为了更好的再遇，大家都有自己的事情要忙，风兰和水思瑶自然也不会落后，在彼此看不到的时光里，仍要让自己熠熠生辉。诚然，他们可以一直跟着南嫣然，在他的空间里修炼，但那样的日子太安逸了。他们正值风华正茂之年，更适合去奋斗拼搏，增长见识。南嫣然取出一张灵南楼通行令，递给风兰：“你和思瑶会合以后，把这张通行令给他。”在世外天时，预给了南嫣然一叠灵南楼通行令。南嫣然给身边的人每人赠予了一张。水思瑶因为留在万毒谷陪伴险些殒命的谷主，故而未能拥有。有了通行令，可以去灵南楼搭乘传送阵，想去哪儿一下子就到了，省时省力，方便大家见面。风兰接过通行令，表示记下了。皮皮边用炼容术给自己换张脸，边对南嫣然说：“尊主，我呢打算陪药王去重振药王殿，您别太想我哈。”接收到玉幽沉的眼神，皮皮猛地打了个寒战。貔貅大人暗暗腹诽：“小气的男人，连我一只瘦瘦的醋都吃。”南嫣然对药王去重振药王殿并不意外。恢复记忆后的药王是一个非常有追求、有事业心的人，让药王殿恢复昔日的辉煌和荣光，势在必行。南嫣然看向药王，沉声道：“义父，建设药王殿当然少不了我，待我在灵医谷完事之后，就去帮你。”药王清俊的面容上浮现出一抹笑意。“好，义父等你。”他不着痕迹地看了眼静默不语的穆婵娟，后者眉眼低垂，看不出在想什么。南嫣然看在眼里，急在心里。哎呀，这两人要这样僵持到什么时候啊？事实上，药王不是磨磨唧唧的人，他无数次想向穆婵娟迈出那一步，但害怕遭到他的拒绝。穆婵娟亦割舍不下那份刻骨铭心的爱，却陷入了深深的纠结中。在穆婵娟看来，融合后的夫君与药王，既是之前与他相濡以沫的那人，又不完全是。他身上终归有着陌生的气息，那陌生的气息令穆婵娟无所适从，不知道要怎么办，狠不下心与他划清界限，但完全接纳他，一时也做不到。于是两人就这么僵持着了。崭星看看药王，又看看穆婵娟，摸了摸鼻尖：“娟姨不用担心，我也会协助姨父搞事业，重振药王殿的。”穆婵娟面色一窘：“崭星，你谁担心了？”药王扬了扬眉，满意的瞥了崭星一眼：“这小子上道啊。”崭星撂完话，火速闪人：“姑姑，随我去灵医谷吧。”南嫣然双手托腮，对穆婵娟道：“我的空间里没有太阳，你安心在里面修炼，或是做别的。等我拿到五毒珠，您就可以去任何想去的地方了。”穆婵娟刚与南嫣然相认不久，也不舍得与软萌的小侄女分别，她想了想，应了下来：“好，姑姑这就去安排人，在我不在时，代为管理恶鬼岛。”那就这么说定了。聊完各自的后续安排，南嫣然一行人回屋好好睡了一觉，养足精神以后，他们启程去往下一站中州。南嫣然用南雨荣的那张传送轴可直达灵医谷，因为南雨荣的记忆显示，他上回就是在灵医谷金钱的住处使用传送轴的，来时在哪儿用的传送轴，返回时就会出现在哪儿。而南嫣然在通过这张传送轴入鬼境，亦会出现在恶魔岛圣宫中。先前在阴煞城时，鬼泣给了南嫣然一张传送轴，而今南嫣然有了南雨荣的传送轴，便把鬼泣给的传送轴交给药王他们。药王他们用那张传送轴出了鬼境，即便所在之处并非中州也没关系，再去灵南楼搭乘传送阵去中州即可。
药王等人依依不舍地与南嫣然告别。都在中州，想见面不要太容易，你们这搞的。南嫣然扶额，受不了这肉麻的氛围。南嫣然扔下一句再见，展开传送轴，消失在原地。药王失笑，这丫头走得还真潇洒。而后他打开手中的传送轴，一行人的身影没入灵医谷。传送带来的眩晕感消失以后，南嫣然抬眼一扫，便见自己身处一座富丽堂皇的殿宇之中，与南雨荣记忆中金钱的住处一模一样。南嫣然把在苍穹域空间里乐不思蜀的金钱换了出来。金钱乍一回归现实，还有点不习惯，但他也不傻，看到自己的住处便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金钱朝南嫣然施了一礼，恭敬道：主上有何吩咐？我问你，你可听过叶青红这个名字？这个女人曾利用穆旭阳夫妇想要谋夺独生的五毒珠，同样觊觎五毒珠的灵医谷圣女叶欢颜与叶青红可有关系，亦或只是巧合？若非巧合，叶青红就是灵医谷的死士。那么问题来了，此女卧底仙月宫多年，只为找机会盗走香黄琴，指使她的人是灵医谷的哪位？对方与凤灵英和穆渊庭有着怎样的恩怨纠葛？叶青红。金钱捋着胡须，努力在脑海里搜刮着这个名字。片刻后，他摇了摇头，不曾听说过这个名字。南嫣然搜过金钱的魂，确实没在他的记忆中看到过有关叶青红这3个字的一切人与事，但怕有所遗漏，还是问了一下。从金钱这儿得不到想要的信息，南嫣然也不气馁。倘若叶青红真是灵医谷的死士，那他的存在定然极为隐秘，没多少人知道也正常，否则不符合他死士的身份。你去打听打听，你们圣女派人从万毒谷掳来的五毒兽情况如何了？被关押在何处？是。金钱领命而去。一炷香的时间以后，金钱匆匆折回。主上，那只五毒兽被关押在谷中禁地，情况好的不能再好。已经做好了迎接坏消息的南嫣然眉头一挑，当真？千真万确，因为五毒珠只能由凝结它的五毒兽心甘情愿送出，否则就算将五毒兽抽筋剥骨百般折磨也是枉然。若杀了五毒兽，五毒珠也会随之消失。圣女为了让五毒兽自愿献出五毒珠，各种好吃好喝的供着他，想尽一切办法哄他开心。金钱嘴角抽搐着，除了没有自由，那只五毒兽的日子简直不要太滋润。南嫣然没想到会是这个情况，忍不住笑出声。那只傲娇兽没受苦就好，看来他呀在哪儿都是当大爷的份儿。南嫣然眯了眯眼，一个想法在心中成型。他和金钱在彼此的传讯石上留下了灵力气息，方便联系。若有需要，我会通知你。是，我会全力配合主上在灵医谷的一切行动。南嫣然嗯了一声，抬步离开金钱的住处。有南雨荣的记忆在，南嫣然对灵医谷并不陌生。灵医谷虽然有个谷字，却不是位于山谷中，它坐落于中州西部的繁华地段，占地极广。整个灵医谷灵气浓郁程度虽比不了世外天，但比之别处也相当可以了。琼楼玉宇，雕梁画栋，宜人美景数不胜数。南嫣然这会儿跟南雨荣在灵医谷时的装扮一样，一身浓墨一样的黑裙，面覆恶鬼面具，腰间挂着象征他客卿长老身份的玉牌。为了保险，恶鬼面具下并非是南嫣然的真容，而是他用炼容术改换的面容。沿路无人知晓他这位圣女跟前的红人以为原来那个。南嫣然并未往自己在灵医谷的住处过去，而是去到叶欢颜住处。建立在碧波湖上的听雨阁，奢华而不失格调的听雨阁中，身着华丽长裙、容艳艳丽的少女正依窗而立。她眉头紧锁，眼中是浓得化不开的郁结，显然有着烦心事。
少女正是听雨阁的主人，圣女叶欢颜。这时圣女来报：少女，鬼客卿求见。南雨荣报给叶欢颜的名字为鬼荣，是以灵异谷之人称呼他为鬼客卿。听到鬼客卿3个字，叶欢颜眼中的欲色愈深，面露嫌恶之色。他眸光暗了暗，搭在窗台上的双手收紧。这个贱人安生了一段时间，又想做什么？尽管心中恼怒，叶欢颜转过身面对侍女的时候，却是一派淡然之色。让他进来吧。是。侍女出去传话，叶欢颜银牙紧咬，若是拒绝，那个贱人就会去见这具肉身的父母。得了侍女的回话，南嫣然不疾不徐地步入听雨阁。在来的路上，南嫣然已嘱咐七色魔莲，让他查看一下叶欢颜的魂体模样。他想知道这个叶欢颜与被他处死的那个邪医族卧底叶欢颜是否为同一人。毕竟肉身是叶星儿的，看不出什么来。南嫣然学着南雨荣无赖的做派，一进听雨阁便如主人一样，在叶欢颜最喜欢的贵妃椅上坐下，翘起2郎腿晃着。叶欢颜显然见怪不怪，面无表情道：找我什么事？南嫣然开口，赫然是南雨荣的声音。少女不必紧张，这次我是来帮你的。帮我？叶欢颜皮笑肉不笑。你有什么能帮到我的地方？这贱人少向我索取好处就不错了，还帮我？哼！我有办法驯服那只五毒兽，3个月内必让圣女拿到五毒珠。叶欢颜眉头猛地一挑，看着南嫣然的目光充满怀疑。我没心情听你消遣，有事说事，没事别出现在我面前。他请了不少驯兽师来讨好那只五毒兽，都没能如愿。这贱人如此大放厥词，也不怕闪了舌头。我所言字字为真，绝非消遣圣女。南嫣然面具后的眼里闪过一抹狡黠。圣女若不信，我可以立天道誓约，若我没能做到，那之后的3个月，我不会向你提任何要求。叶欢颜这下是真的诧异了。以这个贱人的贪婪程度，能忍得住3个月不来勒索我？莫非他真的有什么驯兽秘法？叶欢颜大脑飞速运转，主要是南雨荣若说失败以后就再也不向他索取好处，这才值得怀疑。此女就算死，也不会放弃利用叶星儿来勒索他。但听南雨荣的意思是，失败后3个月内不会来骚扰他，这显然符合他贪得无厌的性子。3个月而已，此女忍忍就过去了，接着继续勒索他。看着沉默的叶欢颜，南嫣然也不催促，他相信对方会答应。说吧，你有何目的？别告诉我事成之后不求回报，你不是这样的人。叶欢颜语气不无讽刺。南嫣然勾了勾唇，五毒珠他势在必得，当然不会拱手让人，事是不可能成的。南嫣然直接现编了一个想要的回报。我为你拿到五毒珠后，藏宝阁中的宝物任我挑10样。叶欢颜额角轻轻跳了跳，数量勉强可以接受，但是任他挑，万一被他挑走了最顶级的。不，我可以在此时期让父亲转移最顶级的宝物。想着，叶欢颜心中一定，冷冷道：行，此事我允了。若成功，那自是最好，失败也无妨，可以过3个月不用被此女勒索的日子。少女就等着我的好消息吧。对了，那只五毒兽被关押在禁地，叶欢颜抛给南嫣然一张正反面都雕着镜子的黑令。拿着此黑令，你可以自由出入禁地，我会跟看守五毒兽的隐卫打招呼。南嫣然说起黑令，那我就不打扰圣女了。一离开听雨阁，南嫣然便询问七色魔莲：如何？那叶欢颜的魂体长什么样？
主人，我看不到他的魂体。看不到？没道理啊！叶欢颜是3阶灵师，修为远低于我，不应该看不到。除非叶欢颜身上有可以遮掩魂体的宝物。思及此，南嫣然安抚了一句：“无妨，之后主人我再找机会试探他就是了。”与此同时，听雨阁中，一道无比阴冷的声音在叶欢颜的脑海中响起：“方才，本座隐约有种被什么东西窥探的感觉。”叶欢颜一惊：“神尊，怎么会？”神尊的一缕神识栖息在他的神魂里，那岂不是说明有什么东西在窥探他的神魂？这怎么可能？若看到他跟这具肉身模样不同，那就糟了。那声音有些迟疑：“本座并不十分确定，兴许是错觉也说不定。”叶欢颜稍稍松了口气，沉声道：“方才天宇阁除了我，只有那鬼容。那女人知道我夺舍叶星儿之事，没有窥探我神魂的必要。”被称为神尊的那缕神识淡淡的嗯了一声，傲然道：“放心，有本座在，谁也无法窥探到你的神魂。”叶欢颜微微颔首，继而咬牙道：“神尊，那鬼容实在可恨，我一刻也无法忍受他了。”莫急，你这具肉身的父亲还有点用，待到那个计划成功，这灵医谷谷主之位就换你做了。届时，就算所有人都知道你并非真正的叶星儿，那又如何？谁敢执着？叶欢颜看不到他神魂里的那缕神识虚影，此刻的神情有多邪佞诡谲。计划成功后，小家伙，你的意识之魂就奉献给本座吧。作为报答，本座会给你留时间处置那鬼容的。叶欢颜对神尊口中的计划不甚清楚，只知道是由自己这肉身的父亲叶正堂在谷中境地执行。境地极大，许多地方是身为圣女的她都没有权限去的。关押五毒兽之地，相对于整个境地来说，也仅是一隅之地。叶欢颜不知道神尊跟叶正堂是怎么结识的，在他穿越到这个世界之前，叶正堂就在为神尊效力了。那叶正堂也是蠢，亲生女儿被人卖了都不知道，还在卖力帮人做事。若无神尊相助，他当年又怎么可能夺舍得了不知道被谁重伤却未死的叶星儿呢？神尊的本体并不在灵医谷，栖息在他灵魂里，指点他修行的只是神尊的一缕神识。叶欢颜猜测，神尊在九州定然有着一个了不得的身份，或许至高无上也说不定。神尊可是说过，他来自宇外神庭。想到自己坐上灵异谷谷主之位的场景，叶欢颜心头火热，急切地问：神尊，距您的计划成功还要等多久？顺利的话，快了，至多不超过半年。神尊语气夹杂着一丝激动，他等那一刻已经太久太久了，这一次只许成功，不许失败。叶欢颜目光灼灼。半年，好，我等着那一天。而且，半年是至多的情况，也有可能2-3个月就成了。我暂且忍忍，到时候我要将那鬼容千刀万剐，碎魂裂魄。除此之外，我还要……脑海里浮现出那人的天人之姿，叶欢颜红唇翘起，双颊染上了红晕。待我成为灵异谷谷主，又有神尊当靠山，整个九州最尊贵的女人非我莫属。相信面对我的示好，大昭帝君定会竭力促成我与少帝的婚事。
而少帝他也不可能会拒绝我吧？毕竟这个世间，除了我叶欢颜，还有哪个女子能与他相配？南嫣然离开了听雨阁之后，直奔禁地。虽得知独胜没受什么苦，反而被当大爷一样伺候，他还是想亲眼确认一下为好。禁地位于灵异谷最北边，被重重结界禁制笼罩覆盖，受结界禁制阻隔，禁地里的声音传不出来，同样外面的声音也传不进去。禁地入口处并未有人看守，一是没什么人会往禁地这边过来，二是来了也没什么用，没有通行黑令，别想穿过结界禁制进入禁地。南嫣然手持叶欢颜给他的通行黑令，贴上入口处那看不见的结界禁制，下一瞬，透明的结界禁制显现而出，如水波纹那样轻轻颤动着，似在校验通行黑令的真伪。少顷，透明结界裂开一个可容一人通过的口子，南嫣然穿过裂口进入禁地。他举目一扫，见这里头说是禁地，其实与谷中其他地方无甚差别，除了结界禁制格外多。南嫣然尚未迈出一步，一个全身包裹得严严实实，像是暗卫死士装扮的人出现在他眼前。在下是奉圣女之命看守五毒兽的隐卫之一，阁下可是前来驯兽的鬼客卿？正是。鬼客卿请随在下来。隐卫做了个请的手势，而后他告诫道：除了五毒兽所在的兽园，禁地里的其他地方，鬼客卿若无允许，请勿踏足。被抓到的话，圣女也救不了您。南嫣然眸光微闪，淡淡说：本长老记住了。这神神秘秘的，不知道叶欢颜在整什么幺蛾子。兽园在禁地的外围地带，南嫣然跟着影卫，没过多久就到了此处。这是一处极为精致美丽的园子，园中的一处草坪上半躺着一只通体乌黑、背身华丽双翼的独角兽，正在懒洋洋地晒太阳。此兽正是万毒谷的宝贝疙瘩，守护圣兽毒圣五毒兽。在毒圣的周围摆满了各种灵果、灵药、灵兽肉、琼浆玉露等等。毒圣兽同半合，享受着一名影卫的投喂，一副好不惬意的模样。南嫣然看着此情此景，嘴角抽了抽，哼，真是只会享受的兽兽啊！你们都去园外守着吧，本长老的驯兽过程乃绝密，不能被任何人看了去。南嫣然对影卫们下令。其他时候本长老不管，驯兽之时，这兽园本长老说了算。同样，在此期间，这只五毒兽出了任何差错，本长老一力承担。如此，你们还有何顾虑？行，就依长老所言。影卫们哪敢得罪这位圣女跟前的红人？想必他们就算请示圣女，圣女也会二话不说就应允。反正这里是禁地，他们就在兽园外守着，能出什么差错？待影卫们尽数退出兽园，从玉口中得知兽园再无隐藏气息后，南嫣然大步地朝毒圣走去。毒圣傲慢地睨了南嫣然一眼，身子一扭，拿臀部对着南嫣然。哼，又是一个妄图驯服我的家伙，想得美！南嫣然轻笑一声，哼，他没有变声，用的是自己的声音。毒圣兽身一震，兽头猛然睁大。这声音，毒圣惊喜不已地嗷了一嗓子，旋即撒开蹄子扑向了南嫣然。由于太过激动，他瞳中隐约冒出了饿狼看到鲜肉时的绿芒。南嫣然抬手在身前设下一道灵力屏障，好笑道：淡定淡定。毒圣抬起蹄子拍着屏障，他淡定不下来呀，天知道他忍得有多辛苦。现在他来了，他总算可以把升到一半时硬塞回去的五毒珠给伸出来了。见毒圣满眼急切，南嫣然撤了屏障，他摸了摸这只傲娇兽的耳朵，别动，我给你检查一下身体。南嫣然将一缕灵力细丝探入了毒圣体内，发现他除了兽丹被一股力量封住，发挥不出实力以外，没有任何毛病。毒圣是成年巅峰期的圣兽，距晋级神兽只有一步之遥，
若不封了他的力量，确实能闹出大动静。独上蹭了蹭南嫣然手心，呜了一声。南嫣然从他这一声里听出了些许委屈之意，他敲了敲他头顶的独角：“你暂且安心的在这里住着，我会带你回家的。”独上点了点头，紧接着一颗鹌鹑蛋大小、通体晶莹剔透的珠子自他的独角内冒出。珠子就要坠地的时候，一只纤纤玉手将其接住。独上重重地舒了口气，可算是把这东西生出来了。生宝宝生到一半再塞回去，硬生生憋到现在，这种事我再也不想经历了。南嫣然一瞬不瞬地凝视着掌心晶莹剔透、美轮美奂的珠子。这就是五毒珠吗？服之可解万毒，成就万毒不侵之体。奥教授，你可帮了我一个大忙了。南嫣然眉眼含笑，就差抱着独胜亲一口。带你回家那日，我祝你晋级神兽。独胜朝南嫣然眨了眨眼。好，本兽等你。南嫣然取出传讯石，联系万毒谷谷主玄冥。他将自己和独胜在灵医谷的情况告知谷主，再道明需要五毒珠的原因。得知南嫣然需要用五毒珠解除其姑姑所中之毒留下的后遗症，谷主二话不说，当即应允。别说南嫣然是要用五毒珠救亲人，就算他自己想要，谷主也不觉得有什么。南嫣然是万毒谷的毒君，本就有资格得到独胜的五毒珠。况且若没有他，万毒谷怕是早就被结盟的暗冥宫和城主府白家给瓜分了。这次独胜被掳，重回万毒谷的希望也寄托在他的身上。谷主心中惭愧，只觉得一颗五毒珠远远不够回报南嫣然。当初他与外孙女儿4人从天而降，来到万毒谷，被独胜选为下任继承者。如今看来，当真是冥冥中自有天意。南嫣然与谷主结束通话之后，再联系南文天，说了一下自己的近况，报平安，以免远在南国的他担心。南文天得知南嫣然意外寻到了亲姑姑，高兴的不知道说什么好。在这世间又多了一个对他的然宝好的人，他怎能不高兴？父女俩聊了有1炷香的时间，南嫣然收起了传讯石和五毒珠，戳了戳独胜的羽翼。我走啦，明日再来看你。毕竟答应了叶欢颜会驯服独胜，自然要来装装样子。独胜很是不舍，好在知道南嫣然明日会来，也就忍住了想黏人的心思。南嫣然一迈出兽园，守在园外的影卫们立刻涌入兽园，查看独胜是否安好，留下1名影卫带他离开禁地。出了禁地，南嫣然便匆匆赶往自己的住处，边给空间里的木婵娟传音，告知他已经拿到五毒珠，且获得谷主准许使用它的好消息。木婵娟随着南嫣然到灵医谷后，在不知道谷中潜藏着怎样的高手的情况下，他并未将神识探出空间，留意外面发生的事儿，以防被人捕捉到神识，引起不必要的麻烦。因此若非南嫣然告知，木婵娟并不知晓他已经见到独胜，并且拿到五毒珠。小冉儿，谢谢你。过了多年不见阳光的日子，至此即将挣脱桎梏之际，饶是木婵娟再清冷自持，亦无法不心神震动。什么谢不谢的，相信若姑姑你是我，定然会跟我做一样的事儿。木婵娟也不是扭捏的人，善不来情。总之他人对自己的好不会忘却，再寻机会偿还就是。这时一个看上去40-50岁、一脸凶相的男人与南嫣然迎面碰上。看到南嫣然，男人的眼底掠过一丝嫉妒之色，他阴阳怪气地开口：这不是我们的鬼主吗？行色如此匆匆，是为哪般呢？南嫣然挑了挑眉，面具后的脸上浮现些许冷意。眼前这人的出现提醒了他一件事儿。南雨荣带人去云州学院找清河麻烦的时候，
那一行人里有一人夺走了影擂台上的雷光石。当初指使南雨荣为自己物色女修当炉鼎的学院老师何山，正是于影擂台上被雷光石影下的天雷湮灭生魂。南嫣然通过南雨荣的记忆认出那趁火打劫夺走雷光石的人就是这个一脸凶相的男人枸杞。灵医谷以顶尖的医药丹术闻名于九州，医师和丹药师的修为自然不及专攻灵力修炼之人，毕竟人的精力有限，能在一个领域做得出色就不错了，还能兼顾修炼的那是少数。医修丹修需要修为高的灵修保护自己的安全，替自己办事，修为高的灵修需要医修丹修给自己提供修炼所需的一应丹药。灵医谷中不乏守护在此的灵修高手，他们有一个统一的身份，守护长老。这枸杞正是灵医谷的一名守护长老。南嫣然似笑非笑地看着枸杞，悠悠道：怎么，本长老行事还需要向狗长老汇报？南嫣然知道为何这枸杞见了他就阴阳怪气的，纯属嫉妒。他没有为灵医谷做出任何贡献，却被叶欢颜破格提为科卿长老，与枸杞等守护长老地位相当，平起平坐，这让枸杞心里十分不平衡。当然了，心里不平衡的不止枸杞一人，其他人表现的没有枸杞明显罢了。枸杞皮笑肉不笑道：哼哼，鬼主背靠圣女，本长老哪敢指教你呀？枸杞知道自己不能拿对方怎么样，但看到他就是忍不住想刺一刺，每次都以自讨没趣而告终，这次也不例外。狗长老有这个觉悟就行，想指教本长老，先问过圣女答不答应吧。撂下这句话，南嫣然懒得搭理枸杞，抬步走人。他心中盘算着夺回雷光石之事，若不是因为他和清河招了南雨荣的恨，雷光石也不会落到枸杞手中。让雷光石重回云州学院，也算对院长云老有个交代。荣华殿是南雨荣在灵医谷的住处。南嫣然回到殿中，屏推下人，取下脸上的鬼脸面具，再闪身进入空间。慕婵娟从打坐中起身：小冉儿。南嫣然将装有五毒珠的小锦盒递给慕婵娟，催促道：姑姑，快服下它吧。好。慕婵娟麻利地服下五毒珠，少顷，慕婵娟隐隐感觉到身体似发生了某种变化，但那感觉太过细微，具体她也说不上来。小冉儿，我们出空间看看效果吧。慕婵娟目露凄意，南嫣然真有此意。姑侄俩离开空间，去到内殿的一处窗台前，阳光透过窗棂洒在一袭白衣的慕婵娟身上，仿如给她镀上了一层光，整个人熠熠生辉。慕婵娟回眸一笑，灿若云霞。小冉儿，荣日毒的后遗症解除了。南嫣然眉眼弯弯，语气亦有几分感慨：恭喜姑姑，再无束缚。身为医者，他能理解慕婵娟此刻的心情，激动已不足以言表。再无束缚。慕婵娟喃喃，她凝视着神采飞扬的少女，心想：若是大哥大嫂能看到这一幕，该有多好。但慕婵娟激荡的心绪稍稍平复，南嫣然坏笑道：姑姑，您可以触碰阳光的事儿，需要我智慧依附吗？若是您想去依附那儿，尽管去，不用顾及我。你这丫头。慕婵娟没忍住，上手捏了捏小侄女儿的脸。大人的事，小孩子家家的懂什么？南嫣然瞪眼：小孩子，他都是有对象的人了。南嫣然刚想说什么，他的传讯室忽然有了动静。接通后，金钱的声音从传讯室那头传来：主上，我方才得到了一宝贝，欲将之赠与您，相信主上您一定会对它感兴趣。南嫣然眸色微动，他会感兴趣的宝贝，有意思。正好南嫣然也有事交代金钱，便道：
我此刻就在荣华殿，你过来吧。好，我这边过去。来的是金钱，慕婵娟自然不会回避，反正金钱也知道他的存在。金钱到来以后，南嫣然不等他献上宝贝，直接交代他一件事儿：金钱，不管你用什么方法，务必给我从枸杞那儿拿到一样名为雷光石的东西。雷光石，枸杞，此人我认识，定不负主上所托。你所说的宝贝是何物？金钱从储物切内取出一只小药瓶，他心中肉疼，但有舍才有得，讨好了星主，他今后会得到更多。星主的随身空间里可是有着1000亩灵田，里头种的全是珍稀灵芝。南嫣然觉得金钱手中的小药瓶有些眼熟，此物主上在我的记忆中应当见过。谷中顶尖医师除了其他优渥的待遇之外，每3个月还会分发一瓶此物，具体我也不清楚，只知道禁地内豢养着一药人，瓶中之物便是那药人的血。此血除了可解毒祛病、强健肉身、延年益寿，还对修炼大有裨益。瓶颈期修士服之，可一举冲破瓶颈，长期服用甚至能从根本上改善一个人的资质。药人？南嫣然拧眉，他记得金钱记忆里这瓶中的血是金色的。一旁的慕婵娟面露不喜，秀眉微微蹙起，心中有股不好的预感。鲜有人知，他的师尊无涯老人乃是万年难遇的万药之体。万药之体可以说是人形仙药，天生受各类灵药青睐，同样亦是适合被炼成药人的绝佳体质。慕婵娟也是在中了神虚子的毒掌后，才知道师尊无涯老人是万药之体。先前慕婵娟同南嫣然说，无涯老人耗费了半生修为才保住了他的命，其实是无涯老人将半身精血喂给了他，一下子失去了半身精血，无涯老人的半身修为也确实没了。怎奈那荣日毒太过霸道，深入慕婵娟心脉，他虽最终无性命之忧，却还是留下了不能触碰阳光的后遗症。不是谁都适合被炼成药人，能熬过痛苦万分的炼制过程，成为药人的人体质多少有些特殊之处。将活生生的人炼成药人，对其敲骨吸髓，光是想一想，慕婵娟就生理性反胃。药人的身体不仅每分每秒都处于无尽痛苦煎熬中，寿数亦十分短暂，因为他们的生命力被极度榨取透支，最终油尽灯枯。南嫣然注意到慕婵娟的异样，姑姑。慕婵娟回想着金钱的话，面色愈发难看。一般药人的血只有解毒祛病的作用，虽说并非所有毒和病都能去除，应对大部分的没有问题。极少数药人的血兼具强健肉身的作用，但能延年益寿，有助修士冲破瓶颈，甚至改善一个人的资质。这样的药人之血，慕婵娟还从未听过。只延年益寿这一点就足够骇人了。修士踏上修炼之途，苦苦修炼，除了追求强大的实力，更是因为随着修为提升，寿数亦会增加。想延年益寿，拼命修炼去吧。就算拼命了，受个人资质影响，大多数人的人生一眼可以望到尽头。能延年益寿的血何其逆天，更别说另2种作用了。如此神奇，看金钱的样子也不像说谎。慕婵娟一颗心直往下沉，只有师尊那等体质之人被炼成药人后，其精血才会有这样的作用。让我看看这瓶中之血。慕婵娟朝金钱伸手，听到慕婵娟语气中细微的颤抖，南嫣然神色渐渐凝肃。金钱看了一眼南嫣然，将药瓶呈给慕婵娟。慕婵娟深吸一口气，掀开瓶塞，散发着沁人心脾药香的金色血液映入她的眼帘。慕婵娟面色巨变，此血的气息她并不陌生。尽管当年师尊救她时，其血并非是金色，但这股独特的气息做不了假。
有些人被炼成药人后，血液颜色是会发生变化的。不好的预感被证实，慕婵娟满目惊恐，失声呼喊：“师尊！”南嫣然心中一震，此血的主人竟是姑姑的师尊无涯老人。见状，金钱顿时不知所措。这不会吧？这又是位熟人。想到自己服用过不少那一药人的血，金钱浑身都不自在起来。完了，主上和他姑姑该不会要就地处决我吧？慕婵娟眼角猩红，胸腔被爆裂的火焰占据，整个人愤怒到了极点。灵医谷怎么敢这么对师尊？南嫣然轻拍着慕婵娟的背，没有立马问她是如何确定药人的身份的。慕婵娟握紧南嫣然的手，待激烈的情绪稍稍平复后，缓缓开口：“萧然儿，难怪你师公这20年来杳无音信，他老人家竟遭此毒手。这么多年，师尊大概受了多少罪？”一想到药人会遭受的痛苦折磨，慕婵娟心疼的难以呼吸。南嫣然眉目凛然：“姑姑，真的是师公？”“我确定，这就是师尊的血。”璎珞，慕婵娟逼出自己的一滴血。她被无涯老人喂过自己的半身精血，是以她的血中还有无涯老人血的气息。南嫣然和金钱都是医者，两者瞬间捕捉到药瓶中的精血，与慕婵娟的血蕴含着一丝同样的气息。金钱哑然，他多希望这不是真的，今儿个他的小命该不会就交代在这儿了吧？南嫣然眼神冷厉，师公怎么会落到灵医谷的手中？他与父亲相继失联，司机极有可能是灵医谷死尸的叶青红。南嫣然断定，灵医谷必然与穆渊庭的死、凤灵英的下落不明有着莫大的干系。我大哥大嫂与灵医谷不曾有过半点交集，师尊有没有不得而知。他们当弟子的也不会专门去打探师尊的过往经历。南嫣然沉声道：“这一切只有救出师公后才能知晓了。”金钱一惊：“啊，救人？人可是被关在禁地呀！禁地中结界重重，守卫森严，想要不触动结界禁制，把人带出禁地，这怎么可能啊？”金钱倒不担心没地方安置无涯老人，毕竟南嫣然有随身空间，但只要去破结界禁制，必然会惊动谷主和禁地里的一众高手，到时候怕是插翅难飞。慕婵娟咬牙：“我联系大师兄，他毕竟是大昭神国的王爷，或许有办法。”他无法忍受师尊继续在那禁地受苦。提到大师兄，慕婵娟忽然想到，小侄女的对象跟大师兄是叔侄关系。南嫣然微微摇头：“姑姑，不用麻烦师叔。若大昭神国出面交涉，灵医谷狗急跳墙，把师公这一绝佳药人的事儿散播出去，引得各方垂涎，纷纷出手争夺，那就不妙了。”萧然儿，你有办法？有。南嫣然也想到了自家对象，准确的说是想到了自家对象身上的衣裳，精明天蚕的蚕丝炼化而成的衣裳，穿上它，除了天道封印，可无视任何空间壁垒，封印结界，静置屏障，来去自如。玉似乎感应到媳妇儿在想自己，不再隐匿身形，他出现在南嫣然的身边，自然而然地牵起她的手，两人的眼神相接，无需言语，便已经明了彼此的心思。南嫣然对慕婵娟道：“姑姑，办法就在玉的衣裳上，此为精明天蚕衣，可……”南嫣然道出玉身上衣裳的功效。慕婵娟惊讶片刻，看玉的眼神和善了不少。我未免慕婵娟提出借衣之言，玉出声道：“我去救人。”当务之急是救人，玉婵娟不欲纠结于此。行。顿了顿，她再度开口：“多谢。”您客气了，我与冉冉是为一体，
他的事就是我的事。慕婵娟有些牙酸，干咳一声，保持沉默。玉，这回换我在空间，看你在外行事了。除了施工，我也很好奇，那境地里还有什么秘密？现在他和玉拥有共同的空间，可以说行事不要太方便。玉凝视着南嫣然，眼神柔软。我可将我的视觉与你连通，也不必将神识探出空间。如此甚好，不用担心神识被人察觉到，从而发现有人闯入境地。还能视觉共享，可有限制？能否共享于我？我想第一时间看到师尊的境况。可以。南嫣然眼眸微眯，灵异谷发现师公不见了，必定会大肆盘查谷中所有人，我得有一个不在场的证明。玉看了一眼南嫣然束发的发带，用灵犀。灵犀？南嫣然取下发带，也即玉送她的定情信物，伪装成南雨荣进入灵异谷前，南嫣然就把发带由紫色变为黑色。玉抬手在黑色发带上一点，灵犀摇身一变，一个和南嫣然当前形貌装扮一致的人显现而出。身为灵族圣物，灵犀自然拥有灵智。灵犀朝南嫣然躬身一礼，参见主母。南嫣然倒也没有多意外，毕竟玉说过灵犀可以变换为任意形态，就是主母这个称呼让他怪不好意思的。南嫣然清了清嗓子，灵犀不必多礼。灵犀轻轻颔首，恭敬道：灵犀听候主母差遣。金钱强忍着看到这一幕的震惊，适时出声：主上，谷中有一条灵河，河水灵气丰沛，在里面修炼有助于提升修为，是以灵河日日人满为患。主上去禁地救人前，可让这位灵犀去到灵河修炼。事发后有那么多在灵河修炼之人为证，主上的嫌疑完全可以排除。好，就依你说的办。南嫣然递给灵犀一个恶鬼面具，灵犀，你这便随金钱去灵河，等待与我会合。是，主母。灵犀接过面具戴上，而后与金钱离去。慕婵娟已经不知道要说什么好，小侄女束发的发带竟也成精了。慕婵娟定了定神，拿出一条新的发带，替南嫣然把绸缎般披散的青丝束起。若非忧心师尊，慕婵娟定会给南嫣然输各种仙女技。南嫣然想到什么，问玉：那个，你可需要幻玉流沙？金明天蚕衣可以无障碍地穿过任何封印结界，却不能隐身，而幻玉流沙是隐身衣，能完美地隐去身形和气息，包括玉动手杀人时流泻出的极细微的杀气。穿上幻玉流沙，说是从人间蒸发了也不为过。幻玉流沙可使用3次，南嫣然在白帝城灭杀白群和上官爵兄弟时已经用过1次，还剩2次使用机会。虽说玉日常化成透明人，谁也看不到，南嫣然还是担心，怕境地里有什么东西能够感知到它的存在。不必浪费幻玉流沙的使用次数。玉捏了捏媳妇儿的小手，端的是淡定从容。你要相信自己心上人的能力。南嫣然揉了揉额角，这家伙，给我和姑姑共享视觉吧。南嫣然岔开话题，玉抬手掐诀，自他指尖涌出了2道白光，白光分别没入了南嫣然和慕婵娟的双眸。下一瞬，南嫣然固执的视觉暂时被玉的视觉占据，两人眼中所见皆是玉视野中的景象，而此刻玉的眼中自然只有南嫣然。南嫣然看着自己，脑海里浮现你是我的眼这几个字，心头微震。玉，我和姑姑进空间了，你在外一切小心。玉想说别担心我，话到嘴边还是改为了他隐匿身形和气息，往境地而去。玉顺利地穿过境地入口处的结界，进入境地，如入无人之境。那结界不曾有过一丝波动，无人知晓有个人闯入了境地。哦不，加上空间里的南嫣然和慕婵娟3个人。玉快速地查探了一遍境地外围，没有什么发现，
除了关押着独胜的寿元，其他几处地方皆为关押惩处灵医谷的叛徒与仇家之所。欲接着往境地中围过去，在外围与中围的衔接处亦有着几层厚厚的结界。对身着金明天蚕衣的玉来说，这些结界形同虚设。境地中围比外围大了1倍，在中围的一座座华丽殿宇中，南嫣然通过玉的视野看到了并不陌生的场景。以活人试药做人体实验，不只是之前荒芜界的古庸这么做，在九州拥有人善美名的灵医谷亦上演着这一幕。甚至那些药物实验与人体实验比古庸做的要残忍无道数10倍。古庸受限于荒芜界没有灵气，很多实验没有条件执行，而灵医谷却不一样，只有想不到，没有做不到。每一座殿宇都是一座华丽的囚笼，囚困着一个个可怜的灵魂。九州不是荒芜界，无法修炼之人还是少之又少的，最差也有先天1阶的修为。这些如牲畜般被桎梏在实验台上的人，修为集中在先天境、灵视境，极少数在灵视境以上，男女老少皆有。在部分所谓强者眼里，这些人确实是底层弱者，蝼蚁一样的存在，命如草芥，不值一提。用他们做实验，那是看得起他们。穆婵娟看得激怒又想吐，寒声道：好一个美名在外的灵医谷，真是让人开眼界了。南嫣然面色冷凝，指关节钻得发白。这种事儿还是放在境体中围操作，那内围除了被炼成药人的施工，还有着怎样的滔天恶事？欲将整个境地中围查探了一遍，确定没有遗漏后，往内围而去。此行主要目的是救出无涯老人，其他不平事只能暂缓，过后再商议如何解决。内围的守卫力量是外围和中围完全不能比拟的，5步1岗哨呈蜘蛛网般遍布整个内围。这些守卫看着像是死士打扮，身上的血煞极重，而在这密密麻麻的蛛网中间，赫然有着2口井。这内围并无宫殿楼阁等建筑，连个山洞都没有，只有这2口井。莫不是井下建有地底世界？想来施工应该在其中1口井中。不确定无涯老人在哪口井的情况下，玉自然是随机选择。玉穿过左边那口井入口处的结界，下到井中，井壁上嵌有夜明珠，示意井中并不昏暗。坠落了大概有1刻钟的时间，玉降临这井底世界。霎时间，哀嚎声、怒吼声、痛呼声、畅笑声，种种声音交织入耳，令南嫣然和穆婵娟打了个激灵。展现在南嫣然3人眼前的是一幅炼狱般的血色场景。这口井下是一座布置华美、占地极广的地宫，地宫左侧有2方巨池，一方血池和一方烈焰池。血池里生长着一株散发着黑暗不祥气息的黑色巨花，整个血池上方被阵法所笼罩，血色阵纹不停旋转。右侧则分了5个区域，每个区域顶立着一座莲台，5座莲台上皆悬浮着一个光团，莲台下方正进行着杀戮盛宴。一个个失去了反抗之力的灵修、妖修、灵兽、妖兽被灵一谷之人百般折磨之后，剖开丹田，剥离力量本源。剥离出的力量本源似受莲台所引，飘上莲。穆婵娟沉声道：传说集水火木雷风5系元珠之力，或光暗2系元珠之力，可镇压天道之力。元珠？各系元珠是各系天赋的终极本源吗？比如水元珠是水之本源？若水元珠被毁，世间所有水源将枯竭，水系修士丧失天赋和修为，沦为凡人。其他系元珠被毁亦如此。看着那5个光团，南嫣然心头一惊。那这灵一谷是找不到5系元珠，所以大量剥夺人妖兽的力量本源，妄图创造新的5系元珠出来。应该是这样。这灵一谷可真敢想，更敢做。地宫中间
是又长又宽的走道，容灵一谷之人观察左右两侧的情况。此时走道上，谷主叶正堂及其夫人乌梅正与一体貌粗犷的男人寒暄。叶正堂一袭锦衣华服，不苟言笑的脸上一双眼极深，看着就是一位心思深沉之人。粗犷男人笑道：叶老弟，你说你整天板着个脸做什么啊？怎么样，这回本王给你提供的货物质量不错吧？叶正堂的视线落在粗犷男人口中的货物身上，那是一个个已化形的妖族，以及尚未修成人形的妖兽。叶正堂淡淡的道：还行，比你上回送来的那一批整体修为要高上一些。为了神尊的大业，本王可是殚精竭虑，未有一丝懈怠。乌梅浅笑：蛇王放心，你的功劳神尊心里有数。粗犷男人也就是蛇王脸上笑意加深，这要说什么，就听一妖族撕心裂肺的吼道：蛇霸，你个叛徒，竟敢勾结人族残害妖族！若妖王知道，必将你灰飞烟灭，你蛇族也将面临灭顶之灾。蛇王脸一沉，大步的朝莲台下那名出生的妖族走去。及至近前，蛇王一把扼住对方的喉咙，嘴角勾起残虐的弧度。哼，本王的名讳也是你这等蝼蚁能直呼的。他另一只手五指成爪，刺入对方丹田。妖王，待本王助神尊成就大业，得神尊相助，第一个要杀的就是途中那只老狐狸。届时我蛇族才是万妖境的主宰。我呸！妖神绝不会认可你这种败类登上妖王之位，你注定会竹篮打水一场空。哼，有神尊在，妖神的认可算什么？本王君临万妖境的那一日，你是看不到了。话落，蛇王刺入对方丹田的爪子猛地剥离了其妖力本源。蛇王倒也没敢享用那本源，而是任其飘向一座莲台，融入莲台上的光团中。其他妖族皆愤恨或悲哀地看着蛇王，他们竟然被同为妖族的蛇霸出卖给人族残害。蛇霸轻蔑地瞥了那些妖族一眼：不用这么看着本王，能成为本王君临万妖境之路的踏脚石，你们应该感到荣幸。扔下这句话，蛇霸转身回到叶正堂夫妇身侧。叶正堂夫妇面色淡然，对蛇霸方才的举动不置一词。蛇霸目光一转，看向血池里的黑色巨花，眼底掠过一丝幽光。那5座莲台上的光团，他知道是什么。这株黑色巨花，叶正堂夫妇却不曾对他透露过半点信息。而且那些猎物们正在剥离本源前都要经受残酷折磨，怀着浓烈的怨恨死去。这令蛇霸不得不多想。不甘心的蛇霸再次开口询问黑花是什么。本以为叶正堂夫妇一如既往不会告诉他，这会儿却是出乎他的意料。时机已成熟，距神尊大业将成已然不远，告诉蛇王也无妨。只是我们夫妻知道的也不多。叶老弟请讲，本王实在是好奇。此为炼狱花，是太古时期的一种暗黑邪物，本身不具备任何力量，但若以足够多的满腔怨恨死去的生灵的血浇灌，将生成暗元珠的一种刺激力量。蛇霸目光一凝，太古时期，那是多远的时期呀！神尊连那时候的东西都能弄到。暗元珠，暗元珠，是我想的那样吗？暗系终极本源。乌梅笑了笑，
神尊说过，太古时期好歹留下了一些文字记载，真正久远的时期，不曾留下过任何只言片语。炼狱花生成的暗元珠的一种刺激力量是什么？除此之外，暗元珠还有什么力量？暗系呀，和光系一样，传说中的天赋系别，也不知道属于哪2个种族。想从神尊那儿得知的暗元珠拥有的力量，叶正堂幽深的眼底不由闪过一抹火热。暗元珠拥有3种力量，2种次级力量，1种终极力量。融合之力、吞噬之力为次级力量，衰亡之力为终极力量。炼狱花彻底绽放时，将生成暗元珠次级力量中的吞噬之力。蛇霸眼睛一亮，吞噬之力。他看向炼狱花的目光顿时无比灼热。若此花能为他所用，叶正堂睨了一眼蛇霸，语气微凉：蛇王，不该想的别想，当心惹神尊不快。蛇霸心头颤了颤，打哈哈道：本王震惊着呢，啥也没想。知道了想知道的事儿，蛇霸与叶正堂在约定了下回送货过来的时间，便提出了告辞。他恋恋不舍地看了一眼炼狱花。叶老爹，叶夫人，欢迎来我蛇族深渊沼泽做客，本王随时恭候2位大驾。有时间定会前去拜访。师尊。老者正是乌鸦老人。乌鸦老人虽被囚于此，却非脏兮兮的囚徒模样。他从头发丝儿到脚指甲都被护理得纯净无垢，身上的长袍亦是能自动根据他的身形调整大小，适应天气变化的灵气衣。如此稀世罕见，耗费了无数心血才炼成的药人，灵医谷是不会让他沾染一丝脏污的。毕竟他们可是要喝他的血。玉动作极快，迈入结界后，将无涯老人连带着冰床送入空间，随后离开地宫，往禁地外而去。空间里，南颜染和木婵娟半坐在冰床左右两侧，查看无涯老人的情况。木婵娟轻唤着双目紧闭的无涯老人：“师尊，师尊。”无涯老人的眉毛动了动，缓缓睁开眼，只是他的眼神空洞而漠然，如同失了魂一样，对于木婵娟的呼唤亦无半点反应，甚至不曾偏头看过木婵娟和南颜染一眼。木婵娟眼眶一酸，几欲落泪。记忆里的师尊不要太闹腾，酷爱折腾他们师兄妹几个，性子跳脱得很，而现在却如行尸走肉那般。正常人在成功被炼成药人前，都会经受短则10年，长则数十年的非人折磨。他们日日夜夜都得泡在药罐、毒虫、毒物群里，所食之物也是各种药材，直到身体彻底被改造成药人，方能摆脱那个过程，但又进入另一重折磨。只要掌握他们的人有需要，就得被取血。在逃脱无门的情况下，大部分药人不是死就是精神失常。看着精神明显出问题的无涯老人，木婵娟心中的怒火难以遏制，砰的一拳重重砸在冰床上。该死的灵异谷！南嫣然仔仔细细地检查了一遍无涯老人的身体情况，眼神幽冷至极。见南嫣然神情冷峻，木婵娟心里咯噔一下。小冉儿，你师公他……师公身体严重亏损，生机溃散。若我们不知道他老人家在灵异谷之事，照这样下去，他只剩2-3年寿命。2-3年？木婵娟闭了闭眼，药人寿数短暂，意料之中的结果。木婵娟却不甘心，也无法接受。她脑海里回荡着南嫣然的话，忽然木婵娟眸光一亮，凄意地看着南嫣然。小冉儿的意思是，师尊现在被救了出来，结果上能改变。我会为师公调理身体。源源不断的光系灵力涌入无涯老人体内，迅速恢复他的生机。
无涯老人被极度透支榨取的生命力再度回归。慕婵娟拉着南嫣然咬耳朵：“小冉儿，光系据说是某个古老种族独有的天赋，你可知灵域的底细？”“知道，那个古老种族名为灵族，玉是灵族少主，他的族人都是光系灵修。”“九州没有灵族这个种族吧？灵域难不成来自其他界域？可九州通往其他界域的通道在7年前就关闭了。”玉是如何来到九州的？别说南嫣然了，他自己都不知道。1000年前他在前世的他身边，也只是小兵口中死不开花的小娇花。南嫣然只好搬出老一套说辞：“他是被空间乱流卷来九州的，空间乱流可以把人卷往任何地方，无论那里是否封闭。”原来如此。一炷香的时间后，无涯老人破败的身体在光系灵力的治愈下彻底的恢复健康，身上的病痛不翼而飞。无涯老人木讷的眼珠子轻轻转动了一下，似是不明白这是为何。玉思及南嫣然想从无涯老人这儿获知父母的消息，因而老者的精神状态也需要尽早的恢复正常。身体上的病痛好治，只需要施治愈术即可，无非是要耗费灵力。精神上的症状需要动用净化之力。玉的脑海里想起幼时父亲的告诫：“吾儿在觉醒不朽之力前，如非必要，不可动用净化之力和造化之力，切记。”同暗系终极本源暗元珠一样，光系终极本源光元珠亦具有3种力量，2种次级力量为净化之力、造化之力，终极力量为不朽之力。玉看了一眼一旁的少女：“如非必要，为她美丽的笑颜，当然有必要。若我觉醒了不朽之力，仍然不在九州，又怎能遇到她？”没有丝毫犹豫，玉催动净化之力。净化是无涯老人精神出现问题的因子。南嫣然和慕婵娟感觉到玉手中的力量，较之方才截然不同，仅是看着都有一种身心浸透之感。南嫣然眉梢微挑，男朋友还有什么惊喜是她不知道的？在净化之力的作用下，无涯老人空洞漠然的眼眸逐渐恢复神采，但他神志混沌已久，故而一时尚未反应过来自己的现状，人有些不在状态。慕婵娟忍不住唤道：“师尊，是我是婵娟啊。”婵娟。无涯老人眨了眨眼，电光火石间，一幕幕往事如走马灯一样在无涯老人的眼前播放。无涯老人双目猛然睁大。这时慕婵娟发现自己的传讯石有了动静，她不由弯了弯眉眼。这20年来，会与她联系的也只剩一个大师兄司空暗了。慕婵娟接通了传讯石，嗓音柔和：“大师兄。”如潺潺溪流一般清润动听的声音传来：“三师妹，近来可好？”只闻其声，便可在脑海里想象出一位温润如玉的绝世家公子。“我一切安好。”慕婵娟看看南嫣然，又看看无涯老人，正欲与司空暗分享这2个好消息，无涯老人却猛地坐起身，目光冷沉极致。他边挥手边无声地开口，以口型传递给慕婵娟2个字：“别说。”慕婵娟读懂了无涯老人的无声之语，对上他冷沉的目光，心中一震。师尊竟然阻止我向大师兄透露他的消息。一股难以遏制的战栗感席卷慕婵娟全身，手中的传讯石变得极其烫手，扔也不是，不扔也不是。如以往每次那样，司空暗再关心问候了慕婵娟一会儿，慕婵娟极力保持镇定，不让自己泄露一丝端倪。切断联络以后，慕婵娟的背上溢出了一层冷汗。南嫣然亦面色冷凝，神智恢复后的无涯老人态度很明显，他的大弟子司空暗有问题。慕婵娟心乱如麻，有很多话想问无涯老人，但还是第一时间关心他的身体状况。师尊，
您感觉如何？可还有哪里不适？为师无碍。乌鸦老人久未开口说话，声音极为嘶哑。他同样有很多话想问穆婵娟，此刻他的身体岂止是无碍，简直好得不能再好。乌鸦老人环顾四周，这是哪里？娟儿，你能离开鬼境了？得益于小冉儿，我的后遗症已经解除了。这里是……穆婵娟的声音一顿，征询地看向南嫣然。身怀空间神器也属私密之事，即便知道南嫣然不会介意让乌鸦老人知晓，但这不是他未经允许就透露的理由。南嫣然在心里轻叹一声，自家姑姑真是个极有分寸感的人。姑姑，没事儿，说吧。穆婵娟轻轻颔首。师尊，我们还在灵异谷，这里是大哥那枚苍穹玉的内部空间世界。无涯老人的心神停留在南嫣然对穆婵娟的称呼上。姑姑，那这小姑娘岂不是？南嫣然想到什么，抬手在脸上一抹，卸去假面，露出真容。毕竟是姑姑敬重的长辈，初次见面，藏头藏尾有些不合适。看着少女忽然转变的容颜，无涯老人呆住，喃喃低语：袁婷，阿音。您好，我是您口中二人之女南嫣然。无涯老人目光颤抖，心神俱震。袁婷和阿音的孩子，我的徒孙还活着，可是袁婷已经……想到穆渊婷，无涯老人满目沉痛。孩子，是师公对不起你爹娘啊！南嫣然一怔，师公果然知道他爹娘身上发生的事儿。师尊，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你怎么会被灵异谷抓来炼成药人？穆婵娟急声问道，她心头那股可怕的战栗感挥之不去。南嫣然安抚了一下无涯老人，您别担心，空间里很安全，您不会再受到任何伤害。因为睁开眼就在空间里，无涯老人对自己是怎么被救出来的不甚清楚，但玉让他重焕新生的过程，他全程看着。神智恢复以后，也明白自己身体和精神状态大好是受益于谁。无涯老人知道自己是真的脱离苦海了。娟儿，自为师失踪至今，过去了多少年？20年，竟有20年了。无涯老人沉叹一声，闭了闭眼，神情渐渐地转为冷肃。他缓缓道出自己所知之事。事情要从为师那位师兄神虚子被一个自称是神尊的人给夺舍说起。神虚子因师尊太清真人非生前，将一生所学尽皆传授于为师，从而怀恨在心，一直想报复为师。即便被人夺舍，神虚子的这一执念也未消散。那夺舍他的神尊为了消除他的执念，与其肉身彻底融合，答应帮他了却心愿。太过自信的神尊只派出他的一具分身打上无涯山府，结果连为师的面都没见到，就被你们师兄妹几个合力击杀。说到这儿，无涯老人愧疚地看向穆婵娟。但娟儿你也因为替阿音挡他那一掌，中了荣日毒。穆婵娟讶然，神虚子的壳子里竟然换了个星子，又是神尊。他们击杀的是那劳什子神尊的分身。南嫣然一侧手看向穆婵娟，唇瓣微抿，原来姑姑是为了我娘亲才，若不是师公提起，姑姑怕是会一直瞒着我，怕我知道以后有心理负担。穆婵娟轻轻拍了拍南嫣然的肩，示意她不必多想，事情都过去了。师尊，那之后我们过了许多年平静日子，为何那什么神尊没来找我们麻烦？还有大师兄他怎么了？
因为那神尊有了更好的报复为师，令神虚子执念彻底消散的法子。娟儿，别再叫那孽徒大师兄，他爱而不得，因爱生恨，心性扭曲，不配为无涯山府弟子。穆婵娟凤眸圆睁，怀疑自己听错了。大师兄爱而不得，因爱生恨，他爱谁？穆婵娟心中浮现一个惊悚的猜测。大师兄难不成也对小师妹有意？可是我完全没看出来啊。穆婵娟只觉荒谬，到底是大师兄太会隐藏，还是他太过迟钝？蓝嫣然面无表情地想着，世间多少事，皆逃不过爱恨情仇4个字。乌鸦老人肯定了穆婵娟的猜测。就是娟儿你想的那样，那孽徒不知道什么时候起对阿音生了心思，所以司空暗眼见小师妹与大哥情深意笃，这辈子都不可能分开，为了得到小师妹，遂与那神尊勾结，谋害师尊您和大哥。他实在难以接受，光风霁月、芝兰玉树的大师兄会是这般心理扭曲、变态之辈。乌鸦老人长长的叹了口气，为师相信他挣扎过，放弃过，但他终究还是在他人的引诱下放出了心中的那头恶兽。灵一谷谷主夫妇是那神尊的下属，彼时2人尚不是夫妻。孽徒在中州是同辈人中的翘楚，声望颇高。如今的谷主夫人当年亦恋慕于他，他看出了孽徒对阿音的心思，向那神尊献计，利用他给为师致命一击。神虚子的执念定能消散。穆婵娟和南嫣然眸光泛冷，谷主夫人乌梅的这一计相当恶毒，如何利用司空案，自然是以帮助他除掉穆渊庭，得到凤灵英为诱饵。只要他能背弃恩师，被视如己出的弟子背叛，这对无涯老人的打击自然不小。而真正致命的打击是对司空案不设防的穆渊庭，为救无涯老人踏入司空案和神尊所设的死局。这等诛心之痛，当然比单纯的杀死无涯老人要令神虚子畅快，其执念也就会甘愿消散。恋慕司空案的乌梅当然不会好心成全他和凤灵英，只要他将真相告诉凤灵英，那凤灵英与司空案就是不死不休的关系，休想安生在一起。同时司空案做出了欺师灭祖、谋害同门之事，无形中等于也成了神尊这一阵营的人，将恋慕之人拉入自己所在的阵营，何愁没机会接近他？不得不说，乌梅想得很美。乌鸦老人按了按眉心，孽徒不负乌梅和那神尊所望，为了除掉渊庭，宁愿舍弃我这个师尊，以我为诱饵，引渊庭入杀局。幸好事情没往那方面发展。司空爱联系他时，师尊已经清醒，如果时间再往前那么一点点，就糟了。南嫣然心中出离愤怒，司空案固然可恨，但整件事中最可恨的莫过于那劳什子神尊。夺舍他人不说，他不相信对方没有消除那具肉身的执念的法子。折腾这么多花样，不过是享受那种高高在上，将他人的命运玩弄于股掌之间的感觉而已。人命在他的手上，只是供他消遣的游戏。无涯老人深深地看着南嫣然，表情慈祥，喃喃道：那孽徒骗我说处理掉了阿音的孩子，却原来阿音逃出了他的魔爪，生下了乖乖小徒孙。说着他左右望了望，阿嫣人呢？为何不在这儿？南嫣然微微蹙眉，师公也不知道娘亲的消息吗？他将凤灵英对南文天托孤被人追捕之事道出，
乌鸦老人震惊过后，缓缓摇头。那孽徒来灵异谷看我的次数屈指可数，来了也半句不提阿银相关。看来大嫂怀着宝宝从司空案手中逃脱了，生产后极有可能又被他抓了回去。阿银，忽然他想起什么，皱眉道：我听叶正堂夫妇称呼那孽徒为教皇。教皇？南嫣然眼神锐利，瞬间想到了圣天教。招募是圣天教首徒，司空案是圣天教教皇的话，招募的经历就说得通了。将情敌之子培养成最锋利的人形杀器，为他所用，确实能满足他扭曲变态的心理。见南嫣然面色难看，似是在强忍怒气，穆婵娟不由得问道：小冉儿，你听过这教皇的名号？姑姑，先前怕您忧心，就没跟您说招募的具体情况。招募他……听南嫣然说完招募的事儿，穆婵娟和乌鸦老人险些气晕了。乌鸦老人一拳重重地捶在冰床上。孽障，孽障！穆婵娟对司空案已憎恶到极点，司空案的所作所为完全颠覆了他对他的认知。他助纣为虐，害了师尊和大哥还不够，竟连招募也不放过。招募既落到了他手上，那大嫂极有可能也还活着，被他囚禁在圣天教中。南嫣然也是这么想。虽然招募说不曾见教皇身边有过女人，但对司空案这样的老油条来说，瞒着单纯的招募，藏一个修为尽失的女人，不要太容易。知道娘亲大概率还活着，南嫣然心中松了口气。不管事情有多坏，她相信他们母子母女三人终会团圆。遗憾的是，彻底离去的那人，那个心怀大义，明知九死一生，为保护这片大陆，却还是毅然决然地前往灵医谷摧毁恶徒的惊天谋划。南嫣然垂下眼帘，敛去眸底的感伤。那个人精神失常的凤灵英认不出来换了外观的先皇琴，也就停止了抛弃他的行为。精神恢复正常后，却没让乌鸦老人解除先皇琴上的封印，估计是不想有人通过琴的外观认出他天鹰帝国皇族的身份。冉丫头，师公给你把琴上的封印解除吧。好。南嫣然也想看看先皇琴的真正模样。乌鸦老人在被炼成药人的过程中，身体备受摧残，修为大跌，如今只有灵视境的修为。不过封印是他设下的，即便修为大不如前，他亦有办法解除。一处虚空之界上，在此方界地的其中一座富丽堂皇的宫殿中，软榻上躺着一名容颜妖异邪美的男子。男子头枕在一位正在剥葡萄皮的美姬的腿上，享受着美姬的投喂。忽然，男子感到左手手腕处传来一股灼烫感，他反应了几秒，旋即一跃而起，表情惊疑不定。美姬还以为是自己服侍不周，惹了男子不快，立即跪下。他嗓音颤抖：师尊人。被称之为神尊的男子手一挥，美姬直接被他扇出了宫殿。待殿中只有自己，男子盯着自己发烫的左手手腕，既震惊又兴奋，喃喃道：进化之力，1000年了，猎物终于出现了。只见男子的左手手腕上有着4个依次挨着的红色圆形印记，2个圆形印记里分别有着2个字：造化、净化、融合、吞噬。男子右手食指轻抚着显示净化2字的圆形印记，笑容邪肆。灼烫感正是位于这处圆形印记上，这表明他寻找的猎物正在使用净化之力。忆起自己最初寻找对方的原因，男子放声大笑。他确实来自宇外神庭，但哪里是什么神尊，连神士都不是。没有经受某个种族的传承之火的洗礼，谁也别想凝聚神格，晋升成神。至死
都是半神。半神？男子呢喃着这2个字，舔了舔唇。他离半神境还远着呢，可那又如何？在宇内万千小世界，他就是翻手为云覆手为雨的神尊。那4个半神境巅峰的神庭之主都自号尊神，他凭什么不能在小世界自号神尊？此男子正是夺舍了神虚子的所谓神尊，名为羽化。羽化盯着左手手腕上的4个红色圆形印记，目光深沉。净化印记发出的灼烫感持续了10息后便退去了。羽化的思绪随着平静下来的净化印记飘远。他原是神庭之主4大尊神麾下的得力干将，万年前天书示警，光暗通体者将士，神庭空有倾覆之灾，世间任何种族皆可结合，唯灵族与魔族不可。4大尊神起初对天书示警并不重视，没有理会，直到发现他们祖辈代代相传的力量来源于光元柱与暗元柱，而每一代灵族族长与魔族魔王皆为光暗元柱本身。但这并不代表他们一降生就拥有光暗元柱各自的3种力量，有人至死都未觉醒1种力量。4大尊神各自拥有的力量分别对应光暗元珠的刺激力量：造化、净化、融合、吞噬。得知自己的力量并非遗传，而是来源于光暗元珠，且光暗元珠并非珠子，而是一代又一代的灵魔2族之主，4大尊神怎能接受？若有灵魔2族之主觉醒了光暗元珠的终极力量，不朽之力和衰亡之力，那他们的末日岂不是要来临？他们是凌驾于苍生之上的尊神，没有人可以把他们拉下神坛。联系天书示警，4大尊神愈发恐惧，决定在一切发生之前剿灭灵族，尤其是那个光暗同体者，必须诛杀。此人天地不容。当然，化为神庭之主，4大尊神不会明面上去做这种事儿，让自己和神庭沾染非议，而是授意其他人去做。灭族行动并不顺利，光暗同体者更是离奇失踪了。仇已结下，4大尊神哪能放任这么大的隐患不管？无论那光暗同体者在哪儿，也要把人找到诛杀。如何找人？4大尊神有着便捷之法，拥有光暗元珠同一种力量的2个人，能察觉到对方与自己是否身处同一位面。若处于同一位面，一人使用该力量，另一人亦会有所感应。这是4大尊神的祖辈发现的事儿，只不过当时他们并不知道他们的力量来源于光暗元珠。找人的事儿，4大尊神当然不会屈尊降贵亲自出马，挑选一位神使，在其神魂上种下各自的力量印记，再让其去往一个个位面即可。力量印记会帮神使确认光暗同体者在哪个位面，且力量印记种在神魂上，即使神使发生意外，肉身被毁，也不会消失，再夺舍他人复活就行了。4大尊神并不怕光暗同体者会感应到神使的存在，因为他们的祖辈亦研究出了不让同一力量者感应到自己的方法。回忆至此，羽花嗤笑一声，那4个所谓的尊神选出的神使，正是他这个他们麾下的得力干将。但那都是过去了，他早已不是他们的下属。羽花目露狂热，当他在1000年多前来到这名为九州的大陆，种在神魂上的印记于左手手腕上显现，表明光暗同体者就在这片大陆时，他遇到了星主，那位叱咤风云的传奇枭雄才是他该追随的人。想到自己现在的主上，羽化由衷的崇敬，臣服对方。方才动用净化之力的，非沉寂1000年的光暗同体者莫属。羽化快步往殿外走去，王上对那位光暗同体者十分感兴趣，他得赶紧跟王上禀报这事儿。羽化很快去到一处修炼室外，并没有进去，而是在外禀报。王上，方才属下手腕上的净化印记有了反应。
修炼室内，浓黑似的雾气充斥其中，涌动不休。那黑雾赫然是暗系魔力，一双冰冷无机智的暗眸于摄人心魄的黑雾中睁开。那双暗眸的主人似与满是黑雾融为一体，身形我之力，光暗同体者。无机智的眸内荡开了汹涌的怒意。听到王上的笑声，修炼室外的羽化顿时头皮发麻。下一瞬，修炼室内轰隆一声，地面剧烈震颤了几下。暗系魔力张牙舞爪，彰显着主人不平静的心绪。黑雾中那抹模糊的身影，也就是羽化口中的王上，此刻面色阴沉至极。即使千年多前已从羽化口中得知光暗同体者的存在，但每每想到他都如鲠在喉。好，真是好极了！我的后代中，竟然有人胆敢违背我的旨意，和灵族人结合，且还是和灵族嫡系。灵族，黑雾中的身影冷冷一笑，他的那位老朋友倒是慷慨，舍得将受世间万灵青睐的光系天赋赋予自己的追随者，整出一个灵族，而他却是利用暗系天赋令天地诞生魔气，魔族随之诞生。虽然在那之后他再无法吸收灵气，可那又如何？魔力刚猛霸道，他的暗系魔力对魔族更是绝对的掌控和制约。若非血脉遗传无法阻止，他是绝不会将暗系天赋赋予任何人。光暗同体，既是光元珠，又是暗元珠。雾中身影眸内的怒意渐渐消退，表情变得玩味。这个一半天赋传承自本王的后辈，如今觉醒了几种力量呢？王上，可以肯定他还没有觉醒衰亡之力和不朽之力，否则早就破了天道对九州的封印，离开九州了吧？提到这个，羽花就一阵咬牙切齿。那个段无锡为了保护这片大陆的蝼蚁不受上界侵害，居然能令天道降下封印，好在他已经神形俱灭了。那王上冷声道：必须在本王这个后辈觉醒终极力量前毁灭这片大陆。大陆崩灭，死子焉能活着？他绝不允许一切能威胁到他的人和物存在。王上放心，这一次炼狱花必能培育成功。这是最后一颗炼狱花种，只许成功，不许失败。18年前的事若再发生，本王唯你是问。羽化额头渗出了一层冷汗。18年前，他不过是觉得好玩，想看一出师徒反目、同门相残的戏码，哪成想却连带着已经彻底绽放的炼狱花被司空爱那个师弟给毁掉了。此刻回想起来，羽化仍觉得不可思议，那可是已经生成了吞噬之力的炼狱花呀！尽管司空爱那个师弟亦付出了性命的代价，可他凭什么能成功的毁掉炼狱花？他应该被炼狱花吞噬啊！羽化打住思绪，诚惶诚恐地保证道：王上息怒，属下定会护好炼狱花，不让当年之事重演。若再坏事，后果你清楚。若非他魂魄不全，力量因此沉寂，又怎会需要通过炼狱花重获吞噬之力？他身为第1代暗元珠，次级力量和终极力量都早已觉醒，但毁了这片大陆，天道封印自然也就不复存在。那时他就可以去往其他界域，寻找缺失的四魄，恢复力量，主宰天地。属下定以性命守护炼狱花。羽化当然清楚自己若再办事不利的后果，绝对是不死也要脱层皮。然而他话音刚落，就通过留在叶欢颜神魂上的神识得知了一件令他面色大变的事。
不好，那个药人不见了。余华心惊胆战，药人悄无声息地消失了。那另一口井中的炼狱花和五系原初胚胎，若这2个实验被毁，王上一定会杀了他。叶欢颜并不知道炼狱花和五系原初胚胎的存在，因此羽化留在他神魂里的神识也不知道情况如何。羽化心急如焚，正要联系叶正堂，叶正堂已先他一步向他发来了讯息。得知只有药人失踪，境地中其他地方皆无碍，羽化重重地松了口气。那药人的血的确是天地奇珍，但人也只剩2-3年活头了，纵使可惜，好歹损失还能承受。而王上要的炼狱花和五系原初胚胎却是不容有失。羽化神色惊疑不定。一个身体衰败的药人，当然不可能自己凭空消失，绝对是被人救走了。对方能从布防严密如铁桶的禁地中把人救走，没有惊动结界禁制和一众守卫，这样的实力着实不容小觑。联想到方才手腕上的净化印记发烫，羽化眯了眯眼，心中浮现出一个猜测：该不会那个光暗同体者就是救走了药人的人？之所以动用净化之力，是在疗愈药人的身体。羽化越想越觉得是这样，当即将事情禀报给自己的主子。清脆的巴掌声响起，羽化的头猛地偏向一侧，显然他被修炼室中的人隔空给了一记耳光。羽化连忙蹲下：王上息怒。无论救人的是不是本王的那个后代，被人无声无息地偷了家，你手底下的都是些什么废物？还不快滚去灵医谷坐镇，需要本王请你。是，属下这就去寸步不离地守着炼狱花和五系原珠胚胎。在这个计划就快成功的关键时刻，羽化本也打算亲自去灵医谷禁地中守着。羽化的身影化为青烟，消失在原地。苍穹域空间内，南嫣然欣赏着被无涯老人解开封印，露出真实外观的仙黄琴。由七彩流光石锻造的琴身，流动着七彩光芒，绚丽夺目，美轮美奂。七根琴弦则是由晶莹剔透、细若发丝的天云丝锻造，如同冰晶凝成的弦，与美丽的琴身相得益彰。哇，怪不得叫仙黄琴，果真又美又仙。南嫣然忍不住弹了一首凝神曲。无涯老人看着抚琴的少女，仿若看到了自己那2个琴瑟和鸣的弟子，心中悲喜交加。不过在凝神曲的作用下，无涯老人激荡的心绪逐渐平复，所有纷扰皆尽退去，神魂无比安定。一曲毕，南嫣然对慕婵娟道：姑姑，我得出空间去与伴奏我的灵犀交换回来，师公就由您陪伴照料了。这是自然，小冉儿，你万事小心。无涯老人也已经知道南嫣然是杀了一个仇人，顶替对方的身份进了灵医谷，担心道：然丫头，叶正堂夫妇发现我不见了，定会通知他们的主子，在严查谷中所有人。若查出你非原主……南嫣然施展炼容术，将容貌换回先前那样，再戴上恶鬼面具，安抚道：那个师公，你不必担心，他们查不出来的。原主南雨荣的来历，灵医谷本就无一人知晓，又怎知他并非原来的南雨荣？叶欢颜为了不暴露身份，也会拼命护着他的。再者，南嫣然摸了摸鼻尖，冒名顶替这事儿吧，他也不是第一次干了。当初上凌霄宗也是这样。老话说得好，一回生二回熟。见南嫣然胸有成竹，无涯老人便也不再多言，选择相信他。欲握了握南嫣然的手，而后隐匿身形离开空间，去往灵犀所在的灵河，以便南嫣然与灵犀交换回来。南嫣然想到魏冕曾说的圣天教背后有超级大能保驾护航，如今看来，圣天教和灵医谷背后之人
就是那个把人命当游戏玩弄的老狮子神尊。灵一谷又和万振宗、巫神宗同气连枝，那么这是不是说明万神宗和巫神宗其实也掌握在狗神尊的手中？甚至狗神尊的势力不止这些，整个中州都有他的爪牙。风雨派来九州的那6个卧底，妄图成为掌控一州的尊者，他们的动作，狗神尊有没有发现呢？一个个问题掠过脑海，南嫣然也不急，他相信自己会寻到答案。收到玉的传音后，南嫣然离开空间，在灵河底下与灵犀交换，灵犀则变回他的本体红色玉珏，被南嫣然放进了空间。在南嫣然刚从灵河底下浮出水面的那一瞬，一道震耳欲聋的钟声响彻灵一谷。灵河里沉浸在修炼状态中的人纷纷睁开眼，齐齐变色。发生什么事了？九州为何会响？警钟上次响起，还是18年前吧？定是出大事了，不用急，马上就会揭晓。这人话音刚落，叶正堂裹挟着凌厉的威严之声如惊雷般在灵一谷每个人的耳畔炸响。藏宝阁失窃，诸多宝物遗失，所有人听令，即刻放下手中事务，前往朝圣广场，一一接受核查。与此同时，一个金色的防护罩拔地而起，将整个灵一谷笼罩其中，不让一只蚊子飞出去。南嫣然眉梢微挑，藏宝阁失窃，哼，9成9是以此为由想要揪出救走施工的人吧。毕竟叶正堂夫妇也不确定救出乌鸦老人的人是否已经逃离灵一谷，夫妇俩自然不会什么措施都不采取。万一贼人就是利用最危险的地方也是最安全的地方这一点仍然藏在灵一谷呢？只要有1/1000的可能，他们就会追查到底。自然没有人违抗身为谷主的叶正堂的命令，这种时候若不配合，岂不是显得自己可疑？灵河里的人迅速上岸，奔向了朝圣广场。没一会儿，人满为患的灵河就剩下南嫣然一人。南嫣然悠悠一叹，这些人如此积极，看来叶正堂在他们心中极为慎重啊。离开灵河之后，他以火灵力蔓延过全身，湿衣服瞬间变干。确认自己没什么不妥之处后，南嫣然不紧不慢地往朝圣广场的方向走去。与此同时，一名其貌不扬、负责在灵河周边洒扫的杂役却是心焦不已。我刚潜入灵一谷没几天，还没来得及开始调查，怎么就撞上这档子事儿了？朝圣广场可是设有照妖镜的，我去那儿接受核查，真身不得暴露无遗？到时候我必死无疑啊！可若是不去，违抗谷主之令，同样是死。偏偏走也走不了，有那金色护罩在，传送法宝皆失效。杂役打扮的男子眼底一片阴霾。今日当真是天要亡我，对不起，父王、母后、小妹。男子心中的诀别之言刚起了个头，忽然浑身一震，眼中划过一抹不可置信。我感应到了小妹的公主令，就在附近。杂役男子皱起眉头，小妹的救命恩人竟也在这灵一谷。那小丫头的公主令上蕴含父王母后还有她的一滴精血，只要离得近，100%能感应到。8、9个月前，那丫头偷偷溜出万妖境，美其名曰想见识见识人族的地界风情，结果见识到了世道险恶，被变态捉住，差点惨遭虐杀，幸得一神秘女子相救。男子还记得当初与自家小妹的对话。可可，你都不知道救你的人长啥样，就把公主令赠予他。嘿嘿，姐姐说了，她不给我看是为我好，她怕我一见误终生。也是因此才会向他求救，他若去朝圣广场接受核查，必会暴露真身。灵一谷正网罗人妖兽的本源，创造5系元珠呢，如何能放过这送上门来的图像？等等，南嫣然的脑海里灵光一闪，看向图像的目光不由得深了几许。
涂科科那只小红狐修为低下，却能化为人形，显然那丫头在妖族中的身份不一般。身为涂科科兄长的涂香，伪装成杂役混入灵医谷，定然有别的目的。而灵医谷又勾结妖族中的蛇王，残害了无数妖族。那么涂香混入灵医谷的目的是否与此有关？若有关，南嫣然的眸内掠过一道暗网，对正在屏气凝神等待答复的涂香道：我的确能保你一命，前提是你得告知我你的身份以及混入灵医谷的目的。涂香闻言心中纠结不已，因为小妹的缘故，她愿意相信眼前这位黑裙女子并非邪恶之辈，可对方毕竟是灵医谷的客卿长老，若知道她的身份和来此的目的，她不过是个萍水相逢的陌生人，灵医谷却是对方所效忠的势力，孰轻孰重自不必说，自己死倒不惧，却怕祸及至亲。容我提醒一下，你没有多少时间考虑。我说，涂香咬牙，事已至此，那就赌到底吧。这片大陆的妖族栖息于万妖境，万妖境由九尾赤狐一族统御，现任妖王乃我之父。我之所以混入灵医谷，是因为年年有大量妖族失踪，多番调查后获取了一条指向灵医谷的线索，奈何出师不利，才入灵医谷没几天，连谷中各处都没摸清，就遇上了藏宝阁失窃之事，被困于此。原来如此，阁下竟是妖族太子。南嫣然眸色微动，这位太子殿下在此的目的与他所猜想的一般无二，如此事情就好办了。灵医谷是他们共同的敌人，来自妖族的助力。那就浅浅的救一下吧。你把它拿回去吧。南嫣然将涂科科落下的公主令交给涂香，涂香一愣，语气都结巴了。这是科科赠予你的。我留着没什么用，还是物归原主的好。那好吧。涂香以为是他们一家能在一定范围内感应到公主令的存在，从而找到持有公主令的人，使得南嫣然不悦了，故而奉还。南嫣然无意解释，那血色琉璃除了血脉感应，应该还有与那只小红狐有关的别的门道。与其放在他这里上灰，不如让他回到他主人手中发挥作用。涂香，你的命我保了，接下来我要弄晕你，请做好准备。啊？弄晕我？涂香头顶冒出几个大大的问号，为何救他还需要弄晕他？南嫣然也没解释，一扬衣袖，将自己特制的超级无敌沉睡药粉撒出，涂香猝不及防吸入药粉，当即晕倒在地。南嫣然意念一动，涂香便被送进了空间。涂香对他来说尚且只是一个还不确定的助理，随身空间的秘密自然要对其隐瞒，所以人只能晕着进去了。搞定完，南嫣然继续前往朝圣广场。朝圣广场一眼望去，乌泱泱的人头，上至谷主夫妇，下至杂役，皆齐聚于此。第一轮核查的是所有人在灵医谷的身份，拿不出身份令牌以及身份令牌是伪造之人，当场被拿下，可以预见下场不妙。第二轮核查所有人今日未时身处何处，且要有证明，无证明者关押起来做进一步调查。之所以是未时，自然是因为一天12个时辰，每隔1个时辰就会有专人下境查看乌鸦老人的情况。未时初人还在，到未时末申时初去查看时人却不见了，因而在未时这个时间段不能证明自己在做什么之人皆有嫌疑。第3轮地毯式搜查谷中各处，包括所有人的居所。虽说叶正堂夫妇对无涯老人仍被藏在谷中没抱多大希望，但该走的流程还是必不可少的。当3轮核查结束，已是夜幕时分。通过3轮核查之人，叶正堂夫妇没有理由把人拘着，这些人可以离开朝圣广场去做自己的事儿。南嫣然自然也是通过3轮核查的人之一。
叶正堂不动声色地盯着南嫣然随着人潮离开朝圣广场的身影，眼神幽深。这个对灵医谷毫无贡献，整日戴着面具的女子，很是可疑。我的女儿为何要提拔这样一个人当客卿呢？叶正堂传音给隐在暗处的主上：神尊，可需要属下命那戴面具的女子揭下面具。自号神尊的羽化已赶来灵医谷坐镇，闻言扯了扯嘴角，淡声回道：不必，此女没什么问题。叶正堂不知道留了一缕神识在叶欢颜神魂上的他还不知道吗？这鬼容不过就是个撞大运拿捏了叶心儿魂体，以此要挟叶欢颜的贪婪无知之辈。他若有无声无息救走那药人的本事，还需要从叶欢颜那里谋取好处。雨花嗤笑一声，很是不以为然。这个女人在他眼里早已是个死人，毕竟他已经答应了叶欢颜，计划成功后会把此女交给他处理。叶正堂不明白自己主上为何会如此笃定那戴面具的女子没问题，但他不会傻到去质疑对方的话。他应了一声后便收回了盯着南嫣然的视线，感觉到盯着自己的那道视线消失，南嫣然绷着的背脊缓缓一松，吐出一口气。方才他还以为自己什么地方露了马脚，被那叶正堂发现了呢。金钱走在南嫣然不远处，两人目光交汇了一瞬，而后自然地移开视线。金钱心中不可谓不震撼，他如何不清楚谷主整出藏宝阁失窃一出是为了什么？他信任的小主子与他的道侣竟真有那份能耐，从禁地中救出了药人。金钱默默地给灵医谷点了个蜡，他这主上啊，本就与灵医谷有旧怨，药人之事一出，又添新仇，灵医谷不会太平了。南嫣然一回到自己的住处荣华殿，便进入空间，告知木婵娟和无涯老人为何会把图香送进来，同时欲在荣华殿布下结界，隔绝一切窥探。南嫣然将图香拎出空间，再取出一个药瓶，在图香鼻下晃了晃，图香悠悠醒转，睁开眼的刹那，对上一张恶鬼面具。图香心生恍惚，他这是死了，来到冥界了。少女清灵灵的声音响起：你还活着？图香瞬间神思清明，昏迷前的记忆回笼，他的命保住了。图香自地上一跃而起，环顾一圈：恩人。是我。图香打量了南嫣然一眼，虽然声音不一样，可气息是一致的，他也没多问。恩人，这里是？我在灵医谷的住处。南嫣然在茶案前坐下，对图香示意了一下对面的位置。图香有太多话想问，火速在南嫣然的对面坐定。不知恩人是以怎样的方式救了在下？在下藏身于恩人的住处，可会给恩人带来麻烦？南嫣然缓缓转动着手上的茶杯，淡淡道：第一个问题我不便告知，至于麻烦那倒没有，朝圣广场的核查已经结束了。闻言，图香尽管好奇的要命，但也只能放弃追问了。他暗暗心惊，自己和小妹的这位恩人手段当真不一般。南嫣然打量着图香平平无奇的脸，有些好奇：你这易容术天衣无缝，连我都看不出破绽，莫非是你九尾赤狐的天赋技能之一？这恩人既看不出破绽，又为何确定在下有易容？你那小妹生得玉雪可爱，是个美人胚子，你若没易容，真长现在这样，那只有基因突变这一个解释了。图香听不懂，他抬手在自己眉心一点，旋即他的面容被一层淡淡的微光所覆盖，微光散去之后，一张邪魅的俊颜显露出来，展露了真容的图香缓缓一笑：恩人猜的没错，改容换貌确为我九尾赤狐的天赋技能之一，救命之恩在下感激不尽，只是……他顿了顿，笑意微敛：恩人冒着风险救在下，当真只是单纯想救人，没有别的原因吗？
南嫣然放下茶杯，眸色微冷。当然不是，他直视着涂香那双上挑的狐狸眼，语调幽沉。你为调查妖族失踪之事潜入灵医谷，若灵医谷与此事有着莫大的干系，你与你父王母后当如何？涂香眼神一变，周身泄出了骇人的锋芒。失踪的妖族不乏在族中留有命牌或魂灯者，那些命牌和魂灯皆破碎熄灭，没有留命牌或魂灯者，他们仍活着的几率……若失踪的妖族子民皆为灵医谷所戕害，身为妖族首领，我与父王母后穷尽此生，必为他们讨回公道，让灵医谷血债血偿。望着涂香如燃烧着熊熊烈火的坚定眼眸，思及他身为太子，却甘愿以身犯险入灵医谷查证，南嫣然相信涂香此刻所言没有半句假话。很好，我们的目标一致。现在我请太子殿下看一段不久前发生的事吧。话落，南嫣然让七色魔莲对自己搜魂，将在禁地内唯有炼狱花的那口井下看到的画面展示于涂香眼前。不算长的画面，看得涂香目眦欲裂，手背和额头上的青筋暴突。蛇霸，他怎么敢的？他觊觎父王妖王之位的心思，我和父王不是不知道，只是他在万妖境并未生出什么事端，也不好出手收拾他。安分是假象，这条毒蛇竟然丧心病狂到勾结人族残害同胞，还蔑视妖神大人，什么狗屁神尊，也配跟妖神大人相提并论？南嫣然若有所思，妖王之上还有妖神，他下意识地问道：那个妖神的真身也是九尾赤狐吗？涂香深吸口气，摇了摇头。妖神大人的真身乃是白虎。白虎？不知为何，南嫣然忽然想到了自家乖弟弟的那只小白猫。每个界域的妖族都有自己的妖王，妖王们的真身不一而足。妖神大人世无其二，亘古永存，他的意志庇护着诸天万界的妖族。南嫣然默了默，将自己飘远的思绪拉回，将那只时而戏精时而猥琐的小白猫跟妖族守护神扯上关系，是他的错。南嫣然回归正题，序幕上发生之事是我在入禁地内围救一位重要之人时所看到的。怒归怒，涂香反应也不慢。所以藏宝阁失窃是假，事实是禁地丢了人，灵医谷谷主要排查的人是恩人你。不错。恩人是为了救人才入灵医谷当客卿的？算是吧。一开始是为了救毒圣那只兽兽，外加搞事，救人在意料之外。涂香心下一松，恩人不是真的效忠灵医谷，这无疑是个好消息。涂香也知道为何南嫣然会在知道他的身份后救下他了。恩人方才说我们的目标一致，是想与我们妖族联手对付灵医谷。很明显不是吗？涂香起身朝南嫣然鞠躬一礼。灵医谷犯下如此滔天恶事，罪该万死，能与恩人联手铲除此毒瘤，最好不过。可惜此番灵医谷之行，我因顾虑可能会有的性命之忧，为随身携带一件重宝，以免落入他人之手，故而暂时无法答谢恩人的救命之恩，还请恩人勿怪。待我回了万妖境，下次再见，定然连同小妹的那份义气，好好报答恩人。不必如此，说起来，你也是因为我才有了这一场险些暴露真身的危机。救命之恩就是救命之恩，这一点更改不了。况且不止我，还有小妹。行吧，人家坚持要报恩，南嫣然也不是客气的人。护谷大阵仍开着，大概明日才会撤去。对付灵医谷，只涂香一妖肯定是不够的。涂香明白南嫣然的言下之意。护谷大阵一撤去，我便立刻回万妖境。蛇霸那条吃里扒外的毒蛇，亟待处理。再调兵遣将，攻打灵医谷。摧毁那株炼狱花是第一要务。灵医谷背后的狗神尊，要用它毁灭九州。这个关系着每个人的安危。九州若亡，无人能置身事外。
之所以不打算联合其他势力，共同讨伐灵医谷，一怕打草惊蛇，二是因为我怀疑中州各大势力皆掌握在那狗神尊手中。那狗神尊费尽心思培育这什么炼狱花，只为了毁灭九州？他疯了！狗神尊在九州已经站上了权势顶峰，可若是九州的一切早已满足不了他了呢？自然是离开九州，去往更高的界域。最后一个字音落下，涂香心中一震，霎时明了一切。九州自1000年前开始，便成为其他界域的人进不来，里面的人出不去的神器之地。神器之地是不受天道眷顾的地方，想要离开神器之地，唯有获得超越天道之力的力量，或者神器之地彻底的分崩离析。涂香搁在茶案的双拳一点点收拢，神情难看。哪怕是杀光九州所有人，屠尽一草一木，生灵尽灭，只要这方大陆还在，就会诞生新的生灵，那样狗神尊依旧无法离开九州，而大陆崩灭，彻底消失在这个世间，则不然，天道眷顾与否也就不重要，不存在了。若炼狱花培育失败，还有同时进行的创造五系元珠这一方案，成功创造出五系元珠，集他们之力可镇压天道之力，同样可以离开九州。见涂香一点就通，南嫣然面色微松，和脑袋灵光的人说话就是省事。五系元珠这等与世间万物息息相关的瑰宝，我认为是独一无二，无法被创造出来的。炼狱花这种太古时期的黑暗邪物，则有几率培育成功。18年前很可能就培育成功了，但有人舍生取义，延缓了这片大陆衰亡的时间。涂香狐狸眼睛微眯，18年前，他有心追问，但看着南嫣然晦暗的双眸，不觉止住了话头。得知了炼狱花要被用来做什么，涂香清楚地知道，事情已经不单单是他妖族与灵医谷的血仇，更事关整个万妖境的生死存亡。覆巢之下焉有完卵，大陆崩灭了，万妖境自然也不复存在，必须摧毁那炼狱花。涂香眼里狠厉一闪而逝，打蛇打7寸，相信比起一个灵医谷，倾注了满满希望的炼狱花被毁，那对幕后主使狗神尊的打击才是最致命的。蛇霸是通过传送阵来往灵医谷禁地和他的深渊沼泽，拿下蛇霸后，我妖族大军亦可通过那传送阵降临灵医谷禁地，杀他个措手不及。狗神尊至少有着灵地境的修为，且我与禁地内为救人之事，叶正堂不可能不上报狗神尊。为了确保炼狱花和五系元珠胚胎万无一失，狗神尊极有可能会寸步不离地守在那地宫中。南嫣然直白地将存在的危险道出，他是想要妖族当盟友，而不是利用对方去当冤大头。涂香闻言，眼神愈发真诚。恩人的提醒我记住了。他取出一张红色符箓递给了南嫣然。传讯时在万妖境无用，恩人若有事，只需在此符箓上注入灵力，便可联系到我。不过若处于类似灵医谷这等强度的护谷大阵结界之中，那符箓暂时会失效。否则先前他也不会不联系父王母后小妹，而是在心中和他们诀别。好，南嫣然收下符箓，涂香用画影镜将7色魔莲投射在虚幕上的画面录下。毕竟要对蛇霸发难，没有证据怎么行？对方好歹是蛇族之王。具体的对敌之策以及行动时间，待拿下蛇霸后，再让我父王母后联系恩人一起商榷。南嫣然想了想，觉得没什么遗漏的地方。好，那先这么说，届时再联系。天色不早了，我就不打扰恩人你休息了。考虑到南嫣然是女子，自己与她同处一定不妥，涂香褪去人身，变为赤狐真身，同时封闭五感。南嫣然哑然，这位妖族太子还挺君子的。荣华殿很大，分内殿和外殿，涂香即使不变为真身，待在外殿也影响不到内殿的他。翌日，如南嫣然所料，笼罩着灵医谷的金色防护罩被撤去了，
已经地毯式搜查了一遍整个谷内，都没有找到乌鸦老人，自然不会再限制谷中人进出灵异谷。涂香跟南嫣然道别之后，捏碎出2天后，金钱给南嫣然带来了一个好消息。主上，您让老夫留意的赤阳草有眉目了。金钱一获知内部消息，便立刻知会南嫣然。南嫣然眸光一亮，赤阳草正是解阴阳咒的几样东西之一。他暂停修炼，忙问：“在哪儿？”老夫刚刚得知，炼丹师公会有一株3000年份的赤阳草，将作为本届炼丹师大比的魁首的奖励之一。炼丹师公会，大比，你请详细说说。炼丹师公会是由炼丹师组成的势力，地位和影响力皆首屈一指，负责炼丹师的品级考核，颁发品级徽章，保障炼丹师的权益，以及主办10年一届的炼丹师大比，甄选人才。参加炼丹师大比之人，年龄不得超过100岁。大比在炼丹师公会总部举行，公会总部位于大昭神国神都。主上，今日便是大比报名截止最后一日。老夫医术虽然拿得出手，却不会炼丹，且岁数也超过了规定的100岁以内，帮不了主上你了。无妨，你能给我提供赤阳草被用来奖励给魁首这种内部消息，足以。别说啊，金钱还挺有用的，之前留他一命是个正确的选择。老夫与炼丹师公会的一位长老有些交情，消息是从他那儿得知的。炼丹师大比嘛，我去参加。为了赤阳草必须冲啊，可是在公会总部报名参加。大比举办地点在公会总部，报名去分会就行，各地都设有炼丹师分会，只需在大比开始之日前到达公会总部即可。2天后大比正式举行，主上要参加可得尽快动身。灵异谷地处中州西部，公会总部所在的大昭神国位于中部，相距还是挺远的。我会让灵犀假扮我留在灵异谷。好，老夫会尽全力帮衬他。话已至此，金钱正欲告辞，忽然想到什么。对了，圣女也会参加本届炼丹师大比，对魁首势在必得。南嫣然神色不变，淡声道：“各凭本事喽。”正好可以试探试探此夜欢颜是否为他认识的那个。金钱走后，南嫣然迫不及待地回到内殿，奔向窗前那道金贵颀长的身影，从身后搂住男人精瘦的腰，柔声道：“玉，你听到了吧？”玉握住南嫣然的手，轻轻一拉，两人位置对调，少女被他抱了个满怀。男人眸光温柔，低下头，下巴搁在少女肩上，低低道：“又要辛苦我家冉冉了。”“辛苦什么呀？你再说这种话，我不理你了。”相识至今，明明是这个家伙帮他两朵。玉抱着怀中的人，力道收紧。“冉冉舍得不理我吗？”“舍不得。唉，真是败给这个妖孽了。”玉轻笑一声，只觉得空气都变得很甜，甜到心坎里。这种感觉唯有占满了他整颗心的他能给予。心上人在怀，玉怎么可能不生涟漪？玉转过南嫣然的身子，双手捧着他的脸，掌心细腻的触感令他愈发难以自持。开口时嗓音阴哑了几分：“冉冉，我们好久都没有。”迎着玉逐渐炽热的眼神，南嫣然眉眼弯弯：“没有亲亲。”他抬手勾住男人的脖颈，往下一拉：“哼，那现在亲一个。”玉眸色一暗：“冉冉在邀请我。”南嫣然瞪了玉一眼：“谁先邀请谁啊？哦，是我会错意了。既然你不想……”后面的话南嫣然没有说出，被玉以吻封缄。
以实际行动证明，他怎么可能不想？简直不要太想。测了骨龄不超过100岁以后，负责给报名者登记的分会人员麻利的给南嫣然登记。在登记人员的眼里，南嫣然这样的99%在大比第1轮就会被刷下去，但他不会傻到表现出来，给炼丹师公会招黑。登记人员保持着公事公办的态度。姓名？南嫣然在来的路上已经想好了自己的新化名，他微微一笑：林冉，伶俐的伶，染色的染。登记人员刷刷记下，再问：是个人还是代表某一组织势力参加大比啊？若是后者，是何组织或势力？南嫣然微讶，他还以为只登记个名字就行了，还有这一茬吗？我是……南嫣然本想说个人，话到嘴边，忽然想起了自家义父，身为药王传人，他不得代表药王殿参加大比吗？让药王殿之名再度响彻中州。南嫣然看着登记人员，定定道：我代表药王殿参加大比。什么？登记人员一侧眉毛高高扬起，不可思议地盯着南嫣然，怀疑自己的耳朵出问题了。他听到了什么？药王殿？药王殿都没落的不能再没落了，怎可能还培养得出来炼丹师啊？炼丹师是最赚钱的职业不假，但培养一位炼丹师亦得大把的烧钱。药王殿，南嫣然耐心地重复了一遍。登记人员扯了扯嘴角，没说什么，在登记册上写下药王殿3个字，心中却是不以为然。这瘦死的骆驼也大不过马，药王殿不行就是不行，此女注定只是来走个过场的炮灰。南嫣然看得出来，那登记册并不是普通的纸册子，而是一种灵气。登记人员登记完，自然也要给南嫣然参加大比的资格凭证。没有凭证或者凭证遗失，是进不去举办大比的炼丹师公会总部的。登记人员从手边一叠白色玉牌里拿了一块玉牌，将其贴在登记册上登记着南嫣然的那一页。那一页和玉牌同时亮起一道白光，白光消失，那一页登记的信息复刻进玉牌后，登记人员将玉牌递给南嫣然。这玉牌便是参加炼丹师大比的资格凭证。若是出来这个世界那会儿，南嫣然还会感叹下这等技术手段，现在已经见怪不怪了。南嫣然收好了玉牌，离开此炼丹师分会，去到此地的灵南楼。